婉君，先往旁边站着，爹来处理。一个浑身湿透的男子单手捞着昏迷的少女，示意旁边哭泣的少女让让，随后就一脚踩在池塘边的栏杆上。手中捞着的少女被他转手倒挂在自己弓起来的腿上。随着他手的按压，少女吐出水来。爹，江父他不会有事儿吧？赵婉君双眸含泪，担忧地问着。赵渊见人已经吐出污水来，就把人从腿上放下来，单手给扔在地上，面无表情地道：吐出水来就不会有事，待会让大夫再给他看看。赵渊说完这话就要走，江福被毫不留情地扔在地上，本来昏迷着也被摔醒了。痛吟一声，江福捂着后脑勺睁开眼睛。哎我去，谁干的这没屁眼的事儿？没给我脑袋都摔掉了，屁股蛋都要开花了。赵渊本欲快速离开的脚步停顿在那里，不敢置信地回过头来，似乎不敢相信自己刚刚听到的话。一个姑娘家的，说话这么粗俗，又是没屁眼儿，又是屁股蛋儿，这江家的家教居然如此堪忧。不行，我得让婉君以后离这个江府远着点儿。这是哪儿啊？赵渊心里打鼓。难道真的是我刚刚手脚太重，把这小姑娘的脑子给摔坏了？脚步再度停顿下来，赵渊望向躺在地上捂着脑袋的江福，还没想好该怎么确定一下江福脑子有没有摔坏。江福的声音又出现在他的脑子里。我操，传书了。小姑娘声音很惊诧，面上也的确是惊诧的模样，眼神极为震惊，但她的嘴却一直没张开过。赵渊微微眯眸，要是给自己的头磕坏了。不子，真传书了。我是反派女二，还是下场凄惨的反派女二，以后要嫁给50多岁的老头，还得被祖孙3代人祸害。江福看看身后的池塘，要不还是趁现在就淹死吧，免得活受罪。一连串的声音在脑海里响起，赵渊隐隐约约地意识到，不是他磕坏了脑子，而是他好像能听见这个小姑娘的心声。意识到这一点，赵渊赶紧看向自己的养女赵婉君。赵婉君见江福醒了，赶紧蹲下身子。江福，你有没有事儿？刚刚你突然就掉下去了，吓死我了。赵婉君说着，泪水又泛出来，显然是真的吓坏了。江福的确是突然掉下去的，因为他想借此诬陷赵婉君，败坏她的名声，进而让她被皇后娘娘嫌弃，让她嫁不成太子。江福心里想这些的时候，赵渊站在一旁微敛眼眸。他这人习惯独处，每每有不得不出席的宴会，也都是勉强露一下面，之后就站到僻静处等待宴会结束。今天他也是坐在不远处的凉亭里，然后就听到了自己养女的呼救声。池塘边只有赵婉君和他经常玩耍在一起的江福在。现在江福落水，如果对方上来言语不清楚，就可能会给自己养女名声上带来损害，所以他才没有避忌的立马下水救人。本来是打算在人上岸后立马离开的，因为他到底是单身男子，下水碰了对方，谁也不能保证会不会给自己招来流言蜚语。他都30了，可不想来个晚节不保。没想到会听到这些事儿。
没想到这个年纪不大的小姑娘居然如此心狠毒辣，居然妄想与自己性命损害别人的名声。赵渊想，刚刚让她直接淹死算了。不行，千万不能这样做。想到原主江福的下场，江福摇起脑袋来。我可不想嫁给50多岁的老头儿，不想被祖孙3代人祸害。想想书中男主的凌厉手段，还是先溜吧。宿主已了解剧情，现在需要宿主给原主实现心愿，给他换种活法，既要实现原主高价的想法，也要让他幸福一生。江福一惊，什么鬼？什么实现原主心愿？什么要高价，还要幸福一生？回宿主的话，本系统是女二逆袭系统，2个心愿是原主江福临死前血祭祈求的，而宿主在我们的检测中看书的时候，对于原主江福有过恻隐之心。江福连连摆手，没有啊，纯粹是同名同姓，我害怕的话。您误会了，现在可以给我送回去了吗？我觉得我不能胜任这活儿啊，我怕我活不过2招，所以送我回去吧，拜托拜托。江福一脸乞求。系统仿佛在思考，最后沉吟道，送回去也可以，但宿主原本就已经到了寿命，现在送回去，您的身体大概……系统仿佛在算着什么，最后道，尸体应该在太平间躺硬了。江福差点喊出声，你 MUA 的。赵渊消化着他说的话，男主书中穿书，按照他的意思，我们这些人是生活在一本书里，现在他是穿进这故事里了，然后知道自己会有凄惨的下场。正准备溜走，那边已经有不少人走了过来，为首的正是举办宴会的长公主，她的身侧跟着的是当今的太子。看着一身水渍的他，太子那凌厉的眼光立马落在他的身上，仿佛要给他拔皮削骨。即使现在他都什么还没说，我塞，不愧是男主啊，这眼神真让人遭不住。赵渊眉心不自觉地蹙起，他觉得这要是自己的闺女，一定要好好管教，真是没一句像模样的话。众人走近了，面对着浑身湿淋淋的江福，面色都是不好看，因为实在是不得体。长公主的面色尤其难看，对着身边的丫鬟低语，让人给江福拿一条遮蔽的毯子过来。在场的人这么多，总不好让她一个未出阁的女子就这般湿漉漉地暴露于别人的眼前。先是命人去拿毯子，长公主刚要开口，江福眼珠子一转，突然扑向还站在那儿没来得及走掉，身上和他一样湿漉漉的赵渊脚边。前有系统为难，后有太子虎视眈眈，江福左思右想，都觉得现在只有一个解决的办法，而且是完美的办法，那就是嫁给赵渊。江福这个想法冒出头的时候，赵渊整个人都被惊得无以言表，没等他做出反应呢，腿已经被江福死死地抱住。江福一边死死抱住他的腿，一边嘤嘤哭泣，国公爷，你不可放着人家不管呢。刚刚人家失足落水，是您救人家上来的，我整个身子都被你沾染了。赵渊紧握双拳，神他娘的沾染！我的刀呢？剑呢？我要劈了这个不知羞耻的！赵渊也算是京城的高岭花一朵了，曾经多少姑娘倾慕的对象，现在也是，但没一个人折下这么一朵花。
不少人还传过他断袖有龙阳之号，可人家什么都不畏惧，就一直冷飘飘的一个人，如今却晚节不保了。赵渊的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这该死的！松开！他咬牙切齿，还拼命地想抽出自己的腿。江福可不管，就死死地抱着。江福却还在嘤嘤：“国公爷，您怎么能这么凶呢？你刚刚要说不管我，就该让我淹死在这池塘里。您救了我，现如今又不管我，我还不如去死。”一边偏过头去，仿佛真的要去再投池塘。赵婉君是个善良的性子，见此赶紧蹲下身来安慰他：“江福，不可以冲动，你……”他看向自己爹，也是为难：“这该如何劝？女儿家的名节确实很重要，可是这个人是我爹呀！我爹一个人千辛万苦的把没有血缘的我养大，现如今难道还要为了救人，搭了他自己一辈子吗？”这事儿要是他愿意，赵婉君自然是不会说出什么的，但若是不愿，赵婉君开了口也不知道该如何安慰。江福依旧是死死地抱着赵渊的腿不撒手，心里问那个系统：“若是完不成原主的要求，会怎么办啊？”“这里的小世界会崩坏。”“崩坏就崩坏呗，关我啥事儿？”江福这样想着，就要松开赵渊的腿。赵渊也看出来了，他正准备抽腿，系统就说话了：“任务完不成，宿主您出不去，就得在这里一直循环。”赵渊刚刚抽出一些的腿，又被死死地抱住。赵渊低头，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他想不明白，瘦得跟麻杆似的，怎么就力气还挺大啊？一直循环，这是人干的事儿。不过系统不是人，崩坏了怎么还能循环啊？重塑，然后继续运行。我勒个去！我一个清白的女儿家，我这以后怎么做人呀？江福死死地搂着赵渊的腿，嘤嘤哭泣，然后向赵婉君哭诉：“婉君，你跟我最是熟识的，你知道的呀，我一直都是本分做人的呀，如今这……我不要活了。”赵渊心里咬牙切齿，早知道是这种结果，就该让你沉塘。江福嘤嘤嘤的不撒手，大家就只能把目光放在了赵渊身上，毕竟他是当事人之一，最重要的是他可以决定这件事最终的走向，是看着江福再次跳池塘以死鸣节，还是说宁国公铁树开花？江福抱着赵渊的腿，说完那些话就继续嘤嘤嘤，反正就是不撒手。赵渊从来没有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公主殿下。赵渊咬牙喊长公主，毕竟这里是长公主的府邸，她如今被人纠缠，长公主就该伸出援手，或者说处理好这场混乱。像是知道他要说什么，江福在赵渊刚喊出公主殿下4个字时，就噌地爬起来，然后吧唧在赵渊的嘴角嘴了一个，之后他才松开了勾住赵渊脖子的手，踮起的脚尖也放了下来，然后他裹紧身上的薄毯，一点不知羞地说：“国公爷，小女回府等国公爷来提亲了。”说完这些，江福还娇娇羞羞地对着赵渊扶了一扶，赵渊瞬间石化在原地，在场的众人也都原地石。这件事我不同意，娶那江家的女儿没有可能的。今天发生的这些事，你不娶那江家女儿，
你想过他的下场吗？赵渊当然想过，但他想着听到的那些心声，眉头只拧得更紧。他咎由自取，他想借着落水之事陷害婉君，落得此下场，与旁人何干？这话是他跟你说的？如今江福身子里的这具灵魂，应该不是之前的江福了。算他是无妄之灾吧。我知道你对婉君那丫头一直小心又小心，生怕她在外面受到一丁点的欺负。就因为是如此，为娘的才要劝你慎重考虑。今天这事，解决的办法无非就那么些，要么母亲差人去下聘，你娶了那江姑娘。说句实心话，母亲也不甚喜欢那丫头，功利心太重。但是，陈氏话锋一转，抬眼打量了一眼自己的儿子。你都这个年龄了，还能娶上28芳华的姑娘，你也就偷着乐吧。母亲原本私下里都给你盘看了几家新寡了，想着婉君那丫头一成亲就给你娶进门的。毕竟你都这个年龄了。这话就这么直白白地说出来，真的好吗？陈氏见儿子沉默不语，继续出声。你若不娶那江氏女，那你就得立马找跟你中意的，定下亲事来。陈氏又望向自己儿子。你有合适的姘头吗？母亲，你也要注意自己的身份。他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陈氏不干了。我注意什么身份？我注意，我100年下去之后都没脸见你爹，没脸见你们赵家的列祖列宗，我还注意什么身份呢？我赵渊，你自己看看，谁像我们宁国公府这样人丁凋零的？你望望，谁家儿郎混得比你还落魄了？半截身子入土的人了，你连个女人都没有，瞎的也好，瘸的也好，你愣是一个都没有。你还真好意思整天顶着个脸往外晃。赵渊无言以对。真是越说越夸张，我只是无心找，不是找不到。你给我站住！身材高大的宁国公只能抬手理了理自己的衣袖。陈氏怒其不争，又带着威胁的开口：今天这聘礼无论如何都得送出去，不是江府就得是李府、王府。今天这聘礼若是送不出去，不等那些文官参你，我自己就告到皇后娘娘那里去。我告你忤逆不孝，头脑昏沉，你为一养女就甘愿绝了我赵家的后。母亲，您威胁我。赵渊征战沙场10几年，身上自有一股子戾气，他语气微沉的模样，旁人自是会怕的。但陈氏不是旁人，赵渊是他生的，所以赵渊语气微沉的模样自然是震慑不住他。你愿意理解成威胁也成。你也该知道，太子妃的人选，皇后娘娘拟定的不止那丫头一个。打蛇打7寸，年轻人都知道的道理，陈氏活了大半辈子，自然更懂。赵渊不就是怕赵婉君那个丫头受委屈吗？既然不想他那个闺女受委屈，那就他这个当爹的受委屈吧。怎么样啊，宁国公，是保全你，还是保全那丫头？陈氏笑望着自己的儿子。宁国公，这聘礼是你亲自送，还是我差人送？哼！这一下，宁国公再没停留的直接甩手离开，陈氏则是喜滋滋的命人抬了聘礼，领了官媒，就吹吹打打的一路招摇着去江府下聘去了。那个孽女呢？病人去喊她过来。她闯出了这样的祸事，连累着她祖母跟着气绝，这整个家里都跟着她名声受累，她倒像是个没事人一样，不见了踪影。
姐姐方才自前厅离开的方向，应该是回自己院子去了，侄儿这就带母亲去喊姐姐。香姨娘那个显眼包也立马开口：那二小姐你就去吧，跟大小姐说老夫人为她的事都病倒了，还在惦念着她呢，让她好歹过来望一望。那二小姐快去喊姐姐吧。她这会儿还怀着身子，已经5个月了，这副姿态只会让卫士看沈云更加不顺眼。再看看挺着肚子跪在床边喂药的香姨娘，香姨娘也是好人家的闺女，是江素梅来京时那会儿刚任职她一个下属的妹妹。香姨娘是以良妾的身份过府的，这些年行事一直还算本分不说，她的肚子也争气，进府那会儿可以说是直接3年抱俩了。这也就算了，都到了这个年龄了，她居然又怀了身孕，眼看着就要给人丁不旺的江府再添上一口人不说，最重要的是她生的孩子都乖巧懂事还上进，尤其是她生下的儿子江澄，在学院读书，每每都得夫子夸奖，对比整日闯祸的嫡子江维，真可谓是千差万别。江澄样样都好，就是有一头可惜了，是个庶子。庶子聪明能干自然好，可到底是不如嫡子好。夫人，还是婢子来吧。沈云立马就道：哎呀，你怀着身子，当注意身子呀，我来就好了。唉，婢子是个低贱的人，不打紧的。香姨娘这话刚说完，卫士就阴着眉眼开口了：你作何作践你自己？你也是好人家进门的。婢子在娘家时，就听兄长常提老爷如何英武，婢子崇慕老爷。唉，你若不是寻了我，你也是正经的娘子，不必如此自荐呢。再者，你为江家生儿育女，怎么都是主子，以后勿再说什么为奴为婢的话。沈云垂着目，手在袖中死死地扣着，也并没有吭声。江之到江福院子里的时候，江福刚泡完澡，小袁正在他身后为他擦拭头发。江之不顾阻拦进到屋内，见江福湿着头发坐在那里，面上露出极为不赞同的神色。姐姐，你……他用欲言又止的模样来默声斥责江福的不孝。祖母因着姐姐晕厥过去，姐姐怎的也不去看一看？江福听完，立马诧异地转过脸来。啊？什么？他惊诧出声：祖母晕厥了？这什么时候的事儿？就是姐姐出前院的时候。江福也蹙起眉，他也一脸指责的模样看向江之。怎么这样了呢？我原想着我是个不讨喜的，继续留在前厅只会让祖母气闷。妹妹是个讨喜的，妹妹在我也就放心，先行离开了。不曾想江之有点懵，这怎么能怪上我了？小袁，头发你随意的帮我梳一下吧，我们先去看望祖母。我头发湿着不打紧的。哼，不就是嘴上把式吗？谁不会似的。江福真就用簪子挽着半湿的头发去了老夫人的院子。老夫人的卧房内，哎呦，祖母这是怎么了？香姨娘，可是你惹得祖母不痛快了？香姨娘愕然，卫士愣住，还有江素都是一脸便秘的表情。祖母啊，你也别跟香姨娘一般计较。香姨娘虽然是不懂事儿了些，可到底怀着身子呢。您最是宽宏大量了，您会体谅她的，对不对？香姨娘，祖母被你气到了，你就别上前给祖母添堵了。江福说着话，自己上前，自己用手帮帮的给卫士顺着气儿。哎呀，祖母啊，你想开一些，怎么样也不能气坏了自己的身子，对不对啊？您说，您要是气坏了身子，我们可怎么办才好呀？孙女听说你撅过去了，头发都没顾上绞干，就赶紧过来了。祖母，你可千万放宽心量啊！香姨娘也说不出话来，任凭她玲珑心思，可江福这般不要脸，实在是她没想到的。
他一时间也难以反应。别说是他，江素这个当爹的都傻了，沈云也有些傻，只不过他一直都傻，这个时候反应不过来也是正常的。卫士本来被气得有些喘不过气儿，但被江福梆梆一顿捶，这会儿猛烈地咳嗽了几声。哎呀，祖母，您都这般年纪了，可千万不可气盛啊！卫士咳着喘着说不出一句话来，干脆发了狠，直接用手狠甩了江福一把，江福也就顺势倒在了地上。祖母，母亲，福儿也是好心，胳膊腿儿有没有哪里疼的？屁股疼。你没等他念出来，丫鬟就掀开帘子，着急忙慌的进来。先是看了看咳嗽不止的卫士，才对江素扶了扶。老爷，管家说国公府那边来下聘了。听到国公府来下聘，江素只怔愣了一会儿，就对着卫士拱拱手。母亲。听到国公府来下聘，卫士是一点也不咳嗽了，也不面目狰狞了。先去迎迎。卫士对着江素道。江素拱了拱手，赶紧转身出去。卫士从床上下来，江福还坐在地上不起身。可摔到了哪里？祖母刚刚咳得难受，只是想抬手顺气，不成想丧了你。哎呀，祖母最是疼爱人了，肯定是无心的。您放心，姐姐肯定也不会怪您的。姐姐，你说是不是？江福顺势起身。福儿自是知道祖母最心疼人了，就是刚刚着实让孙女摔得疼了。怪祖母。即使心里恨得咬牙切齿，面上卫士也只能扬起慈爱的笑。孙嬷嬷，你去把我陪嫁的那只玉璧串拿来给福儿。这只镶金玉璧串就是他那陪嫁里最值钱的东西了。卫士今天把这个东西给了江福，就说明他认可了江福在江府独一份的地位身份。这样独一份的地位身份，对香姨娘母子几人是十分不利的。江之在一旁，那张乖巧懂事的脸总算出现了一丝皲裂。祖母可真是疼爱姐姐，他都想不明白江福是走的什么狗屎运。他那般不知廉耻的行为，居然真的攀上了那宁国公。早知道有这般好事，他哪里会给江福留机会？真是恨死他了。哎呀，我也疼祖母呢。卫士听了这话能怎么办？只能一脸慈爱地拍着他的手背，认同他的话。虽然以前他都因为沈云的性子，连带着对江福也有些意见，再加上江福自命清高，不屑于伏低作小讨好卫士，就更不得他欢心。但如今的境况不同了，卫士刚刚对江福的喜欢或许还有那么几分不真心，但看到前院这堆得满满当当的聘礼之后，那就真的是真心喜欢了。福儿啊，你是个有福气的孩子。江福是个有福气的，但有些没福气的就恨得咬牙切齿了。这咬牙切齿的当然是香姨娘母女了。香姨娘脸都扭曲了，偏偏她还要装作懂事知礼的模样。沈云很快拿来了更贴，更贴拿来之后就交给了媒人，媒人又说了一些吉祥话，就跟国公府来的人一块退出了江府。恭喜大小姐，贺喜大小姐，觅得良缘。恭喜姐姐。国公府送来的聘礼，你仔细清点了，莫出了岔子。沈云闻言点头。是，儿媳一定注意。夫人前2日好似还头痛着呢，大夫还说了要好好休养。
要不这样，我身子皮实，我给夫人打打下手吧。打下手有机会顺手牵羊一下，最后再不经意的让哪个蠢笨的下人打碎，弄坏些什么东西，可再好不过了。人家都说一孕傻3年，要我说是没说错。香姨娘，你是糊涂了。我娘是犯了头痛，可她吃了药也就不打紧了，反倒是香姨娘你都5个月身子了，本就是需要人照顾的，怎么好让你帮着干活呢？就算你是皮实的，可你肚子里的弟弟可不皮实啊。哎呀，姨娘不看重自己，也应当看重肚子里的弟弟才是啊。哼，你不是老庄的懂事妥帖知事吗？我倒是看看这话说了之后，魏氏这个老夫人该怎么看你。真懂礼之士，还会在这个时候抢风头吗？看不清自己的地位身份不说，为了抢风头，连肚子里江家的骨肉都不顾，懂的是哪门子的事儿，知道又是哪门子的理。你自个儿怀着身子都需要人照顾呢，就别在这里添乱了。夫人管家这么些年，这点事还用不着你。如果说魏氏前面那句话香姨娘听着还没什么，但后面这句可就扎心了，简直是戳人肺管子。大事自然就是管家这方面，香姨娘都缠了好些年了，可一直没有得手过。一个妾室又没有握在手心的实在权利，骂在正经主子跟前就跟宠物没差。主子高兴了多赏2块骨头，不高兴了也就立马挥手呵斥。香姨娘如今被呵斥，可不就是应了景。是姨娘允许了，母亲是管惯了家里的，这些年家里也被操持得很妥当。她说到这里露出如沐之色。智儿一直很佩服母亲，今日恰逢姐姐的喜日，不知道智儿有没有机会跟在母亲身边学习。哼，我今天非给你添这个堵，我姨娘身份不够，上杆子给你帮忙你都看不上。那我呢，我虽是庶女，可到底也是爹的女儿，家里正经的主子，我看你当是如何。哎呀，妹妹这是着急嫁人了吗？江之嘴角的得意都没完全下去，就换了怔愣。他实在是有些懵，不明白江福怎么就跳到这个话题上了。但很快他就反应过来，姐姐，你取笑妹妹，智儿就是敬佩母亲，绝没有姐姐说的心思。江之说到这里，小女儿娇态的一跺脚，哎呀，不跟姐姐说了。说完她羞涩的落跑了。妾身子不方便，夫人要忙，妾就不在这儿添乱了。看看她这会儿不自称婢子了。江福看着她笑而不语。她走了，老夫人也说自己胸口还有些不适，也回自己院子去了。沈云看着自己的女儿，突然的就落下泪来，这给江福慌了一下。母亲，你怎么了？是不是福儿哪里做的不好啊？江福想着可能是他在长公主府做下的那些事儿，想着江福就赶紧认错，对不起母亲，是福儿在外莽撞了。他虽然刚传来，但可能是用了这具身体的原因，他见不得沈云掉眼泪受委屈。江福想，这大概是母女心连心。你这傻孩子，你说你怎么这么大胆啊？你这傻孩子，你怎么就敢啊？这幸好是国公府来下聘了，要是不来……母亲，你别哭，我真的不是傻大胆儿，我仔细权衡过的。母亲，你想啊，我当时在那儿意外落水，被国公爷救上岸，全身都湿了，之后就算没有我的大胆行径，女儿的名声也算是毁了。你说是不是？这话不用江福说，沈云也能想到。
一个未出阁的姑娘家，在众人前形象尽毁，还夹杂着被外男碰了身子这件事。其实就算江福不亲赵渊那一口，他的结果也好不到哪里去。相对的，他亲了赵渊一口，反而是把赵渊给拉下了水。这一把他是有赌的成分，总归就是白灵跑得远远的嫁人，那亲赵渊一口还多了一个选择呢。就像如今这样，国公府来下聘，日后他就是高门儿媳了。日后万不可冲动行事，日后进了国公府要更小心行事。高门儿媳并不是那么好当的，她一个五品官家的当家主母，每日都心力交瘁，想着那国公府，她闺女未来的路怕是不好走。沈云想着，她想嫁进国公府再怎么样也不会比原著里面的情况更坏了吧。江福跟在沈云的旁边，帮着把国公府送过来的东西一样一样的清点入库。而香姨娘回到自己的小院后，就摔了一套茶盏，噼里哐啷的声音充盈室内，也传到室外。江之绷着面皮迈入了门，他比香姨娘先走，为避人耳目，所以先行回了自己的院子，这会儿才过来。这个贱人，居然还真的让他肖像到了。江之也抚着裙边坐下，他的脸上有着不属于这个年龄的恶毒跟心计。不能就让她这么嫁到国公府去，她若是嫁到了国公府，日后这府里就没有我和姨娘站脚的地方了。还有成哥，他在长公主府里那般行事，足以证明他行为不端，私底下不定是个什么样的浪荡人。你的意思是？他的眼睛黑亮的吓人。姨娘，正是人间4月天，赏花会结束，不是正合适去城外上香吗？而且府里出了这样的喜事，去城外寺庙添些香油钱，不是理所应当的吗？芝儿，娘真的是没白疼你。你说，若是他出了事，府里为了保住这门好亲事，再加上不愿意丢脸，会不会把你嫁去国公府啊？到时候你就是这府里的嫡小姐。哎呀，真累啊！看小说的时候，好像人人都在争管家权。江福觉得这活儿不适合自己干，比当打工人还累。他趴在床上跟系统沟通：筒子，我还能回去现代吗？他还想回去，不想留在这儿，女子只能活动在一方天地的古代。宿主下次投胎应该是现代社会。江福腹诽：听听，这是人讲的话吗？行吧，筒子不是人，所以不讲人话。系统无语翻白眼儿。4月的天，白天的时候还挺热，待到夜晚就透着沁人的凉意。冰冷的空气让睡梦中的江福不停地往被窝里缩着脑袋，身上的被子把他纤细的脖子裹得严严实实。但很快，江福又往被窝里拱了拱，因为他老感觉脖子凉飕飕的。也不怪他感觉凉飕飕的，赵渊就站在他的床边，不停地拉着他身上的被子。他等江福的脖子露出来，就一把掐死他。可惜他拉一把，江福就缩一截，比什么都快。他都恨不能抬起另一只手按住江福的头，但又怕给人惊醒了。就在这反复的拉扯中，本来处于沉睡中的系统苏醒了。系统一苏醒，就发现宿主小命欲休矣，吓得宿主，快醒醒，女主爹要掐死你！江福在睡梦中意识里出现系统的声音，江福只挥挥手，翻个身继续睡。这一翻身，他就一整个把不厚的被子骑在了自己身下。他虽穿着线衣，暴露在空气中的皮肤只有腰间的一小片肌肤，可还是让站在床边的宁国公羞得老脸一片通红。宿主，有没有道德？我就问有没有道德？扰人清梦这种事儿你都干，
你就不怕生儿子没屁眼？系统不会生孩子。江福无语，他让系统气迷糊了，旋即他反应过来。啊，你说谁想掐死我？女主爹啊，在哪儿？就在你身后。系统啊，有什么保命的东西吗？童子啊，你说这宁国公长得人模狗样的，不至于不干人事吧？我应该带刀来的，带刀直接剁了他，就不至于迟出这么久，进而再被他气死。我不干人事，我不干人事就不该救你，我不干人事，刚刚一进屋就应该掐死你。那您老看我现在就掀开被子逃跑，有几分胜算？系统用沉默回答了他。江福又道：那就只剩下大声呼救了。若我最终逃不过红颜薄命，麻烦下次你给我安排过来的早一些，只要我不跳那个池塘，宁国公府这个贼船我还真不乐意上。可能是觉得自己要死了，江福这话说的可硬气了。我宁国公府又成贼船了？我宁国公府是干了什么大逆不道的事了？就贼船，你还不乐意了？人家穿越都是王妃、贵妃、皇后的，我这马上都成快穿了，我就不信了，我不能弄个王妃当的。等我当了王妃，我直接让我老公造反去，到时候我老公成了皇帝，我成了皇后，我看谁还敢欺负我。什么太子，什么国公，都给爷靠边站！哼！赵渊站在黑暗内，嘴角的肌肉不停地抽搐。这大逆不道的言论，他光是听听都按耐不住想杀人的心。他这颗忠君的心真是饱受一番折磨。哈哈哈哈！江福内心还在猖狂地笑着，突然就听到身后传来冷哼声。没等他声带颤抖，就听身后有衣袂响起的声音，然后窗户被人打开合上。江福愣住了。走了？走了，翻窗户走的。真走了？江福噌的就爬了起来，鞋都顾不上穿。还不是，这人有病吧？大半夜的，不守难得，摸人闺房来，结果就哼了一声，咋的？霸道总裁上身啊！沈云看着狼吞虎咽的江福，温柔的脸上都是宠溺。娘，你对福儿真好。沈云的神情只更加的温柔。傻孩子。江福在沈云这里大吃特吃，江之也在老夫人魏氏那里献殷勤表现呢。虽然经过昨天的事，江之心里对魏氏的意见一箩筐，但依旧不耽误他今天继续讨好魏氏。毕竟在这个家，魏氏的话语权很重。江之在魏氏跟前又是捶肩又是捏腿，伺候早饭，然后给江福上眼药。姐姐应该是昨日累着了，今儿起晚了，所以才没能来给祖母请安。应是累着了，他以往也没操持过家务，昨儿那么多的聘礼一一整理下来，确实费心劳力。魏氏说完这话，端起茶盏抿了一口，算是压下心头翻涌的火气。是呢，要说呀，还是姐姐福气好，居然得了这么一门好亲事，可真是菩萨保佑。江之说着，还双手合十地拜了拜。随后他笑得单纯，又娇羞地说：祖母，过几日我也想出府去。出府做什么呀？江之依旧娇羞无限。听说郊外的白云寺香火十分旺盛，也十分灵验，侄儿也想去求一求。于是5日后，风和日丽的情况下，江府女眷全部前往白云寺上香的事情就定下了。江福听见这事儿的时候，他正躺在自己小院里打嗝。对于这事，江福不排斥，在江福看来，这就是不掏钱的免费郊游啊，哪有不去的道理呢？渊儿啊，你来得正好，我正要找你呢。
娘把你跟那江姑娘的庚帖找人合了，这婚期啊，人家说下个月再合适不过了。下个月初8就是好日子，就这么定下了啊。赵渊呆愣在原地。母亲，您都知道自己在胡说什么吗？哎呀，下月初8的日子是有些匆忙，不过好些东西我早就提前备下了，也就不会太忙乱。就算不至于太忙乱，可距离今日已不足1月时间了。还有25天，我觉得时间还是太久了，可也没有更合适的日子了。25天就25天吧。我不同意。他大刀阔斧地在陈氏旁边坐下，吐露出这么一句：你有更好的日子？我还是很反对这门亲事。陈老夫人端起茶杯喝水。反对？哼，亲事都已经定下了，你现在跟我说反对？我原就不同意。你原就不同意？你毁人小姑娘清白。我没有毁她清白，我什么？宁国公也我不出个所以然来，他心里只有深深的懊悔。婚礼的一概事你都不用操心了，母亲自会操办妥当了。随后他又抿了一口茶水，这一次是惬意的。哎呦，等你把人娶进门，母亲也可以歇歇喽。待过上3、5年，你们生上3、2个孩子，母亲也就真的享福了，真正的过上含饴弄孙的日子喽。这下我下去之后，也有脸面面对你爹，跟你赵家的列祖列宗了。坐不住的宁国公直接甩袖而去。陈老夫人看在他即将成亲的份上，不跟他计较这个。沈氏，你今日就开始准备福儿那丫头的事吧。是，日子也定下来了，这事儿就真的算是稳了。宁国公真的要娶江家姑娘，连日子都定好了。京城内又是狠狠议论了一番，有笑着说宁国公喜欢鲜嫩的，但更多的则是鄙夷江福的，说江福有心计，不要脸，未嫁高门连脸面都不要了。因为没人敢当着面议论，所以这些话江福也不知道。他最近都被沈云压着在房间内做刺绣呢，因为要嫁人了，很多绣品需要赶制。哎呀，小姐，你别绣了，小袁帮你绣。江福立马止住哭声。真的吗？不算。真的。江福也心疼小袁。小袁，这会不会太辛苦你了？一点都不辛苦，能帮小姐干活是小袁的福分。那小袁加油。江福做了握拳的姿势。但江福会给他投喂。小袁，好吃吗？小袁鼓着两腮点头。好吃。小姐你别喂了，吃得太撑了，小袁犯困。哎呀，累了就休息啊。你放心，你家小姐我可不是周扒皮。不行，这些东西必须在小姐出嫁前就绣完的。哪里就用这么多啊？再说了，他们国公府那么多下人，自己绣就好了嘛。那不一样的，这些是小姐的陪嫁，成亲之后要送给姑爷他们的。江福拈起一块牛舌酥。少送些，不打紧。真香。小袁不敢听他这话，只低头更加认真的干活。只见老夫人笑眯了眼，嘴上却还是虚伪的道：去，主要让佛祖看我们一片诚心，得个庇佑便好，其他也不可多求。不多求呢，
就求祖母安康，爹爹仕途顺畅呢。嘿嘿，你还是个泼皮户呢。到了寺庙，由寺里僧人接待着，江福等人上了香，供奉了香油钱。老夫人又领着他们去做功课。江福发现这做功课其实不比刺绣好多少，毕竟刺绣他可以让小圆带，这做功课就得他自己实打实的坐在那里了。江福感叹道：失策了，还以为来到城外可以带薪旅游呢。好在他们到得晚，功课时间没有太久，他们就被请去吃斋饭了。干净又称得上简陋的僧房内，还有熏香袅袅升起，淡淡的清香味儿挺好闻的。江福只伸了个懒腰，就感觉困意上脑。小圆，我困了，我先睡会儿，你也睡会儿吧。可能哈欠会传染，小圆也打了个哈欠，然后点头。江福说着就要躺下，头刚枕上枕头，系统就跟他说：宿主，院子外面来了一个人。江福困意上头，根本不想理这件事。谁啊？不管他。和尚，系统说道。江福不说话，眼睛还闭了起来。醒醒，快醒醒！宿主，宿主！系统不停地喊。江福狠狠咬了一口自己的腮肉，嘴里尝到一丝铁锈味，痛意使得他暂时获得清明。有人给我下药！他撑起身子走过去，拿起茶水全部浇了上去，又把剩下的茶水冲自己的脸上泼了过来，还留着温热的茶水泼得他一个激灵。不过人也真的清醒了，几步走到房门处，确认房门拴上了。小圆，小圆，那人在门外了。江福立马往门口望去，只见一把闪着寒光的匕首从门缝里伸进来，开始拨弄门栓。操！早知道不喂你吃那么多东西了。小圆被江福从窗户扔了出去，紧接着他自己也跟着翻出窗户。江福是一刻都不敢停留，眼见着一个狗洞，就拖着小圆钻了狗洞。救命啊！救命啊！放开我！放开我！放开我！安静些！对方低声呵斥，声音多少有些熟悉。江福抬起头，然后就看见赵渊的大黑脸。国公爷！他就说小圆一个昏睡的人，狗洞那么狭窄，他就随意的推了一把，怎么就把人呲溜一下推出狗洞外面了呢？原来是外面有人啊！都说奴随主，在江福看来是真不错，主仆一样的大黑脸。国公爷，你差点没媳妇儿了。赵渊心想，我来的目的也是为了让我自己没媳妇儿的，只是不知道哪路大侠跟我心有灵犀了。有人在我房间下药，还让贼僧闯入我的房间。国公爷，你快抓他，千万别让那个坏人逃了。我非得好好审问他，究竟是谁要害我？赵渊虽然是来要江福小命的，但他从来没有想过要毁了一个小姑娘的名节，所以他立马给了随侍一个眼神，对方立马就翻过了墙头。见有人翻了过去，江福才松了一口气。他先是往小圆身边坐坐，把小圆抱在自己怀里，才抬头问赵渊：国公爷今日也来上香吗？赵渊只睨了他一眼，并轻哼一声，并不回答。好歹也算是官宦人家的千金小姐，可瞧瞧她那粗鄙的言行，她言语粗鄙，让人难忍就不说了。可刚刚那是什么动作啊？先是当着外人的面不管不顾的往地上坐，然后居然就这么用屁股在地上雇佣的蠕动，实在是粗鄙难忍。
江福抬头望着他，怀疑他有鼻炎，不然好好的人谁动不动的哼哼啊。这样想着，江福也不跟一个病人计较，低下头来试图唤醒小圆，可惜没能成功，而他自己也又开始犯困。赵渊本来还很嫌弃他，见他脑袋一晃一晃的，好像随时要晕过去，面色不由变了变。屈膝蹲下身，宽大的手掌扶住他的肩膀。赵渊蹙眉出声：江福。他用力晃了晃江福，江福感觉脑袋都要被晃掉了，可还是困。露出一个傻笑，江福笑咧着嘴开口：我睡一会儿。说完，他真的就闭上了眼。赵渊想起他刚刚说的，有人在他房间下药，他下意识的就去抓江福的手腕。手腕被抓住，赵渊的眉头拧得更深。他又不会医术，捏着脉也没用，手指放在嘴边，低声吹了一声暗哨。很快，另一名随从莫奇出现在他旁边。在后山路口放风的莫奇听这暗哨，很快就出现在了赵渊旁边。待看见赵渊怀里靠着一个年轻的姑娘时，莫奇是一副下巴快掉的表情。但随着主子眼神杀过来，莫奇赶紧调整了神情。赵渊这才示意让他提起闭着眼睛昏睡的小圆，莫奇也就一伸手把人提了起来。赵渊自己则是小心地把江福抱在自己怀里，然后主仆两人快速地离开了后山。姐姐，您醒了吗？祖母说今晚不在寺里住，说是大姐姐亲事在即，家里要忙活的事儿多，我们今天就要回城去了。我怕姐姐耽误了，所以就想着来喊姐姐一声。姐姐，大姐姐可起了吗？眼见着里面没有回音，江之不止自己敲，还让自己丫鬟跟着一起敲门。哎呀，大姐姐不会出什么事儿了吧？说着他就招呼自己的丫鬟，快去叫人。紧接着主仆俩就分开来。怎么了？回夫人，二小姐午些醒了之后，想着去喊了大小姐，待会儿好一块儿下山，但大小姐的院子内一直没有人回应，二小姐担心大小姐出事，就让奴婢来喊夫人。申云看了看身边的丫鬟，正想着让她去喊人来把院门破开的时候，江之搀着老夫人卫士来了。怎么回事？大户人家的阿扎氏多了去了，为了利益，兄弟姐妹之间反目成仇，各种设计陷害的层出不穷。这种可怕，但卫士更怕的是江福自己昏了头。他的婚事在即，让跟来的婆子有壮士的翻院门进去，谁要是嫌命长，就给我把嗓门扯大一些。说完这些，卫士着重扫了扶着他的江之一眼。江之在卫士的扫视下，似心虚又害怕地垂下了头，心里却没有一点害怕。他不怕江福出事儿，他只怕江福不出事儿。江福出事儿了，他才好代替了江福嫁去国公府。若是江福不出事儿，姐姐，姐姐你在里面吗？反手就是一巴掌。这是沈云第一次打江之。没有规矩，他呵斥道。刚刚你祖母是怎么和你说的？我就是担心姐姐。沈云冷哼。哼，担心就可以对嫡母不敬，对你祖母的话听而不闻。母亲，我先进去看看，说福儿还睡着，我就喊她起来。嘘！看见赵渊那张面无表情的脸，公爷，你怎么在这儿？国公爷，是您救了我呀。好了？好了，托国公爷的福。赵渊打量着他那张银白还透着稚气的脸，很难理解他是怎么这么油滑的。好了就走吧，时候不早了，你家里人应该在找你。
江福经他一提醒，也赶紧的从医馆的病床上跳下来。啊，什么时辰了？哎呀，完了，我要是回去晚了，那不是什么屎盆子都倒在我头上了。那该死的秃驴！我送你回去。相公，我就知道你最好。脚下一绊，就一头磕在了门框上。等在门口的莫奇立马就要上来，赵渊抬手制止了，然后他回头恶狠狠地瞪了一眼不知羞耻的江福。江福扑闪着甩连连的大眼睛。哎呀，这老男人啊，我一定要抓住了，不管是为了小命着想，还是为了往后余生的安枕。飞帝，关键老男人虽然面冷，可心还是软的嘛。啊，对了，那句话怎么说来着？男人越大越知道당然。我就不该心软。放在身侧的手紧了紧，宁国公觉得还是现在把人掐死算了。相公，我们走吧。赵渊都还没抬起胳膊就被人抱住了，一副娇软的身子贴了上来。松开。啊，果然老男人不精料，看他那青筋暴起的模样。赵渊闭起眼睛后又睁开。莫奇，找马车送江小姐回寺庙。话说到这里，他眼睛看都不看江福，问道：回寺庙还是回江家？可以回你家吗？送她回寺庙。赵渊出了医馆，还能听见他那猖狂的笑声，脚下的步子更快了。江福由莫奇护送回了白云寺。去哪儿了？让母亲担心坏了。哎呀，我没事儿，母亲别担心我。他回头望了一眼护送他回来的莫奇，莫奇微上前2步，对着卫士跟沈云拱手。国公爷今日也在白云寺，恰巧碰见了江姑娘，于是就邀着闲话了2句，还望夫人与老夫人莫怪。福儿这孩子不给国公爷添麻烦才好，不知国公爷可还在寺里？国公爷还有公事，就先下山了，让小的代为转告，下次得空定亲自拜望老夫人。无妨，正事要紧啊。江姑娘已平安送达，小的就先告退了。说完莫奇就走了。看见完好无损回来的江福，沈云跟老夫人卫士都把那颗提高的心给放下了，唯有江之跟吃了苍蝇一样，不，比吃了苍蝇还恶心。姐姐什么时候出去的？怎么出去也不跟我们说一声？姐姐你不知道，母亲跟祖母多担心你，母亲都快让人把整个寺庙给翻过来了。母亲，您不怪我吧？听江福说完事情经过，沈云立马一把把人搂进自己怀里，紧紧地搂着，好一会儿才颤声开口：幸好你没事儿。娘，你女儿这么机灵，肯定没事啊。哎，娘，你可不知道，你女儿爬狗洞可快了呢，我呲溜就钻出去了。你放心，以后娘一定好好保护你，再不让你受这种委屈。娘，你别担心我，我已经长大了，会保护好自己的。娘，你多关心弟弟就成。弟弟现在待的这个学院，隔上半个月才能回来一次，我们平日都不在他身边，若是有新人引导，难免不会走上歧途。沈云点头，娘以后会多注意的。在江府看来，江维到底是年纪不大，本身就已经被带歪的人，要还是继续保持现在的环境。娘，不然就给弟弟换个学院吧，找一个合适的，换一个环境氛围，远离现在的同窗胡友，兴许就能改变不少。若非事情发生的巧合，凭我们目前的境况，像潘德国公府这样的亲事是一个可能都没有的。这话想来不用我这个老婆子说，你也是明白的。江素立马点头如捣蒜，
他明白，他当然明白。赵渊这位一品国公不仅是世袭，而且人家有实权啊，不像很多世袭公侯表面光鲜，看着还是一棵百年古树，实则这棵大树早就被蛀空了，只需外力轻轻一裹，就会立马倾倒。宁国公府不一样，宁国公府世代从军，赵渊本人更是功勋卓著，他13岁就上战场，17、18岁就已经在军队中立起威名，弱冠之年就已让敌人闻风丧胆。这样一个人，别说五品官的女儿，就是配给公主也是绰绰有余。所以江苏怎么会不明白他们家攀了怎样一门亲事呢？今日去白云寺，有人想要毁了福儿，也幸亏福儿那丫头机灵，没让对方得逞。谁？是谁想害我江家？坐下，你这是像什么样子？江素有些讪讪地坐下来。儿子乍然听了这事，一时气愤。平日里的小打小闹就算了，这事关你一辈子的仕途，我们江家往后几十年的昌盛，你该管一管了。江素一上来听得有些迷糊，但很快就反应过来。母亲放心，儿子一定处理好这件事。你心里有数就成，去休息吧，时间也不早了，你明日还要上朝。丫鬟进来说：夫人，小姐，老爷来了。我爹怎么来了？不管了，反正我吃饱了，我先走了。你这孩子，你爹来了，你跑什么？他是我爹没错，可他也不是我一个人的爹，他又不疼我，我见了他自然亲近不起来，那不跑还等什么？江福没有刻意压低声音，所以这话就被刚到门口的江素尽数听了去。还在用饭，怎吃得这样简单？回来的晚了，就想着简单吃些，好早些歇下。沈云说着望了女儿两眼。福儿这孩子今天受了惊吓，想着让他早些休息。福儿，他喊了一声爹，江福才不情不愿地喊了他一声。福儿吃饱了吗？吃饱了。话落，他又问：爹爹吃饭了吗？江素看他小心的样子，再听着他关心的话语，先是一怔，很快神情便软和了。哈哈，还没有。江福立马就跑出去让人添碗筷，他还张罗着要人添些菜，被江素阻止了。哎，不了，福儿，就这些好，太晚了，平日就简单吃些就好。江福怎么让他安然无恙的回来了？江福平安无事，江之已经恼恨一下午了，这会儿刚进门又被自己姨娘发难，江之也有些忍不住。我怎么知道？我按照你的安排，神我领进寺庙了，他住的地方我也告诉对方了，可结果呢？错过这一次机会，他的婚事在即，我们根本就没有下手的机会了。没下手的机会，就代表着要眼睁睁地看着江福嫁进高门，这是他们非常不愿意看见的事，不愿意看见，却又无力改变。祖母，成哥回来了，去看过你姨娘了吗？回祖母还未曾，想着多日未见祖母，就先来看望祖母。祖母近日可安好？姜维支着腿坐在卫士旁边，一副二世祖的模样。祖母，这个糕点好吃。成哥，你姨娘也多日未见你了，去看看你姨娘吧。是，那成儿明日再来给祖母请安。哎呦，瞧瞧我们维哥都瘦了，肯定是读书辛苦了。祖母，你都不知道我们学院整天准备的那些吃食，你简直就不是人吃的。哎呦呦，让我们维哥受罪了。姜维更来劲儿，这书读得真受罪。哎，祖母，我不读书了好不好？
这可不行。威哥啊，你平日怎么着都行，唯独这个祖母不能纵着你呀。书还是要读的，读了书，考取了功名，日后才能有出息。读书上，你还是要跟你弟弟学习的，要能吃得了苦。你今天吃了苦，将来才能显贵。姜维的不耐烦全摆在了脸上。我还没去看过母亲呢，我先去看看母亲，就不叨扰祖母了。哼！说完还轻哼一声，抬腿就走，连给卫士反应的时间都不给。他这种操作不是第一次，但凡提到读书，但凡拿他跟江城比较读书，他定会满脸不耐烦的撂脸子。哎呀，大少爷半个月未归家，肯定是惦念夫人的。嬷嬷不提沈云还好，提起沈云，卫士的火气瞬间就有了出口。姜维跋扈乖戾，卫士舍不得说他，但卫士会觉得都是沈云的问题。幸好是不常回来的，若是常回来的，维哥这孩子还不知道会让他养成什么模样。我若不是身子一直不太好，维哥这孩子我就该养在身边的，也不至于让他给维哥耽误至此。都说慈母多败儿，这话我瞧着是不假。那杨琼香别的不说，就教养孩子这方面，我瞧着还是比他强些的。成哥这孩子虽然看着懦弱了些，可读书上一向是用功的。维哥这孩子，不过幸好福儿这孩子争气，如今他攀得了国公府这样的好亲事，日后维哥在亲事上也好挑拣些。去看过你祖母了吗？江城回身看了一眼门，杨琼香立马示意丫鬟出去，顺便带上门。屋内只余他们母子二人了，江城才满脸阴郁地坐下。那个死老太婆还是这么偏心。这话说完，江城自顾地给自己倒了杯茶水，喝了一口才抬头看杨琼香。江府攀了国公府的亲事，这个不要脸的蹄子，胆大包天，在公主府不顾脸面地扑上那宁国公，当众抱着那宁国公就亲起来。就这样国公府就愿意娶她了？那宁国公这般不在意一个妇人的德行吗？切，哪个知道那宁国公抽的什么风啊？他这些年都不娶，好些人都以为他有龙阳之好呢，谁晓得他好这口呢？饿了吧？我让人准备饭食。饿死了，快给我弄些好吃的。沈云看着他不同于以往的心疼，而是面无表情的反问：是学院没管你饭吗？姜维这个时候还没看出来自己母亲的不同，还在不耐烦的抱怨：学院的饭那是给人吃的吗？不是给人吃的，那你天天吃的是什么？母亲，你这是怎么了？我难得休沐回来，母亲你这是干什么？你若是不乐我回来，干脆就直说，我也就不回来了，还省得回来受你们的气。给我坐下。姜维还是第一次见沈云这样发火，多少有些害怕。不是，我难得回来，这火气往我身上发做什么？你也知道你难得回来，就是让你给我们脸色看的。你眼里还有没有长辈？你还知不知道我是你的母亲？谁让祖母说我来着？卫士虽然多有为难沈云，但卫士对姜维这个孙子如何，沈云还是有眼睛能看见的。你祖母说你什么了？他让我跟那个江城比，我用得着跟他比吗？我是江府的嫡子，他算什么？一个低贱的奴才。是我没有管教好你。姜维单手捂着脸，眼眶也是通红，他也是浑身颤抖，像一头愤怒的牛犊子似的瞪着通红的眼睛，仇恨地瞪着沈云。
休得让我再听见你口出污言秽语，不然……姜维一脚踢翻了椅子，头都不带回的从沈云的院子离开。一书书到头，富贵不用愁；二书书到头，无病又无忧；三书书到头，多子又多寿。齐婆婆说着吉祥话，把她一头乌黑顺直的长发一点点的盘上，戴上头饰。这发从今日起就盘上了，日后她就是一名妇人了，不再是姑娘家了。一阵恍恍惚惚，就在江府恍惚着的时候，姜枝领着自己身边的丫鬟来了。这些香包都是我亲自绣的，望大姐姐日日带在身边，能让大姐姐心情舒畅。这个是姨娘让我带给你的，姨娘身子不适，不能来亲自送姐姐出嫁，希望大姐姐不要介意。姜枝自己就送了几个自己绣的香包，她帮香姨娘带的盒子里装的却是一个赤金的镯子，看造型还不小，就是不知道是不是空心的。谢过姨娘了，不过姨娘怀着身子呢，能理解，你也别介意。我介意？我介意什么？江府脑子是不是有个洞啊？明明是你娘不让我姨娘出席的，给勒令在院子里。你倒是没有一丝心虚，怎么还能说出让别人别介意这种话的？你怎么想的？啊，这是敷了多少粉呢？夫人，国公府那边来接人了。沈云这才抬手用帕子按了按眼角，然后语带哽咽的叮嘱：去到了国公府了，不要任性，凡事啊多与自己的父亲商量。沈云还想说些什么，最后却是哽咽的说不下去了。说什么呢？那些交代的话是一代一代的传下来的，每位姑娘出嫁的时候，娘家人都是这么叮嘱交代的。可这些话哪一句又不是在提醒当女儿的委屈自己呢？所以沈云说不下去了，直到有人领着姜维等在了门口，沈云才拍拍姜福的手背。好好的。一个略显单薄的身影站在他身前，小袁在他耳边低语：小姐，少爷送你出嫁。他能背动我吗？我怎么就背不动你了？说着他还嘟囔了一句：都说读书人手无缚鸡之力，我读书都不行，我还能没力气吗？我就这么没用，一头也不探一头是吗？你也太看不起人了。是我小看人了。说着他在小袁的搀扶下跳上了姜维的背。可能17岁少女的身量确实单薄，所以13岁的少年也背得起。姜维背着他先是拜别了父母跟祖母，之后又背起他往府门口走。姜家的府门口今日十分的热闹，宁国公府赵家来了不少人接亲，打头的就是坐在高头大马上一身红衣身姿卓绝的宁国公赵渊，跟着一起来接亲的有陈国公、昌伯侯、武安侯等几位世家公侯。这几个人基本都跟赵渊年岁相当，也有比赵渊还大上几岁的，孙子都有的人。你这要是再晚上几年娶，我们这帮人可就真成老头了，到时候就是花甲老翁披红挂绿喽。陈国公说完这话，一众人又是哈哈大笑。前厅到府门口还有些距离，大家也都担心身量单薄的姜维会背不动姜福。姜福自己也有这个担心，你要是背不动我，可以放我下来，我自己走也是一样的。姜维就会把人背到大门口了，别说，确实是有些吃力了。你别小看人了，我肯定能把你背到轿子那里。姜维停顿了一下，积攒了力气，就一步一步地往前走。单薄的少年脸色憋得通红，把人背到了门口，眼看着就要到轿子跟前了，不知道谁碰了一下，还是脚下被什么绊了一下。姜维立马身子不稳，踉跄着就要摔倒在地。姜福小声的惊呼：怎么，我那便宜相公！一手抱着自己媳妇儿，一手抓着年幼小舅子的赵渊满头黑线。便宜！突然想把人给扔了。好，国公爷好身手！姜府的大门口响起一阵喝彩声，也不怪大家惊喝，实在是赵渊的身手着实惊人。乖乖，这男人的臂力真好，我现在的小身板不说100也有80、90吧，他就这么单手抱着我呢，嘿嘿，跟抱孩子似的，床上也一定很厉害吧？我是上辈子刨人祖坟了吗？谢姐夫救命之恩，大恩不言谢。日后姐夫若是有用得着我姜维的地方，自当死而后已。
赵元扶额，姜维的年龄对于他来说实在是太年幼了，一个13岁的孩子，给他当儿子都嫌小的年纪，现在成了他的小舅子，而且这小舅子还挺自来熟，这一口一个姐夫的，宁国公的眉头拧得仿佛能夹死苍蝇。哎呀，真是好体力，单手抱这么久，连呼吸都没有加重，这不得一夜7次了啊！赵渊嘴角抽了抽，姜福最后说是进轿子，不如说是被人扔进去的。这一扔得姜福坐在轿子内呲牙咧嘴，人长得人模狗样的，但看样子有点像家暴男。家暴男又是什么鬼？不行，家暴男可不能要，看样子得找个办法和离了才好。就赵渊这样的家暴男，他打我，我顶多就吭一声，绝不带多吭的，因为直接一拳就被打死了。已经翻身上马的宁国公低头看了看自己宽大的手，还象征性的握成了拳。再想想姜福那小身板，就他那样的，赵渊觉得自己一拳能打3个。不过合理。宁国公紧绷的唇角直抽抽，果然他以前的想法是对的，宁愿娶新寡，都不能一把年龄了还找年轻的小娘子。如果爱是命中注定的相遇，为何还会有这么多痛苦？是什么遮住了你的双目，不再珍惜我的付出？哎呦呦，好好，太好了，咋那么好呢？儿媳妇娶进门，不久后我就要抱孙子喽！哎呦，真好！100年后到了地下，我也能昂首挺胸喽！1拜天地，2拜高堂，夫妻对拜。就算是天定的良缘，也会有辛苦，对和错都不必太在乎，为爱退让并不是输，抓紧你的手，走过我的朝朝暮暮。乖乖，好像真的结婚了，以后要跟男人睡觉了。如果爱是命中注定的相遇，为何还会有这么多痛苦？是什么遮住了你的双目，不再珍惜我的付出？如果爱是两心相约的守护，为何还会有这么多算数？是什么挡住了我的脚步，不再心疼你的无助？就算是天定的良缘，也会有辛苦，对和错都不必太在乎，为爱退让并不。见过大小姐。江夫立马抬头，就见赵婉君提着一个食盒进了门。饿了吧？我让下人准备了一些吃食。说着话，他已经走到了桌子边。想着你早上起得早，肯定到这会儿一直没有进食，饿得久了，不能一下吃得太油腻，也不能吃些干硬的，再伤了胃口。要是光喝粥，我想着再吃不饱，所以又让人添了碗面。来，快点尝尝，
看看这个饭菜合不合你的胃口。婉君你对我太好了，不愧是我的好姐妹。我肯定对你好啊，我还等着你跟爹爹早日给我添个弟弟呢。你这般不好意思，那明日我给你进茶改口怎么办？江福突然愣住了。就好像是有这一茬，只不过他把这一茬给忘了。明日我可就要改口叫你母亲了。其实这会儿我就该叫你母亲的，但是我也想到你肯定会不好意思，所以我就先不喊你了。不过明日我肯定是要改口的哦。要不私底下咱们还是姐妹相称？这怎么行呢？你是爹爹的妻子，不管什么时候什么地方我都不能跟你姐妹相称了。而且你日后若是生了弟弟妹妹，我要是再这么不懂事，那岂不是带坏他们？那你以后每次喊的时候小声一点，我害羞。会的。婉君你真好。那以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我有点尴尬，要不还是装睡好了。就真要跟男人睡了，就不太好吧。不过我这会儿装睡呢，他不知道我到底睡没睡着，应该不会对我下手的吧？应该是的。筒子，江福开始呼唤系统，不知道是不是知道接下来要发生少儿不宜的事情，所以系统提前回避了，还是其他什么原因？之前一喊就有回应的系统，今天不给回应了。天不佑我呀！算了，装死吧。江福的每一句心声都被赵渊收进心里，他抿起的唇角映荡着笑意。他一步一步往床边走，还故意放重了脚步声。拢拳放在唇边，赵渊故意咳了2声，然后他就看见床上那颗背对着他的脑袋，肉眼可见的往被子里缩了缩。这么快睡着了？这就蒙混过去了。应该是蒙混过去了，毕竟我年轻，倒头就睡。赵渊嘴角抽了抽，赵渊掀开被子。他要跟我一个被窝睡？难不成还分床睡？今天分床，明天他不受待见的事儿就会传遍整个京城。他到底有没有想过这些？也对，年轻嘛。虽然道理宁国公自己都懂，可自己的床上多躺了一个人。宁国公僵硬地躺在床边，无所适从。赵渊正无所适从着，江福为拉开两人的距离，假装梦呓着，又往床里面滚了滚，顺便把被子也给带走了。本来就盖着边角的宁国公，这会儿身上是没一点被子了。赵渊不知道扔的什么东西过去，屋内的烛火全都熄了。灯熄的那一刻，宁国公没任何犹豫的去扔属于自己的被子去了。少女的馨香撞了满怀，而且触及的手感真的很绵软。夫人，今晚是我们的洞房花烛夜。毫无经验的女人对上毫无经验的男人，结果就是这然是黑熊化身吗？却未见是你，时光如刀绞，突然醒，谁言辞早早抱住心，轻渺渺只盼你未来袭。寥寥几里雨遥遥，你身影窈窕，栖息我梦里。小小几度雨小桥，有情影袅袅，却未见是你。时光如刀绞，突然醒，谁言辞早早抱住心。救命啊！再这么折腾下去，我小命就要交代了。睡吧，时间不早了。大哥，你还知道时间不早了？长得人模狗样的，折腾起人来你是没完没了啊！真是人前禁欲，人后禽兽，川剧变脸，没你我不看。赵渊满头黑线，
是不是睡不着？他沉哑的声音在黑暗里响起。躲在被子里的江福立马一个机灵，然后又往被子里缩了缩。睡了。被子里传出他嗡嗡的声音。赵渊很满意，抬手帮他拢了拢被子，说：早些休息，明天一早还有事。说完这句话，赵渊不知怎么想的，就伸手把人揽进自己的怀中。被他揽进怀里，江福也不太敢挣扎，他怕他以为他是睡不着。老老实实缩在赵渊怀里的江福以为自己会睡不着，可谁知没多久他就睡着了，听着怀里传来均匀的呼吸。黑暗中，赵渊的嘴角却染了笑意，笑什么他自己也不知道。然后很快他也睡着了。天亮得很快。什么时辰了？快传11刻了。小袁可怜巴巴地说。小袁说完，江福也惊了。这个时辰好似比身上的那些印记还让他震惊。很难不震惊好吧？身上的印记没醒之前也多少有些预料的，毕竟昨晚赵渊真的很不做人。但这么晚起来，江福又问：国公爷呢？好像是去前院了，让我们不要打扰夫人。可是奴婢瞧着实在是太晚了，想着还是叫小姐起来。小袁，你做得对。说完顾不上尴尬，赶紧在小袁的帮助下手忙脚乱地穿衣服。新媳妇儿第一天，全家人都坐在那儿等着自己，而自己到这个时辰才起床。哦，我的妈呀！想随即砍掉一个人的屁股啊！要不就摆烂吧，爱咋咋地吧。宿主，原主的要求是要求高价且幸福一生的，高价算是实现了，可幸福一生，宿主，你这才刚成亲。你不是消失了吗？我还以为说我已经完成任务了，所以你消失不见了呢。所以你现在是几个意思？系统休息了。系统不好意思说自己是为了避免某些少儿不宜，提前关闭了沟通系统。系统是个害羞的系统。休息？你们系统还需要休息的？要休息的。我要现在撂挑子不干，等后面要是和离了或者被休弃了，是不是有可能还需要重塑啊？是的，若是宿主不嫌麻烦，可以先躺平一下，等下一次再认真的完成任务。不必了。早饭吃完，赵渊的2位叔叔还有事就起身告辞了，2位神母也就没有做，跟着一块走了。他们走了，赵渊也说自己还有公务要处理，就去书房去了。陈老夫人忍不住骂他：公务的，公务是能喊你爹还是怎么地？那个福儿啊，母亲这么叫你可以吗？江福赶紧点头。母亲啊，一向口无遮拦惯了，刚刚的话让你笑话了。没有，我反倒是觉得母亲是性子宽厚的人，不拿我当外人才当着我的面就说了这些话。哎呦，福儿啊，听你这话，母亲也就跟你说句掏心窝的话吧。你看我们这国公府，庭院深深，门院够大的吧？可这正经的主子，你掰着手指头数，统共也就3个人。如今好了，如今又添了你。我们国公府人丁凋零，渊儿他又经常去军中，不常在家，所以我们这国公府看似门院高，但真的不似旁人家规矩多。所以福儿啊，你以后尽可由着心来，不用太考虑规矩的事儿。这请早安茶的事儿啊，也就今儿个这一回，从明日起你就不用了。家里没什么人，我们就不讲究那个了。陈老夫人说这话其实是有私心的。江福早上为什么出现的那么晚？他用脚趾头想都能想得到。既然他想要孙子孙女，那孙子孙女从哪儿来？还不得是儿子儿媳妇努力。这有句话怎么说来着？你不能既想马儿跑，又想马儿不吃草。想要儿子儿媳妇努力造个孙子出来，你还像瘟神似的天天盯着人家，等人家去给你请安，那年轻人有多少精力啊？所以这请早安茶的事儿可以直接免了。母亲，这怕是不妥吧？
这事若是传出去，旁人该说是儿媳妇不懂事了。你放心，这事儿没人往外传。你呀，跟渊儿目前最重要的事儿就是给母亲添个孙子。有了这个呀，别说是什么请安眠了，就是明日让母亲闭眼，母亲都愿意。母亲可不敢说这个话。是。他说着又侧过脸去呸了几下。呸！如今渊儿跟你成了亲，母亲只等着抱孙子呢，肯定要多活几年，最好是活成老妖婆才好呢。这样啊，我不仅能看到我的孙子孙女，我将来还能看着孩子们成亲，再添重孙子呢。母亲一定长命百岁。婉君去给母亲煮碗消食汤吧。虽说早上就已经听过赵婉君正式开口了，那个婉君啊，你看，要不这私下里你就别喊我母亲了，你跟以前一样喊我名字就好，被个同龄人喊母亲。母亲，这与理不合。拒绝不了被叫母亲，江福拒绝了那碗消食汤。不用了，我走回去就好了。拒绝消食汤是他最后的倔强，仿佛这样也就拒绝了赵婉君喊他母亲一样。这会儿回到主院，赵渊不在，江福也决定不管他，所以吃饱喝足后很快就睡着了。赵渊回到房间的时候，看见的就是江福仰躺在床上，整个人铺开成了一个大字，躺在那里呼呼大睡。江福睡觉的时候是一个人睡的，等到睁开眼睛时，旁边却多了一个人。江福下意识地躲闪开了些。国公爷，国公爷，你不是在书房吗？休息一会儿。哦，那国公爷你继续休息。江福说着话就准备从他身上爬过去，只是刚爬到一半就被人拦腰搂住了，把人搂住，让人顺势骑在自己身上。夫人这是做什么？江福看看自己如今的姿势，再看看躺在那儿的赵渊，以及他放在自己腰间的手，那个什么，这人是不是误会了？我不是想爬你，我是想爬下床。赵渊从来见的都是别人往他床上爬，往他床下爬的这还是第一个。我想下床，因为国公爷您躺在这儿，所以江福那个表情意思就是你懂的。赵渊恍然大悟的哦了一声，随即起身，他就那样一手揽着坐在他腰上的江福，随后轻身坐起。哇，老男人这腰老好了，难怪昨晚能折腾那么久。老男人赵渊嘴角直抽抽。夫人下次有需要直接说就好，不用这么见外。自己好像有些自作多情，因为赵渊说完话就把他从自己腰间撸了下来，小心地给他放到了床边坐好，示意他可以穿鞋了。果然是我自作多情了。你也没有自作多情，只是我不想让自己看起来太懵了。他到底是碍于自己的年纪，不想自己太过没脸面，再就是江福的年纪还小，他也不想因为这事儿吓到他。赵渊起床后又去了书房，一直忙到晚上吃饭才回来。见赵渊回来，江福有些惊诧，惊诧之余也不忘问国公爷，你吃过饭了吗？夫人吃过了。他特地赶着时间回来陪他吃饭，难道说他的用饭习惯跟旁人不同？如果是这样，那下次他需要调整。哦，还未曾呢。国公爷可有什么想吃的菜？夫人看着安排便可。他没有特别的要求，江福也就抬抬手让小蝶继续去传菜了。没有特别的要求，那就是多加副碗筷的事儿。可能是彼此间都不太熟，两人那叫一个相对无言。倒是吃饭的时候，赵渊还是用公筷给江福夹了好几次菜。国公爷，你这院子怎么都没什么东西啊？赵渊闻言，把自己的目光从书上抬起来。我不太有时间管这些。府里的下人可以弄啊。我不喜欢。我不喜欢下人随意插手我院子里的事。听着他的疑惑，赵渊抿了一口茶后就开口解答。有一就有二，有小就有大。更何况是他这种大龄寡男，他今天同意谁在他院子里种下一棵草，明天他对那个人就是不投。
不管那个人是男是女，是28少女还是50老妪，到时候在他这儿都会是特殊的存在。他说完，见江福两眼亮晶晶地望着他，沉吟了下问：你有想种的东西？我想在那棵银杏树下做个秋千，我闲来无事可以玩。明日我让莫叔跟管家说。他说完，江福还眼眸晶亮地望着他。赵渊就知道这是有话没说完，就问：还有什么想种的吗？还可以种几棵桃树吗？我看院子挺空的。赵渊腹诽：你不是想栽梨树、桂花树、搭葡萄架，甚至你还想辟个菜园子种菜吗？索性你一次性都说了吧。想了想，赵渊说：之前这个院子一直没有女主人，所以一直荒着。如今你是夫人，你想种些什么，你自己看着安排就好，不用特意征得我的同意。江夫立马给赵渊扶了一礼：谢谢国公爷。夫人倒也不必这么客气。旋即他又说：夜深了，夫人歇歇。这也就现在7点多钟的样子，谈不上夜深吧？赵渊心里回道：不然呢？非要到3更天了才叫夜深吗？江福虽然心里吐槽睡觉时间太早，但他嘴上并没有任何异议。说是时间早，江福洗漱一番，也就快到了9点钟。赵渊比他先洗好，洗好之后的赵渊也没有躺在床上，而是倚在书桌边看书，时不时地抿上一口茶。江福想，喝那么多茶睡得着吗？手脚都擦好东西后，小渊很自觉地退下了，江福也爬上床。在江福爬上床后，一直盯着书看的赵渊这时候就站起身，然后灯就灭了，屋内陷入黑暗。江福赶紧钻被窝里，躲在被窝里缩着脑袋的江福感受着赵渊一步步靠近床，还在外侧躺下，他的心里又开始跑火车。今晚我是装睡还是不装睡好啊？好像装睡也没用，昨天装睡也被办了，那就索性不装了。要办就办吧，左右也不是第一次了。再就是这男人长得好看，身材也好，我也不吃亏。就是今晚这男人好像一直躺在外面没有动。陷入睡眠的前一瞬，江福还在想，果然啊，人还是得服年龄的。你看看，看着再年轻也没用，这一个晚上就把人掏空了。唉，赵渊彻底忍不了了。本来平躺着费力压抑自己人性本能的人，这会儿是怎么也忍不住了。但等他怒而起身，而且想对江福证明他并没有被掏空，且还很有用的时候，他发现江福已经睡着了。赵渊顿时有种冤屈无处诉的感觉，他是被掏空了吗？他还是看他4只麻杆似的，那腰细的也仿佛大力一点就能掐断。尤其是他昨晚的模样实在可怜，当然早上他满身青紫印记的样子也很可怜。他是综合种种才想着说放过他，说到底还是个孩子，他已经30多岁的人了，小姑娘不懂事儿，他总是要懂事儿的。他把人娶进门，总是要对人多加照顾的，可结果成了他年老无用了，是吧？真是不识好人心啊。赵渊这样想着，就想把人给扔下床去。大手在他身子四周游移，最后江福就跑到了某人怀里。江福第2日醒来的时候，赵渊也依旧比他早起床，正在院子里打拳的虎虎生风。江福本来也是不知道的，是小袁一脸兴奋地告诉他：夫人，国公爷在院子里打拳呢。江福一下子就清醒了。啊，打拳？还有这热闹看，我要看。在哪儿？在哪儿？赵渊不愧是行军打仗的，江福虽然是外行，可也能看出他的拳每一拳打得都很漂亮。而且赵渊打拳的时候只穿一件衣服，他应该是打挺长时间了，单薄的衣衫早就被汗湿了，这会儿贴在身上，能清楚地看到肌肉线条，那种似露不露的感觉，就好像美人穿着薄纱。
乖乖，真诱人啊！脚下一个踉跄，赵渊差点一头栽在了地上。国公爷难道又虚了？我现在是他的妻子，要不要炖点什么大补汤给他补补身子？这样好像是好些，但要是不补的话，他比我大13岁，古人又死得早，我25岁左右他就该死了吧？到时候我就可以继承他的家产，然后我再找2个年轻的。嘿嘿，嘿嘿，美滋滋。赵渊嘴角抽了抽，拳头握紧，额角青筋蹦起。早死！你25岁我就该死了？你可真敢想啊！还什么继承我的家产，再找2个年轻的，这是想干什么？想灭手？赵渊想，他绝对不可能让这种事发生，江福也休想实现他的美梦。这样想着，宁国公就收起拳脚，不打了，没心思打拳了。他本来也就是打拳消磨时间的，平日就是早起练武，不可能练这么久的。是因为今日是江福回门的日子，他得等着江福，所以就想着打会儿拳。等赵渊黑着脸转过身，见江福衣衫不整，披头散发地站在廊下的时候，又是一阵头脑发懵。国公爷真厉害！国公爷，你拳打得真好，绝对一拳就能把我打死。赵渊扶额，回屋去，外面早起凉。江福摇头，不感觉凉啊。他注意到赵渊落在他身上的目光，他想他知道原因了，这是嫌他衣衫不整啊。切，老男人还怪古板的。赵渊气得嘴角直抽抽。太好了，小姐，我们马上就可以见到老爷和夫人了。哎呀，回门啊，回门！小姐你忘了吗？哎呀，江福拍了拍自己的脑门，别说，他还真的忘了，还是没有经验啊。因为要回门，江福的心情也更加活跃。虽说他是川的，跟江家人没有太过深厚的感情，可沈云这个母亲对他挺好的，他住的那个小院子他也有了感情，他还挺想念的。我吃好了，您慢用。他说完就要出门去。赵渊无语，夫人这般急匆匆的。我回门啊，今天我可以回门了呢。江福不是古代人，可也知道古代嫁出去的女儿回趟娘家不容易，如今有光明正大的机会，他肯定得把握住啊。夫人就这样回去？对啊。江福说完，下意识地看向小圆，用眼神询问小圆有什么不对吗？小姐，你要跟国公爷一起回去啊？对哦，我这是回门，一个人回去会被传承不受待见的吧？这样想着，江福赶紧把脚步挪回去，脸上摆上了讨好谄媚的笑。国公爷，您吃好了吗？夫人吃好了吗？既然夫人吃好了，那便命人牵马车。国公爷不吃了吗？赵渊起身，夫人思念亲人心切，为夫少吃一顿不碍事。我怎么瞧着你有些阴阳怪气的？我这不是体谅人吗？也不着急，这一时半会儿的。国公爷，您还是吃饱些吧，毕竟这一把年纪了，到时候来个低血糖什么的，我可赔不起。这是又嫌弃我年纪大？低血糖是什么意思？赵渊不知道，但从江福的表情跟他的语气来分析，赵渊敢断定这不是什么好话。走吧，时间不早了。切，果然人上了年纪就是事儿多，说什么少吃一顿，结果让你吃也没见你吃啊。怎么又扯到我年纪了？我到底是什么年纪？30岁，就是有了一定年纪了，可也没到要死的年纪吧？就江福这语气，好像他明天就能见到棺材板一样。马车前面还站着他的便宜爹，他娘沈云，还有他的便宜祖母跟弟弟。江芝跟江澄也在，就连香姨娘跟红姨娘2位姨娘也都出来了。哎呦，这江家真是拿出最高规格来接待赵渊了。对于这个，赵渊不置可否，他甚至都不意外，毕竟他的身份在那儿。若非姻亲关系，
江府这样的门庭，就是邀请了他，他可能都不会来。但如今搀扶了江福下马车，赵渊很恭敬地对江素拱手行礼。说实在的，江素很无措。国公爷，赵渊没有应声，因为如今的身份限制，赵渊也不敢理直气壮地应声。快进屋吧，不要站在这外面了，进屋说话。怎么带了这么多东西回来？哎呀，都是婆母让我带的，我也说多了呢，婆母非得说不多，说是你们不嫌少才好呢。亲家夫人太客气了，这哪里少了？大家相互间说着客气话，一步去了江家前厅。进了前厅，江福又拿出了赵婉君给江家众人准备的礼物。魏氏跟沈云两人都对赵婉君的绣工大加赞赏，偏偏江之不怀好意的来了一句：哼，姐姐可真是好福气，有这么一个孝顺的孩子。赵婉君在名义上就是江福的女儿，虽然他们一般年岁，可赵婉君是赵渊的养女，赵婉君喊赵渊一句爹，江福嫁给了赵渊，赵婉君自然要喊她母亲的。是孩子没错，可到底不是亲生的，而且江福刚嫁过去2天，这个时候提这个，不就是故意给人添堵吗？你姐姐是有好福气，可惜你母亲没有福气。话落，魏氏的视线就落在了杨琼香的身上，把矛头对准了杨琼香。当时就不该让你母亲心软，把你交给一个小娘教养，养得你如此上不得台面。杨琼香起身就给了邻座的江之一巴掌。不知轻重的东西，你嫡姐也是你能说的？放肆！放肆！她一个小姐，正儿八经的主子，轮得到你一个姨娘训斥了？当家主母就坐在这里，都没有说话，你一个姨娘发什么威风？你今日这样当着我们的面打府内的小姐，明日你想干什么？连我们一起打吗？真是混账东西！孙嬷嬷，魏氏换了自己身边的嬷嬷，送她回自己的院子，然后命人看着，在她诞下小少爷之前，都不准她再出院子了。云儿，等她肚子里这个孩子生出来，就放在你的跟前养。杨琼香听了这话，整个人直接傻掉了。不，她张着嘴，只能轻微的发出声音，过度的惊惧让她失声了。魏氏已经不想看见她了，让人给她拉扯下去。你也下去处理一下。江之这会儿已经没脸坐下去了，捂着脸就走了。唉，早前看着他还是个好的，怎的如今愈发的没有形状？偏厅内只沉寂了一会儿，又重新热闹起来，因为江福也给魏氏他们带来礼物，连带着红姨娘也有一份。红姨娘接过属于自己的礼物，很是受宠若惊。谢谢大小姐。江福笑吟着开口：姨娘客气了，姨娘瞧瞧，可喜欢？红珠的是金簪子，魏氏跟沈云的东西自然不必说，也都是贵重之物。没了江之跟杨琼香母女，厅内气氛可以说是一片和乐。江福他们这边和乐，杨琼香跟江之那边就不和乐了。谁让你说那些话的？你的脑子是被狗吃了不成？我说什么了？我说的不也是实话吗？以前类似这样的话，我也没少说呀。但那个时候那个老太婆也没说什么呀。她如今这般，不就是看那个江福高价了吗？她自己想捧那个江福的臭脚，你怪我做什么？你埋怨我，我埋怨你了吗？你刚刚听到那个老钱婆怎么骂我的吗？她说我是小娘养的，要不是你当初自甘低贱，给人家当妾。江之一句话还没说完，脸上就又挨了一巴掌。杨琼香的眼泪再也忍不住从眼角滑落。自甘低贱，谁又会自甘低贱？谁不想嫁给别人当正头娘子？贱人，你把铜镜给我搬过来。春草闻言，赶紧忙不迭地把铜镜给搬到了他面前。很快，春草的脸上就挨了2巴掌。贱婢，你故意的是吧？春草双手捧着铜镜跪在地上，闻言只把头垂得更低，他整个人都很惶恐，他不明白自己又哪里做得不好了。见春草低垂着头跪在地上不吭声，江之只觉得火气更大。怎么了？你还觉得我冤屈了你是不是？你自己看看，
我的脸成什么样了？你不知道给我上药吗？你提都不提，你是不是就想着我毁容了才好？我告诉你，我就算是毁容了，也轮不上你。我就是毁容了，我也是主子，而你是丫鬟，是贱婢。你这一辈子都只能是贱婢，是伺候人的奴才，包括你的孩子、你的孙子，都只能是奴才，伺候人的奴才。快去给我拿药来！春草被踹翻在地，听着这话，一个咕噜就爬起来，半刻停顿都没有，去取了药来给他上。上药的时候，他又因为春草手脚粗笨，大骂着春草。要是这会儿站在他院子里，能清楚地听到他骂人的声音。不过这会儿没人来听他骂街，因为江福他们都在前厅，江福、沈云他们在前厅说着话。很快就到了午饭的时间，午饭依旧是分开吃的。赵渊由江素跟姜维、江成陪着用饭，江福由沈云卫士还有红珠陪着用饭。姨娘，坐下一块用饭吧。红珠得了江福的话，也没有敢立刻坐下来，而是转眸看向了卫士。坐下一块儿吧，有丫鬟伺候着，不用你。红珠立马露出惊喜的笑来，恭敬地对着江福扶了一扶，才小心地坐下来。因为红珠的纤维不作妖，所以这一顿饭也吃得和谐，很快也吃完了。吃完了饭，陪坐了一上午的卫士身体有些不济，就回去休息去了。红珠一看这情况，立马就起身说：夫人，大小姐，妾这边也略感困乏，想要去歇一会儿。去吧，多注意身体。是，谢夫人。母亲，我觉得祖母的提议不妥。啊？沈云一时没想起是什么，就是香姨娘肚子里那个孩子生下来之后给你养。沈云闻言抿了一口茶，随后露出让江福放心的笑容。放心，母亲还没有那么傻，去替一个仇人养孩子。明明他可以生属于自己的孩子，可杨琼香那个黑心浪费的，这些年居然暗中给他下药，如今自己还给他养孩子。虽说这样可以惩罚到杨琼香，但沈云真的难以忍受杨琼香生的孩子在他面前晃悠，所以到时候就算杨琼香不说什么，他也会找借口拒了。小袁最兴奋了，小袁在江福的身后蹦跶着进院子，高兴的道：小姐，我们的院子还在。肯定还在呀，我们才离开家2天就不在了还得了。对哦，才2天，感觉都过了好久了。小袁，把我的躺椅搬出来，本姑娘要躺在廊下吹吹风，下次回这小院吹风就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了。小袁闻言赶紧跑去搬躺椅，等江福躺下了，小袁还去沏茶准备糕点，主仆俩默契地感受着从前的生活。竹林外的酒家传来边关外的声响，天地的爱恨让我祈祷，千万里山河不为我迁就，时间之短，情难相留，这份离愁，道不尽红尘为我。快，那里！避之不及，就听见对方哎呀一声，前方就有人影向他倒过来。姐夫，你家小姐摔了，还不快搀扶下去？发什么愣？语气很沉冷，还有些不耐。春草被吓得赶紧要弯腰去扶。姐夫，我的腿好像摔伤了，走不动了。你……他还没说完，赵渊就往身后抬了抬手。赵渊前面有江府领路的小厮，身后自然也跟着自己的人。莫叔很快就转身离去。你家小姐的腿摔伤了，还不去喊人？姐夫！这一嗓子把春草抬起的脚步吼在那儿。我真的好疼啊！你们江府大小姐嫁的好像是国公爷，而不是医馆大夫。赵渊说完这句，只似笑不笑的看了他一眼，就不准备再停留了。江之这会儿也有些傻了，他一摔没成的时候心里就有些慌，但他觉得不要紧。赵渊毕竟是武将，面对突如其来的物体肯定是下意识躲避的，但之后他装可怜，赵渊不为所动，他就有些慌。因为慌，所以刚刚的话是他最后的赌注。可谁曾想，江之简直不敢置信。他抬头看着欲离开的赵渊，这一次不是委屈巴巴可怜兮兮了，这一次是有些怨恨的。他不明白这人怎么能铁石心肠到这种程度的，而且他这般铁石心肠当初江福又是怎么成功的？听说江福亲了他一口。江之正想着要不要冒这个险的时候，江素已经提着袍脚跑来了。他跑得气喘吁吁，
何坚真的是跑得很快，他一过来就看见江之趴在地上，而且还是趴在赵渊面前，那手还想去扒了赵渊的衣角。江苏瞬时就觉得呼吸困难。江之，江苏死死地瞪着趴在地上的江之。赵渊这个时候转过身来，对着他一拱手：岳父大人，府上的二小姐摔倒了，小婿恰巧路过，但小婿并未学过医学，所以并不能帮上什么忙。是我御下不严，让国公爷看笑话了。您不是要去看福儿吗？那小婿就先行告退。赵渊走了，从始至终他连对方的袍角都没沾到。起来！爹，我摔到腿了，腿疼的厉害，爬不起来。对此，江苏一时间没招，他还没想好对策，得到风声的沈云已经带人匆匆地赶来了。扶二小姐回房，请大夫给二小姐检查身体。二小姐既然伤了腿，就务必好好在院内养伤。俗话说得好，伤筋动骨100天。那接下来的这3个月，二小姐就不要再出院子了。江之愣了，这是变相的让他禁足，只是不待他说什么，2个粗使婆子就一左一右的用力一扯，把他从地上拉扯起来了。之后也不管他反抗的力道，拉扯着他往前走。这就是你的好女儿。江苏面对沈云的怒火无言以对，只陪着笑。我不曾想过他胆子这般大，我已经训斥过他了，之后你好好管教一番，定不会再发生这样的事。可不敢，谁不知道他小娘是江大人放在心尖上的人呢？说完这句话，沈云也不再跟江苏掰扯，抬脚往江福院子走去。他去江福那儿，让江福回国公府去。这个家真的是乌烟瘴气，不过就是回个门，就出这样的事儿。江福的院子里，江福正跟小云坐一起喝茶吃糕点呢，突然就见赵渊来了。看到赵渊，江福立马起身，然后还抬手拍了拍自己身上掉落的糕点渣渣。拍完身上的，江福想想又抹抹嘴角，然后心里想，他怎么来了？来领我回国公府的吗？天色好像还早嘛。坐江福对面的小袁也手忙脚乱的起来，也是又拍身上又抹嘴。小袁着急忙慌的还被呛了一口，咳咳不停。还真是有什么样的主子，就有什么样的奴子。江福就侧身给他端了茶水。小袁去了一眼越走越近的赵渊，不敢喝。还是江福说，喝吧，这不是他们国公府，这里是江家，我是你小姐，我做主。小袁一想也是，赶紧伸手接了过来，还不忘说，谢谢小姐。国公爷，你怎么来了？过来看看夫人的住处。你不是已经来过了吗？我是夜探过，这没法辩驳。你看看我种的菜。然后他双目含着希冀望向赵渊，我之后能不能在你那院子里也种一点啊？倒不是缺这口吃的，江福就是觉得这古代太缺少娱乐了，想种菜来打发时间，等到菜长出来，天冷了还可以用这些菜涮锅子。夫人可能忘了，我们成亲了，那个院子也是你的。是，我也知道是这个道理啊，可到底咱俩不熟，我没太大的底气啊。赵渊嘴角抽抽，还要怎么熟？该接触的不该接触的，该了解的不该了解的都了解了，还要怎么熟啊？好在这尴尬的气氛没持续多久，因为沈云带着人来了。沈云一来，江福就不盯着菜看了，立马起身。母亲。江福快速走到沈云面前，一脸娇嫩。母亲，您怎么来了？母亲瞧着，这天色也不早了，你跟国公爷快回去吧。母亲，我还想再待一会儿，时间还早呢。回吧，不早了。回去了，你还得去老太君那儿坐一会儿，也不好耽搁得太晚。那好吧，那我改日再来看望母亲。沈云也温柔的点头，随后拍拍他的手。母亲去给你装点东西，你稍微坐一会儿就去前院吧。沈云说完这话，对着赵渊微微点头就走了。江福想说自己不需要什么东西，沈云却是说，这是规矩。
呸，还有上赶着当小三的呢，见不见呢？别说是姐的男人，就是姐养的一条狗，也不会轻易的让别人沾染啊。牙刷跟男人不与别人共用，你用了之后我还用不用啊？真是的。江福这样想着，还哀怨地扫了一眼坐在旁边的赵渊。好好的一个男人，都让他给爱脏了。赵渊默默无语，他觉得自己有必要解释一下。忘了和你说一件事，去你院子的时候，路上碰见了你的叔妹。你叔妹不小心摔倒了，好像把腿也摔坏了。哎呀，他把腿摔坏了呀！哎呀，这真是够可怜的。可惜我这会儿才知道，不然该去看望他一眼的，去了教他做人。赵渊看着他，咬着后槽牙，说着俏皮话，嘴角禁不住上弯。他捉蝴蝶绊了腿就摔了，我经过那里恰巧看见。听清楚了，我解释清楚了，我恰好经过，然后看见，无接触。还算你懂事。赵渊瞬间发飙，我一把年纪了，你用懂事评价我，是不是不太好啊？不过他去了一眼开始往马车外望，神情俏皮的江福，心道：算了，活泼就活泼一些吧，这个年龄总是要活泼的。活泼的江福很快就在车窗那里看见了卖刨冰的。卖冰的，我要吃。赵渊扶额，停！江福还没喊完，赵渊就把他抬起的手给拉扯了下来。江福好奇，怎么了？你想下车？江福指了指外面，有卖刨冰的。我知道有卖刨冰的，就是怕你买，才不敢让车停。他想说，现在这个天气就吃冰，是生怕自己不生病是吧？到时候生病了可麻烦得很，所以想都别想。我回府还有事，下次再买吧。好吧。赵渊低下头，虽然有一点愧疚，但不生病总是要好的。马车哒哒地往国公府赶。江福之后没有再说话。怎么不去帮夫人搬东西？莫叔想说管家领人在搬呢，想想还是算了，只转头出去了。赵渊站在原地等了一会儿，才等到了江福领着人进来。江福看见他好奇，国公爷，你还在这儿呢，怎么没进去呢？赵渊心想，我要是把你丢在这儿，你猜府里那些下人会不会背后嚼舌？怎么耽搁了这么久？耽搁了吗？没有吧，又不是我让你等的，你怎么还兴师问罪的样子？赵渊有点无语。先进去吧。老男人，到了更年期了吗？赵渊不知道更年期是什么意思，但老男人……对，我是老男人，我老的半截身子都要入土了，可我又不是贪仙的要强娶她的，是你大庭广众之下轻薄于我，然后我被逼无奈才娶的，我自己都成京城的笑话了。怎么的，在家也要被笑话是吗？赵渊这样想着，冷哼一声，走得很快。老男人真是阴晴不定。赵渊气得眉头紧皱。国公爷！赵渊身子一个踉跄，吓得莫叔捧着东西赶紧扶住他。国公爷，您怎么样？赵渊这会儿面色十分不好，莫叔吓得声音都带了颤音。问完，莫叔又惊慌地冲管家喊：快叫大夫！江福也被吓到了，赶紧冲到赵渊的身边，也伸手扶住他。国公爷，您没事吧？我天，他不会真的要嘎了吧？果然，找老公还是不能找年纪大太多的。他要是真嘎了，我不就要成寡妇了？年轻的寡妇。赵渊脸色更差了。莫叔，喊大夫，快点儿！这一声是赵渊自己说的，他发现人真的会被气死，他不能直接被气死了，不然真就如了某人的意了。赵渊只要想到自己死了后，江福就会带着他国公府的钱财仰面首。不行，还是别这么想了，要不然……府医很快就过来了，待府医替赵渊扎过针后，赵渊的面色就好了很多了。赵渊近些年还是头一次喊大夫治病，这一下子就惊动了陈老夫人还有赵婉君，他们先后来到前院。赵婉君来的要快些，她到底年轻，脚步快一些。陈老夫人也很快来了，两人前后脚程相差不过半盏茶的时间。陈老夫人一到就关心地问：哎呀，这是怎么了？回母亲，我们刚进院子，国公爷就突然不好了。只是突然心口不适。赵渊用这话告诉陈老夫人，
是他自己身体的问题，跟旁人无关。回老夫人，国公爷是……他刚开口就注意到赵渊警告的眼神，顿了顿，那句急火攻心就改成了国公爷是心火太旺，一时攻心导致的。听见是心火太旺，陈老夫人又开始骂自己儿子。怎么地？这朝廷要是离了你，还能倒了还是怎么地？你瞧瞧你这一天到晚操的心，你还能操心操的，差点一把心火给自己拱死了啊！赵渊，你可真够能耐的啊！你们赵家出了你这么一个忠义的子孙，真是你们赵家祖坟冒青烟呐！就是不知道，你要是年纪轻轻，一儿半女都不留，就一把心火给自己烧没了，这是你赵家的福还是祸？真有你的！休沐在家，你还操那些闲心？老夫人，国公爷这虽没什么大碍，但还是要休养的。意思就是您别骂了。哎呦，没热闹可看喽！赵渊气急，真是没良心！我害怕你会被责难，让大夫改了说法，可你倒好，看热闹没够。哎呀，老夫人！大夫一脸的为难。国公爷还病着。大夫说这话的时候，示意陈老夫人看自己儿子。陈老夫人一看儿子那脸色，想想还是把张开的嘴闭上了。他就这么一个儿子，现在也没孙子什么的，真给儿子气出好歹来，到时候哭的还是他自己。闭上嘴不再骂，闭上嘴不再骂，这怎么心火还能把人冲成这样呢？看着还怪可怜的。没等赵渊心里欣慰，就又听见，瞧瞧这扎的针，乖乖，肯定很疼，幸亏是没扎在我身上，我可怕疼了。赵渊扶额之后，江福转脸去跟大夫说话去了。大夫，您给开个药方，我让人去抓药，可不敢耽误了病。啊，对了，务必药到病除啊。药下重一点，苦一点都没问题。听说苦最能去心火呢。哎，大夫！赵渊联合着他心里的话，再看他这发亮的眼睛，直觉没好事儿，赶紧出声：我这边没什么事，你送母亲回去吧。江福看着大夫，不着急，我还有话想跟大夫说。赵渊猛咳两声，大夫扎的针在他身上抖动。大夫一看，赶紧道：夫人，要不您和老夫人、大小姐先避一避，小的这里还有2针要给国公爷扎上。具体扎在哪儿，大夫就没说，但看他那神情，怕是私密的地方。好吧，先避开吧。因为大夫的话，江福他们只能先出了前厅。脚踏出前厅的那一刻，江福心里冒出一句：待会儿我再回来跟大夫说，黄连最适合去火，开黄连放在药里。赵渊又咳嗽起来。江福送完老夫人回来，自然没能见到大夫，药也已经开过了。赵渊还说自己都吃过药了。江福一脸温柔：夫君没事儿，妾身就放心了。哎呀呀，还是回来晚了，不然那药方里好歹也能加了黄连进去。赵渊双眸凝视着他，最后似笑非笑地说了一句：夫人有心了。因为赵渊的心火太旺，当天晚上江福就表达了身为妻子的体贴。国公爷身体欠安，早些歇息吧。他还给准备了2条被子。赵渊无语：睡吧，早点睡吧，明日我还要上床。悲伤有情，而我愿舍弃余生的流年下笔，红线轻轻寂静，君心我心相印，让我真淡定。这里，对，是这里，这里也给我挖一下，还有这边，这边到时候搭葡萄架。赵渊上朝第1天，江福就山中无老虎，猴子称霸王了，开始折腾起主院来。主院偌大的地方，一个上午就让指挥人给挖得七零八落的。这事儿陈老夫人很快也知道了，不过陈老夫人不在意，只是对身边的人说：有他操心也好。渊儿那院子原本我就看不过去眼，不过那孩子一向主意正，
我也说不了他。如今倒是也有人能治一治他。院子一天下来被挖得七零八落的，待晚上赵渊回来也是没说什么。是准备搭个秋千，再种些梨树、桃树。到时候若还是有空的地方，还可以种菜。现在种啊，等到天冷的时候就能吃了。天冷的时候，我们可以一起吃涮锅子。注意身体。不妨事的，又不用我亲自干活，我就是动两下嘴，没事的，谈不上注意身体的。说着，他还跟赵渊隔着衣衫秀肌肉。嘿嘿，年轻不怕辛苦，不怕累。国公爷眼睑微垂。年轻好啊，不怕累好啊。年轻好，年轻好，年轻在床上也耐操劳。江福报应要来了，果然人是不能口出狂言的。由于不用请安，他一觉睡过了辰时，醒来感觉还一副没睡过瞌睡的模样。小袁还挺担心他。夫人，老话说得好，只有累死的牛，哪有耕坏的地？尤其还是赵渊这种上了年纪的男人，他就一天的狠劲而已。所以我不叫唤，我等明天或者后天再狠狠地打老男人的脸，更或许我今天晚上就能让他现出原形呢。江福这样想着，面上的颓废就一扫而空，继续斗志昂扬。婉君，等我的菜种出来了，我一定多送你2把。种菜？赵婉君略感诧异，因为她第一次见高门内院里有夫人说要在自己的院子里种菜的。江福作为一个新时代种花佳人，种地的基因刻在骨子里。他指着偌大的院子说：这么大的院子，要是不完全的利用好，不是浪费地方吗？要知道以后的房价那可是寸土寸金啊，像这么大的院子，要是盖了楼，卖多少钱呢？而且还是天子脚下的地方，所以不能浪费啊。种点菜好歹是吃进嘴里啊。哦，好。中午江福留他一起吃了饭。下午江福睡了一下午，他实在是有些疲累。下午睡多了的结果就是晚上睡不着。他睡不着，赵渊还喊：夫人，早点歇息。歇？江福都没来得及讲出完整的话，屋内的灯就全熄了。我不太困。赵渊觉得不困好啊，不困就不存在良宵苦短了啊。江福遗漏了一件事儿，那就是赵渊的年龄是真，可赵渊初开荤也是真。他在前2日能不放任自己，那实属他意志力跟自制力都强大，但不代表他就脱离了凡人。脱离不了凡人，自然逃不过真香气。如此这般也连过了5日。媛儿啊，你出去给我抓点补药回来。什么补抓什么，不需要计较价钱啊，这真的要大补啊！小媛看着自家小姐那乌黑的眼圈，还有消瘦下去的脸颊，也十分心疼，想着她给江福出主意。夫人，你看你要不要去看看老夫人？老夫人生病了吗？小媛摇摇头，指指她的脸，再指指她面前的镜子，希望江福能明白，她现在一副被吸了阳气的样子。老夫人一个过来人，一看就明白。老夫人抱孙心切，肯定是不会让儿子如此不知节制的。她自己先不说，江福这样身体要是出问题了，孙子是绝对抱不上的。懂。走，去看老夫人。陈老夫人看见江福也是吓了一跳。哎呦呦，儿媳妇呀，你瘦了。不知怎的，儿媳这几日吃也没少吃，可也没长肉。可是生病了。
没有呢。江福说到这里，好看的唇张了张，到底是没继续说下去。跟自己婆婆说自己老公那啥望太强烈，她到底是没那么厚的脸皮。晚上赵渊被自己母亲喊过去，听自己母亲婉转的警告自己，也是懵了。宁国公怎么也想不明白，怎么还能把房里事捅到长辈那里的？他少在心里嘀咕几句，老男人，看你还能逞强到几日？他也不至于这样天天为难他。其实就算他嘀咕他也准备今天晚上放他休息的。他眼下的乌青还有消瘦下来的脸颊，他都长着眼睛看呢。但所以那日在长公主府发生的事，是老天在让我适应没脸没皮的日子吗？赵渊这晚上是歇在书房的，没有回卧房。也不是他非得歇在书房，而是他母亲婉转的交代了，而且还派人看着他了。赵渊无语问苍天，人与人之间的信任啊。江福这一晚一个人躺在大床上呼呼大睡，第二天起来的时候神清气爽，一扫之前被吸取阳气的模样。小袁见自己主子精气神又回来了，就打趣的问主子，夫人，那补药还抓吗？暂时先不抓吧。国公爷昨晚一夜没回来。是，听说书房的灯一晚上都是亮着的，听说周嬷嬷在房外守了一夜呢。给婆婆点赞。神清气爽的江福以为自己逃过了操劳的命，没想到转脸就被婆婆抓了壮丁儿。福儿啊，这你嫁过来也有些日子了啊，府里这些庶务呀，你也可以熟悉熟悉了。我呢，你也能看到，我年纪大了。福儿啊，不是母亲多懒呐，实在是母亲年纪大了，整天的不是头疼就是心口闷的。哎呀，我有心再想帮你些日子，可是我我实在是没有那个心力啊。我跟你说啊，我但凡再年轻个10来岁，我指定不让你操心这些事儿。管家，母亲啊，我到底还年轻，怕是难当大人。我相信你，儿媳妇。母亲，儿媳妇呀，你好好打理这府中钟馗，这是重要的事，也辛苦，就是连渊儿也是不能轻易打扰你的。好吧，年轻人摆烂是不行了，总是要选择一样辛苦的，或白天辛苦，或晚上辛苦，那就还是白天辛苦吧。这些账本儿，江福大概翻了翻，对于他来说不是什么难事，算账嘛，他擅长。这些是府上平日里的开销、采买，还有人情往来的支出。其他的庄子、店铺、田庄，等过几日你上手了，我再让人送过来。还有那些掌柜的、庄头，我回头都领着你认面。之后这府上再有什么事儿，我就都让他们来过问你。能说不可以吗？他想说的，可一想到拒绝了这个，晚上就得操劳，江福还是闭上了嘴。有什么不懂的，也可以过来问我。江福乖巧的点头了。之后江福开启苦命打工人的生活了。管家不是个好活，可着实没想到这么繁琐。管家原来就连晚上各位主子的晚饭都得他安排。江福看着后厨的管事，嘴张了好几次才发出声音。往日的安排都是怎样的？后厨的管事赶紧回话。回夫人，因为国公府主子比较少，所以每个主子间所食的分量相差不大。抛开主子们不爱吃的，就都是采买当下新鲜的肉蔬。菜品呢？菜品的话，夫人这边没有特别的安排，就小的们酌情做。若是夫人有特别的安排，小的们就按照安排做。一听还有这好事儿，江福立马就说：“那就一切照旧。”后厨管事领命走了。江福长出一口气，心道：“幸好啊，幸好不用我想菜名儿，不然我分分钟不干了。这活太累了。果然，管家不是个好干的活儿啊。”不过通过后厨管事请命这件事，江福也有些明白为什么大家都要争管家权了。他这觉得无所谓，那是因为他在国公府是主子，在原来的江家也是正儿八经的嫡小姐，那管家权就在他亲娘手里，他完全没有被克扣吃食过。来到国公府，国公府人口简单，他又是正儿八经的主子，
现如今管家权都落在他手里了，更别说什么被克扣事实了。因为没有这经历，他才觉得管家权不是很重要。可若他是什么妾室、庶女，又是那种人际关系复杂的，简直不敢想。涉及到活命的问题啊，可不得争得头破血流吗？是怪难的。因为理解了这其中的难处，江福就没有那么暴躁了，只是没那么暴躁了，但还是有暴躁存在的。所以等赵渊放牙回来，江福没有给他好脸色，不是没有给他好脸色，是压根儿没有给他脸色。因为赵渊进屋后，江福还趴在榻上的矮几上，在那儿勤勤恳恳地看账本。赵渊在他旁边站了好一会儿，他都没有动，就连小袁喊了他几声，他也是头也不抬。小袁喊夫人，他就但绝不抬头，喊得急了，江福直接在心里开喷。不就是他赵渊回来了吗？这有什么好喊的？他要有事儿，他就自己说了，他自己愿意跟个木桩子的站在那儿，关我什么事儿？难不成我还得跪下来给他磕一个？别问为什么这么阴阳怪气儿，也别问为什么火气这么大，问就是打工人的怨气比鬼都大。我这会儿的怨气可以养10个邪剑仙。他把这事叫打工，应该就是帮别人做伙计当帮工的意思吧。赵渊这样一想，有些哭笑不得。这怎么是给别人当帮工呢？这打理的都是我们国公府的账本，这些钱财以后都是留给我们孩子的。想到这儿，国公爷一张老脸莫名绯红。小袁偶扫一眼，觉得他那是气的，更加慌了，干脆上前去扯了扯江福的衣袖。夫人，国公爷回来了。夫人在看账目吗？那可不是，长俩眼睛的都会看。别问，问就是怨气大。是呢，母亲今日刚拿过来了，说是这府中的中亏日后就交给我打理了呢。完了，以后怕是过上早6晚9的生活了。这句心理活动刚完，江福蓦地想起什么，突然抬头看了一眼眼前的男人，擦擦的把眼前的男人给忘了。不只是早6晚9，怕得是早6晚11了。眼前还站着一个需要陪睡的大爷呢。12点睡，6点起，阎王夸我好身体。睡不够8个小时了。我现在叫什么？叫青少年啊，是祖国的花朵呀。干嘛呀？突然拿我当高中生对待是吧？这命运的齿轮转到这里，是我着实没想到的。不过我命由我不由天，我是绝对不会向命运屈服的。没等赵渊想他怎么不向命运屈服呢，就见江福把算计的目光放在了他身上。难道是想让我替他看账本？也不是不行吧，这事交给莫叔和莫奇做就行了。没时间睡觉是吧？都没时间睡觉了，谁还有时间那啥呀？老男人就自己玩去吧，我要坚决保证自己的睡眠，不陪老男人那啥，就可以稳稳当当的晚9睡觉。今天晚上就把老男人踢下床。这怎么不仅给我看脸色，连这事有冤无处说，赵渊只能摆好态度。夫人忙活一天了，也该休息会儿。小袁，帮夫人把账本都收起来，让人摆饭吧。夫人，若是觉得累，这账本也不是非要自己看，有什么事你尽量让管家去做。徐伯那个人在我们国公府做了几十年了，府中的事情交给他，你可以完全放心。啊？真的吗？赵渊点头。自然，府中的主子有主子要忙活的事情，总不能事事亲为。若主子都事事亲为了，还让手底下那么些下人做什么？在这一刻，严重跟资本家共情，并且理解资本家，成为资本家。当资本家果然比当打工人的感觉好，太辛苦了。谢谢。不客气，夫人，多吃点。江福风卷残云一顿扫，一桌子菜几乎全进他肚子后，他总算是心满意足地放下了筷子。吃饱了吗？吃饱了。不仅吃饱了，还有些撑得江福好半晌都没能动。等能动了，又去院子里荡了好半天秋千，
才算是好。当闻秋千觉得自己还能再吃一碗面的江福，忍不住感慨：年轻人胃口就是好啊。赵渊在一旁默默点头。看出来了，厨房刚送来的甜汤，尝一下。好香啊。哎，咱们今天还有餐后食啊？餐后食是没有的，但若是要的话是有的。这份甜汤还有治消食的作用。赵渊到底是担心他把自己撑坏了，但很明显他多虑了。国公爷，你怎么不吃？赵渊看着他快空的碗，就把自己那碗也推给了他。不是很想吃，夫人若是还吃得下，帮为夫效劳吧。哎呀，那我就勉为其难吧。嗨，这吃不下3个字说的实在违心，就改为勉为其难吧。赵渊嘴角抽抽，勉为其难？你改的就不违心吗？嘿，甜汤真好喝，还能再喝3碗。赵渊听着他的豪言壮语，犹豫着是不是真的在让厨房那边端3碗过来。但很快他就又听见：肚子委屈你一下啊，让我把它喝完，毕竟浪费食物是可耻的，光盘行动一定要从你我做起。从我个人做起。赵渊一时间是哭笑不得。晚上赵渊也是没敢碰他，一个是被他打工人的怨气吓到了，还有就是怕他再去老夫人那告状，然后他又只能被迫在书房洗漱，再就是江福吃的实在有些多，他不敢动他，还有就是他洗好出来，他已经趴床上睡着了。刚下朝的赵渊忍不住打了个喷嚏。这即将入伏的天气，而且赵渊还是武将呢。走在他身侧的太子忍不住侧目：国公爷，天气暑热，国公爷还需多注意身体。姑那里有一些皇后让人送来的补养品，回头姑让人送到国公府。劳太子殿下挂念，但补养品就不用了，臣可能就手感风寒了，顶多2日就能好，太子殿下不必担心。补养品，吃了补养品日子就更难过了。没吃补养品，精力都无处宣泄了。吃了之后，他原先倒是打得好主意，觉得夫人年轻，床上多操劳也是没事的。结果就是夫人不仅年轻，气性还大，主意还正，操劳得很了，就有办法让他一个人睡书房去。江福在府里一边许愿赵渊当9命猫妖，一边把自己手上的活尽量的分散出去。他命人喊了管家，跟管家推心置腹的聊了快2个时辰的天了。徐伯，您是府里的老人了，那我信任不过旁人，还信任不过你吗？我对你是再信任不过的了。夫人这般信任，老奴定不负所托。徐伯一脸的感动，这感动是被信任、被肯定的感动。他没想到他一把年纪了，新进府的夫人居然还能如此信任他。因为江福的这种信任，徐伯觉得他必定肝脑涂地。徐伯，那以后就辛苦你了。夫人愿意信任老奴，是老奴的荣幸。哎呦，这就是现代老板喜欢的打工人啊，还是古人的 CPU 手段高啊。有了徐伯的肝脑涂地，江福的日子就又恢复了悠闲，不需要听各管事回话，府里也没几个主子，也没什么闲事让他操心处理的，他多的是空给院子里各种果木浇水施肥。看着原本空荡荡的院子，如今绿荫葱葱，江福骄傲地抬起头，看看还得是我，要不是我，这大热天的，光是走在这院子里都能晒死几个人。上午的时间陪徐伯说话过去了，下午的时间睡个午觉，浇水施肥又过去了。赵渊放牙到家的时候，江福正站在院子的某一处跟小袁说话，明天就让徐伯给我找些菜种子来，我把这一大块地方都给种上菜。有这么一大块菜地，我可就不无聊了。夫人，种的太多了，会不会吃不完呀？江福却笑眯眯地看着他，那笑一看就不是什么正经人的笑。夫人，媛儿啊，你真以为咱们种下的菜都能活吗？所以别想那么多。赵渊站在不远处看着，偶有细碎的话语飘入他的耳中，赵渊的嘴角控制不住的噙上笑意。人家夫人都是看书练字、弹琴画画，还有看账本，给夫君孩子做衣服鞋袜来打发时间。他可倒好，打发时间是寻了种菜的方式。就是这天太热了，每天这样忙活着种菜什么的，怕是要给人累坏。
还有就是白天操劳太过，晚上就没法操劳了。赵渊觉得他白天还是省些力气的好，可他这个不爱琴棋书画女工的，怎么才能又打发时间又不忙碌呢？宁国公蹙眉想了一会儿，觉得或许茶楼听书、梨园听戏是个不错的选择。夫人在家可觉得烦闷？啊，烦闷？不烦闷啊。烦闷？怎么会烦闷呢？每天不用操心生计，吃喝都有人伺候着，唯一的劳累就是给树浇水施肥了，怎么会烦闷？老天保佑，下辈子投胎就按这个规格，投个现代的胎就好了。那些不愿意当霸总白月光替身的，让我来，我愿意在总裁的大庄园里养老，只要有我一辈子都不带出逃的。到时候只有霸总一声令下，老奴绝对闪亮登场。赵渊差点被噎着，他的嘴角控制不住的抽了抽。我是说，夫人若是觉得烦闷，可以去梨园听戏，茶楼也说书的。对啊，我现在可不是什么霸总囚禁的替身，我是正儿八经的夫人，我可以出门呢。相公，英英，你真好。他怎么就突然变成了这个死样子？看他那个样子，他还想嘤的往我身上靠。赵渊赶紧伸出手按住了他想靠过来的脑袋。那个什么，婉拒了哈。吃饭。相公你真好。赵渊无语。江福一整这死出，宁国公就顺势回到了公主府被陷害的那日。夜晚，宁国公把人压在身下，嗓音沉哑着命令：喊什么啊？玩变态的是吧？难道嫌我喊声小了？可这也不是我能控制的吧？这家伙魂儿都快没了，我想扯着嗓子喊也没那么大的力气啊。支离破碎的哼吟声不断地从江福口中溢出，他只想问赵渊到底想让自己喊什么，可是他连个完整的句子都说不出。赵渊听得见他的心声，知道他的窘境，但他只愈发的下死力，根本不去为江福解惑。江福啥也说不出来。老男人体力真好。哼，难道连这点实力都没有吗？宁国公心里虽然很傲娇，可行动上却很心疼自己媳妇儿。见人睡过去了，先是替江福理了理他散乱的头发，之后又拿东西给江福盖住了腹部，免得他夜晚受凉了。然后他像欣赏什么艺术品似的，盯着睡梦中的江福看了好一会儿，才算是心满意足的睡觉了。媛儿啊，今天我们出门去抓些补药吧。夫人，要不……江福知道他是说让他再去找找老夫人。江福摆摆手，不了，上次找老夫人，他给我安排了不少账本，之前他可说了，过几日还要让我见那些什么庄头掌柜的，说是国公府以后的那些产业都要交给我管。我现在去找他，就是在间接的提醒他呀。我不去找老夫人。江福想起昨天赵渊给他的建议，国公爷说白天我们无事可以去茶馆听书，也可以去梨园听戏。听见这个，小圆眼睛也亮了。江福问小圆：小圆，你想先去梨园听戏还是茶馆听书？当然是梨园。那就去梨园。走，让人备马车。江福看得很喜欢，在2楼窗口不停地叫好。穆桂英的扮演者视线偶扫过他那扇窗口，又快速的移开。江福没所觉，见对方快速的舞动身子，又是一番拍手叫好。然后他还问小圆：小圆，我们是不是应该给些赏赐啊？小圆也看得很激动，也在拍着手，闻言就说：可以的吧？给个1两银子，别人会不会说我们小气啊？毕竟他是揣着国公府的人的身份出来看的，代表的也是国公府。小圆也不知道，小蝶更不知道，她原先就是个小丫鬟，连是主子的大丫鬟都不是，更不懂这些了。拿不准江福决定等晚上赵渊回来了请教了对方再说，所以江福一个劲儿的喊好，但1分银子赏赐也没给。
菜苗刚种完，手上的泥巴都没洗掉呢，赵渊就放牙回来了。看见赵渊，江福立马像颗炮弹一样冲过去，刚冲到近前就被赵渊按住了脑袋。去洗手。他眉头深蹙，像家长看熊孩子一样。江福低头看了看自己的手，跟他保证：你放心，我又不会拿手摸你，我就是有事想问问你。哟，这会倒是装得一脸洁癖样了。吃口水的时候也没见你洁癖啊，不是吃得挺欢的吗？而且，赵渊站在他身后猛地咳嗽一声。不是，他干嘛呀？人吓人吓死人他不知道啊。哎呦呦，我这脆弱的小心脏啊。吓死我了，我也是一条命好吗？强烈谴责他，加10086。江福在心里用语言谴责了，面上用眼神谴责了。宁国公拒绝被谴责，把自己的目光给移开了。对方不看自己，眼神谴责无效，江福只能老老实实的去洗手。因为赵渊的猛的一咳，就把江福那洁癖的思路给打断了。之后一直到他洗完手无效，江福只能老老实实的去洗手。因为赵渊的猛的一咳，就把江福那洁癖的思路给打断了。之后一直到他洗完手都没有再想起洁癖那茬了。为防止他想起来，赵渊在他擦手的时候就已经主动问：夫人刚才想问什么？想问什么？你去梨园听过戏吗？很少。那你给打过赏吗？我们今天去的时候，戏班的人刚好在唱《木柯寨》，我觉得那穆桂英唱得很好。江福学了穆桂英舞枪的动作，他动作也很到位，我就想着给他打赏，可我不知道打赏多少合适，想着打赏1-2两银子，怕别人说我小气，那多了我自己也舍不得。我以前在我们家的时候，每个月的月银也就只有几两银子呢。就是个彩头，你愿意多少都是合适的，也不用打赏太多。您放心，我绝对不会败家的。赵渊闻言微微摇头。不是败家，是怕别人别忘错了你的意思。这打赏多了还有什么讲究不成？赵渊闻言就低头凝视着他，那眼神就一种我知道，但我不会轻易告诉你的意思。江福一看这样就急了：国公爷，夫君。若是想到府内唱得好的结束了，主家会多给一些封赏，那些都是给班主的，给个人的一般不会太多，给的太多其实就是有肖想的意思。就还有这么多弯弯绕绕呢？哎呦，也幸好我没什么银子，这要是我有银子，果然跟霸道王爷爱上我的剧本不一样啊，没有随随便便就是千两万两的事儿，就大家都是普通人。赵渊扶额，他到底是对王爷有什么执念？所以什么霸道王爷，哪来那么多霸道王爷？幸好是我穷啊，没有乱打赏，要不然这人家不得说我性骚扰。你让他们中，你看着就行。那多没乐趣。我只是想感受下田园生活，这曾经都是我当打工人时想做的事儿。那时候就想着有一处自己的院子，最好养上几只猫1条狗，然后做一些自己喜欢的事儿，就比如在院子里种菜，买食材做甜点，学插花，没事的时候就撸猫遛狗。如今这也算是实现生活理想了。猫？赵渊心想，记下了，能耐得住性子被雨直磨的也就是那种猫了。家猫可没有那么老实，家猫喜欢捉老鼠，养几只猫，还有狗。狗的话好像也没有特别好看的狗，但刚生下来的小狗应该可以。回头让莫叔去打听一下，看哪家有刚生下来的小狗，要那种漂亮一点的。至于花儿，明天让徐伯多采买一些。赵渊这样想着，吃饭的时候给江福夹了不少的菜。江福确实胃口很好，但看着碗里堆成小山的菜也是数了。够了，够吃了。多补充体力。赵渊顺口接了这么一句。你这个人还怪好的嘞，你还知道不能既让马儿跑，又不让马儿吃草呢。你还知道马上就要折腾死我，所以现在给我补充体力呢哈。
我不是，我没有，你别瞎说。吃吧吃吧，不吃也免不了晚上的体力战。赵渊的耳朵再度泛红，又是和谐的一晚上过去。只是替你当黑人睁一眼。不知道太子殿下前年跟圣上讨的那只猫还在不在？陆明晨先点头，随后好奇：国公爷回太子殿下，是臣觉得府中清冷，想着夫人一个人在家孤寂，就想着为她找一个玩物。就是国公爷跟那江福的亲事，不是那江福强求的吗？现如今怎么瞧着这国公爷是看上江福什么了？陆明晨不解，但猫还是给了。他要猫原本是为讨赵婉君欢心的，但赵婉君不是很感兴趣，那个猫他留着也无用处。既然赵渊想要，他自然给。赵渊回来了，不仅他回来了，还带回来一只贼好看的猫。江福立马就把手中装葡萄的碟子扔给小圆，从椅子上一跃而起，然后急速奔向赵渊去。这江福奔到赵渊面前，伸出手，轻轻触碰了下赵渊怀里的猫。那猫依旧是懒懒的趴着，没有张牙舞爪，也没有龇牙咧嘴。江福就很惊喜，他还让我摸。太子府上的，他那儿没人养，我想着就带回来了。你若是喜欢就留下，不喜欢的话就送给别人。太子啊，不太有什么好感的。虽说原主在原书中的下场也算是咎由自取了，可如今我变成了原主，难免不会对太子的狠厉手段稍有微词。好像送错东西了。也不对，东西没送错，就是这东西的来源弄错了。不过这么漂亮的猫，我要是不要，岂不是还便宜那个太子？赵渊虽说这猫是太子府没人养的，可看这猫干净漂亮的程度就能知道，就算太子不怎么上心，这也是个金贵的东西，太子府的人上心着呢，绝不是什么没人要的东西。这猫之所以能在赵渊这里，估计是他问太子讨的吧。至于为什么讨猫，江福想，是因为赵渊怕我无聊吧。别说，这人还怪好的，虽然不是很喜欢太子那个人，但这个猫绝对得要。越是不喜欢太子，越是要有。别说是猫，最好是能把太子府上的好东西都搜刮进自己的口袋才好呢。这才算是狠狠出了口恶气。赵渊扶额，早知道那日的不样品就要了。那也是太子府的东西呢，也算是太子放血了。谢国公爷，妾身很喜欢这猫呢。小圆，弄些温水，我们给猫猫洗澡。洗干净了以后，就是我的毛毛喽。赵渊想，确实是他欠缺考虑了，应该洗干净了再给他的。所以等江福带着小圆给猫洗完，赵渊说：你也去沐浴吧。不是吧，虽然送了我一个猫，可也不能饭都不让人吃就开干吧。赵渊剧烈的咳嗽起来，整张脸都咳红了。看看，这人啊，到了年纪就得服岁数。你说说，都这把年纪的人了，干嘛总学年轻人？对那啥那么感兴趣干嘛？人呐，要学会克制自己。要知道，纵欲过度可不是好事情，要学会细水长流啊。国公爷，快喝水，喝点水。我不想喝水了，想掐死这个人。这人怎么就能这么出其不意的气人呢？他那脑子里一整天到底都是在想什么？赵渊想不明白，只能开口自证清白。他接过水喝了2口，顺了气儿，就道：之前那猫我从外面抱回来，不知道干不干净，你刚才抱了它，又给它洗了澡，还是洗换上干净衣服再用饭的好。垂死病中惊坐起，小丑就是我自己了。我是什么 LSP 实名在线认证吗？这下脸红的轮到江福了。对，是的，是该洗洗，该洗洗。那什么，我先去沐浴了。话落，
江福一个弹射，直接冲向了盥洗室。夜晚的主题曲总是不变的。一儿一摇曳了我零零流苏，生辉盘古，清风吹拂，万家灯火亮，清香与恨高古，星光如雨，回忆成了大问题。赵渊听完，只是略显疑惑地看向他。忘了，现在女子没有回娘家的自由。赵渊不是这个意思，他就是好奇，怎么突然就要回娘家了？是觉得自己受委屈了，又或者江府那边来了书信，江家有什么事儿？赵渊的疑惑还没问出口，江福就已经开口：我娘今天递信给我，说是她不是就要前往江南。江南？我娘想送我弟弟去江南读书，就那个江南的吴老先生，你知道的吧？略有耳闻。我娘就是想送我弟弟去他门下读书。不过听说老先生招人挺严格的，也不知道我弟弟有没有机会。江福戳着饭，表达着一个身为姐姐的担忧。他戳着饭的样子，好像碗里的饭都不香了。你明日去的时候，可以把国公府的拜帖给带上，然后岳母到江南的时候，可以给那位老先生递上国公府的拜帖。江福虽然不是个古人，可有些事情他也不是傻的，也是懂的。听见赵渊让带国公府的拜帖，立马就咧开嘴：真的吗？可以吗？这人还怪好的嘞。江福在心里夸。因为这句话，赵渊神情很温和地点了点头，并且了一声。江福居然也难得给赵渊夹了菜。国公爷，多吃菜，多吃菜，你每天太辛苦了，多吃些，补一补。他居然还知道我辛苦。我这都说的是些什么鬼话呀？我这每天都在搞一些什么 LSP 实名认证要疯了。不过还好，我也没说什么多余的话。只要我不承认，我就绝对没有那些污糟糟的心思。他要多想就是他不对。没错，就是这样。我不多想，你自己也别多想才好。这样想着，他笑眯眯地给江福夹了一筷子菜。夫人也多吃些，夫人也辛苦了。放心，我绝对没有多想，你要是多想了，可就怪不得我了。不说话，不说话，我没多想，我没多想。之后饭桌上就沉默下来，一直到床上之前都是沉默的。至于之后，第二天，江福吃过早饭，简便的备下一些东西后，就坐上了马车前往江府。江府内，送去江南读书，他一个人，怕是不行吧？在京城这边，他每回回来都说饿，说学院吃的不好。送到江南那么远的地方，那多久才能回来一次啊？1年。1年回来一次？1年回来一次的话，那我这老婆子还能再见这孩子几次啊？母亲身子一直硬朗，再活上个几十年都不是问题。还有就是维哥，他这个年岁了，只要好好读上2年，中个举人不是问题，之后就可以回京来参加会试。这之后还是住在家里的，就算是1年回来一次，也与母亲您分别不了几年。可若是母亲您执意拦着，他一直这般荒废下去，别说是会试，就算是乡试他也没资格参加。去江南拜谁的名下？江南吴老先生名下。听说是那位吴老先生，卫士也就点点头。终究是你的孩子，你是他的母亲，我为他好，你自然也是为他好的。哎，你说什么便是什么吧。听说那吴老先生招收学生严格，维哥姜维读书什么样，大家都有目共睹。去试一试，不行的话，我再领着人回来。卫士也就点点头，不再说什么。说到底，姜维是沈云身上掉下来的肉，
他这个当娘的总归是为他好的，不会想法子谋害他的。姜维要去江南读书的事儿，一下子就在江府里传开了。杨琼香也很快得到了这个消息。沈云送姜维去江南读书，他想干什么？他把自己女儿嫁国公府去了还不行吗？现在是还想着自己儿子也考中功名吗？他绝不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他儿子跟那个姜维待在一起，他才能放心。但倘若儿子跟那个孩子分开了，沈云还要带他去找名师。这下杨秋香在自己院子里坐不住了，当天就出门找江素了。你怎么来了？杨秋香赶紧让自己的丫鬟递上食盒。老爷，婢子炖了一点消暑的汤，特地送来给老爷尝尝。这些东西让厨房做就行了。他又瞥了一眼杨琼香的肚子，到底还是有些良心。你如今月份大了，照顾好你自己吧。杨琼香还想说什么，江素就已经转身。回你自己院子去吧。可杨琼香怎么能让他走呢？杨琼香眼看着江素要转身，立马就扑上去拉住了江素的衣袖。老爷。还有什么事？就是婢子听说夫人跟老爷想送三少爷去江南读书，三少爷一个人去江南那么远的地方，婢子听了着实是不放心呐。没什么不放心的，夫人亲自送他过去，之后他会拜在江南胡老先生门下，胡老先生肯定会照顾好他的。杨琼香立马急了，可江南离京城那么远，三少爷又是从来没有受过苦的。杨琼香真的是一片情急，就因为太情急了，惹得江素侧目。说到底，杨琼香就是江府的一个姨娘，姜维是府里的嫡少爷，再怎么也轮不到他关心吧。心里虽然是这样想，江素还是说：读书总是要吃些苦头的，先苦后甜是好事。可是老爷，您可就三少爷这么一位嫡少爷呀？三少爷又是咱们府的嫡长子，说实在的，把他一个人送到江南去，妾身怎么想都觉得不合适。不如让成哥那个不争气的跟着吧，这兄弟俩一起出门在外总是有个照应，有什么事也可以商量一番。我与夫人商议一番。杨琼香立马松一口气。是，那妾就等老爷的好消息了。江素还真的跟沈云说了。沈云去了江素一眼，嘴角带着嘲弄，冷笑着说：哼，老爷怕不是忘了，维哥这事儿都还没定下呢。我们此番前去，也不过是去看看情况，人家吴老先生收不收维哥还不知道呢。这种情况下，老爷你还让我带着你那个庶子？我也就是想着江南离京城远，他们兄弟俩一起去也好有个照应。江素把杨琼香跟他说的那些话搬出来说给沈云听，沈云根本不买账。照应？哼，怎么照应？两个半大的孩子能照应什么？是江城能煮饭给维哥吃，还是能替维哥洗衣服？不说吴老先生那自然有下人做这事儿，怀哥带去的小厮难道做不了这事儿吗？得需他一个庶子照应。沈云一番话对得江素哑口无言。不行就算了，就是香姨娘提了句，我也就是随口问一句。哼，我就知道是他闹的幺蛾子。看来福儿说的没错，他们对维哥不知道憋着什么坏心思呢。沈云这样想着，更加坚定了送走姜维的心思。这事儿沈云不同意，江素自然不会应承杨琼香，也不愿意应付他，干脆躲着他走。杨琼香逮不到他人，就干脆去找沈云。他找沈云，二话不说，直接就挺着大肚子，在6月的天气跪在沈云的院子里。江父回到娘家的时候，杨琼香还跪在那儿，谁劝他，他都不起来。他面上一片凄楚。夫人，婢子也是好意呀，想着三少爷一个人远赴江南，婢子实在是不放心呐。四少爷他一向心向兄长，所以恳求夫人带上四少爷，能让四少爷在三少爷身边照顾一二啊。江父踏进江府主院的时候，杨琼香正在嘶喊。江父笑盈盈地迈过院门槛，
手中的团扇半支在额头上，用来遮挡头顶已经开始炙热的太阳。遮着团扇，江福几步走到杨琼香跪的地方，一脸的好奇。咦，姨娘，这是怎么了？杨琼香也没想到江福今天突然回来了。福姨娘起来。婆子们还没说话，杨琼香就想说话，只不过江福没给她机会。江福笑眯眯地抬头望了一眼炙热的天空。姨娘有什么话进去说，这外面太热了，我瞧着都要给我热化了。你不珍惜你自己，那是你自己的事儿，但我说了我怕热，你还执意跪在这儿，不愿意跟我进去，那你是不是想为难我？怎么了姨娘，是不是身体不舒服？还不快扶姨娘起来，姨娘出个什么事儿，仔细你们身上的皮。姨娘这一跪，也不晓得姨娘是有什么委屈，不过姨娘既然有委屈，也是要解决的。这样吧，母亲这些日子要忙着维哥上学的事儿，想来已是焦头烂额，就别打扰母亲了。我领着姨娘往祖母处走一趟吧。你们放开姨娘，放开姨娘！你们这是对姨娘想做什么？姨娘还怀着孩子呢，姨娘还怀着小少爷呀！这几个巴掌是教你身为奴才该有的本分。你一个奴才，明知道主子行事糊涂，你也知道主子怀着身孕，应该小心些行事。你不在旁边规劝就算了，你还在后面跟着撺掇。还有，这里是夫人的院子，何时轮到你一个丫鬟大呼小叫了？沈云在杨琼香被拉起的那一刻就已经站在了廊下，只不过江福给他打了个眼色，不让他过来，他也就没过来。但这会儿看着杨琼香的丫鬟也跟着叫嚷，实在忍不住就走了过来。他冷眼瞧着脸上都是手指印的丫鬟，并没有一丝同情，反而是厌恶的开口：如此不懂规矩，做事不用心，我江府要你何用？来人，打了板子，发卖出去！姨娘，你救救奴婢，救救奴婢啊！琉璃！杨琼香凄厉地喊着，但无用，琉璃很快就被拖走了。姨娘，夫人，你饶了琉璃吧，她不懂事，是婢子没教好，你要罚就罚婢子吧，求你饶了琉璃吧，求你了。你也知道他不懂事，他既然不懂事，被责罚也是应该的。你现在这样哭着喊着是做什么？罚你？你是在说我这个夫人睁眼瞎，不明是非吗？杨琼香晕了过去。见人晕了过去，江福立马一脸着急道：快，还不快把姨娘送回她自己的院子，请大夫！场面立马变得慌乱起来，看似慌乱，但沈云跟江福这两个主心骨却是一派气定神闲。一个姨娘晕过去而已，何须他们过度紧张呢？也不用怕那些下人往外乱嚼舌根。今天琉璃的下场，短时间内会垂挂在他们每个人的心头，像掉在那的一把尖刀，提醒着他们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哎呀，这么热的天，你怎么来了？母亲跟弟弟要去江南，那么远，我总是要过来看看的。不多日就能回来的，你不用担心。沈云说完，江福让小袁把带来的东西拿出来，然后递给了沈云。沈云好奇，这是什么？国公府的拜帖。那吴老先生性格乖僻，娘，你带着国公府的拜帖去，不管怎么说，先见上人。娘本来都打算好了，就是在那吴老先生门口跪上3日，也定要他收下你弟弟。娘，无碍，若能替你弟弟驳回一份好的前程，也是值得。话落，他晃着手里的拜帖。不过如今有这拜帖，想来是不用了。就是这拜帖，女婿可知？拿了国公府的拜帖前去拜访，不管是成与不成，卖出去的都是国公府的人情。这事若是张元知道还好，若是不知道，江府跟国公府的门第本就相差甚大，到时候不定要让自己女儿受什么委屈呢？他并不希望因为儿子就让女儿受委屈，好在是江府立马点头，知道。我昨天跟他说今天回来一趟，他就问我是不是有什么事儿，我说了维哥的事儿，他就让我带上国公府的拜帖。既然是张元主动提的，沈云也就留下了拜帖，不过也抓紧了江福的手。啊，这门亲事结得突然，我一直怕你受委屈，不过如今看来，倒是我过于担心了。只要国公爷对你好，国公府底蕴深厚，国公爷又有军功在身，日后啊，只要日子不出差错，
母亲都不用担心你了。不过这国公府虽说是富贵繁华，可人丁却是稀薄。国公爷的年岁也不小了，福儿，你注意将养身子，争取早日为国公府开枝散叶呀。跟亲娘讨论这种事儿略有些尴尬，想着江福赶紧捧起茶杯，战略性喝水。不过怕自己不回答会被抓着脑袋问，江福还是老老实实的点头，不停。沈云更加开心了。希望母亲从江南回来，就能听到你的好消息。我好难。江福带着这个艰巨的任务回国公府了。赵渊放牙回来，跟江福对上的第一眼听到的就是为国公府开枝散叶，老男人的精子还有保障吗？会不会已经都没什么活力了？那要是这样的话，怀不上可就是他的问题了。不过就古代男尊女卑的环境，他们是不会认为老男人有问题的吧？肯定是要说是我的问题吧？到时候是不是要喂我喝很多苦兮兮的药水？天哪，不要啊！赵渊额角青筋一个劲儿的跳动，没等他发作，他又听见了江福的心声。为了不喝那些苦兮兮的药水，看来从今晚起要加倍努力了。突然的就神清气爽了，生气生什么气？我多心胸宽广的一个人，一点都不带生气的好吗？而且夫人真可爱。若是在加倍努力的情况下，3个月还怀不上，那我就赶紧给老男人纳几房妾室，到时候就让他沉迷女色，顾不上我，这矛头不就对不上我了？嘿嘿，我真是怪聪明的一个人。突然就头疼的厉害，到时候那一个个的妾也都怀不上，嘿嘿，不就说明问题了？呵呵呵呵，到时候可就是他得求着我讨好我了，不然我就把他不行的破事儿到处抖擞。头更疼了。夜晚来临，过眼云烟聚散，心事难题。开始总是深深切切，心念念你，请和我回来，然后总觉赵渊他很清楚自己有没有错，就是江福自己更明白自己为什么屁股痛。这天儿真是一天比一天热。小袁，待会儿回去你让厨房给我做2碗刨冰。江福之所以知道国公府里的厨子会做刨冰，还是因为赵渊晚上太不做人了，出于补偿心理，等到白天江福就吃上了刨冰。看到淋着牛乳还有糖浆、切开的青葡萄以及山楂碎、果仁的刨冰，江福一整个的震惊了。是厨房让人送来的，说是国公爷交代的，让做给夫人吃呢。府里的厨子还会做这个？国公爷，多谢你让人准备的刨冰，很好吃，妾身很喜欢吃。有这好东西不早说呢，是不是嫌弃我吃的多？那什么，你既然嫌弃我吃的多，这刨冰我以后不多吃你的，我顶多也就一天让厨房做1碗。赵渊皱眉，我本意是3天吃1次，毕竟都是冰碴，就那么吃进去对身体不好，尤其对姑娘家的身体不好。听说那东西吃得多，来癸水的时候肚子会疼得厉害。刨冰虽消暑，可吃多了对身体不好，你不可多贪。江福头点的那叫一个乖巧，可惜他在赵渊看不见的地方，上午1碗，下午1碗，他都觉得自己吃的少。知道了，夫人。到了陈老夫人的院子，赵婉君已经坐在那儿了。见江福来，陈老夫人赶紧招呼人坐。见江福额角有细汗，更是心疼。哎呦，这天儿是愈发的热了，我就是想着这天热，怕你们苦下，再胃口不好，耽搁了身体，所以呀，今天让府医来给你们请个平安脉，再根据你们各自的身体情况，给你们开些改善胃口的药方。真不愧是大户人家，这怎么夏天天热，还得特意开些改善胃口的药方呢？想想自己上辈子身为打工人，那过的都是什么日子啊？夏天特意配药方调理身体，马桶上站起来眼前发黑，我都是百度治疗好吗？
现在这会儿，不仅因为天热就调理身体，还不用挂号排队半天，这直接就是家庭医生好吗？难怪大家都喜欢权氏。从今以后，我为权氏代言。谢母亲挂念了。陈老夫人摆摆手，府医很快来了，先给陈老夫人请了脉，然后询问老夫人是不是近来睡眠浅。老夫人点点头。天热难免睡不踏实，我这上了年纪了，也不敢在屋子里放许多冰，否则有胳膊腿儿还有头疼。老夫人说着摇头，显然也对自己的身体情况很无奈。接着就示意府医给江福把脉，府医的手搭上去，只一会儿的功夫就抬起眉眼，似有些惊诧，随后又细细把起脉。见府医这个表现，陈老夫人立马伸手抓住了身旁嬷嬷的手，她觉得府医的表现好像验证了一些事儿，只不过现在就等府医亲口说出来了。这么想着，陈老夫人立马在心里祈祷起来，观音菩萨、玉皇大帝还有赵家的列祖列宗都被她求了一遍，只求江福肚子里能怀上一男半女。就连赵婉君也不禁探长了脖子，难道我这身体就不适合荣华富贵，出毛病了？不能啊，我这也没交涉银役啊。虽说每天在房间内放2大块冰，外加2碗刨冰是骄奢，那他认；但你非说每天晚上的被迫运动是淫，那他不认。有句话怎么说来着？冤有头债有主的，你就算要罚，你也得罚对人呐。怎么就他这个被迫长寿的身体出问题了呢？没等江福心里火车开太久，府医已经一脸喜色的伸回手。恭喜老夫人，贺喜老夫人！夫人的脉象是喜脉啊！啊，真的是喜脉！哎呦，祖宗保佑呀！祖宗保佑！喜脉，怀了。他的手下意识地放在了自己的腹部。不是，他前几天还想着赵渊会不会不行了，这才几天他就被打脸了。原来人家不仅行，而且非常行，就跟他成亲也就1个多月吧，这就怀上了，牛批！嘿嘿嘿嘿，老婆子，我没看错，你果然是个能干的孩子。啊，过誉了，这样说还是你儿子能干。这话江福是不敢说出口的，他面上只是不怎么好意思的笑着，被大家围在中间，仿佛一只供人观赏的吉祥物。可不就是吉祥物了？从他被诊出喜脉的这一刻，江福在国公府就大于一切了。陈老夫人激动完，就赶紧扶着让他坐下。哎呀，快坐下，可别累着。顾大夫，福儿这胎相可稳呐，要不要开些坐胎药什么的？哈哈哈，夫人身子健康又年轻，胎相很稳，是药3分毒，没有出现胎相不稳的情况，坐胎药就不用吃了。听见这话，陈老夫人立马点头。行，都听你的。顾大夫，之后每隔个几天就麻烦你给福儿把一次脉啊。嘿，老夫人放心。因为被确诊怀了身孕，江福从陈老夫人院里回去的时候，陈老夫人立马吩咐管家，让他命人抬了一台小轿子过来。这不太好吧？母亲，真不用轿子，没多远的路，我走不多会儿就到了。母亲，我听人说，这怀身孕的时候也不可太娇气，不然等生的时候就受苦了。这话倒是实话，现在可没有什么剖腹产，无论怎么样都只有顺产。要是怀的时候一点不活动，再各种吃，肚子里的孩子长得过大，到时候真不是什么好事。你说的也对，这妇人生产自古以来都是一只脚踏入了鬼门关。陈老夫人这样说着，也就赶紧让人撤了那轿子。我这属实是高兴过了头了。这轿子不坐便不坐，左右距离不远，不过你还是要注意，这天热，你千万要注意自己身体，但凡有任何不舒服的地方，你一定要记得说啊，切不可自己忍着。母亲放心，忍着，她可是不会委屈自己的。虽然江福说了让陈老夫人放心，陈老夫人还是不放心，她想亲自送江福回院子。江福赶紧摇头，母亲，外面天热，我自己回去就行。那让婉君这孩子送你。等母亲生下弟弟妹妹来，刚好是开春的日子，天气呀，一天比一天暖和。等弟弟妹妹在屋子里待不住了，刚好外面就暖和了，抱出来也不怕受凉。到时候
我天天去母亲院子里帮忙带弟弟。赵婉君说的顺口得很，江福却十分不好意思。抛开这具身体的年龄，就是放到现代，他的年龄也是给赵婉君当不了母亲的。他真羡慕赵婉君进入角色这么自然。母亲，明日我就去你院子里给弟弟妹妹做衣服、鞋子，还有袜子，小帽子我也会做。母亲你喜欢什么样式的，到时候都可以告诉我，我都学着来做。婉君，这会不会太辛苦你了？不辛苦啊，我闲着也是闲着，做这些刚好能打发时间。婉君，你真是好姐们。话落，在赵婉君惊诧的神色中，赶紧又改口：“你真是个好姐姐。”傍晚时候，赵渊放衙回来，他刚从马背上下来，就注意到了门房的小厮有些不正常，因为嘴咧得太大了，看这神情，像是国公府里发生了天大的喜事。他成亲那天，门房笑得有这么开心吗？好像不太有印象了。他那时候只觉得自己是被赶鸭子上架，根本没兴趣关心其他的。这般想着，赵渊有些唏嘘。跨进府门，往里没走几步，就见徐伯小跑着过来了。国公爷回来了。徐伯也是嘴咧的老大，好像也有什么喜事。赵渊就忍不住在徐伯跟前停下了脚。徐伯，你又添孙子了？徐伯愣住，可不敢这么说。徐伯身子一激灵，猛地摇头。徐伯想说高兴吗？当然高兴了，好久没这么高兴了。国公爷成亲他高兴，但国公爷能添上子嗣，他就更高兴了。国公府可是几十年没有添丁了呀，这简直是天大的喜事啊！只不过这高兴没办法从他嘴里说出来啊，这天大的喜事自然得夫人亲自告诉国公爷啊。徐伯没办法明说，只咧着嘴说：“国公爷赶紧去看看夫人吧。”夫人怎么了？徐伯又立马摇头。今天的徐伯怎么奇奇怪怪的？那我去看看夫人。反正他回来第一件事就是要回主院的。哎呦，国公爷回来了，老奴见过国公爷。不到卡嗓子眼了。赵渊先是被孙嬷嬷给惊了一下，听到这儿直接大变脸色。没等他向江福飞奔而去，就见江福拼命拍了两下脖子，又在心里嘟囔：“哎呀，还好啊，还好我能吃能咽，不然我可就成了被葡萄卡死的国公夫人喽。”赵渊脸色还没缓过来，他因为惊吓砰跳的心脏一时间来不及恢复。他想，他早晚会成为被自己夫人吓死的第一人。果然年龄相差太大，要不得。回来啦。赵渊点点头。今日外面热不热？还好。确实还好，衙门里像他这种上官也是有冰块消暑的。说完，江福觉得好像也没什么好说的了，就说：“小蝶，让厨房上饭菜吧。”小蝶使劲搁那挑眉毛，孙嬷嬷等一众人都在原地挤眉弄眼的。今天府里是不是有什么稀奇事？稀奇事？好像没有吧。就早上去老夫人那儿让府医把了脉，然后孙嬷嬷见他还歪头想，已经着急了。夫人，你怀了身孕啊！孙嬷嬷喊出那句“夫人，你怀了身孕”的时候，江福的回忆也回忆到了喜脉。他心里那句“然后府医给我摸出了喜脉”，跟孙嬷嬷那句“夫人，你怀了身孕”几乎同时响起。江福那句还先传进了赵渊的心里，然后赵渊就呆愣了。怀了，江福怀了，是我的骨肉，我就快要当爹了。赵渊努力地稳住身形，然后往江福跟前走，但是江福大惊，就如此大礼，受不起啊！江福看见不知道腿软还是惊喜过度导致腿软，然后单膝跪在他面前的赵渊忐忑地想：要不跪回去吧。站好。宁国公的嗓音沉哑，真是羞得他恨不能找个地洞钻进去。实在是丢人。尸山血海都走过，偏偏听到自己夫人怀孕的消息，居然站都站不住，实在是丢人。这事要是传出去，要让人笑话死。突然腿抽筋了。江福忙不迭的点头，又立马环视了一圈院子里站着的人。今天这事儿你们谁都不许往外说，都给我烂在肚子里，知道了吗？是。真是好一手此地无银300两，好一手欲盖弥彰啊！唉，幸好这院子里的丫鬟仆从不多啊，要不然你这脸可丢大发了。你说的对，确实丢脸丢大了，能不大吗？
本来他遮头盖面的都捡起来了，可他倒好，吆喝着又往地上砰扔个天响。烦死了！这能不大吗？能不大吗？赵渊难得幽怨地瞥了江福一眼，他如今很难分得清江福是聪明还是不聪明，因为江福这一手很难不让人怀疑他是故意想看他的笑话的。但目光瞟着江福那单纯的模样，赵渊又把怀疑的想法给按下，牵着人回屋。手腕无素，虫鸣和着欢笑心事书。3月来的阳符像写句踏青处，陌生花开满路上如土。3月几个月了？几个月？要真是几个月，你不得哭啊！赵渊想抽自己。难道单纯还传染？我好像也变蠢了。多少日子了？进门的日子算吧，1个多月。可觉得恶心，想吐。江福摇头。赵渊蹙眉。不是说怀了身孕就会呕吐吗？那你要是觉得不舒服了，一定要说。江福点头。这个放心，他不会委屈自己的。若是肚子不舒服也要说。赵渊说这话的时候十分心虚，没办法不心虚，这些日子他自己做了什么他还是知道的。他又小心地瞟了江福一眼，心想也幸好江福身子康健，若是那种身子不好的，指不定已经出事了。今晚我就去书房歇了。他虽之前没成过亲，可这些年身旁的同龄人都早已成亲，连那些晚辈好些也都娶妻生子了，所以妻子怀孕后当丈夫的该做些什么他还是知道的。他知道的就是妻子怀孕后夜间当丈夫的就不适合宿在妻子房间了。他看着江福，其实不太习惯自己一个人睡了，可为了妻儿考虑，还是得做个本分的人。好啊好啊，见过渣的，属实没见过这么渣的。我这刚怀上你就准备去偷吃是吧？行啊行啊，有这么个脏爹不如没有。从明天开始就找机会让自己意外流产。你到底在胡说些什么？我什么时候说我要去偷吃了？他真的很好奇江福的脑子里一天天的在想些什么，为什么他总是想法跟大多数人不在一个路数上。赵渊没法说，因为他不能说他能听到江福的心声，他只能望着江福那咬牙切齿的神情，疑惑的发问：怎么了？没怎么。我考虑着你刚怀上，胎相肯定不稳。他刚说到这里，江福就撇嘴：古大夫说了，我年轻身体好，胎相稳着呢。呸，渣男就渣男，还找借口呢，好像谁会相信你似的。那就好那就好，既然是这样，那我便不搬到书房住了。其实我也不太住得惯书房。呸，怎么不说自己也心虚不好意思了呢？说什么书房睡不惯，是，你堂堂国公爷，那不得必须在这主院的大床才适合你活动啊？你直说呀，我搬出去就是了，到时候随便你领几个在上面活动，反正你有资本嘛。吃饭。赵渊没想到自己无意的一句话也服软讨好了，结果江福还如此不依不饶，而且他说的话实在是太难听。什么叫随便领几个在上面活动？不说他本就不好女色，就算他好女色，他怎么说也是世家子弟，不是外面的流氓地痞，该有的礼教还是有的。通房妾室该是什么样的礼遇，他比谁都清楚。主院的大床该谁睡，他也清楚。他就是那般轻狂不知礼教的人吗？如果做出那般行为，到时候都说不好是谁在羞辱谁了。但江福那番话都是放在心里说的，他没办法反驳，只能给江福夹菜，面色黑沉的让江福吃饭，以此来阻断他的胡思乱想。哼，我都还没说出我想说的话呢，你就恼羞成怒了啊？那你还怪有自知之明的嘞。哼，别以为你给我夹菜就能堵住我的嘴。不过吃人嘴软，我可以少骂你2句渣男。听我说谢谢你。国公爷，你不是搬去书房住吗？江福说完还扑闪着眼睛，一脸单纯的望着他，好像真的就只单纯的询问。赵渊无奈，他有些怀疑江福是扮猪吃老虎了，不然哪有这么给人难看的。他盯着床上的江福，一句话也不说。江福到底不是大风大浪里走过来的，他盯着江福看没多久，江福就已经落败下来。落败后的江福抱着自己的小毯子，雇佣的就往床里跑。江福一边雇佣还一边吐槽：切，黑面神就知道整个大黑脸，谁嫁给这样的男人，真是倒了8辈子霉了。哦，我不就是这个倒霉蛋儿吗？哼，跟我闹黑脸是吧？哼哼，我看你待会儿好不好意思扒着我睡觉。他脸皮厚，估计有点好意思。要不我假装反抗一下，然后反抗不了，我就勉为其难的躺着享受呗。赵渊刚熄灭了灯，正往床边走，闻言扑通一下磕在床边了。实木的床，纵使赵渊是个吃透的，也是被磕得够呛。
江福听见声响，立马一咕噜爬起来。你磕着了？完喽，他好像磕着腿了，晚上不能行了。哎呦，不用演什么被迫承受的戏码了。赵渊嘴角抽了抽，他居然还说演什么被迫承受的戏码。说实在的，国公爷有些好奇这被迫承受的戏码是什么样的了。对于自己到底磕没磕着，赵渊到底是没说。他上床找江福求教所谓的被迫承受的戏码去了。怎么还真的厚着脸皮来了？赵渊纳闷儿。就是如果他那更加娇软的嗓音算是什么被迫承受的戏码，那行吧，我认。我承认自己很受用。我放心，我绝对不会告诉这男人我是有些馋他身子的。某男人。知道了。一天要一年，一遍要一遍，一步要一年，一件要一件。你昭雪洒满里人人，三生石上君可无言。一字要一句零落天涯间，一画要一笔写尽字无间。你曾说梨花雪定于我手上。不知道是顾忌着江福怀身孕了，还是因为被迫承受的戏码让其太受用。总之，今天两人的饭后活动很愉快的就结束了。之所以说是愉快，是因为难得的江福没有嗓音嘶哑，也没有四肢酸痛或者昏睡过去，就某男人表现还不错。照顾夫人仔细这些，听说有了身孕的人情绪都比较敏感，你多注意一些，万不可让夫人做出什么伤害自己的举动。国公爷您放心，老奴一定伺候好夫人，让夫人平安生下小世子来。赵渊满意的点点头，然后又找了徐伯，告诉徐伯，夫人诊出喜脉，给全府下人封赏。哎，是国公爷。一句全府下人封赏，足以证明赵渊对江福怀的孩子的欢喜跟重视。江福此时还趴在床上呼呼大睡。江福原本就爱睡，之前小袁还会到时间就喊他起来，如今他怀了身孕，孙嬷嬷直接不让小袁喊了，用孙嬷嬷的话说是，夫人想睡呀，就让夫人多睡一会儿，是夫人肚子里的小世子贪睡呢，就不要打扰夫人了。小袁点头如捣蒜，所以江福一觉睡到8点多，难得不是满身印记的起来，所以即使羞了，江福起来也是神清气爽的，甚至面颊还粉润润的，就好像被滋养到位的鲜嫩的娇花。小袁给他梳妆的时候就忍不住说，人家说怀了身孕以后身体状态就会变差，可奴婢瞧着夫人没有，夫人好像还变得更好看了，是吧？我也觉得自己好好看啊！哎呀，真好看，便宜赵渊那个老男人了。老男人赵渊今天到枢密院，难得对大家都露了笑脸，没有黑沉着一张脸，所以见他打喷嚏，坐在他身旁处理宗哲的下官难得开口询问，国公爷可是身体不舒服？赵渊摇摇头，鼻子一时发痒，不爱。他不愿多言，即使他早上难得露了笑脸，一旁的下官也不敢再多询问一句。国公府里，江福捧着自己的脸说完便宜赵渊后，又笑嘻嘻地说，人家都说怀女儿打扮娘，我这么好看，肯定我肚子里怀的是闺女。到时候生下来的小姐肯定也跟夫人一样好看，像他爹也行。江福是自恋，但也不得不承认赵渊那张脸着实长得不丑，那飞扬入鬓的眉眼，挺直的鼻子，亲起来是软软的唇。母亲，江福赶紧摆手示意他不用如此正式。文君，你不用跟我如此客气啊。随后他又不好意思地问，你等得挺久了吧？你怎么不让他们喊我起来？没有，我这也刚坐下，母亲你就出来了。小袁说你来了有一会儿了。没有。赵婉君扯开话题，母亲想吃些什么，让厨房送来。哇，母亲你种的菜长得真好，都冒出嫩芽了。等到天凉了，那些青菜用来涮锅子肯定很鲜嫩。还有那番茄，我自己种的，自然长熟的。
到时候肯定很好吃。他其实在现代的时候吃东西的胃口并没有这么好，可自从穿到这里来，他胃口真的很好。之所以这么好，是因为那些东西真的很好吃。东西这么好吃，一个是厨子的手艺，还有一个就是食材的问题了吧？毕竟他现在吃进的每一口都是自然生长的。嬷嬷，真的很热，就让我吃一口刨冰吧。孙嬷嬷看着她额角的汗，一跺脚。哎呦，夫人想吃，便是肚子里的小世子也想吃，我去让厨房给夫人弄。嬷嬷你真好，难怪不论是宫斗还是宅斗，大家都千方百计的怀身孕。原来对大夫人家来说，子嗣这么重要啊。娃儿，娘跟着你沾光了。因为肚子里怀着一个娃，江福的日子过得可太舒适了。最主要的是心情舒畅啊。就比如他吃刨冰，孙嬷嬷觉得孩子想吃，虽然端来的刨冰牛乳多，冰碴少的可怜，可凉飕飕的也还是很好吃，因为它还甜丝丝的。再比如他想做秋千，昨天孙嬷嬷还担心他磕了摔了，今天孙嬷嬷念叨的就是，哎呀，肯定是小世子想做。小圆、小蝶，你们俩小心的护好夫人了。不像怀了孩子，像怀了圣旨。就这样被小心呵护着。等到赵渊放牙回来，江福都是好心情。看见赵渊，江福手放在肚子上，心里想的是，娃，你便宜爹回来了。赵渊无言以对。夫人今日在家可安好？好啊，都好着呢。可曾呕吐或是身子不适？不呕吐啊，吃嘛嘛香，好着呢，而且开心着呢。安好就好，若是有不舒服的地方，就及时说出来。安了安了，不舒服肯定会说的。我拿的又不是什么虐文女主剧吧，长了嘴，我肯定会说话的。虐文女主是什么鬼？想不明白也不能问，赵渊只好压下心里的好奇。晚上的菜已经相较于之前又多了2个，原先的菜他们2个人吃就已经是多的，如今又多了2个。江福捧着碗认真的说：“怎么还添菜了？”回夫人，厨房那边说是国公爷让加的菜。听说怀了身孕的人胃口会比较挑剔，所以就让厨房多加了几个菜品。我不挑的，我不挑。主要是每道菜都很好吃，恨不能都吃光光。挑食什么的，臣妾也想啊，可奈何骨气不够啊。唉，可惜呀。赵渊听着他的心里话，嘴角控制不住的噙上笑，然后更加耐心的给他添菜，连小蝶想要帮忙都被赵渊拒绝了。拒绝帮忙添菜后，赵渊眼皮都不抬的说：“下去吧，我跟夫人吃饭的时候不用伺候。”小蝶赶紧应声是，然后转身出去了。国公爷，你也吃，你也辛苦了。夫人，也没旁人在，夫人跟我不必如此客气。哎，我们是夫妻呢，也不能让国公爷一直照顾我呀。为夫说的不是夹菜的事，夫人愿意给为夫夹菜，为夫自然是万分高兴的。那还有什么？赵渊依旧笑着，江福扫了一眼后，突然就觉得赵渊其实不笑挺好的。虽然这人笑起来挺好看的吧，但是吧，他笑着，我就总感觉他肚子里憋着坏水呢。赵渊皱眉，夫人都知道我们是夫妻，在这夫妻之间哪有喊关城的？江福一时都没反应过来，怎么就关城了？为夫总不好每次喊夫人江福，是不是？你可以喊呐。你真是油盐不进啊。结果江福更油盐不进的还在后面。再说了，我也没喊你赵渊啊。我你什么？我什么？你知道我比你大多少岁吗？知道啊，我跟婉君同一年的，你比我大1轮还有余，大13嘛。他理所当然的说出这些话，倒让赵渊觉得自己有够不要脸的，年龄相差这么多还娶人家。但随即他就自己否了这个想法，这可不是他要强娶的，是江福要强嫁的。这样想着，赵渊觉得自己底气足了些，就继续开口。即使知道我比你大这么多，你还直呼我的姓名？听见这话，江福就直接翻了个白眼。怎么，起了名字不是让人叫的啊？你比我大这么多，你也不是跟我睡一个被窝吗？喝汤，赵渊接过去汤喝了，江福还好心的安慰他。不过你放心哈，我也不是那么不懂事儿的，你放心，
我还是尊重你的，咱们俩好好的，我不会喊你名字的，我都喊你国公爷哈。你可太尊重我了。不过他也听出来了，只要他不高兴了，他可以就不管什么国公不国公了，他就肯定直呼他姓名了。赵渊喝着汤，胸腔的咳意渐渐止住。他相信我说的话了吗？他会不会觉得我刚刚喊他的名字是冒犯？本来就是嘛，起了名字就是给人叫的嘛，怎么就叫了个名字就是冒犯了呢？不是名字不能喊，你说的没错。不管年龄相差多少，你我现在都结成夫妻了，你是我的妻子，我是你的夫君，你喊我名字也是能喊的，但总归是生疏的。不是冒犯吗？怎么又变成生疏了？不生疏该喊什么？宝宝？赵渊脸红 JPG， 赵渊立马黑脸 JPG， 长得也不像大庆油田啊。大庆油田是什么？那不然喊老公？好像记忆里也没这个称呼啊，我可不想被烧死。那喊什么呀？丈夫？也没谁两口子当面这么称呼的吧？你之前非得贴着我喊相公的时候，你是忘了是吧？再说我刚刚不是提醒你了吗？你喊我夫君也可。赵渊脸红 JPG， 赵渊想开口提醒他的，但到底脸皮还在，怎么他也张不开口。最后他看着腹诽不停，就是不忘正道想的江福，只能气得沸腾地说：吃饭，夫人没事在想吧？夫人不知道旁人夫妻间是怎么称呼的，夫人也可以打听打听的。天哪，总算是可以好好吃饭了，期盼着这男人别再作妖了，让人好好吃顿饭吧。我作妖？我像是作妖的人？睡觉。江福最后是睡着了，人到中年的国公爷却是起来冲了2桶凉水才重新躺下的。童子，你说等我把孩子生下来，我算不算是功德圆满了？宿主，系统不明白您的意思。就是你看啊，原主说的嫁肛门，我是不是嫁了？1品功夫，你说不出他不是肛门吧？您说的对。那幸福，你说我幸福吗？也幸福吧，没有婆媳矛盾，与妓女的关系也融洽，夫妻也是举案齐眉。这就对了，我已经达成了原主的愿望。等我生下孩子，你赶紧弄死我，让我投胎去。赵渊放羊回来，走进院子，就听见江福说让系统弄死他，他好去投胎的话。赵渊的脚步一下子就停顿在那儿。炎炎夏日，他却好像坠了冰窖。他以为自己对江福挺好的，他们说不上恩爱，可也算是举案齐眉了。结果这人居然想着去死。一国公进门的时候嘴角是噙着笑的，但这会儿又变成了大黑脸，而且前所未有的黑。这是咋了？外面受气了？不能吧，好歹也是拥有兵权的国公，以后更有可能是国丈，这样的身份谁敢给他气受啊？要不然这脸色是摆给我看的。回来啦，我来热脸贴冷屁股喽，乖乖巧巧，本本分分。赵渊紧握拳头，确实很生气，但看他的样子，赵渊只能说很难生气。他好像真的受委屈了。可你不委屈吗？可你嫁了老公，老公却只想生了孩子之后抛下你和孩子就走了，你能不委屈？唉，也确实怪可怜的，这么一大家子都要靠他一个人生活呢，安慰安慰他吧。国公爷，你饿不饿？赵渊没回答，只是瞥了他一眼。昨天跟夫人说的话，看来夫人一点没往心里去。你觉得给孩子起个什么名字好？孩子？江福低头看了一眼自己的肚子，太早了吧，不到2个月呢，而且还不知道男女呢，等生下来再取也不迟啊。那到时候名字你来取吧。我？哎，还是国公爷取吧，我这脑子不太行，取的名字肯定不好听。母赐没有好不好听的说法。不行，还是国公爷取的好，免得到时候被人取笑了。我去洗澡了啊。他去盥洗室了，
赵渊手中的笔把桌子上的宣纸给晕染了个透。赵渊盯着那墨迹想，到底是因为自己想的名字实在过于难听，还是从来就没有打算给那个孩子一个名字？那些被墨迹晕染的纸最终都被赵渊丢弃。江福洗漱好出来，赵渊人不在，一直到他睡着，赵渊也没有回来。江福虽也好奇他是去哪儿了，但这大晚上的他也没打算出去找。为什么没有出去找？可能到底是没太多感情吧。江福一直到现在想的都是离开这里，即使是死亡重新投胎，他也没有留在这里的想法，所以对赵渊自然是没什么感情在的。赵渊在书房里一直坐到夜半3更，都未曾等到江福派身边的人来过问一句。他脑海里蓦地又回想江福说的那句：有这么个脏爹不如没有，从明天开始就找机会让自己意外流产。所以其实他不想要孩子是真，其实跟他脏不脏的都没有关系。他原先说搬来书房住，他不同意，他当他是吃醋。如今看来，真是象征性的对他嫌弃。他在书房待了这么久，他连问也不敢问一句。戴墨叔在书房外面提醒：国公爷，3更天了，该休息了。赵渊才熄了灯，看着书房灯熄灭了，莫叔还以为他是要留在书房休息，还让莫叔惊问了一下。原先国公爷一个人的时候，主院或者书房对他都没有区别，反正在哪儿他都是一个人睡，所以偶尔公务处理的太晚了，他是会歇在书房的。但自从成亲后，他是没在书房歇过的，而且也没有待这么晚过。今天赵渊到书房的状态，莫叔是看在眼里的，他主子的心情不好，但就他所知，主子爷的心情一直到回到主院都还是好的，后来不好了，晚上还一个人待在书房。莫叔虽然没有经历过感情，但约摸也能猜出应该是跟夫人有关。现在又眼看着主子爷好像都不回主院睡了，莫叔想，可能是跟夫人争吵的极为厉害。但不曾想，灯灭了，赵渊又从书房出来了。从书房出来后，赵渊一个人回了主院卧房。江福早已睡着，连赵渊去抱他，他也不知道。把空话世纪要与你注意，真的有些像那。哇，总算是凉快了，真是热死我了。这平日都待在府内不觉得，这一出来才知道，这外面是真热。滋儿我呢吗？他一整个的直插在陈安兰跟唐玉2个人中间，大概陈安兰跟唐玉2个人也没想到他会有此操作，一时间人傻在那儿。我不能上赶着减嘛，但我的乳腺也是乳腺啊！国公夫人，这是何意？陈安兰嘴上客气，心里却骂江福神经病。江福也从2人中间撤离开，站直了身子。哦，没什么，就是刚刚看谭姑娘对着我，所以特地过来询问啊。真是个贱人，攀上了国公府，就自认为不同于以往了，是不是？软柿子是好捏，可小心软柿子爆你一脸。陈安兰这会儿不就是被爆了一脸的吗？他被江福贴脸问唐玉刚刚是不是责他，陈安兰也只能陪着笑脸说：国公夫人，想来是误会了。我刚刚与玉儿是在这里说手中的首饰，我们在赞叹这首饰的工艺。陈小姐，你还别说，这步摇的工艺确实好，可见齐师傅的手艺真难得。哎，也怪我刚刚进门呢，热气儿都没缓过来呢，听见这啧啧声，以为是啧啧我呢。哎，感情是闹误会了。哎，我就说嘛，陈小姐跟唐小姐都是千金小姐，怎么会如此没有品呢？这种阴阳怪气儿的事儿，怎么也不像陈小姐会干出来的事儿啊，是吧？被阴阳怪气一番，陈安兰也只能陪着笑脸点头。是，都是误会，是误会。陈安兰说完，江福只对他露出一个礼貌微笑，随后就拿着那只鎏金穿花器中步摇走了。你拿步摇干什么？江福转过身，笑眯眯地问他：唐小姐付过银子了？唐玉不吭声。小二，这只步摇包起来。是，小的这就给您包起来。相比较于陈安兰跟唐玉那种只看半天还不买的主，谁不喜欢江福这种一上来就买的主呢？唐玉在后面气得脸都扭曲了。哎，别说啊，这步摇是漂亮哈。夫人，我们玲珑阁的首饰啊，您放心，无论是哪一件拿出去，那都是独一份的。哎，别说，你们玲珑阁也挺凉快的。你还挺机灵的。
江福主打的就是一个气死人不偿命。小二可不管客人是在阴阳谁，被夸了那高兴的跟媳妇生了似的。夫人您过誉了，是夫人您待人宽厚啊。你冷静一点。他们本意是想让江福发难，败坏他名声的。现如今江福没上套，难道他们还要把自己的名声毁了吗？今天唐玉要是在这里，不管是为难了小二还是江福，嚣张跋扈的名声跑不掉了，说不定还会连累他。哼，你瞧他小人得志的嘴脸。哼，可谁让他得上志了呢？我倒要看看他能不能把这玲珑阁买下来。这些都送到宁国公府。小人马上就安排人去送。陈小姐跟唐小姐还没走呢。陈安兰勉强维持着微笑。这就走了？夫人挑好了？你们二位还没挑好吗？啊，还没。二位慢慢挑，我先走一步了。小袁，装逼太爽了，看看他俩那憋屈的脸。让他们看不起人。江福吃着东西想，装逼打脸虽然爽，可是需要银子，身份不用他操心了，赵渊给了。但这银子，江福想，或许他可以考虑赚钱，毕竟回不去，他又觉得日子无聊，那好好的赚钱就好了。好好的赚钱，可以好好的装逼打脸，可以无限的装逼打脸，还不会因为日子过得太无聊了想七想八的。今天怎么忙这么晚？我上午去玲珑阁了，还去茶楼了，去那儿听书来着。都买了些什么？买了什么？为了装逼打脸，花了好多银子。买了几样首饰。他装娇卖乖。打谁脸了？哦，你喜欢就好。喜欢的，都是我喜欢的。他说罢，还拉起赵渊的手。国公爷，来进屋，我拿给你看看，都可漂亮了。江福的手刚离开水没多久，冰凉凉的。他握住赵渊的手，只让赵渊觉得心头一阵荡漾。他已经当和尚当2天了，现如今就简单被握个手，也激起了国公爷心里的躁动。但这会儿天还没黑，院子里还站着的都是伺候的人，国公爷即使心里躁动，也只能强迫自己稳住。当当当当，都在这儿了，花了好几千两银子呢，心疼死我了。说罢，他眨巴着扑灵扑灵的眼睛，可怜巴巴地望着赵渊。我已经很心疼了，你可不能再说我败家的话了。你要是劈头盖脸的就指责我败家，还给我脸色看，我就休夫。反正我已经谋划好发财致富的道路了，几千两银子我还是还得起的。但你指责我，我肯定不要你了。我不指责你，你就要我了吗？我不指责你，你不也还是想着孩子一生下来你就离开吗？你喜欢我吗？国公爷，好看吗？好不好看的，赵渊没用话回答，用行动回答了他。只见赵渊伸出骨节分明的大掌，一下子就准确无误地扣住了他小巧的下颌，另一只手则是一个用力，就把坐在他身侧不远处的江福捞进了自己怀里，让人坐在自己腿上。赵渊温热的气息直接倾覆上去。宁国公府世代簪缨，不是什么凭一时军功走在这的，所以赵渊受的教育自然也是世家教育，世代累积的底蕴在那里，所以他从来不是什么浪荡人。即使没有年少时的心理阴影，赵渊自认为自己也不会长成什么心旁不知理的人，像什么流连花巷、宠妾灭妻，还有沉迷女子、白日宣，他觉得这些都不是能在他这里发生的事，因为他一向知礼守教，绝不是那浪荡人。可今天他想尝一尝当浪荡人的滋味。三月百草开，迎上门，手挽无素。门没关呢，我不想表演活春宫给别人看呀。他双颊酡红，语句散碎，赵渊双眸幽深的恨不能生吞活剥了他。但他心里那句不想表演活春宫给别人看，还是让赵渊按下了心底的躁意。他忍下心头的冲动，面无表情的给人整理衣服。不整了啊？要不是考虑到他已经怀了身孕，今天他不哭哑嗓子都是他年纪大不中用。国公爷虽然心里很强劲，但落在面子上却依旧没任何的反应，他甚至眉头都没动一下。人家肚里有他赵家的血脉，他能忍。大丈夫嘛，能屈能伸是必须的。时间不早了，先吃饭。
赵渊一开口，江福才发现他嗓音沙哑的不像样子，不用想都知道是因为什么。听着他那沙哑的嗓音，江福也不敢再做，他真的怕自己再做下去，赵渊吃的不是饭，是他。你挺有自知之明的。赵渊虽然说了先吃饭，可他自己却先去沐浴去了。赵渊抬脚前往盥洗室，江福在后面用手撑着头，笑意盈盈。嗯哼，小国公要去跟无耻姑娘团聚了。赵渊的身子踉跄了一下。我刚刚有说话吗？没有吧？应该是没有的。怎么感觉他好像听到了我说话一样？听见他这句心里话，赵渊赶紧调整身形，并且往地上望了一眼，还用脚虚踢了2下光洁的地面。哎呀，吓死我了，吓死我了！还以为是他听见我心里话了。哎呀，真是吓死我了！还好还好，他好像是被什么绊到了。留在梦里，忽然泪像云，一如你哭泣，惊涛时间里寂寞清晰。这么快，看来是没用上五姑娘。赵渊嘴角抽筋儿，江福心里话一冒出来，他也下意识地捂了下嘴。没办法，实在是刚刚赵渊的一个踉跄，给他整的心理阴影够大。见他捂嘴的动作，赵渊故意开口：“是不舒服吗？想吐吗？我让人拿东西过来。”就有那么一点点，没事儿没事儿，可能就是饿了。这样啊，那赶紧上饭菜吧。以后若是饿了，可以提前吃，不用等我回来。你每天放牙已经很早了，好吧？比这还早的时间吃饭，我是吃午饭还是晚饭啊？果然呐，不管什么时候都是公务员好呀，朝9晚5的。哪像我们苦命的打工人，996啊，996，难怪大家都拼了命的想要上岸呢。6点多吃饭饿，想我当打工人的时候，6点我都没下班呢，好吧？下班早的时候，我7点才下班，完了我还要挤着地铁，通勤差不多1个小时才能回到我的出租屋。他天天说打工人打工人，原来他自己也需要进衙门吗？也不对，他说不管什么时候都是公务员好，应该这所谓的公务员才是在衙门做事的，他应该是在别处做伙计。赵渊抬手给他夹了一筷子菜。在他们那个世界，活动在后宅的妇人们也需要出去做伙计吗？跟男子一样活动于各个地方吗？真是一个不一样的世界。而且江福的吐槽证明他在那个世界活的是很辛苦的，可这么辛苦的世界他就一直想回去，可见那个世界应该有我不曾见过的美好。你会没回家？纸条。江福在心里吐槽完自己曾经身为打工人的怨念后，他肚子也吃饱了，吃饱就是溜达消食，完了江福就回屋去了。赵渊这一次没有像怨夫一样自己躲书房去，捧着书老实的待在卧房。国公爷，圆，快过来，快把这些东西收起来，千万别让国公爷看见了。我偷偷写画本子的事儿，可千万别让赵渊知道了。虽说那些故事都是我搬运别人的成果，可赵渊又不知道这些情况。让他发现我在写画本子，不是挺尴尬的事儿吗？写画本子？江福不知道他心里想什么，赵渊都能知道。他为了遮掩自己的小秘密，再次像个花蝴蝶一样扑向赵渊。小圆关好了抽屉，转身想提醒他下巴上有墨迹都来不及。回来了。忙什么呢？没有啊，跟之前一样。写画本子呢，不能告诉你，反正现在是不能告诉你。要是将来我借着这些故事火了，说不定可以勉为其难的告诉你。赵渊的唇角弯了弯，抬手用修长的指尖轻轻蹭了蹭他下巴上的墨迹，可能刚蹭上去没多久，赵渊手指上很快就沾上了浓黑的墨印。他语调轻轻：“还以为你在记账本，下巴上沾了墨。”
就闲着无事写了会儿字儿。国公爷可能不知道，我字儿写的挺丑的，这之前丑也就算了，可如今你说我都嫁给你了，都是这国公府的夫人了，再那么丑，多少有些不合适，你说是不是？你别说，你还真别说，江福这个人这张嘴是真挺会说话的，他说的话让人喜欢听，他的嘴比他的心会说，他的心声有够气人的。反正我是不能告诉你我在偷偷写话本子的。为什么不能说？他们是夫妻，这又不是什么见不得人的事，他自认为也不是什么独断专行的人，并不会阻拦他，所以为什么不能说？可惜江福在心里嘀咕，赵渊也不能问他。打盆水进来。夫人，可曾听过哪家的夫人喊自家相公在外的官称的？啊？为夫是说，夫人可知道出嫁的女子该如何称呼其夫君？夫君啊。赵渊笑着应了一声。江福有点懵，就说恍恍惚惚的怎么回事？他就可能是很满意他的回答。赵渊给他擦干净下巴上的墨迹后，低头就着了上去。悄悄地闯入我梦里，熟悉又不了话题，远处传来一声羌笛，唯有镜子可写曲中意。悄悄地闯入我梦里，无声无息又无了话。这唇确实好亲，就是技术不咋地。赵渊实话，突然他就不想搂着他了，想给他扔地上。到底是赵渊没舍得扔，不仅没舍得扔，还带着人去吃饭去了。鸟儿绕着月上上诉。鉴于吃饭前江福的乖巧听话，还有对他身材的好评价，赵渊晚上早早的就搂着人歇了。我娘从江南回来了，我想回家看看。赵渊点头，这他有什么不同意的？那个，我娘还不知道我怀身孕的事儿，她这回知道了，肯定很高兴，肯定想留我住2天。随后给了赵渊一个你懂的眼神。我不懂。我娘要是知道我怀了身孕，肯定关心我在国公府吃的好不好，住的好不好。我肯定细细跟我娘数一数国公爷对我的好。江福的意思很明显了，你让我回去住，我才能跟你丈母娘细细数你的好了。但你要是不让我回去住，那可就不行了。你不让我回去住，我不说你的好不说，我一个不高兴，我也不敢保证我会说出些什么。倒不是我是个苛刻的人，只是你既然已经嫁给了我，就是国公府的夫人了，是国公府的当家主母，整个国公府都需要你管着。不用我管，徐伯管得很好。赵渊无言以对，一时间竟不知道说些什么好，这倒是他当初支招的错。徐伯到底不是国公府的主母，我就是回趟娘家，又不是跟你和离了，能影响什么呀？按理说是不影响什么，就是住几天3天吧，最少。要是可以的话，5天或者7天。这不合适，5天还7天，怎么不干脆住上1个月呢？住这么久做什么？我不管，我必须回去住的，我有事儿呢。我那姨娘的娘家人每年这个时候都会上京来看望姨娘的，这次来我要陪他们唱出好戏，所以我必须回去。就江芝跟香姨娘上次想在寺庙害他那事，他总不能什么都不做，就让这事就这么过去了。他也有自己的计划跟安排。你怀着身孕，怕你回去住太久不方便。没事的，我之前就是在那长大的，没有什么不方便的。尽早回来，不然外界该传言我们夫妻不和了。这次江福也乖巧的点头。放心。
随后他又想起什么，望着赵渊欲言又止。这男人不会趁我不在偷吃吧？赵渊无语。那个，我蹲几天就回来。江福委婉地说着，用眼神提示他。你懂的。赵渊装傻。你自己凡事当心，有事让人传话给我。这男人到底是不懂我的眼神，还是故意装作不懂啊？他要是故意装作不懂，岂不是会趁着我不在的时候就瞎搞？真有这心，你在不在都可以。毕竟娶妻纳妾，这都是名正言顺的事儿。不过他没这个心思。我最近公务也有些忙，你不在家的话，我晚上放假就晚一些。忙些好啊，忙些好。我不在家，照顾不了国公爷，国公爷要多注意身体啊。说的好像你在家，你能照顾我一样。不过他这眉眼弯弯、语气娇娇的模样，着实取悦了赵渊。赵渊伸出手，把人揽到自己怀里。不过夫人，之前夫人说，女子出嫁之后都是怎么称呼自己丈夫的？夫君。真乖。你可真够闷骚的。赵渊的头僵在那儿，他本来想缠绵的亲人一口的，结果亲，最终还是亲了。就是这亲不是缠绵的了，多少带着些惩罚的意思。当然了，这是赵渊自己的感觉，在江福看来都是没区别的。在江福看来，不管是床上还是亲亲，赵渊都是那个只知道使蛮力的赵渊。一件又一件，离朝雪洒满离人人，三生石上君可无言？一字要一句零落天涯间，一画要一笔写情字无间。娘，福儿。沈云快步走上来，握住了江福的手。江福也握住了沈云的手，跟沈云询问姜维的事儿。娘，弟弟的事儿怎么样了？都安置好了吗？都安置好了。也多亏了你，拿来了国公府的拜帖。母女两个一边说着话，一边往主院走。娘，我瞧着你瘦了不少。路途遥远，饭食上口味也不同，是瘦了些。不过娘，我瞧着你的皮肤倒是更细腻了。娘，你现在真好看。沈云被他弄得不好意思。你这孩子，你……沈云直接脸红。还好，你倒是没瘦。这下孙嬷嬷总算忍不住了。夫人，姑娘怀了身孕了，2个月了都。那就是一进门就怀上了。这会儿怀了，等明年开年就能生，真好。小蝶无父无母了，当初是哥嫂买到府上的，她没有依靠，不会生是非。她的性子，娘是观察过的，是个没什么言语的。她的卖身契在你那儿，你可以放心。若是……娘，我知道你的意思，但我没这个打算。他若真的想纳妾，一个小蝶也无济于事，10个8个也是一样。他有这个心的话，都是我塞给他的，他也会觉得腻歪。他终究是要在外面找的。既然结果都是这样，我又何必自找事做呢？他若没纳妾的心，不管是小蝶还是外面的，他都不会要，我也不必自寻烦恼。母亲理解你的心情。既然这样，那你便好好养胎，不要多想。我知道呢。娘，香姨娘的娘家人是不是快来京城了？按照往年的日子来说，是差不多这2天该到了。娘，我想在家里住几天。沈云立马看向他。哎呀，你放心，不是跟宁国公吵架了，我们挺好的。我就是想回来住2天。那国公府那边？放心，老夫人跟国公爷都同意。那就住2天。江福留在江家的第1晚，就遇见了梁上君子。
等天崩地裂的那一瞬间，当坍塌破碎了，睁开双眼，无处而放，灵魂只能降落。让灵魂相接在天地之间，看山盟海誓应一场惊觉，没有你的世界，我无力承受。把情却爱得最好，这件缠绕的温柔，化作一把锋利剑，刺伤了我。却爱模糊光影里，连时间都暂停，全都只是因为你决定，你是心中唯一，说再见来不及。雪光洒落千年雨絮花。不是，国公爷夜深了，怕打扰岳父岳母，所以就没走正门。这好像也不是不走正门的事儿吧？这大晚上的，一个人孤独寂寞冷，懂？夫人还没歇息。赵渊从窗户边往江福身边走，江福摇头，正在歇息。他这会确实躺在床上，他正躺在床上想，等江之跟他那个表哥被自己撮合成功，想着想着，江福就乐得合不拢嘴，而且兴奋得难以入眠。江福睡在里间，小袁就睡在外间的榻上。这会儿听见屋内有说话声，不是特意大声的说话，小袁也听得不真切，还以为是江福喊他有事，赶紧就起身。小姐，你喊我。他说话间已经拉开了门，没等他喊有贼，就看清站在屋内的人是赵渊。小袁看着赵渊，看着站在屋内的赵渊，他觉得是自己出现幻觉了，否则这国公爷是怎么跑进屋的？他就躺在外间的榻上呀，没谁从他眼前过去啊。小袁，没事儿，你先睡吧。小姐，你有事就叫我。小袁关上门出去，赵渊就开始动手脱衣服。怎么个事儿？怕夫人认床。是认床啊？你脱衣服干嘛？我来陪睡。你信你自己说的话吗？是你陪睡还是我陪睡？虽然你不相信，但我真的是来陪睡的，因为我是真心实意来睡觉的。江福闺房的小床着实比不上国公府主院的大床，江福一个人躺在上面还好，赵渊一躺上来，瞬间就显得拥挤了。躺到江福的身边，再把人搂进自己怀里。赵渊之前那颗无处安放的心，这会儿总算是有了着落。发空好时机，要与你注意，真的有些伤脑筋。小袁，你耷拉着脑袋干嘛呀？谁欺负你了？不是，小姐。江福见他站在那儿揉眼睛，就更好奇了。他起身向小袁走过去。你到底怎么了？小姐，我问你件事儿，你别害怕。啊？就是我昨天晚上在你房间看见国公爷了，我好像在外面的时候还听见你跟国公爷说话了。小姐，我是不是癔症了？小小年纪怀疑什么不好，居然怀疑自己癔症。你没看错，昨晚国公爷是来过，可他指着只有2个人的卧房走了。走？什么时候走的？我也不知道，不过应该还是之前上朝的时间。听说是这么早的时间，小袁就理解的点点头。他理解自己为什么没发现赵渊什么时候离开的了，毕竟太早了，他自己又不是什么警醒的人，别说是他睡着了，从他跟前走过去，就是把他绑起来丢了，他可能都不会醒。所以到此，小袁都不曾想过赵渊是从房顶爬来的，他还当赵渊是走门进来的呢。小袁，国公爷晚上来过的事儿，不要跟任何人说。江福不让他说，他就绝对不会说。所以闻言，小袁立马点头。夫人，前院的来说，香姨娘母家来人了，让人领她到院子里就行。说完这一句话，沈云就低头继续给自己外孙做衣服。一个妾室的娘家人，她愿意让人在这府里小住，就是她这个当家主母人善。至于其他，以前没有，现在更是不会有。我瞧着那树啊，比我们去年的时候高多了，还有那些花儿，今年开得更漂亮了。孙小慧对着自己儿子喋喋不休。16岁的杨铁俊那双眼睛也是滴溜溜的转，一双眸算不深的眼睛里都是贪婪。江府当然漂亮，
江府要是跟国公府比起来，可当是差远了。可跟杨家那现成的小院子比，那可就强太多了。江府是一个主子住一处小院子，可杨家是一大家子挤在一处农家小院里。他跟在自己祖母还有母亲身后，往姑母的小院子走。他心里回想临来前母亲跟他说的话：娘跟你说啊，你这次去了，你想个办法，让江芝那个死丫头跟了你。只要她跟了你，到时候江家肯定有不少陪嫁给她。到时候啊，你可就不用跟着咱们在这吃苦受罪了。你就求求你那姑父，给你个一官半职的，你也留在京城，日后啊，可就是京城人了。孙小慧只敢肖想江芝，杨铁俊敢肖想江福。他觉得要是能得到江福就好了。得到江福，日后我可就是江家正经的女婿了。而且江福是嫡女，真要论起陪嫁什么的，总比江芝那个死丫头多吧。还有就是江芝长得真不如江福好看呐，没有江福那么白，也没有江福那么娇艳，更是没有她的身材那么勾人呐。娘，见女儿时隔多年又怀上了孩子，刘氏自然高兴地咧开了嘴。她快步走过去，抓住了自己女儿的手，干瘦的脸上是实打实的关心。哎呦，你这怀了身子，怎么还在这儿接着我们？我们又不是外人，快进去，快进去！娘，你们还没吃饭吧？绿瑶，你去准备一些吃的来。绿瑶点头离去。哎呦，这小丫鬟瞧着面生，是江大人新给你指的丫鬟呀。要说呀，还是妹妹你好福气。你瞧瞧你，如今住这么宽大漂亮的房子就算了，你在这吃喝拉撒都有人伺候着。哎呀，要是我说，这都是当初你哥哥为你寻的好亲事，你可得一辈子记着你哥哥的好啊。哎呦，怎么了这是？哪里是什么派来伺候我的人，这就是个来监视我的人。原来伺候你的那个呢？让那个狠心的沈氏打了一个半死不活后发卖了。你这还怀着身孕呢，他敢这么对你？沈云、孙小慧也见过，一看就是那种大声言语都没有的人。若非性子好拿捏，谁家主母能由着一个没有家世、长相也不如自己的妾室拿捏这么多年呢？而如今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怀了身孕本来是好事，可我年纪这般大了，这个时候怀身孕根本就吃不消。娘，你看看我如今的样子。哎呦，这怀了身孕的妇人呢，都是这样的。你别多想，你好好生下肚子里的孩子，以后这孩子呀，就是你的倚仗。这要是个哥，那你以后还用怕那个沈氏妇人吗？这府里的财产，以后你们都要多占一头呢。如何占大头？我是个姨娘，他们只要是从我的肚皮里爬出来的，不管什么时候都是庶子庶女，在这府里也就是比下人高那么一点的存在。日后府里再多的金银积蓄，如何分配，都是要看那沈云怎么说话。他想孩子才能多讨一点，不想哪有什么占头。哎呀，也不是这样说的，那不是还有江大人吗？娘啊，你看不见吗？我现在年老色衰呀，年轻时候我争不到的东西，你指望我年老了能争到？哎呦，小妹啊，你之前不是说那沈氏好拿捏吗？日后你不定有机会争一争那主母之位的吗？如今你这不是又怀了吗？你就没吹吹枕边风？还有啊，你怕什么呀？你老了，难道那沈氏不老？她是生的好看，可她比你还大3岁呢，你怕什么？孙小慧说了这话，刘氏也满脸希冀地看向自己女儿。没机会了。杨秋香说到这里就说不下去了，她的声音控制不住的哽咽，连带着肩膀都跟着抖动，可见也是真的伤心。刘氏跟孙小慧婆媳对这一幕是看不明白了，什么叫没机会了呢？沈云那个贱人生的死丫头，走了狗屎运，如今已经嫁到国公府去了。国公府？哎呀，是江大人为她寻的亲事。他想着要是江父寻的，就也能为江芝寻一个。若江芝能嫁到这样的人家去，他们老杨家这一世的富贵可就不愁了。杨琼香摇头，
那个小蹄子自己在外面不要脸得的这门亲事。这让刘氏跟孙小慧听不懂。没等两人再问，绿瑶端着吃食回来了。见了绿瑶，几人齐齐晋升。绿瑶摆好了食物，很自觉的就走了。杨秋香也抹了眼泪，让他们先吃东西。孙小慧一看满桌的吃食，就立马双手齐上，顺便还招呼自己儿子：“哎呦，俊儿啊，俊儿，你快吃，快吃啊！瞧你姑姑给你弄的这些好吃的。”杨铁俊却在发愣中。孙小慧一连串的话说完了，他也没回过神来。实在不是他不想回神，而是杨秋香刚刚透露出来的信息对他的打击太大了。江家大小姐居然嫁人了，而且貌似还嫁了个大人物。他原本还以为可以肖想一下那个傲慢的江家大小姐的，谁曾想……呸！不要脸，上赶着钻别人被窝是吧？他还以为这次来有机会呢，真是人算不如天算。娘，那个江之是不是还在禁足中呢？是，还没到3个月。上次江之故意在赵渊身边摔倒，说自己摔伤了腿，沈云也就顺势禁了他3个月的足，直到现在他也只能每天待在自己的院子里。娘，等到了晚上，若是杨家来的人去看过江之了，你也就解除对江之的禁足吧。毕竟杨家人也难得来一趟，你宽宏大量，让他们在一起多聚聚。等江福嘀咕完，沈云有些迟疑：“能成功吗？”“不成功就不成功呗，反正对我们来说也没什么损失。但若是成功了呢？”“唉，万一到时候你爹跟你祖母仔细查问起这件事儿，那怎么办呀？”“娘，不管是父亲还是祖母，他们在乎的从来都是更有利自己的事情。不说江之是个庶女，本身价值不大，就说这事儿一旦发生，江之真的就彻底失去价值，闹大了只会让人怀疑江府的家风，甚至让人背地里谈论江府姑娘的作风。我已经嫁去国公府了，相比较国公府这棵大树，比起我会被人谈论，可能因为这事儿在国公府国公爷面前得到厌弃，祖母跟父亲是不会怜惜江之的，他们会不动声色地把江之打包扔到杨家的马车上。”见沈云还有些犹豫，江福又说：“母亲难道忘了女儿在寺庙遭遇的事儿？你又忘了我回门时候发生的事儿？你想着怜惜他们，可你忘了他们从来都是狼子野心的。我们是敌之，他们是妾室庶出，从来都不是一个利益阵营的。要是不趁着有机会快刀斩乱麻，之后可能会有很多的麻烦。”你来啦，快点进来，快别让人看见了。你就说吧，这个样子哪个男人受得了？赵渊一弯腰就进了屋，然后关好窗户，之后没给江福说话的机会，他低头就亲了上去。这怎么没任何前奏，人就发情了？还要什么前奏？你刚才那样子还不够勾人？你见过哪个男人翻窗踏足闺房时，对方就站在那里一脸期盼地看着他，他能心如止水？江福本以为赵渊也就亲一下，毕竟两人现在分居着呢，难得见上了，好像亲一下还是应该的。但不曾想对方压根不是这么想的，从一开始的很急很凶，到后面的辗转厮磨，直到江福完全站不住，赵渊都没松开他。不停歇，可能也考虑到这么站着亲也不是那么回事儿，赵渊双手直接一用力就把人提到了自己怀里。人被提起来，江福下意识的就双脚环住了他的腰，双手也挂住了他的脖子。赵渊把他抱起来之后，一只手能拖住他，另一只手还能按着他猛击，并且能准确无误、毫无磕绊的把他送到床上去。赵渊要在床上啃了他多久，江福自己也不知道。江福觉得自己是免不了被吃了，但不曾想赵渊啃是啃了，但结果愣是没吃他。江福等了半天，哥，你搁这儿戒毒呢？不是，你戒过毒，我也没戒过呀。你这也不能光点火不灭火呀。等回去吧，在这里不合适。不是他不想，他比谁都想。可江福这小房间，这小床，江福怀孕了，他动作不敢太粗鲁，就算他能保证不把床折腾塌，可声音呢？那外间的小榻上就睡着一个丫鬟，说不定隔壁房间就歇着一个嬷嬷，还有隔壁的隔壁。他敷衍看着身下的江福，这小丫头的声音可从来不小。今晚他若是不控制自己，明天可真的说不清。你不做，你别撩呀！别亲了，亲秃噜皮了也解不了渴。赵渊住了嘴，他也真的就不亲了。他哑着嗓音问江福：“你
回府吗？他不想再翻窗做个登徒子了，他一把年纪了，传出去让人笑话。不回呢，肯定不回。那杨家人刚来呢，好戏刚刚开唱呢。后天呢？江福还是摇头。那什么时候回？京中已经在传言你我夫妻不和，你被我呵斥回来江家，有点危机意识吧？让他们传呗，嘴长在他们身上，我还能帮他们扎住了还是怎么的？赵渊无言以对。夫人心境豁达，那夫人需要几日才能恢复？最少还要3日吧，也就最多3日了。江福掰着手指头算，赵渊都不太能相信他，但不相信也没办法。睡吧。他翻个身把人搂进怀里，江福却立马又翻起来趴在他身上。这地方太小了。我准备了吃的。江福也就比赵渊晚那么3秒钟开口吧，然后江福说着就不说了，赵渊也不说了。他扬起上半身，转头看见那满桌吃的，就知道自己是误会了。是我自己心里龌龊。桌子是小了点，不过我们就2个人，应该是够吃的。你看我善解人意吧，我知道你年龄大，不能丢这个面子。看我替你遮掩过去了吧。哼，老男人，果然我没看错，就是个闷骚佬，还嫌地方小呢。不晓想干嘛，还想把屋顶掀翻了不成？他看似在吃东西，但心里却嘀嘀咕咕个不停，该说的不该说的他全说了个遍，一点都不该停的。就这还能腾出空来招呼赵渊？国公爷，你尝尝这个好不好吃？赵渊扶额。这叫什么？一石英名毁于一旦。算了，怪我自己，是我自己龌龊，怨不上别人。国公爷，你没事吧？我说错哪句话了吗？没有啊，我为了顾及他的自尊，连话茬都给扯过去了呀，我当作没听懂的样子呢。这不是可惜你心里不是这样想的吗？还有就是你那拙劣的表演，想骗过谁？因为把老脸丢了个干净，国公爷心里的恼火得不到平息。听见江福问他有没有事儿，他直接翻了个身，背对着江福睡觉。哟，气性还挺大的，不是气性冲我是吧？哼，我才不惯你的毛病。江福这么想着，动作很大的也翻过身去，然后背对着赵渊。咋的？就你有脾气啊？我也有呢。你在心里各种嘲笑我，还不让我有一点脾气了？再说我就背对着你就……窝窝囊囊的翻过身来，把薄被子横搭在2人腰间。赵渊又窝窝囊囊的说了句：睡觉。不睡觉又不能梦游去。行，是我多嘴。把符号设计。二妹妹也快及笄了，到时候也要定亲事了，也不知道哪家的好儿郎能有这福气。二妹妹生得漂亮可人不说，爹爹跟祖母向来也是疼爱二妹妹的，到时候的陪嫁定是不少的。不说吃穿用度的一应物品，到时候田庄铺子的也是不能少。哎呦，见过大小姐。杨铁俊先是跟猫见了鱼似的，死死地盯着江福那张娇艳的脸看，之后又垂下头去，闷不吭声。江福则是淡淡地瞥过行李的孙小慧，随后点点头，就继续转过身喂鱼去了。大小姐喂鱼呢？刚刚听到大小姐说到了二小姐。哎，我这绝不是故意偷听的，只是刚好走到了这儿，听到了大小姐说的话。哎呦，我也不敢瞒着大小姐，我也算是二小姐的舅母，但这孩子吧，一直都跟我不怎么亲近，我们平时也没什么机会接触，这也不晓得二小姐是个什么心情。江福听着他的话只觉得好笑，什么是二小姐的舅母？现实生的孩子统一都只能认主母的娘家为外家，还舅母。不过这个时候不是说这个的时候。二妹妹呀，二妹妹这个人就是你跟她接触不多，才瞧着她性子难以接触。其实你只要多跟她接触，就会发现她这个人呀，其实很好说话的。她这个人吃软不吃硬的，你只要是多往她跟前凑，
他自然就会跟你亲近的。人嘛，不都是这样的吗？你对他好，他不傻的，总是能感受出来的。你一开始或许他对你冷淡，但你不气馁，慢慢的就亲近了。是这样就好。我总是以为啊，他跟我们不亲近呢。哎，那不会。说完，江福就转身。我还有点事儿，先走了。说完，他就不再停留。他的目的已经达到，他就是要用言语煽动着孙小慧，让自己的儿子去对江直死缠烂打，之后他再从旁推波助澜一下就好。这晚上就不来了？难道是因为昨天的事儿觉得丢人，所以不来了？不至于的吧，我又没说他。不来了，岂不是没人给我暖床了？江福趴在床上郁闷叹息，暖床的宁国公站在窗外，本来还有些踌躇，到底是他不好意思些，心思龌龊的是他，后来因为脸面挂不住还敢生气的也是他，所以今天他来了都不敢像之前那样理直气壮的翻窗进屋，单站在窗户旁听着江福的心声，踟蹰不前的宁国公一下子就有了底气。毕竟是夫人需要我呀。窗户处传来动静，趴在床上的江福立马爬起来跪坐在床上，然后嘴角跟着咧开。可能是意识到自己的嘴咧得太大了，江福心里问自己，昨天我好像也跟他生气来着，这时候笑这么开心，是不是不合适？他会不会觉得我舔狗？赵渊不知道舔狗是什么意思，但他知道江福这样子绝对是因为也想要找一个台阶下，所以翻窗进屋的赵渊从袖袋里掏出一个长匣子，看着他从自己的袖子里变出一个长匣子，说不好奇那是假的。掏出自己带来的礼物，赵渊也赶紧解释自己晚到的原因。今天在衙门耽搁了，回来的路上又去了一趟玲珑阁，所以来得晚了一些。我也还没睡觉呢，也不算晚。从玲珑阁给你带的首饰，你看一看喜不喜欢？若是不喜欢的话，告诉我喜欢什么样的，我明日放衙经过再去看看。喜欢喜欢。他忙不迭的点头，然后在心里拼命夸赵渊。哎呀，看来有些老话说的还是没错的嘛，男人大了知道疼人儿，真的没错。人家来晚了，知道解释原因不说，还知道为昨天的一点小事买礼物赔罪呢。这就是放21世纪也是宝藏老公了吧？更别说这还是男尊女卑封建的古代呢。嘿嘿，赚了赚了。老男人都这么表现了，我是不是也要表现一下？亲一下，会不会太敷衍了？赵渊差点就摇头了。不敷衍，我不觉得敷衍。或者是但毕竟我现在怀孕了，想有其他大开大合的表现也是不可能了，能表现的也就只是五姑娘了。赵渊脸色爆红 ，JPG， 他不好奇江福一个小姑娘为什么懂这么多，因为他知道江福是来自异世界的灵魂，那个世界跟现在他们待到这个有很大很大的不同。他也不好奇江福怎么懂这么多，但只要这些都是用在他身上就好。江福虽然满脑子废料，可也仅限于满脑子废料了，你让他真的实施，他其实没那么能耐。所以江福满脑子废料倒完，也就是凑上去捧着赵渊的脸，嘴了他一个，然后呲着牙道谢。谢谢国公爷。赵渊愣了一下，这感谢的方式跟他心里想的差别很大就不说了，他还张嘴就是国公爷，他不知道喊夫君吗？赵渊其实特别想听他在床地之间用黏人的声音喊他夫君，他想那个时候他真的会控制不住想弄死他。不过江福每到那个时候声音就是支离破碎的，他所发出的声音完全就是出自本能，根本没任何痕迹可循，所以自然也不会喊他夫君。江福不仅只嘴了一个，还喊他国公爷，还嘴完就想跑。赵渊长臂一伸，就把人带入了自己怀里。夫人是不是太敷衍了？没有吧？礼物送出去了，就是送出去了啊。觉得我敷衍，也不能往回收了啊。为夫觉得略有些敷衍。那你说怎么办？怎么办？赵渊觉得他心里的那个想法就很好。星月如昨，风月错，海棠日落，依然绣梦中佳人与我。
心月如昨，风月错，心事终是吹不散。浪漫做了不腻可口，醉呀醉呀，笑意宛如蛊惑风行的玫瑰。飞呀，你是风暴带来错乱，雪纷飞呀我呢，指尖火焰触碰你记忆悲伤。当晚疲惫睡去的江福在想，好像有种上贼船的感觉。赵渊想的则是，辛苦夫人了，明日再给夫人多买些首饰赔礼，道谢。哎，表妹，你出门吗？我想去市集给祖父买些东西。表妹，你能陪我一块儿去吗？对不住了，表哥，我跟姐姐约好了，要去找她。哦，那我就等表妹得空了再说。江之去见江福，自然是又没见到人的。当天下午，杨铁俊从江府的荷花池里摘了2朵荷花去送给江之。招摇过市的好多人都看见了。杨铁俊这心思可以说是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了。可他送花给江之的时候，却是一副单纯的嘴脸，气得江之把那些荷花全部给摧残了。当晚他就去找了杨琼香。哎呦，是二小姐呀！这二小姐是来看望外祖母来了，这也是要来看看了。这顶多再待上2日，你那外祖母就要走了。这下一次再来看你，可就得等到明年了。你这外祖母呀，这年纪是一年比一年大了，今年还能来得了，这明年还不知道能不能来得了。你看你外祖父、舅舅们，就算是想念你跟你娘亲，也是来看不了的。你外祖父啊，想念你想念的紧啊。孙小慧嘴巴巴的就打起了感情牌。孙小慧一打感情牌，杨琼香就会心里难过。毕竟自从来到京城后，她确实未曾见过自己的兄长跟父亲了。孙小慧还在说，你那表哥呀，想着难得来趟京城，想给你外祖父带2件东西回去的。可是你表哥对这边不熟，想让你陪着一起去的。不过听说你没空。二小姐呀，你明日可有空啊？那你明日就陪你表哥去买些东西，到时候好让你外祖母他们带回去。这下不仅要江之陪着了，连买东西的银子都得江之母女掏。偏江之对着杨琼香还不能说什么，只能不情愿的应了声。他过来杨琼香这院子是想跟杨琼香告状的，让杨琼香约束下杨铁俊。杨铁俊的行为太膈应人了，可最后却是被刘氏跟孙小慧拉着说了一些他一点都不爱听的话。江之只能愤愤离开。表妹，我心悦于你，你就嫁给我做媳妇儿吧。杨铁俊说着话，还直接对着江之的嘴啃了上去。江之一个冷不防被他狠狠地啃了一顿。香草反应过来，手里的东西直接扔了，就去狠狠地捶打杨铁俊。放开我们家小姐！放开我们家小姐！香草那点力气对于杨铁俊来说算什么呢？杨铁俊不仅没松开江之，还狠狠地在他胸部抓了几把。后来还是有其他的丫鬟路过，杨铁俊才松开江之。表妹这是做什么？你情我愿的事，现在你想打我吗？我没有，你休要污蔑我们家小姐。杨铁俊是个正宗的无赖，他抬手虚抓了2把，然后说：什么污蔑？奶子都让我抓烂了，还污蔑？表妹，我知道你也心悦我，只是嫌我家世低微。不过你放心，你嫁过来之后，我会好好做事，不会让你过苦日子的。路过的吃瓜丫鬟，哎呦，糟了，吃到大瓜了。2个丫鬟思考了一番，还是快速的原路返回了。后宅里的瓜还是不乱吃的好，不然一个弄不好，可就是要丢小命的事儿。江之掰扯不过杨铁俊这个无赖，他被杨铁俊羞辱的恨不能一头撞死。为防止杨铁俊说出更难听的话，江之只能往杨琼香院子里跑。出什么事了？是啊，二小姐，这是怎么了？让他走，让他们都走。然后江之把杨铁俊如何欺辱自己的事情说了一遍。这时候杨铁俊捡着春草丢的那些东西，垂着头一脸唯诺的回来了，完全没有刚才在外面那副无赖的嘴脸。他小心的觑着江之说：哎，表妹，你怎能这样冤枉于我？明明是你说我憨厚老实，然后你……哎呀！是啊，芝姐，你不能这么冤枉你表哥呀！你表哥，他一向都是个老实的孩子呀。是啊，芝姐，是不是有什么误会？俊哥这孩子一向都老实，这左邻右舍的都夸的，怎么会欺负了你？江之没想到杨铁俊还倒打一耙呢，他让春草作证，春草立马就说了，跟江之说的无二。杨铁俊却是一脸被冤枉的憋屈。
你们主仆怎能这样说我？明明是你让我亲你的嘴，还让我摸你的胸。哼，俊哥，你休要胡说。我没有胡说，姑姑连你也不信我。妹子呀，你也不要不能接受啊。要说咱们俊哥那也是生的俊秀高大，芝姐喜欢了那也是很正常的。再就是我们呀也是正经的亲戚，芝姐要是嫁到了我们家，我们定是不会让她受委屈的。闭嘴！你在胡说什么？他转头呵斥江芝：闭嘴，把眼泪给我擦掉。今天这事儿，无论是谁都休要再提，你更不要哭哭啼啼的嚷嚷。他也是看出来了，他这个嫂子还是打着他女儿的主意，可他怎么能让他女儿嫁给自己侄子？他倒不是认为自己侄子不好，只是这侄子配他闺女显然是不够格的。娘，你们先回屋吧。这事儿就是你给俊儿出的主意？哼，怎么，娘你也认为我们俊儿配不上那死丫头？我是觉得你没脑子，捉奸要在床，这个道理你都不懂。你也不看看人江家跟我们家差距多大，就我们家这样的能娶到江家的大丫鬟都是体面了，你们还消想着芝姐那丫头，她娘能同意吗？除非是那丫头啊失身给了俊儿，否则你指望琼娘同意？就算是琼娘同意了，那江家人能同意吗？江府的丫鬟看见了，打死2个丫鬟不是什么大事，只是你们今天这一闹，这江家我们是不能再待下去了，就等着琼娘赶人吧。这一句话让孙小慧母子不说话了。杨琼香房间内，杨琼香对着还是忍不住落泪的江芝说：唉，别哭了，这事儿娘会处理。你收拾一下自己，就回你自己院子。明天我就让他们回去。有丫鬟看见了。杨琼香阴着眉眼：放心，他们不敢乱嚼舌根，否则……江芝这才稍稍放心。江芝走了，杨琼香在中午吃饭的时候就开口提了让刘氏他们回家的事儿。听说妹妹来看过我几次了，哎，实在是不巧，一直也不曾得空。看姐姐的神色，在国公府过得应该是不错了。诚如你所见，江芝背对不服，还以为国公也对姐姐……他一言怪气儿，欲言又止，看样子是准备让江福问后面的话。可惜江福并不问，淡定地喝着茶水。江福不问，江芝只能自己唱戏。还以为国公爷会对姐姐不好呢。为什么对我不好？我是他明媒正娶的妻子，对我不好，对谁好啊？你吗？姐姐你在说什么呢？说什么？没说什么呀，就随口一说。妹妹莫非是生气了？没有，就是姐姐这样的玩笑，以后还是不要开的好。放心，我不跟旁人开这样的玩笑。听说姐姐怀了身孕啊？妹妹刚解除禁足没2天吧，消息够灵通的。江福知道她禁足的事儿，就代表他知道自己在他回门那天去拦宁国公路的事儿。想到这儿，江芝还是会心虚的，又喝了2口茶水，才声如文瑞的道：何府上下都在说，妹妹自然也就知道了。哦，这样啊。妹妹这2日一直来找我，不知是有什么事儿。就是想着姐姐回来了，总是要来看看姐姐的。有心了，妹妹。又坐了一会儿，天色都开始发暗了，江芝也就起身。看过姐姐了，妹妹也没有什么事儿，这就回去了。小蝶，送送2小姐。夜晚如约到来，江芝从江福那儿回来后，简单的吃过晚饭就睡了。他的丫鬟春草没有怀疑什么，只以为他是因为白天遭遇了那样的恶事，心神受到了伤害，晚上这才歇息的早了些。赵渊这一晚早早的来了，江福正趴在床上猜测着今晚会不会有好戏上演的时候，窗户出现响动，紧接着眉目双正的宁国公从窗户钻了进来。国公爷，你来的这么早，都不怕江家家丁发现吗？赵渊不想说自己岳丈家不好，但就巡护这块实在是差，别说是这会儿，就是白天他也敢保证自己能不被人发现，然后在江府溜达一圈。但这话赵渊觉得还是不说的好，万一惹了自己夫人不高兴可就不好了，毕竟他是来得好处的，不是来惹人不高兴的。
为了得昨晚那样的好处，他今日又特意绕到了玲珑阁买了首饰带来。夜已深了，行吧，国公爷说夜深就夜深吧。又是送我的，你发财了啊！他说这话不忘把首饰盒接过来，里面又是一只步摇，是一只金海棠珠花步摇，也是鲜亮好看。今夜月光绵绵，好似你的眉眼，缠住我的心有一遍。不见佳人翩翩，只见落花圈圈。你可知我的思念？今宵风月绵绵，见证我的江湖被他亲的脑子缺氧，还不忘了自己今天是有正事要做的。国公爷，你今晚不能留宿，你先回去吧。为什么？今晚江府抓贼。抓贼？抓什么贼？采花贼。有人看见我了？啊？不是抓国公爷。然后他就在心里把自己想做的事儿给抖了完了。心慌的国公爷这才算松口气。他这个年纪了，要是被京城众人知道了他如今做下的这荒唐事，背后不知道要被笑成什么样。赵渊光是想想都觉得心疼天。江福依旧趴在他怀里，娇声娇气：“是江府私事，所以国公爷，我届时会离开。行吧，到时候国公爷还可以配合我演一场戏。希望不会让我名节扫地。”二小姐睡了吗？春草点头。二小姐今日歇得早。我今儿得了好东西，你来。说罢，不等春草把院门关好，就拉扯着人离开了。4时，杨铁俊跑来江之的院子外面踩点，本来是寻一处合适的地方翻进去的，不曾想那院门没关，只虚掩着。杨铁俊一推门就进去了，他放轻了脚步，手里拿的东西是用来放倒春草的，却不曾想那丫鬟根本不在。杨铁俊还骂了一声，真会偷懒，随后就进了江之的门。那人进去了。素玉点头，红珠点头，估摸着时间，去喊人吧。素玉也还是点头。抓贼呀！抓贼！江福的床上，江福正被赵渊哄着欺负，江福一双手都酸软了，闹了好几次意见了。就在他又准备闹意见的时候，突然就响起了抓贼的喊声，赵渊直接一个机灵。江福看看两人的处境，也有些发懵。你怎么跑？你的人。江福立马摇头，我还没通知小袁呢。他的嗓音说不出的绵软。赵渊低头亲上他，一边亲一边替他处理着手上的痕迹。那不用管，先让他们先闹一阵子。你是怀有身孕的人，一会儿有人过来回个话就成。再就是这事不是冲你来的，抓的贼怕是来不到你这里。都听国公爷的。要喊夫君。这话他还不太好意思直接说。看看你养了个什么孽畜！林春香这会儿顾不上他，他踉跄着进了屋，就看见还趴在江之身上的杨铁俊，还有彼时因为外面太过吵闹悠悠转醒的江之。老爷准备怎么办？夫人看着处理吧。既是两情相悦，那便嫁过去吧。事情闹成这样，明天全京城的人都会知道。老爷总不能为了他一个便不管福儿跟维哥了吧？至于江城，沈渊连提都没有提，江城会怎样，与他何干？夫人看着处理吧。宅内之事你做主，我没意见。老爷没意见就好。国公爷先回吧，我出去看看。赵渊躺在那儿不走。他们不会抓过来了。江福想着也是，不由得点头。不知道这手笔是谁的，比我还要干脆利落。不过也验证了一句话，多行不义必自毙。韩大夫，韩大夫！有脸色惨白的丫鬟踉跄地跑出去。孽畜，绑起来！这时一直像隐了身似的孙小慧突然就冲出来了。滚开！不许绑我儿子！凭什么绑我儿子？是这死丫头勾引我儿子的，她情愿的，你绑我儿子做什么？就是啊，是他自己找我来的，凭什么绑我？我又没干什么坏事、错事。我没有。江素看看他，再看看无赖撒泼的孙小慧母子，大家心里都清楚，这个时候真相重要吗？是江之自甘低线的勾着杨铁俊的，还是杨铁俊使了手段跟江之睡在一起的？还重要吗？根本不重要的，重要的是如何更小面积、不影响更大的去解决这事儿，否则就是让全府蒙羞。
没等江素发话，卫士那边已经派来了人。卫士身边的孙嬷嬷走到江素跟沈云身边，低声转述了卫士的意思。老夫人的意思，二小姐既然私定了终身，那终是女大不中留的，择日不如撞日，这就让嫁到杨家去。江素听完只是点点头，没有发表任何意见。孙嬷嬷转达完了就转身离开。经过院子的时候，孙嬷嬷看到江福，很恭敬地行了礼，然后好心开口：大小姐，夜里寒凉，你还怀着身子，注意休息啊。江福点头，孙嬷嬷也就没再多说什么，转身走了。江之本还喧闹的院子，孙嬷嬷离开后很快就安静了下来。姑娘这故事写得妙啊！小圆连连摆手：啊，不是我写的。那姑娘的主子可愿把这故事放在我们书馆发行？自是愿意。听说对方愿意，老板立马让人拿来了相关文契，然后让小圆代为画押盖章。姑娘过几日便可过来取成书，回去看看是否满意。等小圆把跟书馆签下来的文契带给江福，江福看着那份文契，心里乐开了花。唉，我这第一份事业就算展开了，瞬间就感觉斗志满满。然后江福又铺纸磨墨开始写。江福写的苦苦有劲，心里的幻想也是无限延伸，那叫一个嘎嘎乐。嘎嘎乐的他直到赵渊回来都收不住自己的门牙，一头扎进赵渊的怀里，江福搂着他的腰深衣软绵。回来了，今天带回来的是什么首饰啊？话说老男人真有钱，这每天不重样的，马上就要给玲珑阁搬空了吧？夫人在家都忙什么了？啊，没有啊，没忙什么呀，就跟往常一样啊。今天是不是没戴首饰啊？也是，每天戴的话不是得破产？毕竟他的俸禄每个月也就那么多，一个月下来都不一定够买一件首饰的。江福这样想着，表示理解，依旧咧着嘴。我种的黄瓜都长大了，今天我让小圆摘了，晚上厨房给我们拍黄瓜吃。好。江福在他回答好之后，也就转身准备去洗洗手，不曾想刚转过身去，又被拉住了手，然后被扯进了赵渊怀里。夫人有没有觉得今天少了些什么？什么啊？赵渊总算把背在身后的那只手拿了出来。给夫人戴的首饰，为夫还没有给夫人。好啊，男人逗我玩呢是吧？国公爷，你对我也太好了。莹莹，人家太感动了。赵渊嘴角抽抽，他又冒出致死处。虽然日常没有表现出来，但其实赵渊很是江福的活泼灵动，但也只是活泼灵动，而不是这嘤嘤嘤到底是什么鬼？你站好。他嘤嘤的趴在赵渊怀里，赵渊觉得后背发凉。江福才不站好，他双手死缠着赵渊精壮的腰身。莹莹莹，人家太感动了。哼，让你逗我，看我莹莹怪你。还有这种怪，着实杀伤力强。夫人喜欢就好。喜欢呢，国公爷送妾身什么，妾身都喜欢呢。嘤嘤嘤，让国公爷破费了。大可不必如此言。夫人，让人传饭吧，为夫饿了。还是饭炖吧。江福暗暗眼角，是，妾身这就让人上饭菜。话落，还伸手拿走了赵渊手里的首饰盒。想想都转身走了一步的江福，还是又转过身来，在赵渊脸上印了一记。听完就准备撤离的江福，却被人勾住了腰。夫人，为夫突然又觉得不是太饿。对方向你撤回了一碗饭。哦吼，貌似又是我玩脱了。夫人太顽劣，当然是要小小的惩罚一下。国公爷，给你看我买的画本子。赵渊本来还想是不是太无聊了，所以买的画本子看。要是太无聊了，刚好他可以挑几天休沐，就带江福出去转转。这个念头刚起，看着江福身后似乎有翘起的尾巴在晃荡，
赵渊蓦地就想起了他的夫人貌似在写话本子。那这……赵渊伸出双手接过，翻看了2页，果然是江福想的那个故事。赵渊立马就夸：这个冯素贞很坚韧，而且挺聪明。这个话本子写得挺好，和我之前偶然看到的大不相同，不像那些故事荼毒人的脑子。其实之后我也准备写一些荼毒人脑子的。赵渊住口了。不过我的荼毒是好的。荼毒？怎么好的荼毒？我要告诉大家男女平等，要告诉大家女性也应该有自己的事业，女性也应该多读书，应该识字考取功名，为百姓做事。不过后面的大概是不能行，谁让这是万恶的封建社会呢？是吧？我也觉得挺好看的。江福带着些许心虚背过脸去。江福不知道，赵渊第2天就让人把他写的画本直接买空了。江福写的画本本就供不应求，有赵渊这个操作更加买不到了。许多来买的人都催促老板赶紧想办法。老板收着银子，乐得合不拢嘴，跟人下保证：明天就有，明天就有。小袁后面得了江福的命令，偷偷去看过售卖情况，被书馆的老板看见了。老板赶紧跟他说：姑娘，你家主子可有新的画本子让你送来？江福写的画本子一炮而红，老板自然希望他多写。小袁赶紧摇头，老板赶紧拿了1包银子塞给小袁。哎，姑娘，把这个带回家给你主子，跟他说这是前几日售卖分他的一些银两。这只是其中的一部分，等到月初书馆理账，我还会给你们结银子。小袁抱着1包银子回府了，江福点了点100多两，说实在的不多，还没有每天赵渊送他的首饰值钱。但是谁会嫌银子多呢？当天晚上，江福就十分豪爽地勾着赵渊的腰带说：关公爷，明日我请你吃饭啊。好。夫人准备请我去哪里吃？什么时间？关公爷什么时候有时间？为夫都可以。中午也可以。中午也可。明天中午？可以。你休木啊？江福很快猜到问题的关键点，赵渊又在他嘴上啄了一下。他想，他的夫人是聪明的，难怪能写画本子，这么快就猜到了问题的关键。接下来几天都是休沐，一直到中秋节之后。中秋佳节是冬假，而这几天呢是他最近都在忙，并未休息，所以可以多休几天。啊，这么久？所以夫人想去哪玩，为夫都可以作陪。那出去玩的银子不用我花吧？为夫花的不也是夫人的银子吗？江福一上来还没有明白赵渊的意思，但很快他就明白了。赵渊的意思就是他嫁来国公府了，所以国公府的一切都是他的，看似他掏钱，其实也是江福在掏钱，毕竟他们是夫妻。想到这儿，江福真的有些感动。不是有句话说男人的钱在哪儿，心就在哪儿吗？那首饰你明天就别买了。夫人不喜欢。喜欢啊，可是你都说了，那花的都是我的银子。首饰我喜欢，可对比白花花的银子，我更喜欢银子。所以你不能再买了，再买就是乱花我的银子。好，为夫一切都听夫人的，明天开始就不买了。你是不是有很多私房钱呐？私房钱？有私房钱吗？好像没有。赵渊老实摇头，江福不相信。你没私房钱，那你每天送我的首饰怎么付的银子？徐伯会取消账，就还是花我的银子呀！别买了，别买了啊！知道了，夫人。那夫人明日还请为夫出去吃饭吗？请你，不过你别点太多的菜。江福小气的嘱咐，赵渊也听话点头。乖乖，我之前过的都是什么日子啊？亏得我觉得古代的生活太无聊，这哪里无聊了？分明是我太无聊了好吗？瞧瞧这生活，说到底是我太孤陋寡闻了，这才只是世家生活的一角吧。新鲜的胡鱼，江福吃得起劲儿；美人起舞，江福也看得起劲儿。他还不忘靠近赵渊，跟他说哪个跳得更好。赵渊不发表意见，实在是见得多了，没有什么意见。
世家大族，3品以上的官员人家几乎都养着武姬，去哪家吃酒都会有武姬跳舞助兴，所以赵渊真发表不了意见，反而就他看来有些腻歪。当然，这要是江福跳给他看。江福正说得热闹的时候，莫叔从外面进来。国公爷，武安侯府的船靠过来了。看吧，我就说我没看错吧，就是宁国公府的船吧，你们还不信？出了奇了，他们国公府的船也能出来，真是出了奇了。不是都说我们宁国公把妻子捧在手心里都怕摔了吗？我出去看看，你坐在这儿别动。江福乖巧的点头，赵渊抬脚就出去了。哟，果真是你，我当我是看错了，又或是有旁人在。这是在宴请谁？带着他们到别处闹去。哥哥说的这是什么话？平日也难得一见，如今既然见了，就凑一桌呗。他说罢，还回头问常伯侯：“是吧，老常？”“是啊，凑一起热闹。”“不合适。”武安侯在赵渊跟前赖脸习惯了，非得不干。“怎么就不合适了？”“哦，我知道了，这是宴会佳人呢。话说你在这宴会佳人，嫂夫人知道吗？”“休得胡说！难道是太子殿下？”武安侯想想，也不应该啊。就算是太子殿下泛舟游湖嘛，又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儿，怎么就见不了人了？还是说是太子殿下宴会佳人？武安侯想，要是这样，倒是能够说得通些。太子还未正式娶妻，若是被人知道这样的事儿，再为有心人做法子，确实是个事情。可也不对啊，谁不知道太子殿下有心娶赵婉君这个养女？既然有心娶赵婉君这个养女，又怎么可能当着赵渊这个爹的面宴会佳人？他又不是傻。那我们走了，你一个人玩。赵渊还想瞪他，想想还是算了，跟他置气没有必要，毕竟脑子不太好。被赵渊定义为脑子不太好的武安侯，居然知道虚晃一枪。他虽然有些破皮无赖，还喜欢仗小行凶，可绝对是最老实的那个。这个老实主要是鬼心眼子没有那么多，这是赵渊对他的固有印象。可就是这样一个人，他居然知道虚晃一枪。他表面说的好好的要走，看样子也是老老实实的要走了。可突然，他趁赵渊放松警惕，腰身一闪就直奔船舱门而去。他这一闪，气得赵渊直接破口大骂：“顾柏松，你这个混账！”船舱内，江福在赵渊出去后又吃了2口鱼就不吃了，他已经吃饱了。俗话说，山中无老虎，猴子称霸王。江福见赵渊不在，赶紧抬手示意几个跳舞的舞姬停下来。舞姬赶紧诚惶诚恐的停了下来。乐师正考虑着是不是也要停下来，江福示意他们继续，然后招手让几个舞姬都对着他围过去。江福一见人围了过来，立马笑得跟痴汉一样。姐姐，能帮我捏捏胳膊吗？那肯定有舞姬上前，有了捏胳膊的，就有捏肩的，然后还有主动捏腿的。舞姬本来还以为这夫人是要为难他们，不曾想夫人竟是有趣的人，捏胳膊、捏腿、捏肩的都有。姐姐，我想吃个葡萄。立马就有舞姬端着葡萄靠过去。端葡萄的舞姬皮肤挺白，胸口也是惊人。江福调整姿势的时候，肩膀不小心碰触到了，软软的。江福心神荡漾。姐姐贴贴，我买。他头就差一点就扎上去了。船舱入口传来动静，一个男人掀开帘子入内。赵渊紧跟着武安侯进来，几乎是武安侯上半身刚入了帘子，赵渊的手就按在了他的肩膀上。没等他使力气把人甩出去，就看见常伯侯怕这两人真的动了肝火，也紧跟着过来。又见这两人呆傻在船舱门口，他赶紧从两人中间挤上自己的脑袋，然后3人齐齐呆傻在那儿。江福愣了，这我埋还是不埋了？馨香味近在眼前，江福觉得要不还是埋一下吧，毕竟惯性使然，也得埋下去。我埋。江福，一向冷静的定国公再次怒喝：“我不是故意的，弱小、委屈、可怜无助。”江福刚埋进去，又赶紧抬起头，旁边的舞姬也吓得够呛，不过同时也脸红。然后他小心地瞥了懵懂的江福一眼，脸更红了，赶紧就跪在了旁边。其他按肩、按腿、按胳膊的舞姬也赶紧跪倒在地。要不我也跪倒？虽然我没错，但别人都跪，我不跪，貌似不太好。夫君，怎么就能这么气人的？夫君，你别这样啊，我害怕。我有什么错？你告诉我，我一定改。你别这样。小刀拉屁股开眼了呀！这宁国公娶的这夫人的确是个妙人啊，
看这样子，宁国公绝对是被拿捏的死死的呀！就他夫人那样子，哪个男人受得了？难怪听说这人日日去玲珑阁买首饰，都买了快1个月了呢。看来是真的被拿捏了呀。就是我们这算不算不知趣？愧是人家夫妻的闺房之事了。这样想着，吴安侯就讪讪的摸了摸鼻子。昌伯侯也赶紧转身去等身后那些好事，想要一探究竟的同僚，被昌伯侯挡住。其他人的好奇心很重。哎，怎么回事啊？听着像是宁国公生气了。啊，无事无事，一点小事而已。我们回去吧，回去继续行酒令。武松，走了。这下嫂夫人该怎么看我？昌伯侯只能安慰他。意外，意外。真的是意外，因为他也是这场意外的受害者。话落，两人十分有默契的齐齐闭嘴，只闷头跑回自己的那艘大船上，然后让下人快速把船移开。船舱内，江福不仅快速跪倒，还伸手去拉赵渊的衣角。赵渊只觉得眉心跳得更厉害了。都下去。他冷冷出声。乐师还有舞姬立马就头也不抬的跑路了。这是死道友不死贫道吗？好像也不是，我们也不算是盟友，就江福干脆破罐破摔，他准备扑在赵渊的脚下哭唧唧，只不过赵渊没给他哭唧唧的机会，那些武姬已屈身离开，赵渊就弯腰把他给抱了起来。他这小身子即使是怀孕了也没多大的变化，主要是他的月份还小，不用忌讳什么姿势，所以赵渊抱他依旧是跟抱小孩一样，只稍一伸手就轻松的把人提溜进自己怀里了。这一天天的混账事都让他看完了。船上不仅有玩乐的地方，还有休息的地方。赵渊抱着人直接回了休息的地方，任人打着水灌。国公爷，你是不是生气了？你看他知道怎么气人，刚刚当着别人的面一口一个夫君，这会儿又是一口一个国公爷。我没做什么的，我就是让他们给我捏捏肩捏捏腿，我坐那儿坐的我有些肩酸腿疼。江福以为他是心疼他使唤舞姬，又或者是他刚刚那样子被外人看见了。赵渊还是不回答他，不一会儿就有丫鬟端来了水。赵渊把人放到榻上，拧出水盆里的金帕，就对着江福的脸抹去。还埋，真是活久见了呀！原来娶了媳妇儿不仅要防着男人，还得防着女人啊！真是。赵渊不说话，就是不停的拧帕子，先是给江福的脸擦来擦去，擦得江福喊脸疼，他才停手，然后又拿着帕子不停的给江福擦手，最后连带着脖子都给擦了一遍，越擦越气，越擦越气。宁国公赶紧把媳妇的脸按在了自己胸前。江福也是实话了。鼻子好痛，自己什么胸膛，自己没点 AC 数吗？这天生的，这有的改吗？嫌他胸膛硬，赵渊直接就上嘴。哎，你说这女人也会喜欢女人吗？江福埋胸那一下，他们长着眼睛都能看出来，绝对是故意的，不是什么无意的，而且他埋得很享受。昌伯侯想想点头道：“不是有龙阳之好吗？换之亦然。”感觉这比他们红杏出墙还可怕。说完，吴安侯跟昌伯侯靠在一起，都危机感重重，酒也不想喝了，胡乱应付着，只想赶紧回府去看看自己夫人。说不定自家夫人也抱着漂亮的丫鬟在睡觉。一想到这种可能，他们就想哭。应国公府的船早早的就靠了岸，然后赵渊黑着脸带着人回府。回府后就让人备水，然后国公爷，我自己可以洗。夫人身上都是脂粉气，还是为夫洗，放心洗。江府哑然，这话听着好怪，这一般不都是说男人的吗？怎么？难道赵渊看出来我是故意埋胸的了？他小心地去了一眼赵渊的大黑脸，好像是的。不过这没什么好生气的吧？大家都是美女，贴贴怎么了？刚才只来得及埋胸，都没来得及吸吸。赵渊满脸黑线，明天务必记得让徐伯把船上那几个武器给卖了，以后府里伺候的丫鬟也要格外注意，这稍微有些姿色的都不能往主院安排伺候。你看他的样子，恨不得挂人家身上不下来。越想越气，越想越气。江福看着仿佛要气炸的赵渊，
不知道为什么他突然这么生气了，难道还是为我故意埋凶生气吗？不是，你埋完还意犹未尽，你还想？夫人最好还是不要叫喊，不然待会等人进来了，我倒是无所谓，就是怕夫人面皮薄不能适应。你在说什么鬼话？我感觉自己的担心纯粹是多余的。行吧，纯粹是他自己年纪大，脸皮薄，接受不了闺房之事被人窥见。So funny, it's so funny, so 洗完澡，赵渊亲手给他擦拭，还趴在他的颈间嗅，确认没有脂粉味了才放心。江福跟他跑去泛舟游湖，回来又被这般折腾，这会儿早就没了力气。他亲身在他颈间，他就直接一头扎进了他怀里，伸手把人揽住。赵渊轻喊了2声：“夫人，夫人。”江福低声嘟囔着，不知道嘟囔什么，赵渊也没听清，但他心里的嘟囔，赵渊听清了。赵渊，你个混蛋，你给我等着！赵渊嘴角微掀，想着还是他太体谅他了，旋即双手一伸，打横把人抱起，向大床走去。进入8月的天，夜晚不冷不热的，很好睡。江福一觉就睡到了第2天早上9点的时间。他起来的时候，赵渊早就人模人样的坐在那儿看书了，一副端方金贵的模样，完全看不出他昨晚是怎么不要脸的。江福懒洋洋的躺在床上，连手指都不想动，但他不得不动，因为赵渊感觉有视线落在自己身上，就放下书对着他走过来了。看着他过来，江福干脆把被子往上一拉，直接连头一起盖起来。我还没起。不舒服。这一句很平常的关心话，江福却木得脸红。心脏的人听什么都脏，治我自己。满脑子废料的江福面对着这会儿光风霁月的赵渊，一时间不知道该作何反应。赵渊光风霁月的时候真的是端方金贵，他疯起来的时候也真的不是人。昨晚的后遗症影响到现在，江福现在不怎么敢挑衅他，只老老实实的摇头，然后问：“什么时辰了？”40。真是越来越打破记录了，都怪你。起来吃点东西吧。不起倒是没事，但是不吃东西容易把人饿坏，所以赵渊这会儿比较好生口气，他也不敢饿生饿气，怕这休沐还有好几天呢，可不想刚过1天就被自己亲娘轰出门。他小妻子是不会敢轰他的，但他娘敢，他娘还敢看着他，不让他进主院的门，所以赵渊这会儿是真的不敢欺负人了。拉我！江福只是让他拉一把，不曾想他直接伺候着他把衣服都穿上了。被赵渊手把手的穿衣，江福还是有些不适应的。我自己来就行。夫人对为夫的照顾不满意。江福翻白眼儿，满意，哪敢不满意？他到底想干什么呀？不想干什么？你不是喜欢人照顾你吗？那我这当夫君的得让你好好感受一下，我除了胸脯不软，其他都比他们好。我要让任何人都没有趁虚而入的机会。吃完饭，赵渊问江福：“想去城外的庄园小住吗？”啊，庄园？现在景色好吗？赵渊想想点头。去。那让小袁给你收拾衣服。我们去住几天啊？中秋节前回来就行。江福掰了掰手指头算，也还有好几天呢。于是他心思歪动，他走过去扯赵渊的腰带，手指在他腰带上来回滑动。赵渊清润的眸一下子就沉了色。怎么了？他开口还是很温和。国公爷，去几天的话，我能不能多带些人伺候呀？就昨天那几个跳舞的姐姐。他没说完，赵渊就打断他：“你是江府的大小姐，我国公府也没有其他的夫人，所以……”他用手捏着江福小巧的下巴，笑意横生：“夫人，你没有姐姐。那几个妹妹？没有，她们不是国公府的人。”我不信。哼，还好我有先见之明，人我给卖了。是外面乐坊找的人。我以为是国公爷的人，
想带着他们，万一在庄园无聊，也可以解解闷儿。你重新说一遍。他一脸的不敢置信。怎么了呀？带着去，万一无聊，可以让他们跳舞解闷儿啊。最主要的当然是想让美人捏腿、揉肩、喂东西吃、喂水喝，再顺便来个贴贴。赵渊嘴角抽抽，贴不贴的人已经卖了，赵渊已经不担忧了。但有一点，什么是我的人？说是国公府的人没问题，什么叫国公爷的人？这不是纯纯污蔑吗？休要胡言乱语，先不说他们是不是府上的武姬，就是我从未收过通房，何来我的人一说？赵渊解释完，江福很满意。他本来就贴着赵渊，这会儿更是直接踮着脚亲了上去，笑得眉眼弯弯的。哎呀，不好意思，都是妾身不会说话，让国公爷误会了。妾身想说的是，以为是国公府的人呢。国公爷，你不会怪妾身的，对吧？小时候是不是没给算过命？怎么就没人跟我算出来？我这30岁还有一劫，还要被一个妖精这么折磨，干！还有就是，这江福既然早晚要遇到我，为什么不能早点来到我的身边？我之前控制的10几年，亏不亏得慌呀？最后去庄园的时间稍微延后了，江福被收拾了一番。我自风流，路过人间一壶酒，走过春风，白着衫，诗意更浓。笑看他人折柳，又是为谁的相思愁？人中蹉跎，不如大梦，非要西楼。星月如梭，风月错，海棠又落，一人袖，梦中佳人与梦。赵渊又领着他吃些东西，才出发去了城外庄园。坐上马车，江福没多久就靠在赵渊怀里睡着了。他着实是累到了。国公爷，嫁给你真是太好了。赵渊望着他在前面蹦蹦跳跳的身影，很好奇他这句话由不由心。因为吃过中饭就走的，所以到庄园的时候时间还不算太晚。江福远远的都能看见果园那边的石榴、柿子、梨等等各种水果，长势喜人。走，我们去摘些水果吃。江福，夫人，这些让我们去摘就好。江福不干，自己摘的才有乐趣啊。小袁见拦不住，也就不再废话，撸了袖子就跟在后面跑。夫人，我来了。落叶时分，远上枝头，谁为谁心疼？一杯。你红儿呢？甜吗？酸溜溜的甜，可好吃了。国公爷要尝尝吗？赵渊已经走近，闻言就点头。只是没等江福有动作，赵渊就执起他的手，在他咬过的番茄上咬了一口，然后也给予肯定。确实好吃。我咬过的呀。我们是夫妻，我又不嫌弃你。我的番茄，你不干净了。合着是嫌弃我是吧？气得心口疼的国公爷咬牙把嘴里的番茄咽下去，然后又伸手把江福手里的番茄给拿过来，之后哼了一声，从江福旁边走过去。江福有点心虚。啊，他知道我嫌弃他咬我番茄了？我会表现得这么明显吗？没有吧，我可是一个喜怒不形于色的人。你说这话你自己敢信？你就差没把你自己心里想什么全写在脸上了。不过他估计江福是信的，
毕竟他就是那么单纯的一个人。可就是这样一个人，气人来是真的气人。赵渊大口的嚼着番茄，气愤的想：他居然还嫌弃我，嫌弃我，好得很。夜晚很快降临，他错了，他不该嫌弃这个男人的，或者说那嫌弃怎么也该收敛一下的。你瞧他报复心多强，他嘴麻木的没有这些不说，身上也全都是他夫人的印子。就是好在他亮点，他都是坐在别人看不到的地方。好一个诡计多端的男人！说什么？没听清。在庄园的日子，江福每天都过得很开心，因为赵渊会带着他在山脚下烤鱼，还烤鸟、烤鸟蛋，还烤了兔子。兔子是莫叔面无表情的带领着庄园里的管事跟其他干活的人满山头抓回来的。烤兔子很香，烤兔子肉，江福却是馋了赵渊很久才吃的。赵渊本意是不让他吃的，因为听说怀孕的妇人是不能吃兔肉的，说是对孩子不好。赵渊就是拿这话劝江福的，江福就撇嘴，反正我想吃就不管呗。江福知道，按照迷信的说法是怕吃兔子之后孩子会得兔唇罢了。赵渊看他那委委屈屈的样子，只能妥协。那就吃一点尝尝。龟公爷，你真好，我觉得你是天底下最好的相公。这块肉好，你尝尝。这里烤的焦一些，你也尝尝。江福就一边咔咔吃，一边咔咔拍马屁，然后就是龟公爷，我吃饱了。这要是孩子真有个什么，我真是万死难赎其咎啊！挺大年纪了，怎么还这么容易上当受骗啊？江福还是有分寸的，能吃的怎么都要吃，不能吃的像柿子、螃蟹这些寒凉的，他是不会不知分寸闹着要吃的。我想要那筐虾，赵渊就对莫叔开口，让他们把那筐虾也装上。莫叔就让管事把虾也装上。鱼塘里还有不少这个，之前的都捞出来喂鸭子了，但是这东西长得很快，若是主子那边需要，后面的小的就捞出来给送上府去。这个莫叔也拿不定主意，他又去问赵渊，爷，管事的说那虾生长得快，鱼塘里还能捞出来不少，爷若是需要，他日后捞出来就送上府去，行吗？赵渊对那些虾不感兴趣，这个是江福要的，所以莫叔说完，他只是看向江福。江福听说有很多，立马点头，然后等莫叔转身离去，他就踮着脚靠近赵渊耳边，这个烧个麻辣味的也很好吃，跟螃蟹一样好吃。赵渊没吃过，但看江福的样子，他相信他说的话，实在是江福胃口很好。当然了，不好吃的他也不吃，所以能让他说好吃的东西，他相信。想来他那个世界，这个虾也能算上名菜，只是现在的他们没有发现这种吃法。装了螃蟹，还有小龙虾，还有各种新鲜的瓜果，他们这次出行也算是满载而归。明年啊，就热闹了。江福跟赵婉娟两人只能说凑数的话，说今年也很热闹。赵渊还询问陈老夫人，下午是否让梨园的戏班子过来唱上一场。像江福这个年纪，还有力气跟精力往戏班子靠，陈老夫人年纪大了，想听戏都是喊到府里来唱。你要是让他去梨园听，他只会摇头，他没那么大的心劲折腾了。陈老夫人听了儿子的话，却是摆手。晚上宫中设宴，有的是趣景，哪里还需要家里再摆上一场？陈老夫人这样说了，赵渊已经不再提，只是饭后一家人又坐在一起说了会儿话，喝茶，吃了些点心。还有下人来说，国公爷交代的虾，厨房那边已经按照配方烧出来了。陈老夫人跟赵婉君好奇，陈老夫人问：什么虾？好吃吗？昨天带回来的，福儿说他曾吃过，是麻辣的口味，好像是蜀地那边的味道，很好吃，所以昨日回来就和厨房那边说了一下。那快把烧好的端过来，正好啊，我们帮着尝尝味道。说话的人很快走了，麻辣小龙虾也很快端来了，隔老远那股麻辣味就飘过来了。陈老夫人光是闻着味道，心里就有些打退堂鼓了。等小龙虾端上桌，看那虾已经鲜红了，陈老夫人以为是辣椒染红的，更是够呛。我这约莫是吃不了，你们尝尝吧。福儿，你这孩子先别吃，你们父女俩先吃，尝尝是不是烧辣了。
若是辣得很了，就别给福儿这孩子吃了。她还怀着身孕，不宜吃的太辣了，伤身体。我尝吧。然后他看向江福，他没有吃过这个东西呢，不知道吃法。江福告诉他，虾头不能吃，虾尾的壳剥掉就行。赵渊照做，洁净的手指很快沾染上了汤汁。对于稍微有些洁癖的赵渊来说，这让他忍不住皱眉。不过好在剥的也很快，眼看着虾尾剥了出来，江福直接忍不住咽口水。赵渊瞧见了，本来都准备塞自己嘴里的龙虾尾，还是转了方向。江福就那么没有任何防备的张开了嘴，然后虾尾直接堵住了嘴里的口水。陈老夫人看得心头一跳，责怪赵渊：“让你尝尝辣不辣的。”不会很辣，不会很辣。昨日就跟许波说了，让他交代了厨房，味道可以鲜美，但麻辣一定要适中。因为是福儿吃，他还怀着身孕，厨房的人心里有数，您放心。好吃，实在是好吃，好吃，好吃，特别好吃，一点都不辣，只有一点微微的辣。国公爷，你也快尝一尝。夫人你也吃。江福当然吃，江福吃的比谁都起劲儿，他都嫌自己剥得太慢。最后还是赵渊跟他两个一起剥，才勉强够他吃。有洁癖的国公爷就这样剥虾剥了一下午，国公府后厨又急忙颠锅，烧了2大盆，才算是让江福吃好。日落西山，他们也开始收拾了，往皇宫去。赵渊骑马，江福跟赵婉君两人乘马车，一行人晃悠悠地往皇宫而去。江福吃了一下午的龙虾，纵使晚饭没吃就往皇宫赶，也是一点都不饿。臣妾参见皇后娘娘，娘娘千岁千岁千岁。快起来，来人，给国公夫人赐座。本宫这还是第一次见国公夫人，国公夫人可抬起头来。江福微微抬眼，能把皇后的长相看得清楚。江福找好了角度，让皇后看他的长相。皇后身居凤座，居高临下，更是把江福的长相看得一清二楚。江福的确是长得漂亮，双眸水润，眼尾上扬，乌黑的睫毛像是倒立的羽翼，一双水墨一般弯挑的柳叶眉，平添风情。鼻子小巧挺立，一张红润的花唇，即使她不做任何动作，也已是好看的过分。皮肤在她这个年龄更是白里透红，透镜的过分。江福的长相，就皇后看来，只有一个词语能形容，那就是狐妹子。她真就是狐狸精的长相。即使她坐在那儿端方有仪，皇后也能想出，只要她稍微流转眉眼，是何等的勾人心魄。皇后看着这样的江福，心里莫名的有些庆幸，这样的女子是被赵渊收入囊中了。若非是皇上上了年纪，近些年都不再扩充后宫了。若非如此，就江福这样的女子进了宫，就光凭她的长相，都要掀动多少腥风血雨。也幸好她已嫁人，不然之后太子继位，她若是进宫，也会惹是非。江福不知道皇后的心理，若是知道，肯定得大呼冤枉。他肯定得说：“哎妈，皇后娘娘，你真是看得起我。就你儿子那古早男主的尿性，他是不会喜欢狐媚长相的。长相越是妖媚的，在他这越不占优势，好吗？相对的，只要长相妖媚的，直接就是一个反派标签，好吗？”不管怎么说，江福现在已经嫁给了赵渊，而且看样子也是个很守规矩的。皇后露出满意的笑容，夸赞道：“当真是姿容艳丽，难怪能让如同铁树一般的宁国公也开了花呢。”皇后略带打趣地说着。对于这话，江福能说什么？江福只能羞涩地垂下头。好在皇后也是例行公事的打趣两句，之后又跟他寒暄两句，还赐给他了一个镯子，就放他走了。嘿嘿，我就是要气死你们！谁让你们上司故意膈应我的？牛逼是吧？牛逼什么呀？我吃饭给你们妈妈坐一桌，你们呢？江福在心里仰天狂笑3声。赵渊刚进大殿，就听见他在狂笑，目光向他扫过去。江福侧背着南喜这边，赵渊有些弄不清他乐呵什么，怀揣着疑惑，国公爷走到自己的位置坐下，他的左手边就是丞相大人。丞相大人见他来了，丞相是跟他一块过来的，两人相互客气了一番，落坐下来。江福那边故意回头气唐玉跟陈安来，赵婉君却以为江福是回头看他的，赶紧对他露出一个安心的笑。赵婉君虽然也才17岁，跟江福一般的年纪，可他自幼生长在国公府，有专门人的教导，一言一行都是世家嫡女的教养，真的就是温婉端方。江福看见他的笑脸，也报以灿烂的笑脸，这让唐玉更气了。在唐玉看来，这就是赵婉君故意指使江福气他呢。安澜，你一定要成为太子妃，到时候我看赵婉君跟那个江福还怎么嚣张。玉儿，切莫胡言。唐玉撅着嘴，我没有胡说，大家都知道太子要娶太子妃，一个是你，
一个就是他赵婉君。可她到底是国公府的养女，所以这最后的结果谁也料不定啊。只要你成为太子妃，看他们还怎么嚣张。两人正说着，殿门口响起了太监的唱和：“皇上，皇后娘娘到！”众人赶紧起身，然后齐刷刷的齐声给皇上跟皇后娘娘行礼。臣妾见过皇上，见过皇后娘娘。皇上携着皇后走上龙座之后才出声：“都平身吧。”谢皇上，谢皇后娘娘。江福跟着大家行礼说话，每一处都做得一丝不苟，不敢有任何差错。完了，心里狂喜。唉，我太有表演天赋了，瞧瞧无本发挥，没有任何错处，完美通过。他都在想什么？哇哦，还以为只有皇后娘娘长得好看，原来皇上也长得这么帅啊，真不愧是真龙天子哎。也是，男主爹，男主就是帅出天际的大帅逼，男主爹怎么会是歪瓜裂枣啊？赵渊扶额叹息，虽然他听不懂帅还有大帅逼等词儿，但不妨碍他能猜出来。江福还在碎碎念，这皇上也挺年轻的，看样子跟赵渊差不多岁数，这要是嫁给皇上也是不亏。江福他怎么敢的呀？他怎么谁都敢肖想啊？他连皇上都敢，他真的……江福心里跑火车到这里，大殿之内开始有乐师舞姬鱼贯而入，江福瞬间又被吸引了目光。只见江福孤零孤零盯着那些轻灵舞动的舞者们，就差没直接流出哈喇子了。好漂亮，都好漂亮，是我喜欢的大长腿没错了。为什么我不是女帝呀？是女帝啊，这些漂亮小姐姐是不是都属于我？果然，万恶的封建社会侵蚀我坚定的红心。这皇上又不好了，他又喜欢，合着他还是偏爱女的？赵渊还是情愿他一言皇上，虽然这有些大不敬，可他也只能一言。但这些漂亮的舞姬，他真怕那天自己一个不防，他能抱着人家睡觉去。只要这样想，赵渊就感觉眉心突突的。赵渊眉心突突的，连旁边的丞相跟他说话他都没注意，还是丞相连喊了他2声，他才算是回神。只见丞相举着酒杯是要跟他喝一杯。赵渊只是为人清老，不是为人清高，所以面对老丞相的酒还是很给面子的跟丞相喝了起来。就在这期间，开场舞已经退了，接着进场的是教坊司的男乐人。Take me back, don't leave me. Don't be bad, don't hurt me. Listen to me when I say I know what you did, so when you said you let go, did you ever think of me? That it's going through my mind, that she's always in your mind, while I keep you there in mind. Oh, it's going through my mind, that she's always in your mind, while I keep you there in mind. Oh, I'm not a dog that all has ever been thought. So wait patiently, don't you come back to me. I'm not a dog that all has ever been thought. So wait patiently, come back to me, to me. There is something different in the way you're speaking. Now you're harder to believe. 我上辈子尊老爱幼，扶老奶奶过马路，如今这都是我的福报啊！什么是他的福报？他立马抬头去看江福，顺着江福的目光看过去，不行，他想杀人。国公爷，这是担心自己夫人佳期年幼。不过也是国公爷的好福气，取得如此娇妻，就是虚累些也值得。我说我累了吗？看给你嘚瑟的，你想累你有机会吗？赵渊被打去，也脸不红气不喘，倒是心里的憋闷有触发了。丞相大人前2句话本官认可，就是后面这句稍诧异了。
哦，很明显的他不相信。赵渊才不管他信不信，兀自的嘚瑟着。本官是担心着夫人，不过那是因为夫人已经怀了身孕，虽说也有3个月了，可到底是第一胎，本官难免坐卧难安。犹记得赵渊这厮成亲也不过就1个夏天的时间，他妻子这就怀上了，而且都3个月了。抛开这2人早有私情，也就是说其妻子一过门就怀了身孕，所以赵渊是想对我炫耀什么吗？男人至死是少年，这句话多少是有些道理的。就比如现在，即使丞相50多岁了，听见赵渊说自己刚过门的妻子怀孕了，而且怀孕3个月了，依旧气得胡子颤抖。气死你个老匹夫，让你妄想看我笑话，哼，真是虚长年龄不长记性。这些年了，在朝堂上你就斗不过我，怎么私底下你就能斗过我了？丞相大人，请。丞相大人握紧了杯子。国公爷请。呸！粗鄙武夫，这种事情也值得你拿到场面上来嘚瑟。不过，他忍不住扫视身旁的赵渊，内心哭泣 JPG。该说不说，这该死的武夫是真的高大英武啊！应付完丞相，赵渊又能专心致志地听自家夫人的心声了。至于他跟丞相说话的时候，江福心里跑了什么火车，他是一概不知道了。他这会儿得了空，刚刚的舞也临近尾声，赵渊只来得及听到一句：身材虽好，不过宁国公身材好像比他们还好，晚上回去就可以搂着宁国公睡觉，嘻嘻，真是美滋滋。突然就被取悦了是怎么回事？突然就不生气了。宁国公的嘴角一瞬间上扬，恨不能上天去与今晚的月亮肩并肩。中秋节过去了，赵渊的休沐也结束了，又恢复了朝4晚5的生活。江福第2天早上一睁眼，人还有些懵，他的脑子一时不知该作何反应，好像是要过中秋来着，但是天亮了。小袁，什么时辰了？小袁快步从外间进来。夫人，辰时了。辰时？我还有起这么早的时候？今天是15还是16？小袁下意识地把手放到他额头。16啊，昨天你还去宫里赴宴了，你忘了？我自然没忘。天怎么亮了？我怎么回来的？国公爷抱你回来的，路上你睡着了，国公爷就没有叫醒你。我睡得这么沉？江福简直不敢相信，偶像剧女主的情况发生在他身上了。虽然不敢相信，可事实就是这么发生了。时间一天天的过去，江福的肚子也开始显露了一些，不过因为天冷了，穿上了厚衣服，他那微微显的肚子就不怎么看得清楚了。他依旧不像是一个孕妇。木兰从军已经面世再次大爆，这一次比女驸马的影响还要强烈。9月18，宫中办了省局宴，他们这些命妇家眷又受邀进宫。江福在宴席上都能听到人在谈论这本书。他还认识了2个朋友，一个是武安侯的夫人，另外一个就是昌伯侯的夫人。武安侯跟昌伯侯2人都跟赵渊交好，所以他们的夫人对江福也很热情。虽然2人跟江福有些年龄差，可2人不是什么爱为难人的人，所以彼此聊得还算投机。你们不知道，最近书馆有位读书人写的画本子可好看了，有趣了。昌伯侯的夫人就笑着问：你又得了什么有趣的景儿了？你不知道，那画本子上写的女子读书也并非弱于男子，而是因为这天下没有给女子机会。那女驸马的画本子里，冯素贞一考就考了个状元呢，这么多儿郎都没有考过她的呢。还有那位读书人新出的画本子，你们知道叫什么吗？昌伯侯夫人摇头。江福生怕自己马甲掉了，也立马摇头。武安侯夫人立马就开始给他们安利。这新出的画本子叫《木兰从军》，写的是一个女子替父从军，最后成为一个女将军的故事。你们说，是不是我们本就不弱于这些儿郎，而是这世间给我们女子的机会太少了？你这是吃菊花酒吃醉了。他这句话不仅问醒了武安侯夫人，更是问醒了江福。江福脑子里突的一激灵，他突的明白自己错在哪儿了。他居然妄想凭一己之力，凭那些消遣之物，朝夕间就改变大家经过了上千年的思想，就错得离谱。
不试图离经叛道无错，但若试图离经叛道，就有可能让自己身陷囹圄不说，还会连累家里人。请问是谁会犯这个错？大家或许喜欢看，或许看了之后也觉得气血澎湃，但也就是气血澎湃了。回归到正常生活中，大家就还是男主外女主内，按部就班的活着。像曾经的他，像现在的他自己不就善于当个鹌鹑吗？真钱。要搬这个，下次需要什么东西直接喊人，切莫自己动手。没事儿的，古大夫说了，我的身体好得很，还说要适当的走动。赵元扶额。说的是走动，不是搬东西。古大夫有没有跟你说不能搬重物？江福仔细回想，然后摇头，他不记得古大夫说过。赵渊立马就说：“明天让古大夫跟你说。”江福无语，看看我写画本子挣的。赵渊看到那些银票也稍微诧异，这会儿是真的诧异。他知道江福写的那些画本子赚钱，可他接过江福手里的银票，仔细的确认过数额，着实是震惊了下。他记得江福也没写多久，这么简短的时间就赚这么多。夫人真能干。就是啊，那个我想把我赚的这些银子给存放起来。那个我知道的，国公府是不缺我这点银子的，要不然我肯定不想着存放起来的。因为国公府不需要，我自己也花不到，所以国公爷，你觉得我把银子存在哪里合适些？钱庄吧，明天你把银票给徐伯，他会帮你处理。不知道古代的钱庄靠不靠谱？江福的担忧还没说出口，赵渊就告诉他了一个炸裂的事儿。你不用担心，钱庄是国公府的。江福才真的震惊了，瞧瞧他听见了什么？尼玛啊，钱庄啊！他居然有钱庄！所以我这么费心费力的，这么辛苦挣这点银子的意义何在啊？就完全躺平，当个米虫就好了呀。可以的，从未反对过。钱庄，那不是相当于现代的银行吗？妈妈呀，我出息了，我嫁给了拥有银行的男人，这是被什么幸运之神眷顾了？所以能改变你抛夫弃子的想法吗？因为得知国公府拥有钱庄，江福再低头看看自己宝贝的百宝箱以及里面自己辛苦挣的银子，江福做了一个决定。天冷了，我想拿出一些银子用来施粥散米，给那些穷苦的人，你觉得行吗？这是一个怎样有趣的人呢？明明那么爱财，却又愿意把自己辛苦挣来的银子拿出来，用于救济穷苦之人。好，钱多的花不完了，那就拿出来做一些有意义的事儿。徐伯，粥熬得厚一点，不要白粥，多放些东西。愿意登记牙牌的再赠送2两粳米，带了5岁以下儿童的给2尺布。记住，无论男女。还有，大人孩子都可以领1碗粥，但小孩子务必让人再多费些心，让这些孩子当着国公府人的面喝了粥，直到孩子吃不下了，剩下的再让他们带走。尤其是那些小姑娘，务必请你们多费心。徐伯听到江福特意交代的景象，不由得抬头望了江福好几眼，最后郑重的点头应声。夫人放心，小人一定办得妥当。江福也笑着点头，我放心徐伯。英国公府搭棚施粥的第1天，小渊就出去看了究竟。回来后，小渊窝在猫的脚边，点着猫的脚，沉默着，不再像之前那样活泼。江福忍不住好奇，怎么了你这是？小姐，他们有的人是光着脚来的。小袁平常在国公府很少喊江福小姐，但情绪出现落差时，就会情不自禁地喊江福小姐。可能这个称呼更让她亲近。擦擦，难怪猫嫌弃你。若是难过的话，可以去给福伯帮忙多熬2锅粥。小袁，这世间的苦难太多了，我们做不了救世者，我们能做的就是尽自己所能，做一些助人的事。这也是前段时间江福想明白的事，他注定不是那个改变时代的人。那么在顺应洪流的时候，在洪流之中给那些沉溺挣扎的人一些温暖，或许还是可以的。小袁听完江福的话，立马擦了擦眼泪鼻涕，然后小鸡啄米似的点头。奴婢都听小姐的，奴婢这就换身衣服去给徐伯帮忙。江福笑着点头，也不忘叮嘱他，量力而行，别冻着自己了。是，奴婢记下了。小姐你有事
就让人去叫我。小袁去帮忙了，江福也想去看两眼，但孙嬷嬷看着外面还飘落的雪花，怎么也是不能让。夫人要是惦记那粥铺的情况，那老奴带您去看就好了。这外边天寒地冻的，这路又湿滑，夫人是万不可前行的。孙嬷嬷拦着不让，江福看看自己的肚子，也不敢执意给人添麻烦。刚好赵婉君听说了江福用自己的私房钱在国公府外设粥棚的事，也带了自己的私房钱过来，想尽自己的一片心。见江福想去外面看情况，赵婉君就：我带母亲去看看情况吧。她把装着自己私房钱的匣子给江福看，希望这点银子能再给粥棚添一些粥。然后赵婉君就带江福去了粥棚。赵婉君虽然露面了，但怕冒领了功，所以不停地提起江福。母亲一直挂念着粥棚的情况，不知大家有没有都喝到热粥？可是母亲这会儿身子重，不能亲自过来看看，我便带母亲过来照料一二。江福施的粥不是白粥，是加了肉丁、豆子、蔬菜等东西，用猪骨头熬煮出来的粥。而且不仅粥，愿意登记牙牌的他还发2两羹米，带5岁以下孩童的还给2尺布，这实在是大恩德。夫人，幸好你提前交代了，孩子领的粥必须当面喝。他们好些人啊，带着瓦罐来的，还领着瘦弱的女娃，他们又是领布又是领粥的，但是都背过身去，他们就要把粥往瓦罐里面倒，根本不舍得给家里的女娃喝一口。还好我们有人看着，但是也有的人会瞪着自家的孩子，那些孩子有的就不敢喝，还好我们看着呢，跟他们说粥不让孩子喝完就不能拿走布，那些人呢就赶紧催着孩子喝了。小袁虽然说着人性黑暗，但他也能接受人性黑暗。怎么不能接受呢？他们这些为奴为婢的，有多少是自愿给人家为奴为婢的呢？不都是日子过不下去了才会这样吗？日子过不下去了，能给人为奴为婢都是好的了。赶上灾年的时候，易子而食的事屡见不鲜，易的也多数是女娃子，所以一碗粥又能算得了什么呢？只是小袁很骄傲，江福提前下的命令。国公府施粥3天后，这事儿不仅整个京城的人知道了，连皇宫内的皇上跟皇后都知道了，说是国公夫人拿出自己的提己银子，给那些穷苦百姓送上了寒冬的第一碗热粥。哼，诡计多端的武夫！眼看着新年临近，太子又要大1岁，就到了弱冠之年。到这个时候，太子肯定要迎娶太子妃入主东宫了。在这个时候，国公府做下如此行径，为赵婉君博下了如此名声，丞相理所当然地认为这些事情都是赵渊授意做的。你可别冤枉我，明明就是我家夫人人美心善。丞相继续咒骂也是魔法，人家事情已经做了，他丞相府再做就落人下乘了。模仿是模仿不了了，只能诋毁了。怎么诋毁呢？在民间呼声如此之高，寓意何为呢？所以很快，一则关于宁国公拥逼过重、收拢民心的流言也在民间开始悄然而走开嘛。这个消息传来2天，皇后的懿旨就传到了国公府，竟然就是皇后听说国公府夫人种的菜长势非常良好，想尝尝。江福种的菜的确长势良好，之前种的黄瓜、辣椒什么的，随着入秋天气变凉就铲除了，种上了适合天气寒冷生长的作物，有青菜、菠菜、蒜苗、萝卜、香菜等等蔬菜。江福闷头在府里写坏本子，没想过皇后还能知道他种菜的事儿，但皇后想吃，这可把江福高兴的。臣服这就沾上一些，与皇后娘娘尝一尝。来传懿旨的太监笑眯眯地跟上。夫人，咱家有个不情之请。公公说。是这样的，夫人，咱家呢是农家小子出身，小时候啊，家里也有一片菜园子，但这都好些年，咱家好些年没回过家了，所以……不用说，我懂打工人的心酸。公公若是不嫌弃，我那小菜园子可以借公公一解相思之情。然后江福就乐呵呵地带人去观菜园子去了，还挺着肚子亲手给皇后摘了一大篮子的菜。之后他带着人提着一菜篮子的菜，跟着传旨的公公进了宫。娘娘您快看，这些都是国公府夫人种的菜，国公府夫人那菜园子的菜啊，哎呦，可真是喜人呐，青绿青绿的哟。您不知道，夫人听说你想尝尝她种的菜，亲自进了菜园子给您摘菜呢。你瞧瞧，夫人都挑的是最好的菜呢，奴才啊就在旁边瞧着，是真的呢。江福站在殿中垂着头，心里听着太监的话，默默记了对方的好。虽然他才后知后觉的惊觉出皇后要他的菜不只是想吃菜那么简单，但这太监说的话绝对都是为他好的话，尤其是亲自摘菜这事，他到底是官家夫人还是身怀6甲的管家夫人？即使是皇后亲自下园子摘菜，那都是一种极大的恭敬。
果不其然，公公一说完，皇后立马就惊诧地扫了一眼垂手恭敬站在殿中的江福，然后就嗔怪起身旁的公公：“你这个没用的奴才，要你是干什么用的？国公夫人怀着身孕，让她亲自进园子摘菜，如何使得？”哎呦，娘娘呀，不是奴才不拦着，实在是夫人执意要亲自摘，说是给娘娘吃的，她摘的才是最好的。太监话音落，皇后就赶紧让江福看座。江福谢了恩坐下，也不忘开自己该开的口：“娘娘，这事儿着实是您错怪公公了，的确是我非得要摘的。本宫就是听说你亲自种了菜，想着尝一尝味道的。你这怀着身孕呢，如何使得？”江福手落在自己的腹部：“无碍的，这孩子老实乖巧，我一向也是个闲不住的，别说是摘个菜，我能翻1亩地呢。”江福略显逗趣的说了最后这么一句，说完好似才想起自己面对的是皇后娘娘，又十分不好意思的瞥了皇后一眼：“娘娘，您会不会嫌弃臣妇粗鄙了？”夫人这说的什么话？夫人的这份心境是多少人都不曾拥有的。本宫瞧着欢喜还来不及呢，说什么粗鄙的话？什么是粗鄙？什么是高贵？能丰衣足食就是好事，衣不蔽体，怎么也高贵不起来。你说是不是，夫人？对，臣妇也是这么想的。听说府上在施粥。江福听完这个话，立马去了去左右。皇后很得趣地驱散了左右伺候的人，只留下刚刚去传旨的太监。夫人有什么话但说无妨。说出来不怕娘娘笑话。臣妇闲着无事，在府上写话本子。江福说这个的时候，赵渊也在皇上的勤政殿，也微笑着说：“说出来不怕皇上笑话。内子着实与臣的年纪差距有些大，行事有些偏顽劣。他闲在府内无事做，居然写起了话本子。”皇上跟皇后听见江福在写话本子，两人着实都讶异了一番。皇后讶异地睁着双眸：“哦，夫人会写话本子？”皇上也是略微睁大了双目：“国公夫人还会写话本子？”赵渊微笑着点头：“原先当他是打发时间写着玩的，不成想……”江福面对皇后的询问，也是不好意思地垂下头：“娘娘有所不知，臣妇不善什么女工，这怀了身孕也不适宜外出，实在无趣的紧。早先在闺中的时候看了不少话本子，臣妇痴迷那些故事，但看得多了又觉得好多故事大同小异，所以臣妇闲着无事，也就编造了一些故事。不曾想，竟赚了些银子。”是赚了些银子，可是他们这种忠实鼎名之家，哪里就缺这点银子了？所以就拿出来做些善事喽。皇上跟皇后两人都替赵渊跟江福两人想了千万种理由，唯独没想过是江福写话本子赚了钱，又花不出去，所以拿出来做善事。写话本子，种菜的江福是京城夫人中的第一个，写话本子更是前所未有的。皇后舒一口气的同时，也庆幸自己还做了两手准备，并不曾真的对江福夹杂了什么私人怨气，想要借此为难他。带着大堆赏赐，坐着轿辇，江福在宫门口看见了负手而立的赵渊。赵渊看见他出来，紧蹙的眉头总算是松开。他知道，他把江福写话本子的事儿说出来后，不管是皇上还是皇后，都不会再为难他们。就是他怕年纪轻且很单纯的江福在皇后的宫里吃了瓜了，受了为难。他年轻不说，他如今还怀着身孕。赵渊从勤政殿出来后，就一直等在宫门口。凤舞殿他不能去，去了那不是在为江福好，是在害江福。他既是忠心的，皇上皇后就不会为难江福。他急吼吼的跑去凤舞殿，只会让人怀疑他的心，小不忍则乱大谋。好像熟人啊。娃，是你爹不？你爹怎么还在这儿？心里虽然百般疑惑，江福下轿辇的时候，也不忘给上午去国公府传懿旨的公公一个沉甸甸的荷包。公公，劳烦你送我出来。哎呦，夫人您客气了，这都是咱家该尽的本分呢。大家彼此都知道彼此的意思，彼此间也就没有再多废话。那公公也是对着赵渊恭敬的点点头，然后才领着人回去。放心，我没事儿。皇后娘娘对我可好了，中午还陪着我吃了涮锅子。听说皇后陪着他吃涮锅子，赵渊那张脸总算是有了些笑色，但不忘笑着吃它。你也是真敢胡作非为，皇后宫里你也敢挑上吃食？为什么不敢？皇后喜欢我呢，她说今天是她吃的最饱的一顿。先回去。
赵渊说。显然宫门口不是个说话的好地方。江福也知道，也就不再多言，跟在赵渊的身后往马车前走。赏赐的东西自有人在后面搬。都跟皇后娘娘聊什么了？皇后娘娘问了我周鹏的事儿，我跟她说了我写画本子的事儿。听见他说写了画本子的事儿，赵渊眼底那最后一丝紧张也退去了。他从早上就提着的心算是彻底放下来了。没事就好，以后再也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他再不会让江福有一点经历危险的可能。至于这次置他们于险地的人，他一定会狠狠地报复回去。赵渊的话让江福清楚地明白，这次进宫果然没有那么简单。是因为我摄棚是周造成的吗？我回去就让他们把周棚拆了，从明日开始就不施周了。果然江福是个通透的人，就是面对我的时候总是喜欢揣着明白装糊涂，其他时候他都很通透。你看他明白问题的所在，这揣着明白装糊涂的行为怎么就用在我身上了呢？我不是他相公吗？不是他最该信任的人吗？暂且不拆，按照你原先的计划就行。皇上跟皇后娘娘已经排除怀疑了，这个时候把周棚拆了，反倒让他们心里不舒服。江福一想也是，那就继续施周，就是以后就不找这麻烦了。他是真的怕了，一个弄不好就是杀头的罪过，谁还干？听着他心里嘀咕的话，赵渊只是继续用手轻抚着他的后背，没法说些什么。江福跟赵渊两人一回府，陈老夫人就被人搀着来到前厅。赵婉君跟在他身侧，显然两人一直担忧着江福跟赵渊。儿子在宫里就算了，怀着身孕的儿媳妇也被叫去了宫里，陈老夫人怎么能不担心？赵婉君本来在周鹏那里帮忙，但江福在宫里一直到中午也没回来，她也就没去周鹏帮忙了，跟着陈老夫人坐在一起担忧着，偶尔也安慰陈老夫人两句，但赵婉君的安慰起不到什么作用。陈老夫人着急的大冬天的嘴角也是冒起了水泡。福儿啊，娘娘没有为难你吧？江福看着婆母嘴角长出的水泡，知道她肯定着急上火了大半天，赶紧摇头。没有母亲，皇后娘娘她对我可好了，可疼我了，赏赐了我好多东西呢。哼，怀着身孕的人也要被他们折腾来折腾去，如今给这许多东西顶个什么用？母亲，您消消气儿，我没什么事儿。再说了，顾大夫也说了，为了方便生产，还是要多走动的好。那也没有这个走法。既是替皇上跟皇后做的事儿，委屈则是替他们国公府委屈。像他国公府世代忠良，到了这一代，他儿子年到30了才有了子嗣，有多珍贵，他们看不明白吗？还把人这样折腾，能有多大的事儿又这般折腾人？陈老夫人还有大逆不道的话没说，要真想反，那就早做准备了。哪个像这样施了2天粥就反的？想反的，首先就得多生孩子吧。毕竟失败了，把孩子分散送出去，总能有活命的，不至于一举就绝了子嗣。哪有像他们这样的？整个府不管是阴气还是阳气，都少得可怜。就他们这样的，还能有逆反的心？真是疑心病重到一定程度。没有走呢，下马车之后，皇后娘娘给赐了轿辇，我坐轿辇去的凤舞殿呢。出宫时，娘娘也给赐了轿辇，真就没走几步路。听说是皇后娘娘给赐了轿辇，果然陈老夫人心里好受了一些。江福又赶紧让人洗樱桃。母亲，娘娘还赐了好东西呢，樱桃味道可好了，您瞧瞧，赐了这么大一筐，我让人洗了，您跟婉君都尝尝，待会儿让人分了，给您和婉君的院子送一些。嘿嘿，你瞧着好，留在你屋里头吃就行。我这上了年纪，吃不了这些凉的东西，尤其是天冷了，尝个鲜倒也还罢。若是多吃上2个，不到晚上便开始闹腾上了。赵婉君也说自己不要，说自己不偏爱这口，两人都让江福留着自己吃，且不给江福说话的机会。陈老夫人又问：午饭吃了吗？江福点头。老夫人又问：吃的什么呀？可吃饱了吗？江福又点头，而且言语之间不乏欢快。吃得饱呢，皇后娘娘陪我吃的涮锅子，可好吃了，我还教那些工人做了虾丸子呢。听了这话，陈老夫人心底还存着的那丝不平就消失了。帝王疑心重常有，但也确实很照顾了。陈老夫人握着江福的手，不住的点头。吃饱了就好，吃饱了就好，吃饱了也没受委屈，这事就算是过去了。在江福他们这儿都是过去了，在赵渊这儿可是过不去的。刚给他使绊子，而且是他妻子怀孕期间，江福身怀6甲，这个时候使这样的绊子，若是有一点的意外，江福肚里的孩子都有可能保不住。比如江福性子比较胆小的话，今天在皇宫独自一人面对皇后，即使皇后不刻意责难他，他肚子里的孩子也有可能出意外。而且这么大的月份了，一旦肚子里的孩子出什么意外，极有可能牵连大人。到时候
对方就是奔着让他国公府倒落来的。也能理解，这朝堂的位置就这么多，总归是你倒了，别人才能上来。可既然对上了，他没倒，对方就该倒了，这也是对方自找的。樱桃很快洗好了，陈老夫人陪着尝了2个。江福得知陈老夫人跟赵婉君2人都还没吃午饭，又赶紧让人去准备了饭菜，他又陪着2人吃了饭。饭后，樱桃分出一些给了赵婉君，本来也是给陈老夫人一些，陈老夫人执意不要，说她天冷是不吃这些东西的。她到底是上了年纪，江福也没强求，但赵婉君的江福执意给她了，也没多的分你，这分你一点尝尝味道，你不能一点都不要，不然就是不敬长辈。那婉君，谢谢母亲。嗨，一点吃食，你喜欢吃便好。果然，金窝银窝不如自己的狗窝呀。狗窝？那住在狗窝里的是什么？国公爷，你说是什么人想害我们啊？闻言，赵渊也是摇头。谣言刚起，他还在查，不过应该很快就会有消息。谣言传到他耳朵里的时候，他就赶紧让人放出了江福自己种菜的事。堂堂国公夫人自己种菜吃，但却设棚施粥，这不是善良是什么？就是这谣言，赵渊相信很快就会有消息了。应该很快就有消息了。施粥是谁？一定不要放过他。这人也太歹毒了！你说我救济穷人，碍他什么事儿了？他要看不过眼，他自己也施粥接济啊！污蔑别人算什么本事？江福格外的愤愤，要是陷害他们的人这时候出现在他面前，他估计就要冲上去跟对方来一场原始之战，什么抓头发、抓脸、吐口水，坚决不饶过对方，真是气死他了。赵渊怕真的给他气坏了，赶紧转移注意力。晚上想吃些什么？刚陪母亲他们吃过饭，也不是很饿。赵渊点头。夫人最近有出新的话本子吗？在写，还没写完。为夫给你提供一个情节吧。国公爷有什么有趣的情节？洗耳恭听。当朝太子要选太子妃，参选的是一个丞相的女儿，秀丽端庄；另一个是大将军的女儿，大将军的女儿也是姿容严厉，而且大将军的女儿和太子有一起长大的情分，太子更加偏向大将军的女儿。若无意外的话，太子妃的头衔肯定是要落在大将军女儿头上的。丞相府就颇为着急，于是底下门生给出了主意，就说这大将军常年征战边关，手握兵权，说不定有异心，更有可能通敌叛国。丞相觉得也是，于是将军府还真就搜出了通敌叛国的证据，将整个将军府全部囫囵入狱。而丞相的女儿在将军府人员全部入狱之后，也如愿当上了太子妃。国公爷，江福眨眨眼，还是有些担忧的。没有证据，这样贴脸开大能行吗？夫人莫要多想，就是一个小故事，增添趣味而已。贴脸开大，对方都这样下死手了，我还怕什么贴脸开大？虽然证据还没完整的送到他手上，但其实也不难猜出来，他有怀疑对象，但最让他怀疑的也就是那个老匹夫了。老匹夫后继无人，他们陈家的翻身之举都落在一个姑娘的身上，国公府这次的施粥难免让他们跳脚，只不过他们越是渴望什么，赵渊就偏偏要毁了什么。那将军府应该是没有通敌叛国的吧？赵渊刚刚说到这里的时候，并没有直白的说清楚。江福想肯定是没有的，所以要不要写清楚？最后剧情总要穿插出将军府被冤枉，事情真相大白的过程。赵渊却摇头，这个不用说清楚。不用说清楚的原因是，一旦被陷害到，根本没有洗清冤屈的那一天。正是因为没有洗清冤屈的可能，才更可怜。就像江福今天被喊入宫，真的就没有危险了。虽然江福安全出宫来了，进出宫也是皇后娘娘赐的教辇，看似照顾得很周到了，可那又如何呢？那是江福身子康健，心性也够坚韧。若是胆小的妇人，巨大的担忧跟惊惧下，极有可能让她自身跟孩子都出问题。到那时候，就算皇上跟皇后相信了他们的话，消除了对他们国公府的疑心，又有什么用？有赏赐又有什么用？所以这段剧情不光是让陈安兰入不了太子府的，也是给皇上看的。他可以疑心重，但也要看情况。所以有些话不必说清楚，该清楚的人清楚是什么意思就好。这事着急吗？要是着急，我马上就写。不着急，按照你的速度来。江福这个话本子只是为了增加舆论，等丞相府连吃重击之后，再配合这话本子，让他们给百姓提供一个茶余饭后的谈资，然后就是阻了陈安兰的路，都不是什么着急的事儿。粥棚再设上4天就拆掉。徐伯，你之后提前给那些来领粥的人露个馅儿，免得他们之后再来扑了空。是，夫人。徐伯走了没多久，赵渊也放牙回来了。赵渊一回来，江福就小燕子一样往他身上扑。赵渊把人接住，照例询问江福白天在家干了什么，累不累？江福自然是摇头，不累，今天什么也没干，就是下午陪徐伯对了一下账，然后跟徐伯说粥棚再设上4天就可以收了。
收了也好，也快过年了，府上也应该准备过年了。这些天你散出去的那些布还有米，那些人若是会经营，想来也能捡上一时燃眉之急吧。而且因为江福的带动，主要是江福昨日进宫得了赏赐，不少人家都开始搭了粥棚施粥，尤其是那丞相府，今天就开始施粥了。欺人太甚，欺人太甚！哎，大家伙都来看看，这粥稀薄就算了，这里面居然还掺了细沙。甭说这是你们丞相府私自设棚施粥，就是官府发放的救济粮，也不能往粥里掺沙子吧？你们这是拿我们当什么了？气想博好名声，就要拿我们当猪狗对待吗？不是每家施粥都舍得往里面放各种肉末菜啊什么东西的，基本都是以白粥为主，不然成本太大。国公府是世家，不仅有各种庄铺田宅，而且人家手握钱庄，日常花个1800银子，人家根本不在乎。更何况凤州花的那些银子还是江福的提己银子呢。这样的东西给你们丞相府的狗吃，你们丞相府的狗怕是都不会吃，你们现在却拿来与我们吃。是啊，拿我们不当人啊！想干什么？都给我老实一点，你们这些贱民！家丁忍不住脱口而出，这话一出，那些急嚷着想要讨个公道的贫苦百姓愣了，站在粥棚里的陈安兰也愣了。贱民，丞相府的一个家丁都骂他们是贱民，那丞相府那些主子是怎么看待他们的？难怪这粥里都是细沙，不能细嚼，只能囫囵着咽，不然呲牙。是真的拿他们当狗对待的吧？拿他们当狗，他们这些狗还要替他们这些人博得一个好名声，真是……呸！不知道是谁先带的头，之后不少人都开始对丞相府的粥棚内吐起了口水。陈安兰猝不及防，崭新的夹袄上被吐上来唾沫，陈安兰差点当场就疯了。这粥是怎么回事？陈安兰阴着声音问，他真的要疯了。他们只是施白粥，而且是在国公府之后开始施的，本就落了大的下乘，如今又闹出这种事，管事的也是两股战战。小姐啊，小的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啊。既然你不愿意说，那就等着祖父回来亲自问你。小姐，小的真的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啊，小姐。陈安兰已经不管他的哭嚎，径直转身回府了。丞相府用掺了细沙的米煮粥来施粥的事，不到半日就传遍了整个京城，大家都议论纷纷，更多的是鄙夷。丞相府白天发生的事，京城几乎无人不知，江福自然也知道。得知丞相府的粥在里面掺了细沙，江福赶紧又找了徐伯，让他盯紧了手底下人的手脚，千万莫出了岔子。最后几天了，可别弄出像丞相府这样的事情，好事变成坏事。江福跟徐伯说：“徐伯，跟他们说再坚持2天，粥棚拆了后，这些天辛苦忙活的人都会根据各自的情况给一些辛苦费。”哎，放心夫人，小的一定督促好他们，不会让他们出任何问题。辛苦你了，徐伯。哎，不辛苦。送走了徐伯，江福又喊了小袁跟小蝶2个人，让他们没事多去外面帮忙，自己才放心窝在屋内忙活自己的坏本子，直到天色擦黑，赵渊放牙回来。赵渊放牙一回来，江福就飞扑过去，眼睛闪着光问他：“国公爷，你听说了丞相府的事了吗？这事儿会不会有你的手笔？”哦，还真有，无非就是帮他把事情加把火。没有他家的那一把火，可能不会闹成这样。但丞相府不是诚心施粥是事实，若真的是诚心施粥，管家的上心他也没有推波助澜的机会。夫人说的是丞相府施粥的事。江福立马小鸡啄米似的点头。听闻了一点，只是听闻，至于推手什么的，赵云觉得还是不说了。江福可能猜测到他会推手，但绝不会想到他们每次所做的推手背后都粘连着人命，而且是无辜人。权力争斗就是这样，死的不是你的人，就得是对方的人，这是丞相府应该付的代价，而且远不止这个代价。但不必把这些都说给怀孕的江福听，免得他多思多想，不利于身体，所以他装作不知的样子。那个，你查出来没有？之前是谁害我们？是丞相他们吗？要不是他们，我也就没有必要如此幸灾乐祸。你可以继续幸灾乐祸，就是他们。见赵渊点头，江福立马愤愤：为什么？好好的就害我们？是因为太子妃的位置吗？果然也不傻，一下子就能猜到问题的核心。更想趁机扳倒国公府。听完赵渊说的话，江福立马双手掐腰。所以天道好轮回，报应不爽啊，真是活该。要不是怕赵渊觉得我疯了，我就应该仰天大笑3声。
虽然这是反派的标准动作，但不妨碍原主本来就是反派角色。虽然我现在洗白了，想着他还是忍不住在心里笑出声。反正都是我多想的，我不该担心他会多思多想的。他好像挺开心的。悄悄地闯入我梦里，熟悉又不能唤起，远处传来一声羌笛，唯有镜子可写曲中意。丞相府的事儿远没有就此结束。第二天早上上朝，就有人参了丞相府戏弄百姓的事儿，更是拿丞相府家丁那句“你们这些贱民”做文章。皇上听了自然是生气的，家事不平，何以平天下呢？虽说摄棚失收这种事算是内宅事务了，丞相为国事操劳，这些事儿压根儿怪不到他头上，可到底是他御下不严造成的，所以丞相被罚了半年的俸禄。罚半年俸禄这种事，对于丞相这种级别的官，说是挠痒痒不为过。赵渊不着急，本来也没指望以这种事扳倒一整个丞相府。他宁国府虽是世家，在京师里盘根错节，可丞相为官几十年，就是好对付的吗？不好对付啊，还是要慢慢来的。你觉得老爷不知道这事儿吗？之后他抬抬手，堵上嘴，送走。就这样，杨琼香被送出了府。娘，太厉害了！想是想着，善良贤惠没什么用，弄不好啊，哪天又被人啃得连骨头都不剩，所以干脆就狠狠心。我想着，若是失势的是我的下场怕是不会比他好到哪儿去。而且不只是我，还有你跟你弟弟。光是自己，沈云或许不能硬起心态，但想到自己的孩子，还有什么不能不敢的？说了江芝他们，自然要说到江潮，毕竟他是杨琼香生的，是江芝的亲弟弟。沈云就说，回来过几次，倒是没什么特别的表现。他小娘被送出府以后，他也依然是以前的模样。回来了，就先去给你祖母请安，然后过来给我请安，最后回到自己的院子去，不声不响的。他的月钱什么的，我也是每个月按时给他，其他的我也懒得管。反正娘，你别跟他走太近，多防备他一点。我总觉得他那人心眼子有点多。放心，经过他小娘的事儿，我对他们养的狗都能起防备心啊。娘，弟弟快要从江南回来了吧？再过些日子应该就到家了。别说，幸亏当时娘信了你的话，把你弟弟送去了吴老先生那儿。感觉你弟弟呀，比之前懂事了很多，就连那字儿都好看了许多。他写信来，不仅给我问安，也给你爹爹、祖母问安，连你也关心了。沈云说着就起身去拿姜维寄来的信。你看，洋洋洒洒的写了这么多。江福大概的看了看，姜维确实提到了他，询问他如今身体可还好，有没有不适什么的。江福啧，就很神奇，咋感觉古代的老师不仅教授知识，还顺带着连孩子一块教育了呢？难怪古代人认可一日为师，终身为父。就人家这掏心掏肺的，你不记着人家的好，你都说不过去。弟弟懂事了许多啊。可不是嘛，这比以前呢可是改变太多了。你爹跟你祖母啊都说懂事太多了，也说这江南是送对了。江福跟沈云母女俩说着话，下午的时候天空居然又飘起了雪花。北方的雪一向下的厚，地面很快白了一片。沈云看着雪给路下白了一片，怕路上打滑，到时候再有个闪失，就说，要不捎个信儿回国公府，跟国公爷他们说，你今晚上呀就不回去了，等雪停了再回。沈云几个月没见女儿，其实也想女儿了，也想留自己女儿住上一晚。他总觉得还有很多话没说完呢。江福一听，立马就点头。然后沈云就派了小厮去国公府送了口信儿，说江福今晚先不回去了，等明日雪停了再回。赵渊本来还想夜探江府的，可外面的风雪让他放弃了这个想法。风雪大，他夹杂着一身风雪奔到江府，那寒气肯定得灌得满屋。江府怀着身孕，担不得这个风险。因为天冷，在书房处理完公务后，赵渊还是回了主院的卧房。卧房内暖意柔柔，烛火昏暗，因为只有一直照明的烛火。赵渊脚步刚踏进卧房，就意识到了不对劲。房间内除了他，还有别人的呼吸声。但江福不在家，这卧房内只应该有他一人，而且呼吸声
赵渊看向磨房内的大床，像和线紧绷，眼神里都是厌恶。他只能转身出门去。莫叔，本来莫叔是在主院内伺候的，可随着江福嫁过来，莫叔就去了院外伺候，所以赵渊也只能去外面喊人。小蝶躺在床上，听到了门口的动静，他正紧张着，又听见脚步声好像出去了。他不知道赵渊是去干嘛了，只是更紧张了。其实他很担心就是赵渊就算收了他，会不会抬他做姨娘？还有就是一次他有没有可能还上此事？担心这担心那，唯独没担心过赵渊会不会碰他。他不担心这个的原因，大概是因为他没见过不偷腥的猫，所以他只担心会不会被抬姨娘，能不能还上此事。可结果，找些人把床也抬出来，一块儿烧了吧。说出一块烧了吧这句话，其实赵渊更想把小蝶给烧了。他让他恶心的他只想把那个贱人挫骨扬灰。他想不明白，他哪来的胆量敢躺到那张床上去？那张床上有很多他跟江福的回忆，他一点也不想动那张床，可脏了的东西也不能留。国公爷！他胆颤着喊着，但很快就被莫叔拿东西堵住了嘴。小蝶只能呜咽不停。莫叔很快叫了几个粗使婆子过来，几个人合力把卧房内那张梨花木大床给抬了出来。之后莫叔在上面淋了灯油，火把扔上去，主院内立马燃起了熊熊大火，火光冲天，引得不少还没睡跟值夜的人议论，甚至有人以为是走火了。徐伯匆忙跑来，赵渊让徐伯处理小蝶。别打死了，有口活气，扔到柴房去。若是能撑到夫人回来，留给夫人处置。是。徐伯又留下了2个抬床的粗使婆子，让他们上前去架着小蝶离开。小蝶挣扎着不愿意离开，她虽然全身冰凉了，可挣扎起来的力气很大。即使2个粗使婆子掐她拧她，她也是挣扎的厉害。徐伯看向赵渊，赵渊看他那样子，只觉得好笑，微抬下巴，让他说。是夫人让奴婢伺候国公爷的。是夫人让的。是夫人让奴婢。他一句话没说完，赵渊就抬手。徐伯在国公府伺候了多年，对主子的了解还算是够的，见此立马就开口：张嘴！本来架着小蝶的2个婆子闻言，立马一人一只手按着小蝶的肩膀，然后啪啪啪左右开弓起来。小蝶那张被养得娇嫩的脸很快就被打肿了，嘴角也破皮出血，鲜血顺着她的嘴角流淌，滴落在膝下的雪地上，犹如点点红梅绽开。可能啪啪声听够了，赵渊再次抬手，徐伯就示意2个粗使婆子住手。刚刚的话再说一遍。说，国公爷问你话呢，装什么死？奴婢没有说谎，是夫人。继续。赵渊负手站在那儿冷冷出声。之后小蝶又被打了几10个巴掌。奴婢真的不是故意的。他这会儿才知道害怕起来，是真的害怕。他颤抖着跪伏在地，开始不停地磕头。站在廊下的赵渊脸上并没有什么多余的表情，看他的表情依旧像看蝼蚁。小蝶这样的人在他的眼里的确如蝼蚁，在赵渊这样的人眼里，小蝶这样的人10个加起来都不如他一匹战马金贵。从他看不上眼第一次开始，小蝶就应该求饶，而不是自作聪明的说什么是江福让他爬床的。毕竟他不是什么怜香惜玉之人，他认可的人才有资格站在他面前跟他说话。他不认可你，如当初的江福，即使已经下聘了，他想的也是找机会掐死他。他没有长那颗怜香惜玉的心。奴婢知错了。所以是夫人让你爬床的？是奴婢痴心妄想，想要攀上枝头变烽火。哼，你只是臭土里惹人发艳的臭虫。赵渊说完，小蝶眼角的泪都凝滞在那儿，她连颤抖都止住了，仿佛被人定格了一般，随后就是哭得更狠。可能是赵渊给的定位打击到了他，也让他认清了自己的身份，所以他泣不成声。是臭虫，如果是臭虫，他落得如此地步就可以理解了。臭虫怎么配爬主人的床榻？难怪赵渊连床都烧了。随着床榻燃尽，小蝶爬床的事情也算是落幕。小蝶说出了事情的真相，是她痴心妄想，不是什么江福让她伺候。小蝶只着亵裤肚兜，身上被浇的水都变成了冰渣，就这样被扔到了柴房，倒在了干硬的泥地上。她能不能撑到江福回来，只看她有没有那么大的命了。江福回府了，府里出什么事儿了吗？她直觉是出什么事儿了。以前丫鬟虽说也恭敬，可远不像这会儿小心翼翼。现在这些丫鬟很小心翼翼，好像生怕哪里做得不好。小袁跟孙嬷嬷搀扶着她，2人都跟着她回了江家，自然不知道情况。江福门意识到小蝶不在不对劲儿，孙嬷嬷扶着人进屋，却是疑惑出声：“小蝶这丫头呢？
没等孙嬷嬷出去找呢，外面就有丫鬟站在门外说：“夫人，大小姐来了，快人进来。”赵婉君很快进来了，先是跟江福行了礼：“母亲。”“哎，别这么客气，怪不好意思的。哎，我从江家带了一些吃食来，我娘亲自己做的，可好吃了，你尝尝。”“外祖母做的吗？那可一定要尝尝。”江福有点无语，还是很难适应。小袁去拿东西了，孙嬷嬷去找小蝶了。赵婉君陪着江福坐下，欲言又止。她觉得小蝶的事儿该她说，毕竟小渊不在，但又觉得不该她说，毕竟她是女儿。这事儿到底是父母亲房中的事儿。但很快孙嬷嬷回来了。孙嬷嬷从外面进来，看看坐在屋内的赵婉君，知道为什么他们刚到家，赵婉君就赶过来了。夫人。孙嬷嬷服了夜礼，她脸色不是很好看。江福看出不对劲儿，怎么了？是小蝶那个死丫头。哎，孙嬷嬷恨极不争，又觉得寒心的把事情说了一遍。江福听完也是愣了愣。赵婉君担心他，赶紧说：“听说父亲昨夜就处置了，那个贱人并未有任何机会。是，说是国公爷进屋就发现不对，是莫叔侍卫进来绑的人，床铺啊，国公爷也一并给烧了。他们都怕江福因为这事受了什么影响，他可是快生产的人，要是出什么意外……小蝶那个贱丫头挑这个时候着实可恨。”孙嬷嬷也咬牙低骂了一句：“小贱人！”江福争论过后，只是很寡淡地说了句：“原来他竟有这样的心思。”他从来都知道，两人之间的感情不是哪一个人拼死拼活、草木皆兵防得住的，他是靠对方自觉的。对方若是自觉，很多事就好办许多；若是不自觉，防是防不住的。没听那句话吗？有千日做贼的，哪有千日防贼的？就是他自认对小蝶还是不错的，也可能还是他不懂对方的心吧。早知道他有这样的心，江福心里咆哮：“哼，老娘早一脚把你踢飞了！真是好好的人不做，非得当小三是吧？看人呢？”外面的丫鬟说了，国公爷让人把他绑去柴房了，只等你回来处置。那带过来吧。孙嬷嬷去提人了。江福注意到赵婉君关怀的眼神，就说：“我没事儿，这点小事儿还不至于打击到我。”赵婉君看他神情着实镇静，才算是放心。孙嬷嬷提人还没回来，陈老夫人身边的周嬷嬷就已经过来了。周嬷嬷进门，先是恭敬行礼，然后就开门见山：“昨夜发生的事儿，夫人可曾了解？”“基本了解了。”“夫人若是觉得乏累，这事儿不如就交给老奴来处理。劳烦母亲跟嬷嬷费心，但我跟她主仆一场，我想听她辩驳两句。”江福即使如此说了，周嬷嬷也没强求，从江福这儿离开，去跟陈老夫人回话去了。小蝶很快被孙嬷嬷领着人掠过来了，就扔在了屋外的廊上。江福只扫了一眼，就知道他预想的不错。若是小蝶交到周嬷嬷手里，活不了。这么冷的天，他只着肚兜卸裤，明显是从昨夜到现在都是这副装扮。柴房可没有地笼，或者有谁给他烧炭。而且他那张已经生了痂的脸，跟身上的一些印记，也能看出他昨晚已经被好好照顾过了。还活着吗？那贱人命大，活着呢。给他找件衣服披上吧。贱人，不知羞臊的东西，欺负着夫人心善是吧？真该给你丢到野地里喂狼去。只着肚兜的上身穿上了衣服，小蝶的身上有了一丝丝暖意，这暖意让小蝶的意识有那么一丝丝清明。或许不是暖意让她清明，也有可能是孙嬷嬷在她身上软肉上拧着，疼痛感让她有那么一丝丝清明。她看着小蝶的惨样，突然就清晰地意识到，小蝶这样的人不值得她动怒，她不配。赶出府去吧。他脸上流着悔恨的泪，被拖出了主院。嬷嬷，人交给我处理就好，嬷嬷快去照顾夫人吧。这人，我带你送出府。哎呀，那就劳烦徐管家了。嬷嬷客气了。小蝶看着那小瓷瓶，虽然还不知道里面装的什么东西，但她直觉不是什么好东西，所以小蝶整个人抖得更厉害，挣扎着想要脱开。两个肩膀被人死死地按着，她挣脱不开。眼看着徐伯要把东西往他嘴里灌，即使牙齿发颤，他也死死地咬着。徐伯费了一番力都不曾卡开他的嘴，这让徐伯耐心尽失，面色清冷地开口：“既然做下了糊涂事，就应该想到后果。这东西你若是主动喝了，也就少一点罪；若是不喝，主子爷说了，就生剜了你这条舌头。你自己考虑一下吧。”
是饮了这毒药主动将自己毒哑，还是想活生生的受一回罪？唉，你该庆幸，这会儿快过年了，夫人又快生了。国公爷想为夫人祈福，才命我准备了这药。若是往常，就你这张爱胡言乱语的嘴，即使夫人人善少你一命，你死罪逃得了，活罪也是难逃啊。徐伯说完这些话，这下没用他动手，小蝶自己夺过了他手里的瓷瓶，仰头一饮而尽。药物灌进嗓子，手中的瓷瓶咚的一声闷响，落在了雪地上。小蝶痛苦地捂住脖子。药物刚灌进去的时候，即使是苦的，小蝶也感觉到了舒适。她到这会儿还在发烧，急需水分，但随着药物粘附在嗓子眼，她痛苦得恨不能在地上打滚。嗓子里刚才像是卡了刀片，这会儿像是被火烧。不过好在痛苦只是一阵，随着声带被烧坏，也就不再火烧火燎的疼了。小蝶想，这种疼肯定比生割舌头轻多了。见他喝了药，嘴巴张了好几次，啊啊的都是空响，没有一丝响动从嗓子眼里出来。徐伯也算是放了心，赶得稍微远一点，别让人死在我们国公府附近，晦气。小袁，你想嫁人吗？小袁正在给他扣扣子，闻言吓得不行。啊，小姐，是不是小袁扣扣子扣的不好看？哪儿跟哪儿啊？这扣扣子还能扣出花来啊？哎呀，不是，就是关心关心你。不，小袁现在一点也不想嫁人，一点都不想。小袁生怕江福不相信，还举起了手。小袁发誓，小袁说的都是真的。小袁要是有一字半句骗小姐，就让小袁天打雷劈。哎呦，呸！我就是问问，你有的话我们就仔细聊开了。我不希望再发生小蝶这样的事儿。没有就没有，发什么毒誓啊？小姐，您放心，小袁绝对不会做背叛你的事儿。小袁生是你的人，死是你的鬼。该说不说，福随主。小袁跟江福一样，看着糊涂，关键时刻也不糊涂。小袁他一下子就说出了问题的关键点，他知道江福担忧的是什么，所以立马表了态。江福本以为生是你的人，死是你的鬼就是结束语了，没想到小袁又来了一句：小袁就想跟着小姐吃香的喝辣的。江福愕然，这一时间竟然不知道该笑还是该气呀。赵渊脚步正准备迈过内室的门槛，就听见了这句一时间不知道是该笑还是该气。本来就很忐忑的宁国公，这下更是惴惴不安起来。他一时间不敢往里走了。好在很快江福就对着小袁宠溺的说了一句：行啊，只要你愿意待，你家小姐肯定好好养着你，保证一辈子都吃香喝辣的，给你养得白白胖胖的。小袁就知道小姐对我最好了。赵渊僵在那儿，听着主仆说的话，大松一口气。原来不是说他的，幸好。国公爷这样想着，才敢跨过门槛。江福身上的扣子也扣好了。小袁看见赵渊进门，赶紧恭敬行礼。国公爷。之后就低头出去了。江福2天1夜没看见他了，这会儿见了，连忙颠颠的跑过去。国公爷，你回来了。赵渊连忙伸出双手接住对着自己跑过来的人。什么时候回来的？吃过午饭就回来了。岳父岳母可都安好？都好着呢。然后他扑闪着眼睛看着赵渊，心道：你没别的话对我说了吗？虽然你的表现我很满意，但是你应该是有话说的吧？就比如说昨晚事情的具体发生经过呀。还真有不偷腥的猫，且这个不偷腥的猫还是我的，很自豪。怎么回事？听见这句很自豪，站在那儿的国公爷也不自觉地把腰杆子挺得更直。被夫人这么夸，他也很自豪，眉梢眼角都忍不住染上小自得。这自得的连江福这样心思笼统的人都发现了。他怎么好像有些自得？是听见我夸他了？宁国公下一瞬间就恢复成了以往那个端方自持的宁国公。不确定，再看看。然后应该是我看错了。端方自持的宁国公嘴角就染上了笑意，他拉着人走到椅子旁，然后先自己坐下，再把人抱到他的腿上，随后说：
昨夜府上发生的事知道了吗？哦，国公爷开始跟我讲自己那些不可言说的隐秘之事了。真不愧是能写画本子的人，这都是什么乱七八糟的？什么叫不可言说和隐秘之事？赵渊不自觉地皱眉，他想，若是江福用这句话写画本子，即使后面写的只是宁国公晚上睡觉爱磨牙，但就前面那句，已经是引得无数人好奇了。幸好画本子不曾出现过我，不然我的一世英名啊！昨夜那个叫小蝶的丫鬟，趁主院内你们都不在，我也去了书房，很晚才回来，就自个儿爬上了床。哎，你钻进被窝之后，是不是吓了一跳？赵渊一脸无语，他用那种不知道你在说什么的神情望着江福。咦，说的不对吗？不是吓了一跳吗？那是吓了2跳。跟跳过不去了，是吧？莫要胡说，我压根儿没碰那床铺。看不出啊，那小蝶平时看着挺羞怯的一个人啊，真没想到还是挺大胆的一个人。她居然就穿着一件肚兜跟鞋裤坐在那儿等着你进屋啊！这也难怪不成功，太直白了不是？江福瞟了一眼身旁的男人，老男人闷骚呢，他肯定不喜欢这么直白的。要是躲在被窝里，说不定他就半推半就了呢。赵渊懵了，不是，有时候真的很想掐死一个人。赵渊瞪了江福一眼，江福一脸懵，干嘛呀？瞪我干什么？那无非就是这2种情况嘛，一个就是钻在被窝里等你回来，一个就是坐在床上等你回来。难不成？江福开始细细打量赵渊，赵渊不敢往下听了。这是准备又往我头上倒什么样的屎？难不成他躲在门后，你一进门他就冲上来一把抱住你，他冲上来就抱着你，然后就开始疯狂非礼你，亲你了？真是不知道该气还是该笑。没等赵渊回答呢，江福心里又开始跑火车了。这要是真的被亲了，虽然不是主动的，也是够膈应人的。你这么想我也是够膈应的。看着他抬手还想在他脸上擦一圈的架势，赵渊咬牙切齿。没有，都没有。你休要胡思乱想，更不要胡言乱语。委屈弱小，依旧是会胡说八道的。那是怎么样的嘛？江福可怜巴巴地问。好像是我的语气不太好。我常年习武，耳目高于常人，屋内有旁人的呼吸声我是能听见的，所以昨夜我刚跨过门槛，就意识到屋内多了一个人。你昨夜不在府上，屋内多了一个人，而且听息辨位就是床的位置，就很明显是那些别有用心的。然后我就出去喊了莫叔进来，把人给绑了。绑了他后，床上的一应用品和那张床我都让人搬去院中焚烧了，前后他跟我没有任何的接触。听声辨位就算了，还听息辨位，羡慕了，想要一双这样的耳朵。祈求挂购物车，再顺便央求哪位主播大的把价格打下来。到底江福生活的那个世界是个什么样的世界？为什么还有卖耳朵的？太离谱了。本来昨夜为夫也准备去江府找你的，但考虑到雪夜严寒，我带着一身寒气过去实在不好。你如今又怀着身孕不说，月份又这样大了，所以我便没去。感谢大哥为我考虑。所以以后休要再说那些胡话。赵渊蹙眉警告，江福立马抱着他嘴了一个。知道了知道了，我之前就是不太了解事情经过，然后做了一些猜想，这下知道了，肯定不会胡思乱想了。不过你真是个好相公，国公爷，我当初没有看错你。幸好我当初没有嘴错人。你还想嘴谁？能娶到夫人也是为夫的荣幸，这辈子能和夫人相遇，更是为夫上辈子修来的造化。
哼，男人会圆多圆。一天要一年，一遍要一遍，一步要一年，一件要一件。离巢穴洒满离人烟，三生石上君可无言。一字要一句，零落天涯间。他们俩都发现，好像万人横插的小波折让彼此更贴近了，好像是这种差点被抢夺的危机感，让对方显示了重要感。这是对于江福而言，毕竟对于赵渊，他本来就很重要。热闹隆重的新年很快来临，江福还是第一次过古代的新年，他比别人都要激动。新年在一声声爆竹声中到来，江福一早在赵渊的亲手照顾下穿上新衣，又盘上发髻，跟着赵渊去给陈老夫人请安。然后这一天，国公府的旁支也会到国公府来，来到晚上，大家一起吃年夜饭。男客赵渊在前厅接待了，女眷这边就由陈老夫人领着江福接待。陈老夫人拉着江福坐在上位，旁支来的女眷隐隐见过礼了，陈老夫人才松开江福的手。江福起身给两位神母见礼。他如今都这样大的月份了，赵渊的两位庶神母如何还能让他见礼？赶紧起身制止了。嘿嘿嘿嘿，你两位婶婶都是宽厚的，既然他们体谅你，你这孩子就别坚持了。谢神母宽厚，然后也顺从的坐下了。之后就是大家坐在一起聊天，主要就是陈老夫人跟那两位神母聊。江福乖巧的坐在一旁，只要对方没提到自己，是坚决不吭声的。两位神母自然是要关心他两句的，就比如说孕期有没有什么不适、胃口方面的问题。问到这个，陈老夫人握着江福的手就很自豪。要说呀，还是福儿这孩子身子骨好，其他妇人有的反应，她居然都没有，是吃什么都香。是，瞧着胖了些。果然，人的胖是藏不住的，一眼就会被人瞧见。嫂嫂瞧着，真不像是怀了身孕的，这神色是好看的紧。这话获得了大家的一致认同。江福本就生得好看，如今因为孕期，人自然也跟着丰腴了些。本来有些削尖的脸，如今也是圆润了，白嫩嫩的，看着就有人疼。更何况赵渊还一早起来特意给打扮过的，他那一身衣物跟头饰，衬得他不仅玉雪可爱，还金贵娇悍，可不就引得大家连连夸。众人说这话，很快就到了午饭的时间。午饭，女眷留在老夫人的院子里吃的，男客在前院。吃过午饭，江福就有些犯困的模样。陈老夫人赶紧让他去休息一会儿，跟他说：“这会儿离吃年夜饭还有会儿时间呢，你去歇会儿吧。这边有我陪着呢，你不用担心。你现在是双身子的人，主要照顾自己就好。”婆母这样说了，江福也就起身，跟神母他们告罪，说自己身子有些乏，先去歇一会儿，一会儿再过来陪他们。神母他们自然是关心江福，让江福照顾好自己的身子，不用关心他们。江福也就毫无负担地离开了陈老夫人的院子，回自己主院歇息去了。伯娘，伯娘，哎呀，有些怪不好意思的，跟占人便宜似的，主要还是没给个红包啥的。红包是少不了的，待会儿吃完饭你就得掏，所以现在这会儿不着急。我自己来吧，你也吃。大家都看着我，好尴尬呀。有什么尴尬的？他们想让我伺候，你问我，我愿意吗？他们这是羡慕你。应国公这样想着，依旧顾我，夹菜盛汤。赵渊的几位堂弟满头黑线。这是怎么了？这报复我们呢？是因为我们按部就班成亲生子
大伯母一直拿我们说教大哥，所以如今大哥要报复回来是吗？可是着实有些让人看不过眼啊！这大过年的也不带这么往人嘴里强行塞狗粮的吧？合着谁没个媳妇似的？赵渊的几位堂弟也开始给自己妻子夹菜，他们的妻子都赶紧低头，就差没把脸埋进碗里了。他们觉得有些丢人，好像是有些尴尬。因为太尴尬了，江福赶紧也抬手给赵渊夹菜。夫君也吃。谢夫人，夫人也吃。果然秀恩爱还得夫妻一起秀，这才快乐。赵家几个堂弟嘴角抽了抽，他们在桌下开始抠摸自家的夫人的手，示意也给自己夹菜。可大家都是用右手吃饭的，没有用左手的，所以想抠到手还真不容易。因此一顿饭下来，几位堂弟也没有达成目的，只能平白被狗粮塞满了嘴。吃了饭，大家要一起守岁。哎，国公爷，你准备压岁包了吗？他可怜兮兮。我没准备。话落，给陈老夫人辞完岁的孩子就到了他的面前。孩子长得唇红齿白的俊秀模样，很有礼的弯腰拱手，大人模样十足，其实也就是大人了，因为比江福高了。给大伯母辞岁，祝。少年说完一堆的喜庆词，然后江福就看见莫叔神出鬼没的出现了。他手里捧着挺大一个箱子，里面都是鼓鼓囊囊的荷包，不难看出那里面装的是什么。只见赵渊拿了2个出来，一并塞进少年人手里，然后坐在那儿挺直腰身，抬手摸了摸对方的脑袋。乖。乖字刚落，江福就在他腰间软肉上拧了一下。虽然他身上也没有什么软肉的说法，因为江福感觉自己好像都没拧得动。赵渊只觉得腰间有异样，扭头就见江福咬牙贴在他耳边：“你有准备你不跟我说，你害我紧张。难道不是夫人不相信为夫吗？为夫何曾让夫人做过难？”你讲的没错，但就是你错了。不过我不准备说话了，我准备生气让你猜猜，我看你来表演一个信任我的表现。赵渊无奈，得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了。但好在赵渊能读心，所以他快速认错。不过确实是为夫的错，是为夫不正经了，总想着逗一逗夫人。赵渊说着，双手偏偏拱起，侧身对着江福微微行了一礼。是为夫的不是，还请夫人原谅我这档子不正经。算了，就不生气了。毕竟人家确实都考虑到了，倒是自个儿凡事都没有考虑。按说也该感谢人家的。那下不为例。下不为例。赵渊也摸了摸他的脑袋，然后说了句：“乖。”然后不等江福挑理，他也塞给了江福2个鼓鼓囊囊的荷包。今晚那一箱都是这个。就姑娘与小子领的样式不一样，你们的都是海棠式的，小子的都是比定如意式的。江福看着手里的荷包，跟那些男孩子的领的颜色好像确实不一样。这么多金锭子，真不愧是开钱庄的男人。攒着，都攒着。天哪，要是能让我回到现代，能让我把这些金子都带回现代，我该是多么幸福快乐呀。原来他始终没忘了回去。但很快赵渊听到了让他为之一振的话语，因为江福又在心里捣鼓：如果能让我回去，最好让我把现在的男人也带回去，毕竟他有一个钱庄啊。到时候他的钱庄跟他一起走，那我还不得快乐死？到时候富姐就是我呀。果然日久见人心，这不，夫人心里就有我了。虽然他好像是因为钱庄，但那也是我的钱庄，所以还是喜欢我这个人的。毕竟他都不喜欢别人的钱庄呢，所以夫人就是喜欢我。确定这个，宁国公高兴的有些睡不着觉。第2日是大年初1，外面炮竹声一片。即使晚上睡得晚一些，江福也难得醒了个早，谁让外面的炮竹声此起彼伏呢？即使国公府占地极广，可还是免不了有炮竹声进耳。国公府内也是要放炮竹的，一早上都放了好几回了，应该是跟习俗有关。江福不懂这个，他睁开眼就发现赵渊正侧着望着他。咦，这男人居然没早起。高兴的，所以不想起。
国公。江福还没说完整，赵渊就抬手，指尖抚过他肩膀处的发丝。国公爷的眼神能溺死人。夫人，新年好。新年好。这眼前男人的状态就好像是趁我不注意，趁夜出去捡了一箩筐银子一样，就很亢奋，又或者是他恋爱了。对，有那味道了。赵渊满头黑线，原本听到捡银子那里，他还有些无语。他想问问江福，他就是那么肤浅的人吗？眼里的粪土味就那么重，就那么爱财，半夜不睡觉出去捡银子，完了回来还高兴。但江福又说他恋爱了，这一下给国公爷弄害羞了。国公爷躺在那儿就躺不住了，他伸出去抚弄江福发丝的手缩回来，人也赶紧起身，背对着江福给自己把衣服穿好了。赵渊才感觉刚刚涌到脸上的那股热意退去了，确定自己的形象没有问题了，赵渊才转过身来温声问江福：现在起吗？江福点头。赵渊又照顾着他帮忙把衣服给穿好，梳头发的事儿还是留给了小袁，赵渊没这技能。小袁梳头发的时候庆幸幸好国公爷不会梳头发，否则我在小姐跟前不是要失了宠了。小袁心里暗暗发誓，以后要少嘴馋，没事多学学一些京中新时兴的发髻，不然真的怕是连梳头发的活都要被抢了。大年初一依旧是旁支的人过来拜年，吃过午饭就回去了。大年初二是江福要回娘家的日子，徐伯提前拟了礼品单子送来给江福看。江福不耐烦管这些，就像他不爱管家一样，他只喜欢躺着摆烂，当个快乐无忧的米虫。还是赵渊接过去单子看了一下，然后让徐伯又增添了2样东西。而江福正跟着小袁坐在窗户下面，在那围炉煮茶呢。古代这些茶具无烟炭什么的，可比网购的那些好多了。江福每弄个炉子在那烤，就感觉特别惬意。午后的阳光很好，照在江福身上，衬得他像一块白玉，熠熠生辉。他美好的不似这个世间之物。这个念头一冒出来，赵渊握着书的手就不自觉的一紧。江福的确不是这个世界的人，他来自另一个世界。不过江福说了想带他一起走，赵渊这样想着，神色又不自觉的轻松起来。只要一想到江福心里有他，就连离开这个世界都想带着他一起，赵渊就不自觉的高兴，而且感觉心里美的冒泡。至于江福具体是因为什么想带他离开，国公爷完全不管。在他看来，离开这个世界还想着他，就是喜欢他。江福不知道赵渊心里这么想，他只是觉得赵渊像恋爱中的男人，那种恋爱中的傻气可太明显了。他时不时冒出的傻气跟他往日的高冷形象完全不符。是什么能让一向精明的男人突然变得傻里傻气的？江福想，是恋爱了没错了，就是赵渊这恋爱是跟谁谈的呀？江福十分好奇，又说赵渊也没出门，不仅不出门，没有客人的话，自己在哪儿他基本在哪儿，就完全没有恋爱对象可怀疑啊。夜晚，赵渊从盥洗室洗漱完出来，就见自家夫人窝在床上，手支着下巴，在那好奇他的恋爱对象是谁。赵渊嘴角抽了抽，恋爱对象是谁？我还能跟谁相爱去？难道是我？江福背对着赵渊的脸上，那神情恍若被雷劈了一般。也不怪他这神情，放谁身上都差不多吧。本来就是夫妻，结果有一天你老公说他谈恋爱了，且对象是跟你，而你……这放谁身上谁不得傻眼啊？就完全不知所以然啊？怎么就好好的就开启谈恋爱的模式了呢？也没人通知我呀。赵渊无语。我们是夫妻，夫妻恩爱些不是很正常的，怎么在你那里好像很不正常？怎么不坐在被窝里当心着凉？你洗好了？说着，他走进床，掀开被子，然后动手帮江福把枕头放好，找了一个他认为江福睡着舒适，还离他很近的位置。睡吧，明天还要回江家拜年。他这会儿的神情虽然不冒很明显的傻气了，但是江福后知后觉的发现，赵渊对他的照顾细致的过分了。每天吃饭夹菜尝汤，像如今他在家，早上他还帮忙给他穿衣服，睡前每次也是又是拿枕头又是盖被子的。之前江福不觉得有什么，可能是赵渊太会照顾人，也可能他认为夫妻之间就是这样的。但现在江福心里遮挡的迷雾突然散去，他突然就觉出不对劲儿了。不对劲儿，太不对劲儿了，哪有这样的呢？纵然是夫妻，就算是我对古代不了解，但现代夫妻也见了不少了，谁家丈夫对妻子这么照顾了？不是没有，肯定有，但那种都是极为爱的，因为爱，所以也不是这个傻的，
就是，一把年纪了，还要说这些情情爱爱的酸事。老男人不肯面对自己的酸事，干脆低头亲了上去。自从江福月更大了之后，他自觉地跟江福断了房事，不仅是房事，平日的亲亲也是少了，偶尔忍不住，也就是轻轻碰触一下。但是夜，赵渊控制不住的辗转思我，当然也仅限于此了。江福就快要生了，他还不至于真的就不知道轻重了。如时光搁浅，是重逢，一如初见。缠绵缱绻，有你的思念，温暖在我掌心。一日一早，收拾妥当，吃了饭，赵渊就带着江福回江家去了。冷不冷？快进屋，外边冷。赵渊跟自己岳丈还有小舅子见过礼，也跟江父伤好进院了。赵渊跟江父其实已经成亲大半年了，江父在赵渊跟前，这个岳父的身份端的依旧是没那么坦然，总有那么些不太有底气的样子。倒是姜维这个小舅子当得坦然得很，反正他是小舅子，他才不畏惧姐夫官大官小呢。相对的，他有些颜控，他不喜欢太丑的。就赵渊这个长相的，英俊神武的，给他当姐夫，姜维觉得不用太满意啊，多有面啊！姐夫，喝茶。去江南可还适应？适应，江南可好玩了。难怪书上都说江南富庶，是真的。江南新奇的东西可多了。说起江南好玩的地方，姜维如数家珍。别看这会儿姜维说起来江南的好来，不带断句的，其实他刚去江南的时候可不是这样的。刚去江南那会儿，江少爷可是一个人躲在屋里抹了好几回泪，想家的时候还抱着自己的书童哭，书童都让他哭得难受，给他建议：少爷，您若实在受不住，不行，咱就给老爷夫人去信，让他们准许你回去吧。不回去，回去肯定是要被嘲笑死的，我才不要被嘲笑呢。我一定能向他们证明，我也是个有用的人，我也有男人样。你要是敢把少爷我今天哭了的事情告诉别人，你就死定了。少爷，你放心，奴才永远不会背叛你的。睡觉。就这样哭着适应着，从一开始受不了先生的严厉，还有饭菜的不合胃口，到后面发现江南好玩的去处，还有江南的美食，当然主要还是江南的乐子多。当然还有他是京城来的，江南对于他是陌生的，他对江南所有人来说也是陌生的。该说不说，他生的着实有些好看，俊美的，雌雄莫辨的。该说不说，这世上人人都是偏心的，人会下意识偏心那个长得好看的。他生得好看，只要他不刻意做出什么恶事来，那在别人心里他就是乖巧懂事的孩子。这个贱婢，我原倒是没有看出他竟是个心高的。我挑人的时候啊，瞧着他是最悄不吭声的，我还当他是个老实的呢。沈云说着气得不行，随后愧疚的目光落在江福的身上。哎呦，倒是母亲差点害了你。沈云十分后怕，这主动给开脸跟压婚判主可不是一个概念，而且自己女儿又是快生了的时候，若是江福因为这事受到刺激。看着沈云那愧疚的模样，江福赶紧拉住他的手：娘，你别多想，他是这样一个人，谁能想到他要是做这样的事，就是你原先不是那样准备的，他也还是会做的，这跟你没什么关系。再说了，这事儿主要还是得看国公爷怎么想，他要是有那些想法，没有我带去的丫鬟，就光国公府的丫鬟他也是收不完的，你说是不是？好在国公爷也不是一个糊涂的，压根没有给他那个机会，他如今被赶出府去，倒不知道是不是他的福气。江福还不知道小蝶被毒哑的事，若是知道就知道是不是小蝶的福气了。沈云也紧紧地握住江福的手，欣慰地望着自己的女儿。原先你嫁给国公爷的时候，娘一直担心塞翁失马焉知非福，倒也是你的福气了。江福想，是的吧，是他的福气吧。在这吃人的古代，在这三妻四妾合法合理的古代，他找到了一个愿意主动拒绝女色的男人，而且愿意明目张胆疼宠他的男人，可不就是他的福气吗？之后母女俩聊着聊着，又把话题聊到了江福肚里的孩子身上。沈云把自己这些日子做的小衣服、小包被啊、尿片啊什么的都给找了出来，都装好了。等会儿你午饭后回去，就一并带回去吧。江福点头。沈云还把他觉得好看的小衣服、小鞋子拿给了江福看。聊着聊着就到了中午，中午吃饭，大家坐在一块吃的。赵渊依旧对江福照顾周到。
江父这个老丈人看着赵渊这个女婿对自己女儿如此体贴照顾，都是男人。江父默默地给沈云夹了几次菜，沈云先是怔愣，随后是嫌弃，不过当着女儿女婿的面，他也没有说什么。吃过饭，江父就要回去了。给我外甥的，我自己攒银子买的。姜维那深情语气，就差没明晃晃地告诉江父，我自己攒银子买的，你可千万别嫌弃我买的不好。然后他又说，我不日就要前往江南了，下一次回来就又是过年了，所以东西先给你。那我替你外甥谢谢你了。姜维倒是有些不好意思。你我之间，不用如此客气。不过你等着小外甥懂事了，你记得跟他说那是我买的就好。知道了。这时候江澄也怯生生的上前来，给了江父一个荷包，唯诺出声：大姐姐，这是我的，您别嫌弃。谢谢陈哥，陈哥有心了。不客气。江澄给的是一个银手镯，江福一上马车就给了小袁，笑着跟小袁说：得空找个地方荡了去。不管是香姨娘给的陪嫁，还是江澄送给他孩子的东西，江福一律不会留。老话说得好，害人之心不可有，防人之心也不可无。宫斗剧看多了，他总怕他们给的东西里都藏着什么毒药，或者这些首饰是在什么药物里面长时间浸泡过的。总之怕，但直接扔了吧，江福又觉得实在浪费，所以干脆就让小袁当了。至于当的银子，直接给了小袁，小袁高兴得很。如今小袁接了这个银手镯，也是高兴得很。虽说是孩子的银手镯，不多大，也当不得几个银子，可他一个丫鬟又不拘银子多少，有进项他就高兴。小袁也有自己的梦想，小袁希望哪天伺候不动自家小姐了，就带着自己攒的银子去城外买一处农家小院，自己种菜，养鸡鸭鹅，过段闲散快活日子。哎呀，国公爷你太厉害了，你居然什么都会，你就差不会生孩子了。我劝你别这么真诚。江福也觉得那话有些怪怪的，就赶紧补救：我要是男的，你要是女的，我肯定就找你这样的。国公爷，要是下辈子你是女的，我是男的，你嫁给我吧。就你这种种才艺，养活我肯定不是问题，而且到时候你还可以生孩子了，真是完美。要是让别人听到了，肯定得评价江福一句：渣男都没你渣。但国公爷是会抓重点的，他只抓住了一个关键点，那就是江福不仅这辈子喜欢他，还跟他预约了下辈子。只有爱到深处，才会觉得一辈子不够，然后预定下辈子吧。赵渊温柔缱绻的垂眸望着一脸渣相的江福，居然回答了：好。嘿嘿，国公爷你真好。他真的好，他不仅这辈子让他啃，下辈子也愿意让他啃。嘤，太感动了。我也挺感动的。烟雨如江南，山水如墨染，宛若丹心未干，提笔燃点渔船，心中修船，花雨推青蓝，缱绻依然。请随我跃进世间的花火，我心田因你放若桃花千朵。历经过闲长水阔人谈笑。见过太子殿下，不知太子殿下喊臣女过来，所谓何事？赵婉君如今不管是语气还是神情，都是很疏离的。陆明晨是止不住的皱眉。婉君。赵婉君疏离的站在那儿，等着他接下来的话。但赵婉君这副疏离的样子，着实让陆明晨恼火。他有些恼怒的上前，一把就钳住了赵婉君的肩头。婉君，你怎么突然就变了？臣女不知道殿下在说什么。若是江福此刻在这里，肯定得说一句：真不愧是古早文啊，就是这个词儿对味儿啊。
男女主就非得张着嘴不说话，男主就是一个炮仗，动不动就恼火发怒，女主就是有嘴不解释，不说为什么，真是对味儿啊！这味儿就跟大蒜似的，让人流泪啊！时代的眼泪。赵婉君的一句臣女不知道殿下在说什么，让陆明晨的火气更盛，但他也只说了一句：再过几日就是上元节，到时候我在摘星楼等你。婉君，我希望到时候你能到。殿下，殿下那日不必等臣女，臣女须得在家陪着家人。说完，赵婉君也不管他看不看得见，对着他扶了扶，转身快步离开了亭子。不管你去不去，我一定会等你，直到你来。江福要是听到，肯定得来一句：这都什么脑残话语啊！什么不管你去不去，我一定会等你，直到你来啊！他要不去，你等谁来啊？简直傻帽！说完这句，陆明晨也颇为受伤的离开了亭子。赵婉君跟陆明晨之间之前虽没说透，可老有情欠有义的，长着眼睛的都能看见，两人彼此也能感受得到。陆明晨偶尔也会往国公府送上一些小礼物，赶到节日什么的也会邀着赵婉君一块外出。但最近段日子，陆明晨往国公府送去的东西，赵婉君都找借口打发回来了。陆明晨不由得着急，这才让人把他喊了出来，想着是不是其中有什么误会。可赵婉君那疏离的态度让陆明晨明白，他跟赵婉君之间确实出问题了。但问题却是赵婉君是自个儿本身想要远离他的，这就让陆明晨难过伤心。因此他更想要一个理由，因为他真的不知道自己错在了哪里。两人的对话被躲在暗处的陈安澜给听了个清楚，因此陈安澜的心里就有了计较。贱人！转眼就到了上元节这天。你去看看嘛，我不会乱跑乱闯的，你带我去，就找一处地方，我趴在窗口看个热闹就行。他说的可怜兮兮，赵月那颗铁石心肠就松动开来。江福他们在街上吃吃买买，赵婉君在府内却是坐立难安，无法不坐立难安。陆明晨说了，今晚会在摘星楼等他。以他对陆明晨的了解，陆明晨既然这样说了，就自然会在那儿等着他的，而且极有可能他不去，他不会离开，所以赵婉君才会坐立难安。他不知道自己要不要去摘星楼去见陆明晨。一双鸳鸯戏在雨中，那水面就像思念，无你都昨天。让我美满却的混乱，刹那间纷纷然，就请悲伤成为一半，对待纯洁与幻。太轻也被咬碎的时辰，是水滴中生的歌叹，难免会将你在窥探。天色很晚了，陈小姐早些回府吧。殿下还不走吗？都这么晚了，看样子殿下等的人应该是不会来了吧？这与陈小姐无关。陆明晨阴色淡漠地转过身，背对着陈安澜，负手站在窗边。街道上行人已经没多少了，只有一辆马车在夜色里渐行渐远。陈安澜又在他身后站了许久，最终还是转身离开了。这个时辰了，赵婉君没来，肯定是不会来了，他也能放心了。至于陆明晨这里，陈安澜抿紧了唇，连眼间都是苦闷挣扎。他真的用尽了办法，他都不明白自己比赵婉君到底是差在了哪。论才情，他的才情在京中闺秀中那是脱颖而出的；论相貌，他自认为自己也是不差赵婉君的。还有就是他的端庄实力，京城谁人不知？京城想娶他的公子也是多如过江之鲫，可唯独在太子这儿，他好像始终未入过他的眼。他知道太子今日会来这摘星楼，特意用心装扮过，然后来跟太子偶遇。可太子对他只有冷淡，他故意攀谈，只能看见太子眉眼里的厌烦。他故意绊住自己的脚，假装摔倒，太子倒是伸出了援手，可很快就收了回去，好想再贴近一些都不能。他离开后，又过了一会儿，陆明晨身边的人也过来了。殿下，外面已无一个行人。什么时辰了？已经到了子时。听到这个时间，陆明晨沉默了些许，转身回府吧。他说不会来，就真的不会来。
陆明晨这般想着，出摘星楼的时候控制不住的咳嗽起来，跟着他的侍卫蹙眉担忧。殿下，无妨，恢复。火焰酸温中风情是非两人，谁能有幸做负终身？最先动情的人，我距离人沦为认真，我爱你当母亲，古大夫已经给我看过病了，开过药了，您就别担心了。我无碍的，等我好些了，就去您那儿给您请安。您先回吧。怎的突然病得这样严重啊？要不我还是进去看一眼吧，不看一眼我也不放心啊。哎，夫人，您还是回吧。大小姐这里奴婢照顾着就成，若您进去了，大小姐再过了病去给您。丫鬟脸都拧成苦瓜了。小媛跟在江福身后，见他们左右为难，就说：“夫人，奴婢替你进去看望大小姐吧。”没等江福回答，赵婉君也拒绝了。你还要照顾母亲，别进来再沾染了病气。我真的没事儿，母亲，你先带人回去吧。我这就是病得急，瞧着有些严重，等吃上几副药也就好了。他说来说去就是怕传染给江福。江福低头看看自己的肚子，也不敢太过任性。这古代不比现代不说，就是在现代，孕妇生病了也是件很麻烦的事。他之所以敢过来，只不过是觉得这具身子年轻健康，抗造。但其实他也不太有把握，就真的觉得自己是天选之人了。赵婉君实在是坚持，江福也便没有坚持。他把带来的补养品让小媛交给了赵婉君的丫鬟，然后隔着门跟赵婉君说：“有什么不舒适的，一定要差人跟我说。”是，母亲放心。得到回答，江福才领着人离开。赵渊的年假已经休完，又开始早出晚归去了。江福回到自己房间，闲着无事，又开始写话本子。他的预产期在下个月，也有可能是月底，没有具体的日子，但离现在最少还有10几天，所以还够他出一个话本子的。江福吭哧的写了一天，没有写多少，主要是他一会儿起身转悠一圈，一会儿起身转悠一圈，中午还要午歇，所以一天下来也没写多少。等到了赵渊放牙的时候，江福把稿子收起来，看着那1页多点的字，江福告诉自己，全当打发时间了。赵渊放牙回来，江福就跟赵渊说赵婉君生病的事。婉君染了风寒，我听着挺严重的，但我没见到人，他怕传染给我，愣是没让我进门去。你去看看吧。担心的话问古大夫，古大夫会和你说。你去看看，回来跟我说也是一样。合着我是白说了。夫人，婉君是我养女。我知道啊。江福心里还很得意。这我怎么可能不知道呢？我可是看过书的。她是你养女，她爹救了你一命嘛。夫人既然知道，就该明白，男女大方，我身为养父并不方便。以后类似的话就别再说了。赵渊想，应该是江福原先生活的那个世界没有这么多的教条，所以他才会觉得女儿生病了，父亲就该去看看。可他们这个世界跟他原先那个世界总归是不同的。他们这个世界，别说赵婉君是养女，就说赵婉君是亲生的，他都这个年龄了，他这个当爹的也不好随意的出入他的房间了，容易落人口实。要知道3人成虎，众口铄金，流言蜚语这东西其实挺难搞。赵渊说完，在江福嘴上轻嘬了一下，他唇上还捎带着外面归来的凉意。江福小脑袋瓜子转回来，这当女儿的生病了，当爹的去看看都不行。他想起什么，见鬼似的问赵渊：“你也不会这些年都没去过婉君的院子吧？”他自有人照顾，我一个当爹的又照顾不了他的衣食住行，我去干什么？那婉君之前也不踏足主院？他待在自己的院子不就好了？牛逼！这不就是现代网络上说的，女儿生下来，爹就得离家出走，或者上吊投河，差不多的模式吗？赵渊愣了一下，他以为只是他们这个世界教条多，可如今瞧着，
江福原先待的那个世界，比他们这好像还要夸张啊！居然还存在生了女儿，爹就必须远离家门，或者直接去死的地方，厉害了！赵渊想，那不是人人都不敢生女儿，离谱。江福不知道赵渊能听到他的心声，赵渊说他说的离谱，他心里也在吐槽赵渊离谱，直接从赵渊身上起来，不带好气的看着赵渊。我要是生个女儿，你是不是也不待见她？别胡思乱想，没有不待见的事。只是婉君是我收养的，我比她年龄说是大很多，但实际又没有大太多，若是不格外注意，会多出很多流言蜚语。我不能堵住所有人的嘴，所以只能尽量避免让人说闲话。江福上下打量着他，好像不是很相信他的样子。国公爷只能保证。真的，我保证，不论你生男生女，我都会捧在手心娇养。话落，国公爷想起了什么，又补了一句：生女儿娇养，若是男孩，惯子如杀子。呀！怎么了？孩子踢了我一下。月份大了后，江福肚子也不是没有胎动，但像今天这么大力气的第一次。江福想想，他肯定是对你不满呢。行，不满是吧？等出来再说。赵渊不打算亲自去赵婉君院子看赵婉君，但等晚饭后亲自见了古大夫，了解了一番赵婉君的情况。古大夫斟酌着说：大小姐是风寒入体，但大小姐这病更多的可能是心思郁结造成的。心思郁结？怎么会心思郁结呢？自从跟江福成亲，他确实都不怎么注意赵婉君了。最近赵婉君去了哪些地方，见了什么人，他都不曾去了解过。赵渊想了解这些还是很简单的，府中每天出入些什么人，徐伯那边都是有数的。赵渊就见了徐伯。赵渊问徐伯：徐伯，大小姐近些日子有什么异常的出入吗？昨夜大小姐过了亥时后出门了，不过很快就回来了。去了哪里？徐伯摇头。赵渊抬手让人下去，之后让莫奇去查了。莫奇是第2日给的消息，赵渊就知道赵婉君是去干嘛了。他这才注意到赵婉君跟太子之间的异常，他自己都处理不好自己的感情问题，所以如今对上年轻人的感情问题更是皱眉。不过想了想，把赵婉君生病的消息透露给了陆明晨。俗话说，心病还需心药医。嬷嬷，你帮我长长眼，挑奶娘这种事儿我没有经验。孙嬷嬷就立马上前，站在那些奶娘面前说：都把衣服脱了。嬷嬷，走错片场了喂！但孙嬷嬷说完，那些奶娘立马齐刷刷的脱衣服。江福口水差点流出来，刺激啊！哎，不是，小袁，快些把房门关上。江福自己也别看下去。孙嬷嬷知道他这是不好意思，连忙道：夫人，无碍的，他们做的就是这份活，像这样脱衣服查看，他们是经了一遭又一遭的。经了一遭又一遭，所以早就习惯了。江福还在不好意思中，孙嬷嬷就已经上手检查上了。那些奶娘为了拼上这份好活，在孙嬷嬷检查的时候，更是把胸脯挺得很高，为的就是把别人比下去。即使他们的年龄只有10几岁，最大的也不超过20岁去。可生活的磨难早就磨平了他们的羞耻心，他们只想硬拼上这活，拿到国公府高额的月银。国公府不是一般的人家，这招的又是小公子跟大小姐的奶娘，自然是给的月银也非比一般人家能比的，所以会有穿着很体面的妇人也站在其中。他们为了够月银，更为了攀上国公府这层关系。要知道，他们应聘的可是奶母，奶母那是仅次于亲生母亲的存在。更甚者，他们哄得好，日后说不定孩子待他们比亲生母亲还亲。到时候不只是他们自己，连带着他们的孩子都跟着水涨船高。他们想得很好，但他们有他们的想法，别人就没有自己的防备吗？这10几个奶娘在奶水上面看着都是差不多的，但有些不止生过1个孩子了。孙嬷嬷问了问，就把这样的人给踢出局了。孙嬷嬷跟江福说，出入更养人，之后就是外形不太好的，然后还有眼珠子乱转，一看就太过聪明的，撵到最后也就剩下5个了，只剩下5个了。孙嬷嬷对着江福说：夫人，您看看这5人哪3位更符合您的眼缘，我们就留哪3位。江福悄悄伸出3根手指头，默默为自己以前的打工生活悲哀。你瞧，大户人家连奶娘都是8小时制的，不像他跟生产队的驴似的。5个人，江福最后留下了好看些的那3个。他是颜控，奶娘之所以选3个，一个是为了更好的照顾到孩子，还有一个就是一个人带孩子熟悉了一个人的气味，将来分离会有些难。但3个不一样了，3个他没法过分依赖任何一个，最后最亲的只能是自己的母亲。国公爷，国公爷，
陆明晨话说完，东西递到赵渊跟前，久久不见有人反应，只能出声喊。他喊了好几声，赵渊才算回过神来，看着递到自己面前的东西，国公爷傻了的脸上露出一丝疑惑。陆明晨主动解惑：孤听说婉君生病了，这是一些补养之物，孤想烦请国公爷带给婉君。殿下让手下人送过来便是，何必亲自跑这么一趟？孤太傅，婉君近些日子不知为何就疏远了我，不愿意接受我任何的赠与。赵渊看他那神色跟死了心人似的。赵渊不善感情之事，可也能看出两人之间应是有什么误会。赵渊只能说，婉君上元节那日出门，回来后就病倒了，因为是亥时候出门的，所以身边也未曾有什么人跟着。我昨日让莫奇去查了，那日婉君就只去了摘星楼。那日去摘星楼的不止赵婉君，还有眼前的太子殿下。至于两人具体生了什么误会，赵渊觉得他也不便插手，主要这事儿他也插手不了，所以伸手拿过了陆明晨手上的东西。赵渊起身，到放衙的时间了，臣还有事就不陪殿下了，殿下自便。说完便不再停留的走了。赵渊如今是一到放衙的时间就直奔着家跑。以前他也算是半个卷王，日常都是泡在衙门里处理公务。而如今，衙门活人又不止他一个，都是拿俸禄薪水的，统统都干活去，做不好的就让位，让有能者去职，做得好的他拉着人往上爬呗，多简单的事儿。凡事亲力亲为，完全没必要，还得回家陪夫人呢。赵渊回到府里，脚步跨过府门的时候，就把陆明晨托他带的东西给了徐伯。差人送到大小姐那里，告诉她是太子送的。徐伯点头。赵渊拎着自己买回来的东西，昂首挺胸的回自己院子邀功去了。而江福见赵渊一手提着一筐鲜红的樱桃，一手握着一个首饰盒，肉眼可见的高兴。他提起裙角就往赵渊搬过去，国公爷赶紧把樱桃给小圆提着，自己伸出手去接住人。慢一些，当心身子。没事没事，我注意着呢。他说这话的时候，眼睛一直盯着赵渊拿着首饰盒的手。赵渊就把盒子递上来，从玲珑阁挑选的，夫人看一看，喜不喜欢？喜欢。江福都还没看，就一个劲儿的点头。随着盒子打开，江福脑袋点得更狠了，是一只坠丝镶红宝石蝴蝶金步摇。蝴蝶栩栩如生不说，金灿灿的颜色也晃人眼睛啊。江福拿着金步摇，再次心里发热。若是哪天我穿回去了，满天神佛可一定要保佑院女，让小女子把个人财产都一并带回去啊！保佑，我也不是个贪的，就把我这些个人所得都带回去就成。不说国公府的财产，就说赵渊送我的这些，带回去都是古董先不说，这些可都是真金啊，还有宝石也是真的。如今这日渐上涨的金价，到时候福布斯排行榜就有我呀！夫人喜欢的话，明日往徐伯安排，在京城给你开一间首饰铺子，专卖金器玉饰。江福瞬间3个感叹号。啊，这是可以的吗？金店，而且不止金，还有外行人无法估价的玉。不行，要晕倒了。闻言，赵渊的手不着痕迹地揽在了江福的腰间，以防他真的激动之下晕倒了。可以吗？妈字去掉，可以。赵渊刚说完，江福立马双手环住他精瘦的腰身，脑袋像小猫一样在他怀里蹭啊蹭，表达着自己对他的欢喜。国公爷，你真好。夫人是为夫唯一的妻子，为夫自然是要对夫人好的。话落，国公爷低头，精准锁住了自家夫人那张透着甜味的唇瓣。江福的心也开始响应砰砰砰撞。该说不说，赵渊的脸配上他说的话，咬得人鼻血乱窜。江福也不是什么神仙圣人，他甚至都不是什么意志坚定的人，所以自然被撩得小鹿乱撞。尤其是国公爷的吻技越发的精致。清楚，陌上花开满路，香如土。3月来有贵人，马踏浅草声催促。春有几归，有日进归途。3月来相见。见过陛下，
那日摘星楼，谢陛下出手相救。陈安澜说着，从自己丫鬟手上拿过食盒。这是臣女亲手做的一点点心，不成心意，还望殿下不要嫌弃。踏春活动，户外的，陈安澜就这么大咧咧的上前跟陆明晨说话，还给他送东西，长着眼睛的都能看到，他就这么明目张胆的送东西。陆明晨微微皱眉，他对陈安澜送的东西不感兴趣，别说他不是个喜爱点心的人，就是喜欢也不会喜欢一个不相熟的人送的。但是陈安澜当着这么多人给他送东西，而且是表达谢意的，他要是不收，陈安澜的处境就会很难。之后很长一段时间，他一个小姑娘怕是都要被人嘲讽议论。陆明晨只能让身旁的人先收下。听说你前些日子病了，可好些了吗？赵婉君病了一场，虽是已经大好了，可人这会儿看着难免清闲了些，所以舒安才会关心他有没有好完全。赵婉君刚要回答，就看见陈安澜冲着陆明晨走了过去。离得远，两人说些什么他也听不清楚，但他看见了陈安澜送的东西，陆明晨收了。赵婉君的眼眶不免酸涩，他收回视线，才垂眸回答舒安郡主的话：已经大好了，就是染了风寒而已。舒安郡主也看见了陈安澜跟陆明晨的互动，他也是着急，这明明是为赵婉君才举办的这场活动，他这表哥见到陈安澜的东西做什么？因为替陆明晨着急，又替陆明晨心虚，舒安郡主应得有些含糊。没事就好，没事就好。那我们去放风筝吧。昨日前院的管事刚栽好的风筝，漂亮着呢。舒安郡主觉得还是先转移开赵婉君的注意力为好，所以邀着人去放风筝。好，走吧。说完就跟舒安郡主转身走了。殿下尝了，若是喜欢这点心，可派人与我说，臣女在做了，送与殿下。陆明晨并不喜欢点心，收下也只是为防他难堪。如今眼见着他好似纠缠不休，干脆就直接说：孤并不喜欢点心一类的吃食。说罢，又示意身边的工人把点心还给陈安澜。陈安澜愕然，工人把点心躬身递还，陈安澜脸色跟吃了屎一样难看。殿下，他不去看陆明晨身边的工人，而是开口喊陆明晨。陆明晨的目光追随着赵婉君，眼看着赵婉君跟舒安郡主还有其他的闺秀因为放不起大风筝，有别家的公子哥上前去献殷勤，陆明晨的脸色也跟吃了屎一样难看。然后他也不跟陈安澜说话，然后抬脚就往赵婉君跟舒安那边走。太子哥哥，太子哥哥，快过来！我们这边风筝放不起来，你快来帮忙。太子哥哥，你来帮我放，这风筝我一点都放不起来。陆明晨伸手就接过了舒安手中的线，然后站在赵婉君的身侧。赵婉君下意识的就要松开手中的线，只是他的手刚准备松，就被人握住了。那只拉着风筝线的手再也收不回。舒安把线给出去，就很识趣的带人跑去扬风筝去了。风筝需要扬起来，这风筝才能放得久。不仅是他一个人走了，他把陆明晨身边的人还有赵婉君身边的人全部带走了。所以陆明晨这会儿手覆盖在赵婉君的手上，旁人不太注意也发现不了。因此看见赵婉君准备大力挣扎，陆明晨就低声说：别动，不然他们就都看见了。赵婉君还真的不敢动了。赵渊对她比亲生的都好，所以她从小接受的就是世家规格的教育。一位教养极好的世家女是极爱惜自己名声的，不仅爱惜自己的名声，还爱惜家族名声。她跟陆明晨之间没有订婚，也没有赐婚圣旨什么的。这个时候若是让人发现两人有肢体接触，别人背后会怎么说？赵婉君用脚趾头都能想得到。赵婉君不敢乱动，只能粉声：还望殿下赐重。婉君，你要跟我闹别扭闹到什么时候？臣女没有跟殿下闹别扭，殿下误会了。那上元节那日，你明明都去了摘星楼，为何避而不见？殿下在宫中与臣女说，会一直等候臣女。臣女虽然不是很相信，但是也担心殿下贵体，只是不想是臣女多虑了。殿下尊体贵重，又何须臣女挂念，自有佳人在侧。赵婉君本来没这么生气的，但说完这些是真的生气，嘴上说的好听，转头还不是跟别人搂搂抱抱的欢喜的很。赵婉君想到这儿，一个用力就挣开了自己的手。这下陆明晨直接不避讳的抓住了他缩回身侧的手。赵婉君慌乱的想要挣开，陆明晨不放。你怀疑我对你的心意？好，姑今日回宫就请父皇下旨，让他把你许配于我。呸！谁说要嫁与你了？他抬脚狠狠地踩了陆明晨一脚。哼！松开，登徒子！陆明晨没想到一向温文可人的赵婉君居然会啐他，他震惊之下还真被赵婉君挣脱了去。赵婉君挣脱开，就换让自己的丫鬟回府了。舒安赶紧跑去追，没追上，又回来找陆明晨。殿下，你跟婉君……陆明晨还在震惊中没回过神来。他何时变成了这般模样？母亲这是煮的什么？这么香！江福看见他，赶紧示意他过去坐。我跟厨房拿的牛乳，配着这茶叶水煮的奶茶，
马上就好了，一会儿倒给你尝尝。赵婉君笑着点头。奶茶很快煮好，江福让小圆先给赵婉君倒了，之后就是他自己还有小圆。奶茶很香甜，小圆眯着眼睛，猫一样的享受。赵婉君抿了一口，也是亮了眼睛。阳光暖洋洋的照在人身上，配着手中香甜的奶茶，这一刻的日子称之为神仙过的也不为过。所以赵婉君更加相信自己的选择是对的，她应该来听听江福的意见。捧着奶茶，赵婉君看着江福，几度欲言又止。江福看出他是有话要跟自己说，就让小圆去厨房问问自己要的芋圆做好了没有。小圆走了，赵婉君望着手里的奶茶，缓缓开口：母亲，我想问你，你能否接受父亲房中有人？我知道这话很唐突、冒昧、不合规矩，但是祖母年纪大了，而且……江福看着赵婉君那张痛苦纠结的脸，明白他不是关心他父亲房里有没有人，而是想通过这个来给自己定择序条件。江福想了想，就开口：这个要看我爱不爱你父亲。爱？爱他的话，我肯定不接受他再纳别人进府的。爱情里容不下第三个人，而且就算不爱，他要是纳了别人，那也是不干净了，我也嫌弃。江福说的理所当然。可若是父亲执意纳别人，或是他有迫不得已的原因呢？那他再娶个妇人好了。这天底下又不是只有他一个男人，也不是只有我一个女人，谁缺了谁还不能活呀？与其成怨偶，还不如各安一方。江福最后一句话彻底点醒了赵婉君。是啊，与其成怨偶，不如各安一方。看赵婉君的神情，江福想想还是提醒她一句：但如果你中意对方，那不妨把你的条件说与对方听一听。赵婉君是谁？赵婉君可是这本书的女主啊，她纠结的对象只会是那瘟神男主。江福想想就头大，这要是那瘟神男主知道是自己在这挑拨，之后指不定又做出什么瘟神事呢。当然他还有要说的，也不全是怕那个瘟神男主找麻烦，还有重要的一点是，赵婉君是女主，那个陆明晨是男主啊，这俩人是天道安排的一对啊。江福许久都不跟系统沟通了，这时候都忍不住呼叫系统：筒子，筒子！筒子迟到了3分钟才上线。这时候赵婉君都表示完了自己的疑惑。条件？对啊，你挑选另一半的条件，你选夫婿的条件，比如你不接受对方妻妾成群，不接受对方除了你还会往后院塞其他人。赵婉君垂下眼眸，视线似乎落在了他手中的奶茶上，好像陷入了沉思。江福也没有打扰他，他现在急着沟通系统呢。他才发现他都好久没有跟系统说过话了，而这系统也没有找他说过一次话，这系统是干嘛去了？江福等了3分钟，系统才嘎嘎上线。宿主，你找我？你干嘛去了？江福问完，筒子再次沉默。不是，又下线了你？没有，就是在想怎么回答宿主的问题。我刚刚的问题很难回答吗？就是我因为表现的好，去带别的宿主了。就是宿主你这边的任务进行的非常顺利，系统在不在都不是很重要了。然后总部那边就给安排了新的任务，系统觉得自己能接就……原来你是渣桶啊！我不是，我没有，我就是……好像是脚踏2只船的渣系统。我可以补偿你的。这话一说，更像渣桶了。真的，等我积分多了，我就可以升级，我可以变得很厉害。你不是一直想回家吗？或许之后我可以帮你。筒子，你辛苦了。你看看你，一边帮我忙活，还要一边出去兼职，你真的是太辛苦了，辛苦了，筒子。我给你捶肩捏背。江福这会儿恨不得系统真的拟人化，他要把舔狗这项技能发挥到极致。系统无语。宿主喊我出来是为了什么事儿？对了，是这样的，我就是想问问，如果男女主不在一起了，对我任务有影响不？我算是完成任务，还是完不成？不是，你莫搞啊，宿主，你千万别这么做，否则万一这个小世界崩塌，那你之前的努力就全部作废，一切都要重新开始。这么严重的吗？对，就是这么严重。
所以宿主千万不能冲动。我会尽量注意的。就这么点事儿，你忙你的去吧，不用管我了。千万别想着拆散男女主，系统叮嘱。知道了。江福庆幸，幸好刚刚留了些分寸，没有一上来就鼓动着赵婉君离开渣男，不然江福低头看看自己的肚子，他马上就要生了，就要卸货了。这要是小世界崩坏需要重来的话，他不是还得重新怀一回？江福想想都头大。那系统走了？去吧，努力工作啊，好好身体啊。江福加油鼓劲儿。江福觉得自己真不是人啊，他跟赵渊就算了，如今居然还啃上了没有心眼子的头子。罪过。赵婉君在江福的院子里坐了大半天，中午陪着江福又是奶茶又是涮锅子的。吃喝之后，赵婉君也决定不再纠结，就像江福说的，他有什么想法就说出来，万一对方能接受他的条件呢？退一万步讲，就算是不接受，那大家也可以好合好散嘛，没必要像现在这样弄得彼此都有怨气。那之后呢？太子一时没有反应过来，怔愣了一瞬，他又赶忙补救：我并不曾中意别人，婉君，姑的心意你应是知道的。臣女想问的是之后殿下身边总是少不了人的，那时候不会再是误会了吧？而臣女求的却是一生一世一双人。这一生一世一双人让陆明晨深深蹙起眉。赵婉君继续：之前的误会也好，坎坷也罢，都不重要，重要的是以后，臣女只想找一个相伴一生的人，无所谓他的身世地位，但求的只是他心里有我，且只有我一人。赵婉君这话说完，不再等陆明晨的回答，或许他不敢面对陆明晨的回答。陆明晨是储君，未来是要继承大统的，让他身边只有他一个人，赵婉君觉得这无疑是痴人说梦。可他也接受不了陆明晨身边还有其他人，与陆明晨相互生怨，甚至生恨。与其这样，还不如长痛变短痛。赵婉君离开了，陆明晨站在远处，久久没有动弹。他是喜欢赵婉君的，他从年少时就预备娶赵婉君为妻，她是他认定的妻子。可他是储君，是太子，他的婚姻之事并不是儿女情长，他可以娶一个自己中意的姑娘，可同时也得用身侧的位置平衡朝中的势力。而如今赵婉君却告诉他，他求的是一生一世一双人。陆明晨有些许颓废地坐下身子，久久无法回神。太傅，殿下有什么事就说。有事说事，整这死出做什么？陆明晨委屈，还火气大。太傅可知道夫人私下里做的行当？殿下查我夫人做什么？陆明晨还不知道赵渊对自己夫人宠成什么样，只是听说应国公跟其夫人甚相爱，但就陆明晨看来，无非就是夫妻举案齐眉罢了。至于如何相爱，陆明晨是想不出来的，所以他这会儿还愤慨着。夫人在写画本子，内容极其离经叛道，影响甚烈。哦，影响谁了？影响……陆明晨蓦地反应过来，太傅知道夫人写画本子的事，夫妻一体，臣自是知道的。那太傅，臣并不觉得怎么离经叛道，相对的，佳期写的《木兰从军》甚得百姓喜爱，民间人人传唱改窜，流传甚广。殿下觉得离经叛道的内容能被大多数人接受？姑说的不是木兰从军，是那些传颂一生一世一双人的。一生一世一双人本就是佳话，有何不对吗？陆明晨还真的回答不上来，他觉得不对，只是他的身份裹挟着他，他不喜欢出现这样的要求，但其实不对吗？没有不对。陆明晨突然反应过来，蹙眉看向姿态依然的赵渊。太傅成亲已久，后院一直空置。弱水三千，取一瓢足矣。难怪啊！难怪江福写的画本子都是妻子被丈夫各种宠爱，花心的丈夫为妻子收心，前三后院的，又或者年少情真，婚后亦是郎情妾意，纵使有再多诱惑，身为人妇的男主也不曾有二心过。他写这些是因为他已经拥有了这样的人生，也难怪赵婉君开始追求一生一世一双人，是因为他看见了那样的美好，他无法再接受三宫六院勾心斗角了吧？殿下，臣放衙了，明日休沐，先行一步。今日怎么回来的晚了？遇见了太子，聊了几句，就耽搁了一会儿。太子？说起太子，江福就想到了赵婉君那日来找他聊天。前2日婉君应舒安郡主邀约，出城去踏春，未到晌午便回来了。然后他来主院坐了坐，找我聊天。他问我是否接受你院子有别人。夫人怎么回答的？他挺好奇江福的回答，他知道江福肯定是不能接受的，
但他不知道江福会怎么对他说。若是江福直接跟他说不允许纳妾，不允许有通房，外室任何女人，并且给予他警告，那赵渊反而高兴，因为这在赵渊看来是江福心里有他了，并且不拿他当外人，且心里对他卸下了防备。反之，赵渊说完就盯着江福的神色，江福也盯着他的，瞄着他的神色得寸进尺。我怎么说？国公爷希望我怎么说？为夫又不是夫人肚子里的蛔虫，怎么会知道夫人在想什么？我肯定不希望国公爷这后院有人了。我这人可懒得很，若是国公爷给我找10个8个妹妹的，我可照料不来，那我只有撂挑子不干了。想到有这个可能，就让人生气，烦死了！赵渊赶紧把人拉住。夫人说的在理，为夫也是这么觉得。毕竟为夫的年纪不小了，也不适合过多的操劳，操劳夫人一个就够了。若真像夫人所说，再在院子里养10个8个女子，怕是真的活不过35去。江福曾经在心里默默吐槽过，按照古人的寿命，他自己25左右，赵渊就要去世。江福25，也就差不多赵渊的35岁，所以赵渊才说这个话。他前面说的，江福觉得话挺正常的，但等他把话全部说完，江福凝望着他，咀嚼他刚刚说的话。你说的操劳是哪种操劳？赵渊笑意直达眼底，也垂眸望着江福。你猜？可惜江福听不见他的心声，但看着他笑眯眯的样子，还有他不住摩挲着他的手指，江福往回缩自己的手。国公爷能明白这一点甚好，甚好。他决定看破不说破，不然他怕赵渊说他小黄人。为夫也觉得甚好。他说着这话，笑意深沉地望着江福，这笑本身看着没什么问题，但不知道为什么江福莫名的有些心虚。他也不知道自己在心虚什么，是心虚自己是小黄人，还是心虚自己在跟系统密谋回家，还是心虚赵渊给的爱意好像比他多，而他自己好似没交心。最后这个想法让江福一个机灵，他更无措了。他有些小心的去了眼赵渊，赵渊疑惑：怎么了？不舒服吗？没有，就是想着国公爷你对我真好。我是你相公，不对你好，对谁好？赵渊这句话让江福更忍不住在他怀里过用了2下。你是我相公，只能对我好。相公，你真好。江福曾经大咧咧的喊他相公的时候，让他一个趔趄。如今江福窝在他怀里，再叫声喊的时候，却直接喊在了国公爷的麻筋上。国公爷感觉自己整个人都酥了。酥麻之下的国公爷只想搂着自己的小娇妻亲亲。开场白没有彩排，但却意外可爱。晚风吹过来，雾气散开，眼神在交换。我世界按部就班的状态，遇见你的瞬间明亮起来，乌云都散开，没什么阴霾，有你在 Baby you are my light， 你点亮我的。亲近完之后，国公爷嗓音沉哑地说出自己的要求：以后不准喊国公爷了，要喊相公或者夫君。应国公以前碍于面皮的原因，并不敢直白地要求江福改变对自己的称呼，可自从上次面皮丢了之后，应国公再面对自己的小娇妻，就干脆丢脸大战了。江福娇声地喊他相公，让他恨不能现在就把命交出去。既如此心动，那趁着有限的时间，让他多喊几声怎么了？左右都是称呼，他喊国公爷是称呼，喊相公夫君不也是喊吗？应国公这么理所应当地想着。怪羞羞脸的。江福这么想着，赵渊还想着该怎么做开启他的工作，就听见他的小娇妻娇羞十足地喊了句夫君，那尾音拉的都能把他的魂儿给拉走。多虑了。国公爷不再讲究脸面矜持，江福本就是没有矜持的人，这下两人的日子真就过得蜜里调油了，吃个饭眼神都能拉丝那种。拉丝拉到床上，国公爷搂着自己的小娇妻说：我明日休末带你去城外散心。江福立马猛点头。这春光正好的，江福别提多想出去玩了，只是因为如今怀着孩子，而且快生产了，没个靠得住的人照顾他，他也实在不敢乱走乱跑。如今赵渊有空领着他出去玩，那还有什么不愿意的？毕竟他长得就很靠得住的样子。想到就可以出去玩了，江福别提多开心，夜里做梦都控制不住的笑出了声。安排的很美好，但天不遂人愿。怎么了？肚子有点疼。意识到不是什么来姨妈后，江福就想到了真正的可能性，他应该是要生了。听他说肚子疼，赵渊直接就一个导航把人抱起来，然后吩咐小袁去喊古大夫。他紧张地抱着江福把人往床上送，眉心拧成了一个疙瘩。江福却有心情安抚他：你别太紧张，应该是要生了。哎呀！他说话的时候，
刚好赶上肚子隐痛，小脸就控制不住的皱巴了一下。赵渊也猜到了这个可能，所以他格外的紧张，手足无措。他这会儿无措跟彷徨，比他第一次上战场杀敌人可多多了。他无措的甚至不知道自己的手放在哪个位置更合适。他这会儿搂着江福都觉得是弄疼了江福。他张了张唇，小声又带着小心的娇哄：别害怕，别害怕，你别害怕，古大夫马上就来了，产婆就在别院，你别害怕。我吉人天下，肯定没事的。我娘她整日念佛，我让人告诉她你这会儿要生了，让她为你祈福诵经。哎呦，国公爷，产婆就在外面，让产婆给夫人看看，夫人是否要生了。赵渊点头，3个产婆排着队就走了进来。这时候古大夫也来了，小袁拉着古大夫一路跑着来的主院，到了门前站定，古大夫连气都喘不匀。国公爷，古大夫来了。先让古大夫进来看看。回国公爷，夫人是要生了，只不过这会儿刚有反应，到生下来怕是需要一段时间呢。这段时间务必让夫人多吃喝一些，以保证真的生产的时候好有力气。我开些药帮助夫人减轻痛楚，以及加快产程，尽量让人少受些罪。赵渊立马催促：快去！古大夫很快写好了方子，小袁拿去找人抓药，在厨房煎了。因为江福要生了，整个国公府都忙活起来。陈老夫人那边没人顾得上通知他，他也知道了江福要生了，赶紧的就让人搀着往主院来了。赵婉娟跟他是在院子门口碰上的，祖孙俩一起进的主院。江福的药最后是徐伯亲自去抓的，徐伯亲自熬的，又亲自送到主院的，生怕中间出了纰漏跟差错。陈老夫人跟赵婉娟到的时候，产婆已经给江福检查完身体了，确实是要生产了，只不过是刚开始反应，具体什么时候生谁也给不了确切的答案。但好在古大夫有给开催产的药物。陈老夫人被人扶着快速进屋，看江福蹙着一张小脸，别提多心疼。孩子呀，别害怕啊，别害怕，一定会好好的。其实害怕死了。老天保佑，观世音菩萨保佑，保佑我千万别难产，一定平平安安的生下肚里的孩子。不敢想象，这要是难产了，我的下场该多凄惨。这可是没有剖腹产的古代啊，要是难产，我必死啊！我想回家。江福这个时候更想家了。要是在现代，他完全不用担心难产的问题。虽说医术发达的现代生孩子也是十分危险的，也有出问题的，但跟医术不发达的古代相比，那简直好千万倍。赵渊能听见他的心声，这个时候听见他想回家，只心疼的把人搂得更紧。他想，他是自私的，他一直都想把人留在身边，却不想他在他那个世界过得远比在这个世界快乐顺心。他要是早就回去了，是不是就不用面对如今这苦楚了？国公爷搂着自家夫人都快哭了。好在这个时候徐伯把药煎好送来了，中药汤子江福穿过来这么久也是第一次喝，光是闻着味道，他皱巴着小脸，尤其是鼻子皱巴的厉害。赵渊就赶紧说：拿些蜜饯来。古大夫医术很好的，他的药方很有用，你喝了就不会这么疼了。别用勺子，我直接喝。用勺子跟钝刀子割肉有什么区别？那你慢一些。你尝尝烫不烫？温度适中。他的神色没有任何变化，跟喝水一样。江福佩服，瞧瞧人家这心性。然后江福以为自己可以一口闷的，但他高估了自己的心性。一碟子蜜饯被他一把塞进自己嘴里1/3，江福才忍住没把喝进去的药给吐出来。真苦啊，而且也不全是苦，就这味儿，真是难为他了。蜜饯的甜味在嘴里扩散开，堪堪压住那股苦味。剩下的半碗，江福就没了慷慨赴死的决心。要不就喝半碗吧。再煎一份温着，夫人需要的时候端过来。那就先不喝。陈老夫人想说什么，赵渊看着自己娘说：娘，你去菩萨跟前祈福一番吧，保佑这孩子顺利出生。没有婆婆为儿媳妇祈福的道理，所以赵渊打的是孩子的名义。赵渊原本并不是很相信念佛诵经真的能得什么保佑，但如果有一天自己在乎的人有危险的时候，人就会相信世间的一切可能性，哪怕只有一丝丝的希望，也会去想着抓住。赵渊现在就是那个到处抓救命稻草的人。对，我去求观音菩萨去，一定保佑福儿这孩子母子平安。哎呀，我也去抄经书，为母亲祈福。这俩人都走了，偌大的卧房里又空旷下来，其他人都在外间候着。赵渊一个人坐在床边抱着江福哄着，一会儿问他饿不饿，一会儿问他渴不渴，江福都是摇头。赵渊想想就说：
你去过塞外吗？江福摇头，赵渊就说：我跟你讲讲塞外的风土人情吧，还有我初入军营的事情。江福立马点头，他还是挺好奇军营那些事儿的。塞外天气寒冷，地候恶劣，冬季漫长且寒冷，降雨量也十分的稀少，不适合种植粮食，也因此他们那里产出很少，物产不丰富，能依靠的也就是蓄养畜牧。但冬季来临的时候，没有足够的草料，养的牲畜也跟着饿肚子，所以每当这个时候，他们就会想着南下进行抢夺。我初入军营那一年13岁。13？ 13。我爹去世的早，国公府就只剩我和母亲2人，孤儿寡母的，若是我不早早支撑起来，就会让其他人吃得连骨头都不剩。难怪他之前总是一副冷厉的模样。赵渊摩挲着他的手，娓娓道来。所以我13岁便去了军中磨练。13岁，即使古人早说，赵渊当年也是吃了大苦头的。老国公爷去世的早，国公府嫡系子嗣又单薄，朝中并无支撑之力，所以即使他那时顶着国公府世子的名头，在军中也是不好过的。不会有一个人拿一个13岁的孩子当回事，虽明面上不会怎么样，暗地里有些心思阴坏的，还是没少使绊子。毕竟世人总爱看处在高处的人跌落，跌得粉身碎骨，无法拼凑。老国公爷去世了，若赵渊再出事，那偌大的宁国公府便会一夕倾倒，不复存在。出去的时候也吃了不少苦头，塞外严寒，风沙大，冬天的风刮在人脸上像是刀子。赵渊原本是世家公子哥，去塞外前哪里吃过那样的苦头，所以那时候他真的很不适应，光是生病都病了好几回。但好在老国公爷还有旧部在，暗中对他多有照顾，才不至于让他隐落在那儿。赵渊不用说细节，江福光是想都能想到，一个13岁的孩子去行兵打仗，跟着军队走，其苦楚可想而知。江福靠在赵渊的怀里，不自觉地用手紧紧环住赵渊的腰身。随着那药汤子喝进肚里的时间渐久，江福开始感觉不到那种隐痛了。在赵渊沉稳的声音中，江福渐渐地开始犯困。赵渊说着说着，不知道什么时候他就窝在赵渊的怀里睡了过去。坠落的童话 Wherever you go Drippy on my soul 每寸伤口在光晕里朦胧的温柔 Wherever you go I was wrong used to 每颗暗夜在烟火中冻结成永昼江福孩子没生下来，其他人都无心睡眠，就这样一直到后半夜，江福再次肚子痛得厉害起来，产婆一检查就说是要生了。他们再次催促赵渊出去，可赵渊看着江福额头腾出汗的样子，脚步愣是不挪动。拿你们的银子办好你们的事就成，其他事不该你们操心。还是说本官站在这里碍着你们接生了？其实是不碍的，只是男人在产房里待着，看自己媳妇生孩子，这还是头一遭。但他们也不敢跟人拗，只得忙活开来。可能古大夫的药真的是好用，也可能是江福的体质就是好。孩子生得异常顺利，从宫口开到完全生下来，只用了1刻钟的时间。江福最痛苦的也就是那最后1刻钟的时间，但好在没有像电视上演的那般撕心裂肺，也没有生完人就晕过去，他状态还蛮好，还能巴巴地问赵渊是个什么。赵渊无语，那边产婆们一个忙着给江福收拾，2个忙着给刚生下来的孩子扎脐带。脐带一扎好，其中一个产婆就抬起头来，笑容满面的道喜：恭喜国公爷，贺喜国公爷，是个少爷。江福不高兴了，我辛苦生的，怎么不恭喜我啊？不知道的还以为孩子是他生的。辛苦了。紧接着江福感觉到脸颊上有温热的液体划过，江福愣了一下，他一上来还以为是自己的汗，但是汗怎么会平白无故从脸上往下滑？国公爷。江福想抬手去摸他的脸，赵渊自己率先用袍袖擦了干净。没事，你饿吗？我让厨房那边准备吃食过来。江福摇头。那先休息一会儿，我待会儿抱你回屋。江福还是摇头。我想看看孩子。赵渊一愣，糟糕，忘了，现在多一个崽儿了。他刚刚想了挺多，但唯独没想到自己那个便宜的崽儿。孩子生了，消息很快送到了陈老夫人的院子。陈老夫人彼时还没睡，谁劝她也不睡，非得等自己的大孙子出生。她不睡，赵婉君也不觉得困，于是祖孙俩就敲木鱼的敲木鱼，抄经书的抄经书，一直忙活到现在。听到周嬷嬷进来说：哎呦，恭喜老夫人，贺喜老夫人，是个小世子。佛祖保佑，佛祖保佑。
赵婉君的经书也不抄了，也走向蒲团，跪下去磕了3个头，然后祖孙2人相携着快速奔到主院去。听这哭声就知道是个健康的歌儿。佛祖保佑啊，佛祖保佑！这下100年之后，我也有脸面下去见赵家的列祖列宗喽。彼时江府已经收拾好，被赵渊一张被子裹回了主卧室。主卧这边还烧着地笼，窗户紧闭，一点寒冷都没有。哇哇大哭的孩子也被孙嬷嬷抱着回了主卧，3个产婆已经领了赏下去了。江福在主卧的床上躺好，听见孩子哭得厉害，就让孙嬷嬷抱得近些，自己想抱一抱，让他别哭得这么狠。虽然这孩子生得皱巴巴，血红彤彤的，看着不是很好看，但想着到底是自己生的，江福觉得也不能让他一直这么可怜兮兮的哭着。听见他要抱孩子，都不等赵渊出声阻止，孙嬷嬷就已经开口：“夫人，你这刚生完，身子骨虚着呢，不宜劳累。你若是想看小世子，老奴就抱得近一些，把他放在你旁边，让您看一看。您不用担心他哭，这小孩子刚生下来，就是要哭一哭才行。”那抱出去吧，让他在外面哭。待会儿老夫人来看过了，就送去奶娘那里。孩子啊，就真是我亲爹呗，真是活爹呀！江福无语，孙嬷嬷也被这话说愣了。就他低头看看怀里的孩子，再看看坐在床边陪着江福的赵渊，心里感慨：哎呦，这可是国公爷的第1个孩子啊，而且是人到中年才有的孩子，怎么感觉在国公爷的心里一点都不重要啊？他这么哭，还是放在我身边吧。他这会儿总是要这样哭的，你让他留在这里，他也是这样哭，到头来还影响你休息。你生产后身子大虚，养身子要紧。他就交给奶娘带，你放心，不仅有奶娘，还有嬷嬷和丫鬟一块过去伺候，不会让他受一点委屈。赵渊话落，陈老夫人已经迈进了外家的门，声音从外家传到了里家：“孩子呢？孩子呢？快让我看看！”总算等来了正式的人，孙嬷嬷也是欣慰了些，赶紧就把哇哇哭的孩子抱到陈老夫人跟前。哎呦呦呦，真是个漂亮的孩子！就漂亮？真是隔辈亲呢。就那孩子现在的样子，说漂亮。江福觉得他这个亲娘都夸不出口，能夸出口的可不止陈老夫人一个。赵婉君也站在陈老夫人的旁边，探头看着裹在襁褓里哇哇大哭的小婴儿，也开口：“哇，弟弟长得跟父亲真像，也像母亲。”抱歉，实在没看出那个皱巴巴的孩子像谁。赵渊听着他一句接一句的吐槽，只温柔的用手摸着他的脑袋，眼神里充满了宠溺。赵婉君跟陈老夫人俩人则是抱着孩子稀罕的瞧着看着。那个哇哇哭的孩子可能是渐渐的适应了外面的环境，也可能是感受到了爱意，就在自己祖母怀里居然不哭了，握着自己的小手就睡着了。陈老夫人更稀罕了，哎呦，可真是个乖孩子。夸完，陈老夫人想起来还有个大功臣呢，赶紧就抱着孩子往江福跟前走。江福喊道：“母亲！”哎，你这孩子真是太能干了。算算他跟赵渊不过是去年5月成的亲，如今刚过了年，这孩子就生下来了，可不就是能干吗？而且人家还一举得男了。陈老夫人脸上笑的全都是褶子。也辛苦你这孩子了。不辛苦。他虽然说了不辛苦，老夫人也还是连声夸赞，然后说要送东西给他，慰劳他的辛苦。念及江福还有休息，陈老夫人跟赵婉君2个人也没有在主院逗留太久，两人一起把孩子交给奶娘带后，就离开了主院。回去后，陈老夫人就在灯烛下面开始翻自己的嫁妆单子。她的嫁妆这些年基本没怎么动过，她又没有女儿，所以那些好东西基本都还在她手里放着。如今给江福倒是都合适。陈老夫人指着一连串的好东西交代身边的周嬷嬷：“今日晚了，就不要去打扰夫人了。明日一早的，你把这些东西取出来，然后给夫人送去。”是，老夫人您也歇吧，时候不早了。陈老夫人也笑着点头，但是脸上的褶子始终下不去。陈老夫人笑盈盈地对着周嬷嬷：“嘿嘿，我这太高兴了，一时半会儿的竟也不想睡。那孩子当真是惹人疼，我只想着待在他身边看着才好。”这以后啊，看小世子的日子可长着呢。
老夫人保重自己的身子才是最重要的。老奴瞧着，夫人是个争气的，这小公子啊，小小姐呀，那肯定都还在后头呢。这日后怕是有老夫人帮着操劳呢。那算不上操累，当真是我的福气。说到这里，他跟周嬷嬷都忍不住笑出声来。夜里可曾醒过，在哭闹过？不曾哭闹过。这一句丫鬟跟嬷嬷都回答得很坚定，也很快速，可见他们不敢放任着孩子哭闹不管的。也不曾醒过。这句是职业的丫鬟回答的，因为她没听到孩子的哭声，所以觉得没有醒过，所以她回得有些心虚。嬷嬷站在旁边狠瞪了职业的丫鬟一眼，丫鬟头垂得更低了。赵渊确实愿意理解，但不可放任啊，所以还是要操打的。这次看在心情好的份上，孩子也无事的份上，可以放过。但之后可不能再让他看见相类似的事情发生，所以他才询问孩子的睡觉情况。又轻轻碰了孩子的脸几下，赵渊才直起腰，好好照顾世子。赵渊说完这句话，转身出去。夫人，宫里来圣旨了，还有赏赐。江福勉强睡好，闻言立马清醒过来。那你快点伺候我梳洗。江福在小圆的帮助下都穿好衣服开始盘发了，又有小丫鬟进来，丫鬟行了礼就赶紧说：夫人，国公爷说陛下跟皇后娘娘能体恤夫人刚生产完，身子虚弱，让夫人不必去前院迎旨，有心就好。夫人，这是徐伯新派来主院伺候的，一共2个，这个叫小桃。夫人，我给起的名字，您还没起，他俩就没名字，所以我就做主给起了。您觉得好不好？不好的话，那奴婢再想想。小圆、小桃，挺好的。还有一个叫什么？另一个叫香人。你呀，起的名字都跟吃的脱不开关系。小桃糕、香人酥都是小圆爱吃的。嘿嘿，宫里怎么会这个时候来圣旨啊？这个时候来圣旨是干嘛的？江福不知道，小圆就更不知道了。但有人知道，因为赵渊很快就回主院来了，手里就拿着刚刚宫里送来的圣旨，是封4圣旨。赵渊把圣旨给江福看，上面写着：宁国公为大魏朝奋死拼杀秦献，功绩累累。宁国公夫人贤惠仁善，十州济贫。总之就是夫妻都有功。所以听闻叶国公夫人夜间产子，特意封赏。夫人若是生下女儿，就封安平县主。啊，亏了，是个儿子。若生女，夫人这次生的不是女儿，但不代表下次也不是。所以安平县主这个封号算是提前备下的。所以只要之后我生了女儿，这封号就是咱们女儿的。赵渊点头，心里却着实松一口气。他算计这个封号的时候，可没设想过江福会再生一个孩子后，还会留下来跟他生第2个孩子。即使2人现在感情很好的情况下，江福每天都跟他贴贴亲亲，他也没怎么幻想过。随着对江福原先那个世界的了解，赵渊越发能理解江福想回去的心。而且不只是那个世界的美好，他在原先的世界有亲人朋友。但江福这会说的话着实让赵渊高兴，他把人拥进怀里，嗓音缠绵：只要我们生了女儿，这个封号就是我们女儿的了。皇上怎么会愿意给这个封号的？真的是因为圣旨上说的那些吗？怎么了？就在想，夫人其实甚是聪慧。啊？我聪慧？不至于，不至于。是有原因。还记得年前你10州那事儿吗？记得。之后皇后不是还喊我进宫来着，然后相谈甚欢，她还赏赐了我好多东西。但那些死物真的比上人重要，他们总要拿出些诚意出来。后来我不是让你在话本子里加上这段话吗？是有这么回事。当初我还担心皇上知道这件事不高兴呢。就是为了让他看见的。故意写给皇上看的？他看了总该知道我不满，所以在你生产后就送来了这封字的圣旨。你都生下孩子这么久了，是男是女，他们在宫里怎么可能不知道？也是啊。真的没一点手段，如何能坐稳那皇位？那县主是不是也有品级？还有食邑和俸禄，享500户食邑。
还有500户10亿，那是不是就是躺着什么都不干，都衣食无忧啊？他原本就衣食无忧，只不过如今更加的一层保障，而且是朝廷给的保障。江福立马紧紧的搂住赵渊的腰。相公，你太厉害了！他是真的佩服赵渊，这要是他看到皇后那些赏赐已经乐晕了，只觉得皇后人善好相处，恨不能跪在地上再给皇后磕3个，哪里还能想到去指桑骂槐，玩什么宫心计，趁机表达自己的不满，再给自己未出世的孩子谋一份保障呢？就突然发现自己其实比古人还封建，对上位者还未动，骨头就先软了，生怕被人砍头杀头。哎呀，没办法，小命重要啊！赵渊真是太敢了。你怎么就知道这份封赏一定会给我们的女儿啊？皇后已然赏赐了你不少好东西，我依旧借着你的手发泄了自己的不满。他们心中也明白，谁也不是地上的蝼蚁，即使他们身处高位，也不能践踏我们，必须安抚人心，平息人心中的怒火。如此这般，就只有从体面上入手了。那些死物并不能增加多少体面，相反的，权势可以。宁国公府已经不适合再往上爬了，我手中的权力也不适合再重。如今这般正好，儿子生下来自有国公府世袭的爵位，有爵位的儿子一个便够了，再多就乱套了。前所未有，让人揣测，也让人心动摇。如此这般，便只有我们的女儿。女孩子赏赐一个封号，对我们来说是无比的荣耀和恩宠，同时也无足轻重。对于我们这些人臣是极大的荣耀，但与他们来说，算是连8根毫毛都算不上。不管，反正我很知足。想想我们以后的闺女一出生就有品阶，还有封邑，太牛了！江福扬头在赵渊脸颊上亲了一口。国公爷，你真是个好爹。我也是好夫君。简直是绝世好男人，我真有福气。马屁太过，居然让我嗅到了一丝丝讽刺的味道。唉，看来人还是要谦虚一点的。为父也很有福气。老夫人给江福的东西也很快送了过来，老夫人自己也过来了，她过来看看江福的情况，也看看孩子。对于圣旨封赐的事，陈老夫人不如江福反应这般大，不过也是高兴的，让江福把圣旨收好。待你们生下女儿，就让渊儿进宫去请封。江福立马点头，这时候他就完全忘了自己要回家的事。孩子生下来，江福开始坐月子的生活。江福的月子做的还算舒适，如果抛开那每天都要喝的中药来看的话，每天都喝中药对江福来说算是酷刑了。但他也没有闹着不喝，因为赵渊说那是给他调养身体，帮助身体恢复的。为了青春貌美，喝，只要喝不死，就往死里喝。好在这中药也没真让他喝1个月，也就喝了10来天，后面就是药膳跟美食食补了。哎，你别说，母亲还真说对了，她长得好像你。我是他亲爹，自然是像的。我还是他亲娘呢，也没见他像我呀。生个女儿就像你了。江福在有些事上是后知后觉的，闻言只晃着脚说：“我觉得女儿像你也好看。不得不承认，老男人是有些颜值在身上的。这要是生个像他的闺女，等长大后绝对是明艳大美人儿。”而且是那种不可侵犯的美。有些人的美是让人想欺负的，也有些人的美是让人想要占有的。当然，也有些人的美让一般人连觊觎的心思都不敢生，因为对方一看就是明艳金贵的。江福想，要是生个像赵渊的闺女，肯定就是那样的。赵渊听了他的心声，就含笑点头。只要夫人喜欢就成，不管像谁，只要是夫人生的，为夫都喜欢。他没说只要是自己的孩子都喜欢，而是说是江福生的孩子他都喜欢。江福咧着嘴爬坐起来，忍不住逗他。哼，跟别人生的你也喜欢？赵渊止住笑。赵渊抬手在他屁股上轻轻拍了一下，然后严肃了神色。不许胡说。他这乖巧的样子又让国公爷心生了愧疚，赶紧弯腰去帮他揉自己刚刚拍打过的地方，生怕那一巴掌把他的小娇妻给打疼了。江福被他揉得有些痒，忍不住笑出声来，
然后按住他的手。我又不是陶瓷的，你那一巴掌还能把我给拍碎了？就是陶瓷的，你刚刚的力道也是不行啊。国公爷看着他乐呵的样子，忍不住搂着人狠狠亲了一下。他就知道不该让他拿捏住了。你看看他现在无法无天的样子，就知道拿他逗chuyện。可偏偏就是这样的日子，任谁拿什么给他都不会。他只希望这样的生活一天一天的又一天，就这样无限延长，娇妻幼儿。流连如时光搁浅，是重逢一如初见，缠绵间。哎呦，这孩子可真是漂亮。哎呦，可真是个乖孩子，可起了名字了。啊，国公爷给起了名字了，叫赵林，字伯彦。赵渊本来是想让江福起的，但江福说什么都不愿意，说自己要是起了，那就献丑。赵渊说：“为父不在意。”可孩子在乎呀，名字一个人只有一个，关乎一生的，起得不好，容易被人嘲笑。江福死活不愿意起，就还是赵渊自己起了。为孩子的名字，赵渊着实在书房待了不少的时间，然后赶在满月之际给孩子起了名字，单字林字，字伯彦。林是因为江福来到了赵渊身边，这个字暗含的意思只有赵渊一个人知道，旁人谁也不知道，就连江福自己都不知道。就像江福说的那样，其实赵渊这个人是很闷骚的，所以这种事他是不会吐露出来的，只会暗戳戳的做。都说了是赵渊起的了，沈云和魏氏婆媳就开始夸好名字。至于具体的好在哪儿，他们也不知道。不过这不重要，重要的是可以喊孩子名字了。沈云一边逗孩子一边喊着灵歌：“这孩子惹人疼得很，你这当外祖母的快抱抱。”哎呦，这孩子还怪成熟的。最欢喜的莫非就是当祖母的陈老夫人了，这会儿坐在旁边，闻言就立马出声：“可不是，随了福儿这孩子了，是个胃口好的，惹人疼得很。”陈老夫人可就满意江福这一点，孩子格外的可爱，大家斗个不停。不过也没斗动太久，因为其他客人也陆续上门了。殿下喊臣女来，是有事。陆明臣纠结痛苦，反复了好些日子，总算下定了决心。他已经想好了，国兴是因为百姓有一个爱民为民的好皇帝，而不是一个会制衡朝堂的皇帝，所以他应当奋补的是治国之术，而不是想着怎么利用后宫平衡朝政。没有实际，真的能平衡好朝堂吗？显然是不可能的。想明白了这一点，陆明臣就想借着今日来参加满月酒的机会，跟赵婉君表明心意，表明他愿意给他一生一世一双人的心意。可他看着如今赵婉君这神色，陆明臣脸上的笑色也渐渐的敛了，他也忍不住蹙上眉。婉君，殿下，有什么话说就好了，青天白日的拉拉扯扯，这可不太好。他这副冷淡疏离的样子，简直就是在太子殿下心头泼了一大盆冷水，让他口心凉。过尽关，谁敢闯？望明月，心悲凉。透心凉的太子殿下不甘心。婉君，你当真这样狠心？殿下莫要说笑了。近1个月，赵婉君因为日日去主院看自己弟弟，栽培江福，怕江福一个人待在屋里无聊，跟江福接触的时间多了很多，因此性格都有些向江福靠近。主要是他觉得如今江福的想法太合他口味了，尤其是那套洗脑言论。江福说，有些人啊，就是喜欢说一些似是而非的话，来让善良懂事的人自责。其实人家有错吗？没错呀。可他善良懂事啊，他不会想着去指责别人，总是想着先反思自己。这样的心理就给那些烂人机会了。赵婉君盯着陆明臣那有些愤慨的眼神，他以前也没发现太子是烂人呢。我一没有拿刀捅殿下，二没有做过什么毒害殿下的事情，说什么我狠心。他如今怎变得这样冷漠？他以前不是这样的，他明明是那么温婉的一个人。你我之间，我与殿下什么？说什么呢？情分？什么情分？青梅竹马的情分，彼此该成亲的年纪了，还提什么青梅竹马的情分？是宣告彼此有私情？可这有私情该怎么说呢？世俗难堪话语不会对着他这个太子，但绝对会对上赵婉君，说他不知羞耻，不安于世，会有一连串难听的话。所以他真的不能平白辱人清明，
而且他情深的话，这些年也没有给赵婉君一个真正的名分，比如未来太子妃的名分。陆明晨说不出辩驳的话，也不敢再提什么情分，只定定地望着赵婉君。若是姑许你一生一世一双人，婉君，你可愿嫁与姑？婉君，若姑许你一生一世一双人，你可愿嫁与姑？若太子殿下许臣女一生一世一双人，那臣女此生定不负太子殿下分毫。那你等姑。看世人慌慌张张，却只为岁月。酒席过后，陆明晨就离开了国公府，赵婉君开启了等待的生活。怎么没把孩子一块儿带来？回娘娘的话，是个淘气的孩子，尽喜欢哭闹，怕吵嚷到娘娘。小孩子哪有不哭闹的？之后两人就寒暄起来，先是围绕着孩子，之后就是皇后关心了两句江福的身体，江福也对皇后娘娘的身体表达了关切，然后话题转着转着就到了赵婉君那里。皇后娘娘揣着明白装糊涂询问：婉君那丫头今年得有18了吧？江福点头，皇后娘娘就说：是不小了。是，都过了说亲的年纪了。这不，陈父也生了孩子了，身子也烈了了。国公爷叮嘱陈父呢，让陈父上心些，给这丫头挑一个好人家。国公爷说这丫头可怜，小小年纪没了亲爹，他爹为救国公爷去世，国公爷说什么也要为他挑一门好亲事。可娘娘你是知道陈父这个人的，陈父这个人哪有那个挑人的眼光啊？京中相邻人家的公子，陈父瞧着都不错，这一时真的是不好选。倒是昨日陈国公夫人与陈父提了一嘴自家小儿子，是个不错的青年才俊不说，国公夫人与陈父说他家男儿45子方可纳妾，这幼子又是他与国公爷偏疼的，陈父倒是有些中意。至于不中意的，大概就是幼子袭爵无望，但很明显的，他们看中了对方那条不纳妾的规矩。江福含笑舒缓的说完，皇后娘娘的神色却微微的有些不自在，然后她似想起什么一般说：本宫记得陈国公的这个小儿子好似比婉君这丫头小了1岁是吧？啊，是，比婉君是小上1岁，可为人却是沉稳得很。不说对方不嫌弃赵婉君年纪大，而是说对方虽年纪小却很沉稳，明晃晃地告诉皇后娘娘对方有一定的优秀才能够与赵婉君相配。江福是不够聪明，可不是蠢笨，皇后绝对不会无缘无故地提起赵婉君，既提起了就肯定是因为赵婉君跟太子之间的关系。原著里皇后可就对赵婉君有着不满意，也是因为她的横插一脚，赵婉君最后是以侧妃的身份嫁给太子的，最后等陈安兰去世才成为皇后，但怎么说都是继后了。虽说赵婉君原著里跟陆明晨也是恩爱一世，可原心蹉跎的那些日子呢？皇后是太子亲娘，她觉得自己儿子样样都好，世间女子都没有堪配的，更何况赵婉君是国公府的养女，即使赵婉君人品行为上挑不出差错，可她就是不满意。可江福就是让她知道，养女又如何？谁家孩子谁养了，还不是当宝贝对待的？太子怎么了？真当别人家闺女嫁不出去吗？真这样的话，那一家有女百家求这话又是怎么出来的？江福就是要让皇后知道，赵婉君不是嫁不掉，而是要挑好的，而且要挑那种极好的，家世好，人品好，相貌好，身体好，还得不纳妾呢。果不其然的，江福说完，皇后精致端正的面容上划过讪讪。婉君那个孩子呀，是个惹人疼的，别说陈国公夫人喜欢，就连本宫也喜欢得紧呢。是吧？我就喜欢那孩子喜欢得紧，懂事的不行，我接来的日子可全亏了那孩子多照料呢。有他在，我可是省心不少。哼，就不给你说下去的机会，你说不出来你就被动了，你要是再说下去我就被动了，所以还是皇后您被动吧。他不用掀眼皮都知道皇后接下来会说什么话，肯定就是
婉君这孩子贤惠聪颖，本宫都钟意她当儿媳妇呢，别说陈国公夫人了，只能说陈国公夫人眼光是好的。然后双眼阴盼地望着江福，不知道夫人舍不舍得？舍不舍得干什么？具体的内容条件是完全不会提的。江福这时候就很难回答了，说愿意，那赵婉君的一生一世一双人呢？说不愿意，那不是他们宁国公府嚣张傲慢，藐视皇家，所以把话题转过去是最好的。这个话江福给结了之后，直到他离开宫里都没有让皇后再找到机会说出来过，因为后面他拿出了自己带的工具，要给皇后展示的新吃食。皇后虽心里记挂着太子的亲事，但江福这么兴致勃勃的要给他展示自己做的吃食，皇后也不好服了人的兴致。主要是她是一国之母，对方在没听懂他话中含义之下，她也不好意思拉下脸面，追着赶着找人把话说得清楚明白了，纠缠着把话说明白，也是在明晃晃的打自己的脸。毕竟是他开口，还暗示了人家年龄大了。所以江福请了皇后喝奶茶后，就心情愉悦的出宫了。宁国公府有女。太监拉长了嗓音，读完圣旨后，笑盈盈的看向还在争冲的赵婉君。太子妃，接旨吧。陆明臣求得了皇上为他赐婚，只等着他冠礼之后就可以与赵婉君成亲。因为直接赐婚的有了太子妃，冠礼之后也就免去了选太子妃的流程，不选太子妃就更不会选什么太子侧妃。我让研制的那些点心有结果了吗？昨日去后厨问了，基本上都做出来了，就是厨房那边说味道可能还不是那么完美，所以他们准备今天再试试。若是送来了，你拿来我尝尝。铺子既然开起来了，江福不想只做奶茶，他还想卖一些吃食，现代才有的甜品，像面包之类的，简单的还是能做出来的，只是他做出来的味道没那么好，可能是他天赋的问题。但国公府那些厨子手艺都很好，他们对江福新做的吃食也很感兴趣，自己愿意帮忙精进，江福就交给他们了，只等着最后的配料，火候出来就可以放到店里去卖了，到时候肯定能抢一些京城点心铺的量，就又多了一项进项。想起赚钱，江福就感觉浑身有使不完的劲儿。宁国公在一统统王水中，也觉得自己有使不完的劲儿。平安顺遂的日子还是过得很快的，很快就到了5月份。5月份，江福生孩子就满3个月了。宁国公当晚就给自己刷洗干净，只为了可以尽情开吃。我明日想去江家看看，把灵儿一起带上，行吗？赵渊很失望，他明明都打算让江福几天都下不来床了，结果好不容易能重新吃到肉了，结果还不能吃得痛快，只能小口的舔一下。江福见他没说话，伸手戳了一下他的嘎吱窝。怎么了？你是不是觉得灵儿太小，带来带去的太颠簸了？赵渊的眼神在黑暗里悠悠的看向他，孩子颠簸不颠簸他不知道，反正他这颗心是挺颠簸的。江福见他不说话，撇嘴。干嘛呀？你不同意就不同意，你不说话是几个意思啊？亏得我还想带着孩子在娘家住2天，看样子你更是不能同意了。你瞧，他不仅立马就要走，他还准备住上几天。所以真的就只是让他舔一小口。江福说着说着，忍不住在他腰间拧了一下。以前的上网老是看到说男人会装，结婚前一个样，结婚后一个样，等生了孩子又是一个样。如今看来，哼，网上还真是没说错。什么？我说国公爷可真是个好男人。你是为父唯一的妻子，自然是要对你好的。怎么还带蹬鼻子上脸的？怎么好好的还带骂人的？我阴阳他一句，他还当真了。什么？阴阳？他这么小一只，还会阴阳人？他一直以为他都是憨憨傻傻的。失策了。夫人生气了。你都不让我回家，我能不生气吗？虽说赵渊对他真的很好，他也是穿的，对江家人没那么深的感情，可沈园对他挺好的，他不说经常回家去，半年总是要回去看看的，不然不是平白伤人心吗？那半年都不让回一次娘家，所以在江福看来，赵渊这一次着实让人可气。没有不让你回去。国公爷低着头，声如文瑞地说，这下轮到江福听不清了。什么？鼓起勇气说那么一遍就已经够了，再说一遍。国公爷实在没那么大的勇气，所以国公爷干脆不说了，直接用行动回答了。宽大的手掌附上自家夫人娇软的腰身，国公爷把自己脑袋也拱过去，音色透着无垠的羞意。没有不让你回去，就是想让夫人这2天多陪陪为父。那熟悉的手掌熟门熟路的在江福身上惹火，江福后知后觉的想起他跟赵渊2人之间好久都没想起这个，江福也控制不住的脸红。等上2人再回去。江福立马小鸡啄米似的点头，虽然视线不明，可习武之人视力比一般人可要好太多。
几粒雨，遥遥你身影窈窕，寄息我梦里。小小几度雨，悄悄有情意袅袅，却未见是你。时光如刀，绞痛人心，谁言辞早早抱住心，轻渺渺只盼你未来信。什么时辰了？夫人，5时啦。小袁说话的时候，憨厚的脸上还带着一丝丝偷笑。江福忍不住：“小袁，你学坏了。”没有，小袁就是看夫人跟国公爷感情深厚，替夫人开心的。江福有点不好意思。好吧，这也是感情深厚的一种体现，就是有些丢脸。江福这一下午都没好意思去院子里坐，老老实实的待在屋里，有小袁伺候着吃吃喝喝。夫人，今日怎么没在院中写画本子？他不问还好，问了江福就忍不住在他腰间拧了一下。你可知我是什么时辰起的？赵渊思考了下，还是摇头。江福只能老实回答：“5时，过了5时才起的。”为夫今夜一定注意，3更天的时候一定让夫人休息。3更天了，一定让我休息？你自己瞅瞅，你说的是人话吗？3更天是什么时候？11点了呀。夫人今日辛苦了。夫人最近有喜欢的首饰吗？想叫我卖身？我是那种向粪土低头的人吗？哦，好吧，我承认你眼光有点好，你没看错。金饰吧，金饰我都挺喜欢的。他磕巴的话配合着他的心声，赵渊一个忍不住就埋在他的肩头闷声大笑起来。遇到一个爱财如命的夫人，怎么能让人不开心呢？人贪心点不要紧啊，怕就是遇到那种不贪心的人呢。赵渊时常在想，要不是江福还有点爱财，他该拿什么打动他呢？拿自己30岁的年龄吗？江福听到他的笑声不乐意了。你笑话我？没有，为夫就是很高兴夫人这么爱为夫的钱财。为夫也没有别的可以拿出手了，恰好夫人爱的这点黄白之物为夫还有，所以为夫很是高兴。这人是对自己的脸有什么误解吗？就这张脸，在现代完全是娱乐圈顶流啊，且没有代餐的存在。所以他因为别人喜欢他钱才高兴，这难道不是对他盛世美颜的羞辱吗？原来夫人心里对我的评价这么高，更开心了。这就是也不是每个人喜欢他的钱财他都高兴的。江福喜欢他的钱财是等于喜欢他这个人，别人要是也喜欢，那就是图谋不轨，是可恨的。不过江福虽然在心里对赵渊的盛世美颜很认可，但面上却是一个字也没说。他心里想的是，这样帅而不自知的挺好的，可不能让他意识到自己很帅，意识到自己很值得别人稀罕，不然说不定他就堕落了。毕竟男人想学坏还是很容易的。这样想着，江福搂着人家国公爷的脖子就开始了洗脑模式。你高兴是应该的，毕竟也不是谁的银钱我都喜欢的，我可是独独喜欢你的呢。江福说这番话的时候其实有些忐忑，这种类似于忽悠傻子的话其实真的很难让人相信的。万一赵渊不相信，再给我撅地上去。江福都没法想象那个尴尬的场面，可不曾想听到这么一番离谱言论的国公爷居然很认可的点头，还很煞有介事的叮嘱江福，就喜欢为夫一个人的钱财就好，旁人给的再多，夫人都不能再喜欢了。赵渊这人明明就看着挺聪明的一个人呢，怎么难道是恋爱脑？这个念头一出现，把江福给雷到了。他不太敢相信眼前高大英武杀伐果断的男人是所谓的恋爱脑，实在是太香了吧！恋爱脑的男人让我捡着了，哈哈哈！你放心，我保证这辈子只喜欢你一个人的银钱，旁人的就是捧到我面前来，我看都不带看一眼的。还有谁家比你宁国公府还家大业大呀？你可是有钱庄的男人。赵渊无语，意思就是有的话，你还有可能会看两眼的呗。一瞬间就危机感很重了。双手死死环住自家夫人的腰，宁国公咬牙给予警告：说好了，这辈子只喜欢我一个人的钱财，
旁人的再好，你都不准乱瞄了。江福没有任何犹豫的猛点头，他的没有迟疑取悦了赵渊。赵渊愉悦地揽着他亲了又亲。路过人间一壶酒，走过春风白衣遮山是一个梦，笑看他人折柳，又是为谁相思愁，红尘蹉跎不如大梦随我西楼。星月如梭，风月错，海棠又落。因为那点金首饰，江福连续卖身了3天，才有机会回江府。哼，小孩没见过世面了吧？你这是说的什么混话？他一个这么小的孩子，上哪儿见世面去？去，别闹腾孩子。沈云把孩子抱到自己怀里，碰都不让江福碰一下。江福也不高兴碰，谁让赵云这孩子奶胖呢？3个月的孩子22斤了，看着不重的斤两，你一直抱着就知道感受了。所以江福才不惜的一直抱在手里，他只要每天能逗的孩子就行。他不乐意抱，沈云这个外祖母却乐意抱得很。抱着愈加有重量的外孙，江福嘴里夸奖的话那是说也说不完。瞧这孩子，一看就是个惹人疼的，一点都不认生。哎呀，你小时候啊，就是个认生的，都不让别人抱，就只认我一个人，一直到了2、3岁了，才不那么怕生人的。是没人帮忙带，都是你一个人带的多造成的吧？沈云一下子沉默下来，随后酸涩的笑笑。可不是嘛，若是抱的人多了，孩子一早就适应了，哪来的怕生人？娘。沈云立马摇头。本来就是事实，你不说也是那样，你说了反而让我看得明白了。还好宁国公府是个好人家，你跟孩子不用吃苦。你这孩子也是命好，都让你逮着了。他说着又叹气。宁国公府这样的人家，娘是从来没想过的。娘原本的打算也不过是你挑个普通官家的嫡子就好了，连伯父娘都不敢想啊。不过命不由人，你呀是个好命的。沈云说这话的时候，眉眼间全都是真挚的笑意，他是真的为自己的女儿高兴。女儿能过得开心幸福，比他自己过得开心幸福还重要。母女逗着孩子，一天的时间很快就过去了，以至于到江福临走的时候，沈云才想起来跟他说，杨琼香在庄子上病了，说是怕见不到你父亲最后一面了，想再见你父亲一面。母亲，香姨娘做下的那些事，父亲都知道吗？沈云微愣，显然没考虑过这些。父亲也是当事人，也该让父亲知道这些。等父亲知道了往前发生的那些事，再由父亲自己决定要不要见他吧。又或者怎么去见他。江福不相信，面对一个让自己怀疑自身男人雄风的女人，江素会很大度的再把人从庄子上接回来。哼，病得要死了。江福不信，但挖空了心思想从庄子上返回来，江福倒是有几分相信。杨琼香那个女人就跟蚯蚓似的，没有心的，你不把她剁成烂泥，她指不定就找着机会活了过来。家里还有一个江城在，杨琼香这个女人还是死得早一点安静一点的好。沈云听完江福的话，见江福很明显不赞同的神色，心虚了下。他最近日子过得安稳，确实心软的毛病又犯了。江福提起杨琼香从前做的那些事，让沈云稍微清醒了些。我会记得跟你爹说，然后把这件事儿交给他考虑。江福点头，临上马车的时候又不忘交代，有事让人给我捎话，好好照顾林哥。治理水患的拨款每年有多少？他陆期末上奏的折子又是怎么说的？皇帝震怒过后，该考虑的就是赈灾的事情了。那么多的灾民，赈灾的银子是少不了的。两江总督如今又被拿了，这大笔的赈灾银子也不能随意的撒下去，总得有个能办事的，不然怕下面的人贪墨不说，这么大的灾情，总得去个人安抚下民心。
能安抚民心的自然就是皇家人。这事按理说太子是最好的，但让人没想到的是，五皇子也自弃要南下赈灾。皇帝自然不是只有太子一个儿子，他其实有8个儿子，只是还在活着的也就5个。2皇子夭折，4皇子早逝，3皇子病弱，剩余的皇子年幼。如今适合去赈灾的也就太子和5皇子。5皇子也就比太子小2岁，如今还未娶妻，平日为人很是踏实，也不显眼。但没想到这一次居然抢先开口要去赈灾。太子扫了自己武帝一眼，拱手：儿臣觉得还是儿臣去的好，毕竟武帝还年幼，让他一个人去，儿臣也不放心。臣弟知道太子哥哥担心臣弟，但太子哥哥大婚在即。5皇子话说到这里就很明显了，这一次南下没有3-5个月，5皇子是回不来的。若是太子去，怕是会耽误了太子的婚期。太子双手紧握，一时间却很难再说些什么，因此最终定下了5皇子去赈灾。别担心了，皇上知道了这事儿，后续灾情肯定会得到控制的。但是皇上让5皇子南下赈灾了。5皇子南下赈灾？水灾？5皇子赈灾？这不是开始走剧情了吗？江福想到这儿，眼里不自觉地爬上一丝丝惊恐。他原本以为难关就是改变自己的命运，可是他忘了，这是属于男女主的事件。男女主前期没有确定关系前，就是暧昧拉扯，然后女配跳脚，不会涉及大事。但是男女主如今已经定下亲事了，那么剧情之力就开始发动了。就比如太子之位是那么好做的吗？夺嫡戏码必定要上演的。这夺嫡戏码怎么上演？就比如水灾、疫情、蝗灾、雪灾，用普通人的命来书写男女主的大义，顺便给男女主累功德。就比如这次水灾，5皇子夺了去。5皇子确实做得不错，在民间积累了一波名声。可5皇子也有做得不好的地方，就比如他到底是贪墨了一些赈灾银，以至于善后的工作做得不是很好，后面爆发了极大的疫情。疫情紧跟着的就是蝗灾，而且皇帝因为这次水患过于盛怒，气大伤身。虽然皇帝还年轻，也就不到40的年纪，可是之后身体也是不大好了。之后疫情爆出的弊端出现，5皇子的错不于人前，皇帝就一下子病倒了，然后就轰了。虽然说普通人一怒之下也就是一怒之下，是不应该气死的，可这是小说，配角都是为男女主服务的。皇帝即使年轻，为了剧情发展更顺畅，一怒之下死了也就死了。天子一事，本应被问罪的5皇子一下子就不情愿了，率军反了。当然了，他肯定是输了，被褫夺身份幽禁了。这里也表现了男主的仁善，顾念兄弟情。当然这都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江福抬头望着眼神落在他身上的赵渊，他之前一直没去注意的剧情，看书也是扫一眼就带过的剧情，那就是关于赵渊的结局。赵婉君原书里为什么身为贵妃官宠后宫，地位无人能动，且能让陈安兰那位皇后郁郁寡欢，最后自己给自己怄死啊？那是因为他丞相府因为这次水灾的事树倒猢狲散，大厦倾倒了。而国公府这边，男女主成亲后，边疆战事再起，赵渊亲自带兵去往边疆，这一打就是3年。3年之后，总算打退敌方，双方开启休战，签订了和战条约。边疆10几个部落愿意岁贡，但是这3年的纠缠也让赵渊付出了代价，因为其中一个部落出了一个年轻的战神，对方智力高超，武力值也不弱。赵渊最后能得胜，也得力于大魏朝这边民力丰足，不然，所以他有一次受了很严重的伤，差点就死了。最后虽然没死，但因为受伤太严重，边疆条件又有限，身体彻底亏损了。回来之后没几年就去世了。这位年轻的战神之所以这么勇猛，是因为他是书中的男二，他致力于打败魏朝，抢了对方的太子侧妃，回去给自己当王妃。原因是他偶然在街上见过赵婉君，只一眼就被赵婉君吸引了，
可那时赵婉君已经跟陆明晨定下亲事了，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侧妃了。对方几次勾搭引诱都不成，于是就生了抢的心思。所以赵渊于未成，于男主有不可磨灭之功，所以陈安兰才会输得那么惨。即使赵婉君都没做什么，她年纪轻轻的就把自己怄死了。江福回想到这里，就一头扎进了赵渊的怀里，死死搂着他的腰，不愿意撒手。赵渊揽着江福的手，也僵在江福的腰间。难怪他老是说我25岁之后我就差不多要死了，原来我真的要死了呀！想到这儿，一向自持冷静的国公爷就格外的慌乱。他之前不怕死，可如今他真的不想死。说他死了，赵渊看着怀中娇憨的人，几乎不敢想象他要是不在了，江福一个人该怎么过活，他又该如何一个人拉扯孩子长大？赵渊这边在幻想自己死后的各种情况呢。江福已经下定决心，他要制作杀伤性强的热武器，真正现代化的强制弹药他是没那能力了，但知道火药配方，他弄个火药桶跟单兵火器出来，应该还不是问题。我不会让他英年早逝的。好像我的夫人会很厉害的东西，不确定，再看看。国公爷这么想着，就垂着双目看向自己的夫人。江福也抬头望着他，两人此刻谁也没有说话，只用眼神纠缠着。之后谁也没有再提五皇子赈灾的事，应当是觉得那样的事情也不重要了。江福过后跟赵渊说，自己需要硝石、硫磺、辅料、碳粉，比较容易寻的。江福没有特意学，但硝石需要寻找。不仅寻找这些东西，江福丢了自己写了一半的画本子，开始把自己关在屋子里，揪着头发开始画图纸。那个，母亲陪你一起去。逢此大难，母亲也想为那些灾民做些什么，聊表心意。没人对这件事反对，因为这是行善积德的好事。陈老夫人也不反对，不过叮嘱他，千万要多注意身体。明天我让莫奇陪你一起，我得空就去找你。江福立马点头，他这会儿脑袋里又在想另外一个问题：武器外形都在造了，弹药也要提上日程，但国公府内显然不适合制作火药，一不小心就是拿整个府的人命在开玩笑。所以得去城外人烟稀少的地方找个住处。赵渊听到这儿，立马眉心紧蹙。他这些日子看着他忙活，只知道他能做出很厉害的东西，但他也没说做的人会遭遇大危险呢。若是让他以身试险来换得他平安，那他宁愿不要。赵渊还在想跟他坦白自己能听到他的心声，并且阻止他去，就听见江福又开始呼唤自己的系统。红子，红子，快上线！宿主，你找系统有事就快点说。那边的宿主这会儿正跟霸总酒吧 battle 呢，我要快去快回。见过渣的，没见过你这么渣的。你说你完成的任务多，能升级？你现在什么级别了？有什么商城积分兑换之类的吗？我想研制火药，能给我兑个什么防炸的、防烧伤的遗物吗？系统无语。研制火药？宿主你想改变剧情当女帝吗？啊，这是可以的吗？不可以。不可以，这最后一句是赵渊的心声。他是忠臣良将的后代，皇帝没有错误的情况下，他做不到大逆不道，而且新帝肯定是太子陆明晨，陆明晨也算是他一手带大的孩子。俗话说，一日为师，终身为父。太子这边虽然因为君臣关系，他不可能是什么父，可太子终究喊他太父的，他做不到大逆不道。宿主如果这样做的话，那就严重影响这个小世界了。当然，最重要的是，宿主还没有开启积分兑换。要不宿主你再等等？等不了一点儿。按照原剧情发展，赵渊会因为男二身受重伤，然后活不了几年就要撒手人寰。当初情急之下只想抓住救命稻草，忘了捋剧情了。现在我孩子都生了，我可不想让自己孩子没爹。可是那已经是2年后的事情了，宿主你可以想一个办法，让你男人避开一下。童子，你不明白，他是将帅，也是军人，他的身后就是魏朝百姓以及他的家人亲朋，明知可避，他也不会避的。江福虽然跟赵渊认识的不久，两人成亲的也不久，可这一点江福还是能确定的。他想，要是换了他自己，他也不会避。身后是家国，任何一个有血性的人都不会避的。而且能让赵渊受伤那么严重，肯定是至关重要的一战，不然赵渊也不会拼了性命。算了，你先走吧，我自己想办法。都是穿越的，都是一个鼻子2只眼睛，都是射出来的，别人都能建功立业，我就不能研制个火药了？我造个炮筒子而已，我也没说弄个水泥抹长城去啊，
是吧？江福这话是问系统的，可是他等到了赵渊从他身后拥住了他，也没等到那个渣系统的回答，江福就想起了他刚出现的那会儿说的，他另外的宿主在酒吧跟霸总 battle 呢。渣系统！这一刻他心里的感动无法用言语来诉说。他其实一直都觉得江福有些没心没肺，可今天他才发现不够用心的是他。若是他真的用心了解他的话，或许不会认为他没心没肺，他只是看着没心没肺。就比如这会儿，他心里明明烦恼一堆，可依旧没事人一样蹭着他撒娇，明明心里藏着那么多的事儿。国公爷把人搂得越来越紧，紧得江福都觉得呼吸困难了。赵渊才沉闷出声，他问江福：为夫真的值得吗？值得逆身犯险吗？啊？为保住我的命做这么多，值得吗？江福可能真的脑子缺氧了，乍一听到这话还没意识到问题在哪，他还呆呆的点头。值得啊，你不仅是我的夫君，也是林哥的父亲，自然值得啊。江福说完猛地瞪大了眼，他推开赵渊的怀抱。我说梦话了？他怀疑自己压力大，然后说梦话，就是没有怀疑过什么听心声。既然话都说到这里了，赵渊也没准备再瞒着他，而且江福为他以身试险，他再瞒着他这件事好像也有些不是人。不是梦话，是我能听见你的心声。啊！这下江福眼睛瞪得更大了，而且不止眼睛瞪得大，连嘴巴也是大张着，因为赵渊的话实在是太让人震惊了，就跟在他跟前丢个炸弹似的，炸得他一时半会儿都反应不过来。听心声像玄幻小说。听心声像玄幻小说。啊！不小心说出口了。不小心说出口了。你真的能听到？赵渊笑着点头。江福狠狠地咽了咽口水。什么时候能听到的？江福想看看自己还能保住几分脸面，毕竟他自个儿是怎么在心里跑火车的，能瞒住别人，可是瞒不住他自己的。可赵渊一开口就是从第一次遇见你，把你从水里捞出来开始。时间不早了，睡吧。既然现在的世界里，人家宿主还在跟总裁酒吧 battle 呢，可这是古代，大家就是早睡早起的，所以时间确实不早了，该睡觉了。江福说完，面无表情的走开，往盥洗室去。只是没走开2步，他就在心里狂叫：啊！做的什么孽呀？为什么他还能听到我的心声？为什么？喊到这里，江福又想到赵渊能听到心声，他转过头去，就见赵渊坐在那儿，是乐不可支的坐在那儿。江福嘴角抽了抽：我不说话。赵渊坐在那儿，忍不住笑出声来。江福立马小跑起来，冲向盥洗室。这世上为什么会有这么尴尬的事儿啊？而且这么尴尬的事被我碰到了。江福想到这里，又制止了自己的心声。毕竟赵渊能听到啊，好在人国公爷是个善解人意的，这个时候说：夫人，为夫去洗漱了。江福不吭声，但听着脚步声走远，江福就翻过身来，果然卧室已经没人在了，就他一个人了。江福立马就呼叫系统：系统，破渣系统，赶紧上线！这个世界都出现这么大的 bug 了，你还敢脚踏2只船呢？这次江福骂骂咧咧了快5分钟，渣系统才匆匆出现。系统一出现，江福就问：赵渊能听见我心声是怎么回事？系统一愣，江福这个问题把系统也给干沉默了。听到宿主的心声了，是系统带宿主进入这个世界时时空波动造成的吗？所以有什么办法能改变吗？改？系统这下是心虚的沉默了。宿主，你相信系统，系统一定会想个办法来弥补这个漏洞的。我相信你个香蕉巴娜娜，别以为我听不出来，就是现在你一点办法都没有。就这，你还一次性带2个宿主？系统也是想着早日升级，待来日分别的时候能送宿主一份拿得出手的礼物。江福无语，他那委委屈屈的语气加上他说的话，终究是自己不是人了。我自扇一巴掌，啪！我的沉默振聋发聩，第一次见人扇耳光是用声音扇的。不过也挺好，要是宿主真的扇自己一巴掌，他就更愧疚了。扇完了，回归正题，你什么时候修正这个漏洞啊？
系统尽快。江福一听这么模棱两可的回答，火气就蹭蹭往上冒。尽快？什么叫尽快？3天是尽快，3个星期是尽快，3个月也是尽快呢。除了3年不是尽快，我这种情况真的是3天也不能坚持啊。但是系统，算了，尽快吧。我又听这么久了，我忘了他能听到我心声就是了呗。江福这么安慰自己，系统走了，江福又恼恨自己心软，抓系统说要送他一份分手体面礼，他就开始忘记自己社死的处境了。赵渊从盥洗室里出来那一刻，江福想把系统再抓回来。赵渊从盥洗室出来，却没有再刻意打趣他，而是跟他谈起了关于火药制作以及原剧情的事。赵渊上床，倚靠在床头，伸手拉了躲在被子里像鹌鹑似的江福，声音带着笑意。6月的天气，夫人莫要闷坏了。夫人那火药既然危险性过大，为夫觉得还是不制作的好。为夫既然已经提前知道了这个情况，会做好提防之策的。而且夫人不也怀疑那部落王子近日会出现在京城吗？到时候我们若是发现了，就提前做掉他。不是他心狠手辣，而是人不为己，天诛地灭。他从来就不是什么良善之人，他一个战场上杀出来的人，你跟他讲良善，简直就是笑话。我也想，但怕是没有那么容易，会有天道之力影响的。他是男二，虽说没有男女主光环那么强，但想杀他，江福觉得不会简单的。这些人的光环会让你捅掉他心脏，他心脏都会长在右边。你嘎他腰子，嘎掉一个，其实他长着3个。你嘎掉的那个纯纯是多余的。可能无知者无惧，赵渊没有看过那么多小说，更没有了解过什么男女主光环，所以赵渊没有那么悲观。试一试不行的话，我会尽力做好提防。再不济，赵渊把人揽进自己怀里。再不济，我还能捡回一条命，之后还能活好几年，挺好的。做事哪有半途而废的？火药的配方我原本就知道，那些武器图也已经出了，而且铁匠也在做了。我这个时候放弃，我不是有点傻？哎，你说这东西我要是真研制出来了，皇上能不能给我个官当的？花落，他不用赵渊回答，又说：算了，我也不是很想当官。当官，像你每天起那么早去上朝，杀了我算了，给我一大笔银钱就好。可我不想让你涉险。只要操作规范，不会有危险的。你放心，我这人惜命，肯定不会做什么危险操作的。我跟系统要那些东西，纯粹是我这人太爱命了。那是因为会有生命危险，不是吗？赵渊这句话让江福没办法回答，但他一定会去做这些的。不管是不愿意半途而废也好，不愿意失去现在和乐的日子，或者是不想自己儿子年幼丧父都好，他会把这件事给坚持下去，并且做好。江福执拗的不肯放弃，也不说话。赵渊叹息一声，把人搂得更紧，只温声叮嘱：那后续需要什么都跟我说，记住，不论何时，不要冒进。记住，孩子还小，需要娘，而我也需要你。如果非得有死亡，他一个就够了。这一夜，两人相拥而眠，彼此都觉得好像更贴近对方了。累不累？江福摇头。国公爷，那民营是不是不给水喝啊？我看那些人都是一副缺水的样子。不提供水，因为有御医说过，他们这些逃难来的灾民都是体内虚弱，甚至有的还身子浮肿，是需要精心养着调理的，不能食用生水，最好是把水煮沸后喝，不然容易生疾病。但这里只能提供一口吃食，养是不能的，更不会有人再费心把水煮沸给他们食用。为防止人堆积在一起，到时候再爆出什么灾异，所以就干脆不给水喝。还有就是喝水了，排便就多了，到时候环境更糟糕。这里能做的就是保住他们的命。赵渊说到后面，声音里也不自觉地带上了无奈。他自然知道江福为什么问这个，而这样的问题，他们这些当官的人也不是看不见，只是看见了，为保证大多数人，只能这样。赵渊摩挲着江福的手，有一句话没告诉江福：心软莫当官。一方父母官要考虑的就是全部的人，而不是眼前见着可怜的那一小部分。若是善心太重，最好还是辞官归家去，免得害人害己。搂着江福，赵渊再次开口：以前也有过这样的情况，大家虽然活得残喘了些，但基本都活了下来，而且有不少人都养胖了些。比起活得舒适，当然是活着更重要。所以江福也紧紧地搂着赵渊的腰身，点头嗯了一声。
赵渊陪江福在马车上吃了中午饭，就返回衙门了。江福帮着派发完5号的馒头后，也乘坐马车回国公府了。去看灵儿。江福点头，这雷声这么大，我怕吓到他。今年这夏天，我还是第一次听到这么大的雷声。江福人已经走到外面，站在廊下，天空中开始噼里啪啦的往地上砸雨点子。白天炙烤过一天的土地，这会儿被砸得冒起阵阵灰尘，还有一丝藏在土里的热浪。这次的雨怕也是会很大，这样大的雨是极不利于难民营的，那里本来就环境糟糕，如今又突逢大雨，若是再起了大风……江福伸出手去，想去接外面噼里啪啦的雨点子，被赵渊捉回手来。别贪凉。赵渊说完，就牵着他的手往林哥住的房间走。6月的天气还凉，突的降雨降温，容易给人沾了凉气。赵渊一开口，江福就知道他是回答自己的心声。江福无语，目光下意识地看向左右，见无人，江福赶紧凑近赵渊，拥着他的胳膊，把脑袋挤到他的胸口，压低声音，鬼鬼祟祟地开口：“国公爷，我跟你说啊，你以后可别这么神出鬼没的冒话。你想啊，我知道你能听到我心里说什么，不觉得奇怪。那不知道呢？人家不知道，就突然的听见你在那自说自话，时间久了，不得怀疑你这里有问题啊。”为夫会注意的。他知道江福就是不乐意他能听见他的心声，因为他觉得不公平，毕竟他听不到他的，他觉得不公平。为了稍微公平一些，所以国公爷回答的很听话，很照顾自己夫人的情绪。江福听了赵渊这话，才算有那么丢丢满意。见过国公爷，见过夫人。世子呢？可睡了？是，世子已经睡下了，这会儿雷声也没有惊醒小世子。江福去床边看了看，那孩子确实睡得很酣实。见他睡得香甜，江福也就放下心了，交代奶娘跟丫鬟说：“今夜怕是雷声多，若是世子睡得不安稳，就去告知我。”是。丫鬟跟奶娘又行礼应声。今夜雷声确实多，轰隆隆的雷声一直到后半夜才算是止住声，吹得人走不动道的风也是吹到了半夜。但因为工具复杂且繁多，我夫人一个人不太忙得过来，所以臣斗胆跟陛下寻得一些人帮助。火药。皇上说一句话就忍不住咳嗽起来，他的身子较之前几个月大为变化。是，点了火就可以炸开，跟炮竹差不多，但比炮竹伤害高一些。有这好东西？是。国公夫人研究的？是。夫人闲在家中无事，偶然发现那炮竹的制作方法稍加改良，可以用作武器来用，且这样的武器用在战场上是最合适的，可保我军无往不利。好，宁国公夫人于江山于社稷有功，有功啊！我大魏有宁国公夫人这样的才能之人，也是我大魏的福气呀！宁国公，你有功啊！不敢。皇帝已经高兴地从龙椅上下来，走到赵渊旁边，拍着他的手臂。朕还有大魏，拥有国公爷是朕还有大魏的福气呀！朕当日选了国公爷做太子的太傅，亦是没有选错人。可能皇上也预想到自己的时日无多了，他想让赵渊继续尽心辅佐太子。毕竟按照赵渊所说的，江福制造的那个火药要真是大杀伤武器，魏朝的国土面积能再扩大不说，这东西最少也能再保证魏朝100年无忧。之后若是国运不济，出现昏庸后代，那也就不是他该考虑的了。死去的人就是再着急也不能从棺材里爬出来。那皇上有没有说给我个官当的？江福还挺关心这个的，虽然他的初衷是为了赵渊，可这事最后带来的好处绝对是利国利民啊，所以给他个官当的很合理啊。赵渊忍不住抬手刮了刮江福的鼻尖。没想到夫人还是个官迷。不，这跟官不官迷没关系。我就是想啊，男儿利国利民都可以得到封赏，那我虽是女子，
我做这事儿也是利国利民了吧？而且我这利国利民的程度可比一般男子大多了。那他们能封的官，皇上封我一个也是合情合理的吧？而且只要有女子当官的先例，打破了女子不能登堂入室的陈旧之规，日后这大千世界才真正有女子一席之地。他看似随意的话语，却让赵渊心头一震。看似财迷不谙世事的妻子，原来心中竟比他更有求和。他求的无非是自身安稳，家人平安，但他妻子求的却是为同姓生出一条光明大道。他赵渊何德何能拥有这么一位智慧的妻子啊？会的，皇上说等你配制出那个火药，他想去看看成果，到时候一定会给予你封赏。你可以往这方面提，就说为日后便于调派手下的人，皇上会允许的。只要你不把封赏许给孩子，丈夫身上加官进爵，就可以为自己换一官半爵的。啊？皇上还要来看我点炸药？皇上对于这能改变大魏国运的东西很是好奇。火药炮筒的东西乍然出现，确实能改变一国的国运，最少奠基一国100年的领先国运。江福眨着眼，啊，感觉我好牛啊！明明我之前还是社会废物来着，如今却能成了改变国运的重要人物。江福突然就明白，为什么穿越者大部分都搞事业了，因为成就感实在是太强了呀。那我明日就与皇上说，让他安排时间去看你那个炸药。江福点头，随后又看他的神色。你心情不好？丞相今日在朝堂上辞官了。丞相？陈安澜的祖父？因为他孙女儿没成为太子妃吗？丞相的眼皮子倒不至于这么浅，是因为陆期末快要进京了。那个两江总督？赵渊点头。丞相的女婿？是。丞相是怕被牵连吗？也挺可怜的，往上攀爬了一辈子，最后却也不能落个体面退场。是啊，他其实有些兔死狐悲的心理，军心难测，哪一天要是他行差踏错，他的下场就会比丞相好了吗？他倒是有抗衡的手腕跟能力，但最后也会是名声不正，在史书上那一笔还是会遗臭万年，所以谁不想体面退场呢？宁国公，你寻了一位好妻子，国公夫人着实让朕好生惊喜。你是我大魏的功臣呐，夫人有功，朕应当嘉赏，但朕把这个赏赐交与夫人，夫人可以自己提一个赏赐，只要夫人开口，朕都会应允。臣妾谢皇上赏赐，皇上万岁，万万岁！他跪得这么滑溜，显然是取悦了皇上。皇上立马发出爽朗的笑，笑声还没止，江福就小心地抬起头，然后小心地开口：“皇上，真的臣妾想要什么赏赐都可以吗？”自然，朕金口玉言。江福又往地上磕了一个。那臣父想当官。江福说完这句话，眼神坚定地抬头，证明他不是在开玩笑。他不是在开玩笑，却把在场的众人再次给惊到了。只有赵渊一个人还目光灼灼地望着他，从始至终眼神都没有什么变化。陪同皇上来的2个大臣这时忍不住嘀咕：“女子当官，这可是前所未有啊！”宁国公夫人为何想当官？请皇上先答应臣父，无论臣父待会儿说什么都不会生气。皇上笑着点头。朕答应你。回皇上，臣父觉得女子与男子并无不同。虽然在力气上，大多数女子天生逊于大多数男子，可依旧有很多妇人力气并不输于男子。她们靠着自身的力气，可以照顾家里，忙于田间，还有的为着生计奔走街巷。还有的，就是我想问问大家，人只要有一身蛮力就有用吗？这下不管是皇上带来的2个大臣，还是陆明臣都摇头。江福满意的笑了，他抬手指指自己的脑袋。我也觉得，要想胜人一筹，还是得靠这里。如果光是蛮力就能居于旁人之上，那我觉得耕地的老黄牛就挺有力的。
江福最后那句促狭的话一出，不管是赵渊还是皇上都笑了一下，连太子陆明晨都忍俊不禁。只有那2个跟来的官员脸黑了一下，因为总觉得是在影射他们呢。谁让他们刚刚说了女子当官前所未有呢？他们觉得女子当官不合适，当然不是觉得女子天生力气小，虽然这也是一个原因，但更多的是他们觉得女人头发长见识短，如何能登得朝堂？但偏偏江福提了脑子，他还制造出来那等子武器。论脑子，暂时还没人比得过他呀，否则不是旁人就能造出来，而不是让他这个妇人造出来吗？皇上，臣妇求的也不是什么大官，臣妇就是想着皇上能分个臣妇一官半职的，让臣妇日后能在这军火制造营说话硬气，能让他们服我管。爱卿说的对，倒是朕有时考虑了。这一句爱卿差点没让江福高兴的从地上蹦起来，他反应过来，立马又砰砰砰狠喝了3个，然后声音比刚才大了很多。臣多谢皇上成全。爱卿快平身，爱卿这要再磕下去啊，国公爷可就要心疼的哭鼻子了。赵渊看他不知道脑门疼似的往地上磕头，的确心疼的蹙眉，但皇上这一打去，赵渊着实有几分不好意思。皇上就别取笑臣了。国公爷好福气。至于福气好在哪里，就不用特别明说了，就是大家懂的都懂。炸药也看了，江福又给皇上看了自己画的武器图纸，以及这些武器若是真的做出来了，应该是怎么用，杀伤力又是怎么样的。还有就是炸药，只要药力足，一包下去就可以伤亡100人。至于如何把炸药投到敌人中间，江福就给皇上介绍了那个炮筒子，而且那个单兵火器经过这些日子已经初具模型，江福今日也让人送来了。皇上反复摩挲着那单兵火器，眼里流露出向往。爱卿，等这兵器制造出来，让人通知朕一声，朕呐，要亲手试一试它的威力。祖父，您一定得这样做。丞相扫了自己孙女一眼，目光没什么波澜地说：兰儿若是不愿意回乡下去，依旧可以留在京中。祖父，明明知道兰儿说的不是这个。丞相闻言叹息：兰儿，祖父知道你的心思，可时也命也，你我祖孙时运不如人，认了吧。不，我不认命。我的祖父是一品宰相，我是丞相府的大小姐。兰儿，你这是着相了。兰儿只问祖父一句，祖父可甘心？甘心不甘心又能如何？祖父啊，认命。我不认命，我生来就是高门嫡女的命，我凭什么认命？安兰，你是祖父教养大的，祖父知道你心高，但你若是嫁给五皇子平安过日子，祖父不拦着你；若是为了其他，祖父劝你歇了这份心。先不说你们斗不斗得过赵渊，就说圣上，他并不是真的病老虎。祖父休要长了他人志气。罢了罢了，我老了。言罢，他挥挥手，示意陈安兰出去。陈安兰凝视着他，半晌抬脚转身。他即将要跨过门槛的时候，丞相的声音从他身后传来：安兰，你我血肉至亲，你若是愿意听，祖父就再言语2句。你心高，祖父帮不了你，但祖父只希望你凡事多思量，想想你自己，也想想你的爹娘弟妹们，尤其是你爹娘，年纪不小了。祖父今日的话，兰儿记下了。丞相收拾好东西，就带着夫人跟后辈走了，远离京城这片是非地。老爷，宁国公在外面。宁。丞相在自己夫人担忧的目光中起身。无碍，我下去看看。国公爷。丞相站在车架上含笑出声。本来稳坐高头大马之上的赵渊却翻身下马，恭恭敬敬地拱了手，喊了声丞相。丞相已不是丞相，所以赵渊才给了他前所未有的待遇。赵渊躬身拱手的这一声丞相，却让丞相眼角微湿，他又忍不住在心里骂：诡计多端的粗鄙武夫。武夫粗鄙是真的粗鄙，可诡计多端也是真的诡计多端。看看都这个时候了，他还在那儿玩弄些心眼子。也罢，都到这个时候了，玩弄心眼子也好，是什么都好。这千里的路程，
也就只有这武夫来送我。管他是来嘲笑的也好，还是本着惺惺相惜的心思也好，如今老夫一介布衣，如何受得国公爷如此大礼呀？丞相伸手搀他，赵渊也就顺势起身。官场浮沉，有人赢就有人输，他只是认可对方这些年为百姓的付出，不代表他亏欠了对方，所以对方服他，他立马站好，然后笑着问对方：丞相可愿城楼一叙？国公爷请。请。两人并肩上了城楼，站在城楼之上，可以俯瞰城内的景象。看着城楼下熙攘繁盛的景象，赵渊由衷的开口：这一切都有丞相的功劳。若非国公爷这些年守住边疆，哪儿来这样和乐的景象？老夫实在是论不上功啊。丞相过谦了。两人相视一眼，随后都笑出声来。须臾，丞相抬手拍了拍赵渊的臂膀，也由衷的夸赞：老公爷生了个好儿子。丞相过誉了。随后赵渊对站在不远处的莫奇抬了抬手，莫奇拎着食盒上前，食盒打开，里面是一壶酒外加2个酒杯。赵渊亲自斟酒，然后亲手给丞相递了酒杯，神色有着晚辈的恭敬。丞相，晚辈最后再敬丞相一杯。他自称晚辈，没说本官，亦没提自身封号，只说自己是晚辈，说明不管两人在官场上斗成什么样，最后散场他来相送一场，都是出自真心。丞相也举起酒杯，笑着说：好，国公爷，我们有缘再见了。有缘再见。送别酒喝完之后，两人又并肩下了城楼。城楼下面，丞相府的马车旁边已经站了10几个人，这些人丞相都熟悉，赵渊更熟悉，因为都是他的那些发小、狐朋狗友，也都是那些世家子弟。这些人由武安侯、称伯侯两人打头阵，本来一脸嬉笑，没有站在那儿。见丞相从城楼上下来，皆是竖了身形，然后神色恭敬的齐齐躬身行礼。我等来送丞相，愿丞相此去长江一帆远，落日五湖春。丞相珍重。丞相再也忍不住，失意展示了眼角，他也躬身拱手。老夫也祝诸位功不唐捐。诸位，咱们有缘再会。丞相，后会有期。丞相，后会有期。相公，你跟皇上说，单兵火器不日就好，让他抽个时间去火器营吧，在那边试效果。那太好了。赵渊搂住他，让他紧贴在自己的胸膛，真心夸赞：我夫人真聪明。那是，也不看是谁的夫人。这一句话一下子就夸了2个人，高兴的国公爷眉毛都要飞起来了。他低头就擒住自家夫人那张甜甜的嘴。拆开了吗？我们都很。皇帝一枪就打死了一头狍子，且狍子倒地都没挣扎的迹象，足以可见单兵火器的威力。皇帝开完枪后，摩挲着手里的火器，眼睛里都是炙热。这么强悍的杀气，他们大魏何愁不能一统天下？真是连老天都在帮他们。火器握在手里的舍不得松开，皇帝示意跟来的太监拿来一道圣旨，然后把火器给身旁的人，自己接过圣旨，亲自念：宁国公夫人将服。噼里啪啦一堆夸赞的话后，皇帝笑眯眯地说：正3品兵部侍郎。正3品，多少人寒窗苦读10年，奔走钻研一辈子可能都达不到的高度，江福轻易的就得到了。不仅是有些刚来的大臣愣了，连江福自己也愣了。他以为自己能混个7品芝麻官打打就很好了，最起码也是县令级别的。不成想，江福有些高兴傻了。皇帝念完，见江福傻愣愣的，就笑着打趣：江爱卿，接旨吧。臣谢主隆恩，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江福以往看电视的时候，总觉得这是要自己，肯定跪不下，毕竟他是生长在红旗下，长在春风里的好青年。可如今，光是磕头谢恩，江福感觉表达不了心里的感谢之情，他真的很想再加一句：承蒙圣上不弃，臣愿认圣上为义父。赵渊扶额，面上没甚表情的国公爷忍不住抬脚踢了踢自家媳妇的鞋后跟，示意他赶紧把皇上手里的圣旨给接下来。他是真的怕他会认义父，毕竟他的夫人聪明是真的聪明，脑子不灵光的时候也是真的不灵光。好在江福也是知道分寸的，知道那是不妥的，谢完恩就点头哈腰的把圣旨给接了下来，之后搂在怀里跟个宝贝似的。还希望江爱卿多多上心，希望大魏的将士能人手一把。这会儿有点难，先不说制造复杂，就说制造这些火器需要的材料，这是一笔大支出。是，
臣一定尽心。诸如此类的兵器，爱卿也要多多钻研呐。是。儿啊，母亲知道你这些年从军中拼搏出来不容易，可为了林哥着想，你放手吧。母亲说的话，儿子不懂。陈老夫人瞥了儿子一眼，那眼神仿佛在说：“你怎么年纪不大，人就开始糊涂了？”官，福儿那官，你几时见女子当官了？如今见到了。这是捧杀，捧杀呀！宁国公看着自己母亲着急的样子，动作变得慢吞吞起来，就如大人喜欢逗孩子一样。人到中年的宁国公也想逗一逗自己整天对着孙子乐呵的母亲。他施施然地端起茶杯，轻快了一口茶水，又理了理自己的衣角，在自己母亲耐心进食之前开了口：“母亲错了，福儿这个官绝对不是什么捧杀，而是理所应当。”陈老夫人面露疑惑。陈老夫人了解自己儿子，除了性子有些混不吝，但绝不是什么信口开河之人。他既是如此说了，自然就是真的，就是理所应当。能让一个女子当官当个理所应当的，陈老夫人想着，这该是多大的功绩？的确是很大的功绩，是能直接改变一国国运的功绩。然后国公爷就大致的跟自己母亲说了说，自己媳妇儿为整个大魏朝贡献了怎样的功绩。陈老夫人听完也是惊得合不拢嘴。有，福儿那孩子竟有这样的能力。母亲现在还觉得皇上是在捧杀吗？宁国公扶着风头太盛了，太盛了，他总是忍不住担心。宁国公只是垂眸缓问自己母亲：风头不盛就能活得安稳吗？唉，嘱咐福儿那孩子，行事务必要小心些，多保重自己。赵渊笑着点头，算是应下这事儿。贱人，贱人，心思歹毒的贱人！江苏一张脸涨红的变了形儿，显得有几分狰狞。杨秋香吓得双手抱住了脑袋，想要用可怜来平息江苏的怒火，但他都快被踹死了，江苏还是没有停的意思，杨秋香就受不住了。他看出来了，江苏这是想要他的命，他暂时还不想死，所以他看江苏没有放过他的意思，就不再用双手抱住头，而是反扑过去，抱住了江苏那只狠踹他的脚，凄厉喊出声：“老爷！老爷！老爷！”他泪水糊满脸的喊着，但他真的没有力气扶起江苏，因为他真的被踹得够呛。江苏也不用他扶，江苏现在看见他就只有恶心，更何况自己这会摔倒又是被他推的。虽然杨琼香哭嚎着说：“老爷，妾不是故意的，一定要原谅妾呀！”江苏只恨恨地拂开他的手，眼里也全都是嫉恨。他自己挣扎着站起身，狠狠地瞪着坐在地上的杨琼香：“贱人，你以为本官还会信你吗？你这个蛇蝎心肠的贱人！”杨琼香一脸无辜，他压根不明白江苏在说什么，他只哭着喊冤：“老爷，您到底在说什么呀？妾真的听不懂啊！”贱人，还在装模作样！这些年，我说这些年后院怎么一直未曾添丁？你这个贱人，你是真死不足惜呀！你居然暗自给夫人还有红珠下避子药！你让夫人他们怀不上子嗣就算了，你让老爷我……江苏说到这儿说不下去了，他直接弯腰挥拳按着杨琼香一通猛揍，边揍边质问：“贱人，这些年我对你不好吗？我给你脸面，你不是正房胜似正房。我对你生的2个孩子偏疼，我甚至想过等你再生下肚子里的孩子就给你抬为正房，可结果你这个贱人就是这么报答我的！”杨琼香一开始还凄厉的喊冤，说都是旁人陷害，最后被打得没了声。江素才堪堪停了手，并且吩咐庄子上的人不用管他，并且之后都不用管他死活，只等着他死了，一张草席裹着扔野地就行了。10月初8，太子迎娶宁国公府嫡长女的大喜日子。坏了，我这给人当母亲才当几天就这么心酸，将来若是真是自己亲生女儿嫁人，我要苦练剑术，一定要保证
将来一剑能囊死10个八个。而后来，江福才明白，实属他多虑了。朗园这事儿是真不用他来，毕竟他后来生的可不是什么娇娇女娥。盼几时缔结良缘佳期。是心照相思几许，羞红了腮边纷纭。透过红绡拂去，心怦怦跳呀，想见你。今朝呼声若泣笛，用血白首同行，今生今世不分离。才相信宿命有注定，遇见你是我所有幸运。情不知所起，或许是一眼倾心，这一百世。这女儿嫁的真让人心酸。赵渊在大家看不见的角度，用手捏了捏妻子的手，宽慰着她。江福看了身旁高大英俊的男人，也就没那么伤心了。男色误人。男色是我，挺好。测量成几时着红纱，推铜镜素手描眉妆。春微凉，鞭炮声声和清唱。月照红灯笼轻轻晃，对白入洞房。喜怕惊险，只是鸳鸯不心心。我提笔关上你记性，走墨落下我的名。一纸魂手落笔，白首不分离。盼此生与君共。摇啊摇，月下轻暖无花，晃啊晃，缠绵一地红纱。春光啊，走来那一段风流无暇。摇啊摇，月下脉脉情话，晃啊晃，天香红了。春光阴呀，看你。小圆，左边。小圆，右边。哎，小圆，在下面一点。小圆，你今天怎么都不说话呀？国公爷撩了衣袖，宽大的手拿着帕子进了水，蹲在浴池边给自己媳妇洗澡。小圆早在手还没沾到水呢，人就被赶了出去。只是江福背对着小圆，没有看到。他还以为是小圆在后面帮他搓澡，他还想着小圆今天的手劲使得还怪好的，搓得他怪舒服的。本来人就累得很，这会儿一舒服，人就昏昏欲睡，嘴里说着话得不到回应。江福眼皮重着重着，人就睡着了。国公爷蹲在自己夫人身后，是又想气又想笑，还有些心疼。气的是就这么换了一个人，他的夫人居然没发现。好笑的是他憨憨的样子着实有些好笑。就是这样的人能做出杀伤力极强的武器，被皇上一举封为3品大员。心疼自然是心疼自己妻子，洗着洗着早就睡着了，太可怜了。眼看着自己夫人就这么睡了，国公爷赶紧用大手快速的给人洗了干净，然后把人从水里捞出来。好在江福还没睡死过去，被人一把捞起来，还知道睁开眼看看。只是睁开眼后，江福也没觉得怎么样，而是找了个更为舒适的姿势窝进赵渊怀里。赵渊气坏了，完全不考虑一下被我抱在怀里前，你是在什么地方吗？显然江福是不考虑那些的，摇头叹息着，国公爷也只能认命的把人抱回床上，给人盖好被子，自己才重新进入盥洗室。即便是太子妃出嫁了也是要回门的。隔了2天后，太子陆明臣就带着面色红润的赵婉君回了宁国公府。太子跟太子妃过来，自然是最高规格对待。虽说这些事情都不用江福亲自忙活，可到底是国公府的夫人，江福还是要一早起来的。面对着坐在梳妆镜前不住打哈欠的妻子，宁国公别提多心疼。吃饭的时候，宁国公一边亲自给自己夫人布菜，一边小声哄着：今日之后他轻易就不得回来了，你可以好好歇歇。歇不了，你忘了皇上已经封我为3品侍郎了。明日开始我就要早起跟夫君一起上朝了哦。国公爷愣了愣，随后不得不点头。
因为确实是这样的，就是国公爷看着自家双颊苦苦的娇妻。你能起得来？说不定到时候需要我每日背着去上朝吧。想到有这个可能，赵渊仔细想想，好像也挺好，以后每日跟夫人在一起的时间更长了。夫人日后若是起不来，为夫就背着夫人去上朝。国公爷，你觉得这合适？好像是合适的吧。夫人与为夫一同上朝，我们在一朝同为官，同僚之间互相帮助，好像并无不妥。你说的好像真是那么回事呢。国公爷没被人参过吧？参过呢，他们参过我不少次。早先呢，觉得我行事张狂，后来呢，觉得我私德不好。私德不好，就是他龙阳之好丰盛的那几年。再后来说我性子乖戾，不适合为太子太傅，更甚者说我不适合上朝参政呢。他们什么不说，他们还说我不孝呢。不孝说的自然是他不成亲不生孩子这事，那些言卦可会说了，反正说的是上对不起高堂，下对不住路边蚂蚁的。赵渊有几年听到耳朵都要起茧子了。江福仔细的听着赵渊说的一条条，眉心都快拧成了小疙瘩。这性格乖戾，行事张狂，我都能理解。这私德不好，是指？因为那时候我有龙阳之好。啊？捕风捉影的事也要参？参是因为名声问题，名声问题就是这么捕风捉影来的，影响不大，但足以督促各位同僚自省。那我以后一早上吃8个包子2碗粥的事儿，是不是有可能也被拿出去说啊？江福想到这儿，瞬间就感觉嘴里的包子都不香了。如果他们能得到这个消息，且实在没事干的话，可能会。我突然不是很想当官了。原来当官也不只是有光鲜亮丽的一面，这干活的同时还得每天被莫须有的罪名敲打着。那不孝呢？年近30不娶妻，不娶妻就没法生子，无子就是无后，无后就是不孝。江福服了，有理有据，无可辩驳。早饭吃过不多会儿的时间，小人就从外面进来说，太子跟太子妃的车驾已经入了巷子。闻言，江福跟赵渊就起身。臣见过太子、太子妃。老身见过太子、太子妃。老夫人、太傅、江大人。江福立马腰杆子挺得笔直，也拱手。太子，嘿嘿，就算是男主，现在也轻易动不得我喽。我现在可是3品大员呢，只要我不贪墨违法，辞退我轻易都是不行的啊。江福心里可得意了，他的心里话赵渊全都能听见，所以众人转身进府的时候，赵渊忍不住拉住了自家夫人的手。江福心里美滋滋，也不觉得赵渊的行为有什么问题。进了院儿，赵渊才依依不舍地松开手，他又负责陪太子，江福则是跟陈老夫人一起陪赵婉君。跟陆明晨分离开来，赵婉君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寻赵林。母亲，林哥呢？看得出来2日没见，他十分想念赵林。江福立马去让人抱了赵林过来。奶胖的赵林本来刚醒来吃了奶，还迷迷糊糊的，有些呆呆的。在看清要见的人是谁后，那孩子就立马高兴的窜起来，嘴里还接咿呀吐字不清的吆喝着。江福赶紧让丫鬟把他抱给了赵婉君。看看他见了你啊，可高兴了。林哥，姐姐想死你了。看来是这2日不见，把他给想坏了。你既然回来了，就多抱抱。赵婉君立马猛点头，之后还不忘跟江福打着商量。母亲，你日后忙活的话，就把林哥送去太子府，我帮你带着。陈老夫人急了，这不行。这孩子要是跟你去了太子府，我一个老婆子在府里做什么呀？你要实在喜欢，让你母亲再生一个，有2个，我不与你争。这话一出，赵婉君跟陈老夫人的目光下意识的都落在了江福身上。江福愣了，这孩子8个月就催生了是吗？母亲，你真是糊涂了。婉君如今已经成亲了，这不日肯定就要传出好消息的，哪里还能帮着带孩子呢？这林哥啊，没人跟你争。哎呦，瞧，是我老糊涂了。话落，他跟江福2人都笑起来，倒是赵婉君不好意思起来，他脸色微红的开口：“母亲跟祖母打趣儿婉君。”说罢一跺脚，抱着赵林先进了屋。之后这茬算是接过去了。江福跟赵婉君抱着孩子在老夫人的院子里待了一上午，中午排着吃了饭，
下午的时候，陈老夫人精神不济，就午歇了。江福就领着人回了自己的院子。第2日就到了江福上朝的第1天。夫人，起床了，天亮了。天！江福忍着极大的起床气，勉强睁开着眼睛。入冬了，开始夜长昼短了，天亮的比较晚，早上不到5点的时间，天色是根本不亮的。所以只一眼，江福的暴脾气就要上来。他刚想质问，这乌漆麻黑、完全靠蜡烛支撑的天是哪里亮了？就见穿上官服、光风霁月的赵渊正捧着他的官服站在那儿，勾着唇角看他。江福本来有很大的起床气，且有很大的不情愿，而且很困，但赵渊说：“夫人这是准备第1天上朝就告假吗？”江福立马揉了2只眼睛，咕噜的掀开被子下床，整个动作一气呵成。国公爷，他抬手指了指自己，看本官如何？大人当真生得貌美如花，不知大人下朝了可有空？本官想要大人小酌。这是什么剧情？不过，呸！登徒子！江福说完，就穿着自己的官服，大摇大摆地出去了。他的身后传来赵渊爽朗的大笑声。江福才不理他的嘲笑，就是出了院子，他就感觉，哎呀，好冷啊！江福说着话，就往旁边男人怀里钻。原来你每天这么辛苦。还好，谈不上辛苦。辛苦是什么？辛苦是那些每日早早起床，穿着单薄，冒着严寒外出寻找活计的黎民百姓，一天下来只得10几20文钱，只够买上2斤糙米。辛苦是那些守卫边疆的战士，严寒之下手脚都生了冻疮，还要窝在雪地里隐藏好，等着伏击敌人。运气好的敌人死，运气不好的人就死在了冰天雪地里。至于起这么早上朝，大家好像都觉得挺正常，相反人人都羡慕呢。这种早不是谁想都能有的，而且不辛苦怎么给妻儿富足安逸的生活？赵渊一手牵着自己夫人的手，一手提着食盒，英俊的脸上没有一丝辛苦的意思，只有怡然自得。之前不辛苦是因为为夫辛苦，夫人可以安睡，如今更不觉得辛苦，因为夫人可以陪伴在侧。你果然是资深恋爱脑，看你有情能够饮水饱。这是什么打油诗吗？原来有人比我娶的还早啊！早饭能在他们出门的时候准备好，可见府内的厨子早就起床了。江福想，众生皆苦，众生皆苦。赵渊咀嚼着这句话，觉得没什么问题，就是你果然是资深恋爱脑，看你有情能够饮水饱。这句话是你们那边的打油诗吗？江福赶紧放下筷子，用手扒拉自己脖子。赵渊赶紧拿起一碗精细的米粥，用勺子舀起一勺子，放在嘴边吹了吹，然后喂给江福。一连喂了好几口，总算抢救回江福的狗命。什么打油诗？那是纯纯对你的吐槽。但是我说了，他不能把这一碗稀饭都盖我头上吧？新生说完，江福也傻了。好想骂人。为什么新生能被人听到？这还让不让人活了？赵渊算是有些明白了，就是说他有些像傻子呗。就本来被骂像傻子，国公爷是有些生气的，可想到是对自家夫人爱得像傻子，国公爷想想又不气了，他只当夸奖了，毕竟这也算是夫人认可他心意，不是吗？想到赵渊能听到自己心声，江福就有些心虚的偷瞄赵渊，但好像他没有生气，他还为自己周和。你别说，找个恋爱脑男人就这点挺好，他对你包容，他轻易也不舍得对你生气。你看，我就说的吧，这话夫人来说与我也是夸奖。所以国公爷喂粥喂的还是甘之如饴。江福看着递到自己嘴边的勺子，美滋滋的凑上去吃了，也不忘偷偷报了礼，拔起一个包子塞给国公爷。果然恋爱脑是夸人的话，看夫人就喜欢恋爱脑。马车哒哒走过长街，最后停在宫门外。爹，你也来了。他说的好似他以往经常来似的。江福不理他，而是先对赵渊拱拱手。国公爷。赵渊看在他是岳丈的份上回了礼，然后江素目光落在了江福身上。江福是3品，江素是从4品。江素既然跟赵渊见礼，到江福这儿自然也要跟江福见礼的。但江福看见他们见礼的方式，觉得稀奇，倒是先对着江素拱起手来。江大人早上好。江素无语，江福挺直胸膛，神采奕奕。父亲，你喊我小江大人就好。小江大人早。早啊，爹爹。
江大人，请。江素又以袖遮面，心想：完了。对于江福一个女子入朝为官的事，朝中分为3个派系，一个是支持皇上决定的，一个是反对的，还有一个是保持中立的。保持中立的是谁也不得罪，江素就是那个保持中立的。也因为他保持中立，所以虽是他亲女儿，为着这事儿也没谁真的为难他。可如今江大人以袖遮面，越走越快，像是想把身后的2人甩开。可惜江福非得不满他的心意，一个劲儿地在后面喊：爹爹，爹爹，你走得这般快做什么？臣有事要奏。完了，是冲着我来的。赵渊站在江福的前面，闻言往后看一眼，但因为是在大殿上，又隔着人，想安慰自己夫人，他也做不到。这个时候国公爷不禁想，要是夫人也能听见他的心声就好了，就可以无障碍交流了。果然，太监说完准奏后，那位老学究大人一下子就跪倒了。臣要弹劾兵部侍郎江大人。哎呀，人在家中坐，锅从天上来。好家伙，第一天上朝就弹劾我是吧？臣还要弹劾宁国公。宁国公仗着自己手握重权，深得皇上器重，就蛊惑皇上为自己谋私利。而兵部侍郎江大人则是无法无天，攀附男人就算了，还妄想搅动朝事不安，实是包藏祸心，是国之祸害呀！哎呦，严重了，严重了，还国之祸害，真是高看我了。不过老头怎么瞎咧咧呢？李大人一口一个蛊惑，一口一个祸心的。李大人的意思是皇上糊涂了？皇上是被迷了心，还是说皇上糊涂了？赵渊依旧说这句话，李大人无语。江福瞧着，那李大人像是要吃人。这次站出来一位谏官，对方也扑通跪倒，然后痛心疾首的开口：皇上让女子为官，这可是千百年来从未有过的呀！皇上莫不能留下骂名啊！哎呀，又是这番话。这事前些日子朕就说明白了，江大人之所以被封为3品侍郎，是因为江大人的确有能力在。古来对国有贡献的女子有之，皇上给予赏赐便可，再不然也可以赐予其夫其子恩惠。哼，看我大白眼翻上天！恩及子女就算了，都可以恩及丈夫了。总之就是不能恩及自身是吧？就因为我是个女子。敢问李大人，本官的功劳为什么不能恩及本官，一定要恩及他人？真是本朝自开朝以来的规矩？他微挑眉，紧接着又追问：还是自古以来就有的规矩？若是如此，敢问各位大人拼搏的功劳都给自家夫人带去了什么封赏？若是给自家夫人带去了封赏，怎么瞧不见各位夫人登入朝堂？简直胡说八道！哼，怎的就是胡说八道了？不是李大人说的，本官的恩赏应给予孩子或是丈夫吗？那换言之，属于大人的恩赏也该给予大人的夫人还有孩子啊。你是女子，本官是男人，怎可相提并论？之后朝堂上小声窃窃私语开始变大声了一点，很多人都赞同李大人的说法，只有站在赵渊附近的避讳着赵渊，或者是跟赵渊私交好的没有开口，其他人全都赞同李大人说的话，觉得女子跟男人不可相提并论。江福本来脸上还有点笑色，闻言一点笑都没有了，他嘲讽出声：是不可相提并论，最起码各位在家里的夫人想的是如何辅佐夫君教养好孩子，而不是去抢夺夫君在外辛苦所得的功德。可不像李大人，一张嘴就是女子的功德都是你的。哼，脸咋就这么大呢？江大人莫要巧言令色，李大人无非是觉得女子没有为官的心力，怕生出什么是非来，但功劳也是真的，但念及女子居于后院居多，所以这份功劳便可加于其家人身上，这样倒不至于寒人心，更不至于让人心不安。从来没有便不可有吗？从来未有，突然多出，恐有异象，应当避免。那按照大人所言，那本官制造的那些新兵器应都不得用，还是销毁了好。江福制造的兵器虽不曾大肆露面，但皇上也请众臣去看过，尤其是曾经跟皇上一起去过城外火器营的那样的东西，要是销毁。谏官愣住了，江福目光直视着那谏官跟李大人：两位大人，做人呢，不能既利又要。你们认可我制造的兵器，
却又不愿意把这权力之席分一些于我。唉，这脸皮啊，着实有些厚啊。江福再次说到脸皮厚，这一下跟着笑的人有些多，因为那两位大人的脸色实在是精彩。而其他大人平日没少在御史台那些言官手里吃瘪，他们之中即使也有很多不赞同女子为官，可看着御史台的人吃瘪，也还是觉得畅快。连皇上都忍不住笑了，因为皇上也是深受其苦的。他当皇上这些年，后宫添人生子，宠幸谁，又或者是什么时候吃得多了睡得多了，那些谏官都是要管的，恨不能管拉屎撒尿了，还不能说，一说他们就会哭天抢地的说皇上要考虑史官记载啊，现在骂名了。有时候皇上都想骂吧，死后的骂名反正自己也看不到了，但到底也只是想想，脑子冷静下来还是得按照他们的要求恪守责任。如今他们也有吃瘪的时候吗？眼见着两个人对不过江福一个，就又有人站出来，这位大人真是好口舌，还请老大人赐教。半白胡子一声冷哼，哼，赐教不敢，别等会儿大人也骂本官一句不要脸。哼，年纪大了就是不一样，还怪有自知之明的。站在前面的宁国公又忍不住笑出声，江福知道他能听到自己心声，有些不好意思的笑了笑。他们俩心声交流，别人原也是看不出什么猫腻，可就是两人相互间的笑，也让那位老大人气得够呛。只要大人说的都是要脸的话，本官如何能胡言乱语呢？本官可不是那不要脸之人。他又促狭的补了这么一句，好了，直接三傻，跪着站着的都直接被他气了个仰倒。那位老大人颤抖着手指着他，好半天愣是说不出一句话来。江福也不急，只怡然自得的开口，大人有什么想说的可以慢慢说，本官不急。女子自古以来都是相夫教子，从未有登入朝堂的先例。女子的贤德应是居于宅院，辅佐丈夫，教育好孩子。因此本官觉得李大人没说错什么，倒是这位江大人巧言令色，祸乱人心。大人说的这些话跟李大人的别无二致，因此本官也不想再赘述。本官还是那些话，从来都没有，如今有了便是不应该，从来都有便是对的吗？各位都是饱读诗书，学富五车，想来懂得道理自然比本官多。如此这般，本官倒是想跟各位请教一二，是如此吗？从来没有便不能有，自古便有便是对的。江福这话看似只问了眼前的三位大人，其实是问了所有那些反对他，心里对他一个女子当官有成见的人。女子不能当官，究竟是女子不能当官，还是他们男人不愿也不敢让女子当官？本官还想问，各位站在这朝堂上倚仗的是什么？自然是通过10年寒窗，通过了科考，站在这里的。科考可曾对女子开放过？你……对方立马一副江福不可理喻的样子，甩袖别开脸去。江福也不计较，依旧是笑眯眯的。而且大人们确定你们每一位站在这里都是因为科考吗？男子可以通过科考，可以靠祖荫，可以靠功勋，然后站在这大殿之上，再不济也能为商治病救人。总之你们有无数的办法谋生。但女子呢？女子好像就只能依附男人，做一个菟丝子，一个攀附男人而生的菟丝子。留给女子谋生计的也只有那些男人看都不愿意看一眼的谋生手段，或是男人实在不方便涉猎的，比如媒婆、接生婆，甚至是戏子，这些大家看不上的下九流，女子想要学习机会都少之又少。你们让女子只能攀附你们，然后说这是女子贤德。那本官倒是想问一问，各位大人都是读圣贤书的，称一声君子不为过吧？既然各位都是君子，这贤德给各位要不要啊？没等那些人愤而群起攻之，江福又开口，本官还有话想问各位大人。各位大人自称读圣贤书，是君子，讲的是仁义礼智信，忠孝廉耻。那本官想问问，各位如此反对女子当官，如此不愿意认可女子的功绩，假若这取得功绩的是各位的母亲，各位也是如此反对吗？恨不能以死反对。如果是这样，那你们的孝顺呢？你们读的圣贤书呢？江福越说到后面，嘴巴越是巴巴能说，而那些被他接二连三反问的大人已经破防了。之前跪下的李大人跟那位谏官气得直接站起身了，两人陪着那位老大人直接就动手指着江福，脸气得涨红一片，
简直欺人太甚！国公爷立马走出去，在自家夫人发起更大的挑衅前，把人拉到自己身后站着。江夫依旧不放过他们，站在赵渊身后，还双手掐腰，蹦跶着跟对方对骂。什么欺人太甚？我看就是本官扯破了你们虚伪的嘴脸。问你们从来没有便不能有吗？从来都有便是对的吗？一问你们一个不吱声啊！让你们看看女子的处境，你们张嘴就是女子贤德，把这份贤德给你们，你们又不要是吧？张嘴就是自己10年寒窗苦读，你们学富五车，学在哪里？富在哪里？学在虚伪啊，富在虚伪啊！赵渊扯扯他的衣袖，示意他别说了，毕竟站在那儿的御史大夫年岁挺大了，真气出个好歹也是个事儿。他后面说的这些话得罪太多人了，看看那些老学究，全都被气得吹胡子瞪眼的，他们没人敢再站出来对上，只是愤怒的火烧到了江夫亲爹江素那里。江大人站在那儿，缩着肩膀，耷拉着脑袋，被瞅得不敢掀眼皮，只心里咬牙嘀咕着：我这哪是当爹的，我看他才是当爹的，他是活爹。他这样得罪人，他自己倒是不受罪了，可怜我这一把年纪啊！唉。最后还是皇上重重地拍了拍龙椅。好了，各位爱卿莫要再吵了。皇上，臣觉得江大人说的不无道理。我们读书识字是为了造福百姓，而不是为了利己。既是为了百姓，女子也是百姓，为何不能允许他们像男子一样展示自己呢？都说宰相斗力能乘船，各位大人虽不都是宰相，可也是肱骨之臣，气量理当能容忍，如此这般才能服人。御史大夫跟御史台的李大人再次气得吹胡子瞪眼，他那夫人刚刚指着他们鼻子骂，赵渊这小儿如今还说他们气量小，真的是好气呀！儿臣也觉得江大人说的有理。呵，男主也会为我说话，嘎嘎，看来命运的确彻底改变了，嘎嘎，真好。你是鸭子吗？一个劲儿的嘎嘎什么？我问你说话的时候也没见你一个劲儿的嘎嘎呀。生气了，让夫人自己猜。科考选举是为了选出有才能之人，但若女子有这样的才能，儿臣觉得也应该给他们机会，不应该用那些教条埋没他们。呱唧呱唧，给男主鼓掌，男主说的太好了。赵渊嘴角直抽抽，对自己夫人吃醋目视，国公爷的目光太炙热，小江大人小忽略都不行。于是小江大人歪头看向自己夫君，看我做么子？国公爷紧握双拳。江大人为兵部侍郎的事，朕已经颁了旨了，是不容更改的。各位爱卿，日后就莫要再提了。爱卿们可还有什么别的事情？若无事，就退朝吧。有事启奏，无事退朝。太监尖细着嗓音在旁边喊着，跟个中控似的。那群老古板跟斗败的公鸡一样，气哼哼地回自己位置上去了，但真的不再提了，也没人有重要的事禀报。然后退朝。皇上起身磕磕地走了。吾皇万岁万万岁万岁！喊完大家鱼贯而出，御史台的几位临走了还不服气，还往江福这边瞪。可惜江福根本没空看他们，因为赵渊已经走到他身侧，牵起他的手问：夫人这会儿去兵部还是去火器营？那几位御史台的人一看这个情景，立马更气了。礼乐崩坏，礼乐崩坏呀！我先去火器营看一眼吧，之后去铁灶营，然后回家。左右我管的就是这些事，管好这些就成。去兵部我也帮不上忙，保不齐还给别人添乱。那我让莫奇陪着你。夫妻俩双双把家还似的，牵着手往外走。江苏再次以袖遮面，越过这两人身边。江苏又大声喊他：爹！江苏嘴角抽抽的厉害。上辈子杀人放火，这辈子给你当爹，江大人。他想问你喊我有事，江福也知道他想说的是什么，都没等他说出口，就笑眯眯的截断。爹，我就是想问问你，你走这么快做什么？去衙门上衙。那爹你挺辛苦的，你快去忙吧。他很贴心的开口。江素气晕，他合理的怀疑江福就是故意的，故意喊他，故意给他吸引怒火呢。哼，我是你亲生的，你别说遮着脸，你就是把面皮弯了也没用啊。爹爹再见。国公爷牵着自家夫人的手，笑得也是满脸宠溺。江大人注意脚下。江素再次抬起脚的时候，确实差点跌倒，气的真是造了孽了，
生了这么一个冤家。原来你们每天散朝的这么快啊！感觉我就吵了一场架就散朝嘞。一旦吵架，一般散朝都很快，因为皇上也不知道自己该站在哪一边，都是他的爱卿，他偏帮哪个都不好，唯一能做的就是吵得差不多了就赶紧退朝。你们之前上朝也吵？无重要事情的时候基本都像今日，当然也有比今日还严重的，日后你会见到的。傍晚，年轻的小江大人正摸着自己的画本子在赶稿，国公爷就放牙了，看见自家夫人还在写画本子，国公爷忍不住问：你如今忙于朝事，这个活你还继续做？做啊，反正都是盗别人果实，不需要我自己动脑，刚好也给这个世界添一些好的故事。别太累着自己。放心，我绝对不会累着自己的。我中午回来还睡了一觉呢，而且江福扒拉出自己画的图纸给你看。这是？赵渊对着图纸上瓶瓶罐罐的不是很理解，江福主动解惑：这是用来提取酒精的。酒精？算是一种高浓度的酒，不能喝，但如果受伤严重，用来处理伤口，却可以很好的防止伤口感染腐烂，尤其是夏天。江福说完，这边直接激动的把人抱起来，毫不避忌的啵一口。不怪国公爷行为如此孟浪，实在是江福说的这个东西，对于一个常年征战的将领来说，他知道这东西对于他们这些打仗的人来说，他们有多么需要。而且这样的好东西，可不是你想有的就能有的，以往可是从不曾有过的。没想到自家夫人，摸完自家夫人，国公爷难得眼角泛红说：老天待我不薄。不过得先告诉你，这东西好是好，但也有一个不好，那就是这东西用在伤口上可疼了。疼不要紧，比起疼，活着才是最重要的。江佛立马点头。你不反对的话，我明天就让人开始打造器具出来，等提纯出来了，我就把方法告诉皇上，让他找人大批量生产出来，用于你们行军打仗。医馆也可以用。我们家夫人实在是太聪明了。这倒说不上聪明，就是现代愚蠢毕业生仅有的不多的智慧。是很多人会做这些东西吗？当然啊。说起现代医术的发达，江福就颇为自豪地跟国公爷侃侃而谈。如今他倒是不需要瞒着赵渊什么，因为他能听到他的心声，之前不知道都听了多少了，该了解的基本都了解了。上化学课的时候就会学。江福说起这些，即使手握重权的宁国公眼里也止不住的露出羡慕来。每个人都学习这么多有用的东西，即便有一天有战事跟天灾也不怕了，有这么多能人贤士在，不怕家国不能重建。突然自己就有大用了。在我们那个世界，我们这样的人可不能成为重建家园的有能之士。你不知道我们那个世界的医术有多么的神奇，在以后我们那个世界，医术真正的达到了活死人肉白骨的境地，人的全身上下除了还不能换头，其他都可以换了。你的眼睛看不见，可以换得一对好的眼睛；你的心脏不好，那就换个好的；你的肠胃不好，那就能切的切，能割的割。包括人的脸，也可以给你切切割割，做成别人的样子。国公爷听傻了。还有就是生孩子，孩子难生的就可以直接拉去剖腹产，直接减少产妇胎儿的死亡率。剖腹产？就是把肚子给划开，然后把孩子取出来。肚子划开了，人还能活？这在我们那儿都是小手术。小手术？就是比掏心挖肺的危险性小很多。说完现代医疗，江福忍不住开始巴巴地说现代的军事，现代的信息社会。根据江福的描述，那是宁国公无法想象的世界。不忘拍拍国公爷的肩膀。若是有机会，我一定带你去我们那个世界看看，见识见识。赵渊笑着点头。若是有机会，他还真的想去他那个世界看一看。吃完饭睡觉，第二天又是早早的起床上朝。江福第二天的床比第一天起的还要困难。第一天有个新奇劲在，人还能跟打鸡血似的穿衣洗漱。等到第二天，江福的衣服是赵渊穿的，头发是乡人梳的。好在因为要戴乌纱帽，头发只需完好就好，不需要其他装饰，所以很快梳好。头发梳好，国公爷一手拿着夫人的乌纱帽，胳膊弯里搭着御寒的大氅，一只空闲的手牵着夫人往外走。到了外间，小桃站在那里，手里提着食盒。国公爷实在空不出手来了，让莫叔提着。小桃又赶紧跑到院外，把食盒交给挡在外面的莫叔。早朝一开始，大殿内气氛就比较严肃，因为皇上说了昨夜子时宫内收到了加急快报，边猛来犯来势汹汹，已经在城外挑衅了好几日。
应不应战，还需得他这个当皇帝的拿主意。皇帝拿不定主意，所以询问周爱卿。大魏边境处有不少小部落，一到冬天的时候就会挑衅，讨要好处。主和派这个时候就会站出来。边蒙那边每年冬天都会来犯，无非是想要讨些好处。他们进城掠夺一番，也就会退去。而且他们也就是冬日了，日子难过了才会过来闹，其余的时间并不会过来。臣认为没有打的必要。放屁！主战派立马就开始骂：凭什么让他们掠夺？怎么不让他们去你家掠夺？可若是打的话，一旦开战，战事就不受控制，边疆那点兵力肯定不够，京城这边势必要派兵过去，还需要带兵的主帅。光是从京城到边疆的路来回就需要不知多少的军用，这些啊远比他们进城掠夺的那些要多得多，那为何还要劳民伤财？打仗是免不了伤亡的，能不伤筋动骨的解决，为何非要伤亡？江福今天站在那儿真的像个小鹌鹑，因为今天他觉得双方说的好像都在理。放屁！进城掠夺就没有牺牲了？你们怎么知道他们这些人只是掠夺财物？你们没有去过边境就待在这里纸上谈兵是吧？放任他们进城，他们不仅想要掠夺财物，连带着年轻女子漂亮的妇人他们都想抢，而且蛮子没有人性，你们怎么知道他们不会沿途烧杀抢掠？这些不是伤民了？这些都是你在想象，近些年也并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他们也就是静静骚扰，顺便掠夺一些财物，并未伤人。那是因为他们之前并未过境，他们前些年被宁国公带兵打怕了，并未再敢过境。这些年他们也从未发兵城下挑衅过，只是进境。进境和过境的区别还用我们这些大老粗教你们吗？但是这次也不代表他们是想打仗，我们或许可以派人去和谈。和谈你妈！我呸！主战派先是口水飞过去，一个鞋子就飞了过去。粗鄙武夫！江福就看见好几十个官员，一方站在左边，一方站在右边，也有的站在彼此身边，吵得不可开交。但大家好像都还记得这是在大殿上，即使是粗鄙武夫也没有敢动手的。骂架好像骂了很久，骂得江福都觉得自己人傻了。那稳坐在龙座上的人才开口：好了，诸位爱卿莫要再吵。诸位爱卿。龙座上的皇帝加大了声音，伴随着咳咳两声，如菜市场的大殿渐渐的就熄了声。有武将还是气不过，还在往对面吐口水。皇上等大家都冷静了才开口说：诸位爱卿的话朕都听了，朕也觉得要给边蒙部落一些教训，不能让他们以为我大魏朝没人了。也正好可以让他们见识一下江爱卿制造出来的神器，让他们见识见识我大魏朝的天威，日后老老实实的匍匐在我大魏朝的脚边，心甘情愿的做个附属国。说白了就是皇上也想打，他为了江福制造出来的那些东西，都冒着大不韪封了江福一个女子为3品大员了，总要验证他的效果吧。所以边蒙这次的挑衅简直是瞌睡上送枕头。皇上都说打了，其他人还能说什么？主和派不吭声，主战派立马溜须拍马说皇帝英明，要打仗自然要派领兵的主帅。边疆那一块以往都是赵渊带人守的，如今最好还是他，所以下朝后皇上就把赵渊给留下了。你祖母平日出门都需人搀着，天天怎么受得住你祸害的？江福轻戳着自己儿子脑袋问。还不到1周岁的赵林可不知道自己母亲说这话是什么意思，他只知道娘亲碰自己了，就立马张开手。抱娘抱。他以为娘亲要抱自己，江福无奈，看着30多斤又高又壮，像个幼儿园小朋友的儿子，江福勉为其难的张开怀抱。娘亲抱抱。扑进娘亲怀里，赵林在自己娘亲脸上印了一个大大的口水印。江福先是嫌弃的擦脸，之后也扑在儿子的脸上，呼自己儿子一脸口水。母子两人坐在毛坯垫子上，一直疯玩到国公爷放牙。母子两人的疯闹声，国公爷站在廊下就听见了。听着母子两人的笑声，国公爷脸上的疲惫在这一刻一扫而空，抬脚迈过门槛，迈入里间，滚在一起的两人一起抬起头。江福眼眸晶亮：你放牙回来了？小小的赵林现在会模糊不清的喊梁、杰还有猪，其实是祖母，只会喊一个字还不清楚，所以就成了猪。至于爹爹还不会喊，但不耽误他知道这是他爹，所以他会张开手露出2颗小门牙，咧嘴喊抱抱。国公爷抬脚过去，先把自己夫人扶起来，才弯腰抱自己儿子，顺便问自己夫人：累不累？不累，跟林哥玩了好半天。你呢？今日累不累？皇上今日留了我们，商讨了一番关于行军的事情。啊？几时出发？粮草、救济人员、武器
莫约最早10天后，最迟半月后。那都快月底了，江夫忍不住嘟囔，下月就是农历11月了，从京城到边塞的路程全程陆路都得半个多月，更何况还要开战。那你过年不能回来了？赵渊抬手摸摸他的头，算是安抚。回不来，而且战事一起，短则1年半载，1年半载的都是小打小闹，战况持久的需要3、5年。这也是为什么有很多主和派，主和派里面其实也不乏有武将。离家轻则3、5年，孩子看不见都已经长大了，至于对于自己的妻子，也只剩下长久的思念。其实他也不想打仗，可有些时候又不能不打。不过这一次他带的有自己夫人研制出来的新武器，是别人都没有的新武器。赵渊希望至多1年半载，他就能取得胜利，从边塞归来。大军还没从京城出发，武皇子已经带着救灾人员从长江流域班师回朝了。灾民得到安置，灾区也得到重建。听说朝廷颁发下去的赈灾银两，最后还剩下了好几10万两，没有不够用，反而还剩下好几10万两，这怎么不让皇上高兴呢？武皇子剩下的银两足以证明那些官员有多贪。皇上高兴的同时，给了武皇子不少赏赐，而且对武皇子各种夸赞，还当着百官的面询问武皇子可有什么想要的。武皇子俯身，能为父皇做事是儿臣的福分，儿臣感激还来不及，不敢求其他。父皇不嫌弃儿臣做事不周便好。武皇子这番话可以说极大的取悦了皇上，皇上高兴的哈哈大笑，然后如流水一般的赏赐就搬进了武皇子府。武皇子大殿上的一番言论取悦了皇上，却让某些人不高兴了。这不高兴的自然是陈安澜。陈姑娘约见本王，殿下可还记得我们之间的约定？自然记得。那大殿之上，皇上问殿下可有想要之物？武皇子明知道陈安澜问的是什么，却揣着明白装糊涂，用一副不解疑惑的模样去羞辱陈安澜的高傲。是，父皇是这么问的，但这跟陈姑娘今日约见本王有什么关系？殿下既然没有忘记臣女与殿下的约定，就该知道，那是最好的机会。什么机会？殿下既然还记得我们的约定，那就该知道。陈姑娘是想告诉本王，既然记得跟姑娘的约定，父皇问我想要什么的时候，我就该说求娶陈姑娘的话。陈安澜，你是在跟本王说笑吗？如今你陈安澜只不过是父亲靠着祖荫得到一闲散官职的小官之女，还当你是之前丞相府的嫡女呢。本王如今就是娶你之前的狗腿子唐玉，也比娶你更有性价比，不是吗？陈安澜，如今是你想驾驭本王，带着筹码，本王还要考虑考虑呢。别忘了，你有一个贪墨弄权下狱，等待秋后问斩的姑父，而你的祖父也告老还乡了，你居然还想着说让本王当着百官的面亲自跟父皇求娶你。武皇子说到这里，逼近陈安澜的耳畔。若是侧妃之位，或许本王还能为你求一求。武皇子说这话的时候，眼底都是不屑之色。不怪他如今说话如此难听。如今他是皇上重视的皇子，而陈安澜只是一闲散官员的女儿，可不是那个丞相府的嫡女了。武皇子的侧妃言论让陈安澜感到了极大的羞辱。陈安澜抬手想甩武皇子巴掌，结果却被武皇子死死地钳住了手。怎么还当自己是丞相府的嫡女吗？又是这句话，又是这句话。陈安澜的眼眶里噙满了屈辱的泪水。武皇子在他争论之际，一个用力就把陈安澜一把甩在了地上。陈安澜摔倒在地，掌心划破的刺痛也没有他的心痛。他以前哪里受过这样的侮辱？屈辱的泪水含在眼眶里，陈安澜倔强的不让他们掉落下来。然后他强撑起身，倔强的看着冷漠薄情的武皇子。侧妃就不必了，臣女如今已经认清了自己的身份，高攀不起殿下。之前的事儿就当是臣女议政了，今后臣女便再不来打扰殿下。陈安澜说完就准备转身走，在他身后却响起了掌声。好好好，不愧是丞相府的嫡女，这份傲骨本王佩服。可陈姑娘当真要靠着这份傲气往前走？殿下还有什么想说的？本王只想问问，陈姑娘真的甘心？既不甘心，姑娘何不坐下听听本王的计谋？傲骨人人都有，可如何维护住这份傲气才是最重要的。陈姑娘既失去丞相府的庇护，何不另寻他路？陈安澜疑惑地转过头，武皇子示意他坐下，然后又让他伸出手，从自己的怀里拿出药，开始给陈安澜上药。那动作温柔又小心，陈安澜都被他弄迷糊了。武皇子一边温柔上药，一边小心蛊惑。陈姑娘觉得如今朝中的局势如何？局势？宁国公那个夫人曾经五品小官的女儿，如今都成3品大员了。陈安澜想到这就嗤笑出声。现在朝中谁还能跟宁国公抗衡？姑娘看得明白，
既如此，姑娘觉得仅凭你我二人能扳倒我大哥，扳倒宁国公的势力？本王自是想娶姑娘的，可姑娘想嫁的只是一闲散王爷吗？陈安澜不吭声了，答案显而易见，他想嫁的自然不是。既然如此，我们想扳倒太子和宁国公的势力，就势必得分散两方，让他们狗咬狗，我们才能渔翁得利。那该如何？其实想让这两方离心很简单，只要太子跟太子妃离了心。是想让我寻找姑娘送往太子府吗？不仅如此。五皇子说到这儿，双目不错地看着陈安澜。陈安澜眉心蹙得愈发紧，最后冷着脸问：切，那我最后能得到什么？皇后之位。陈姑娘助本王成事，本王许姑娘皇后之位。可那是我。五皇子知道他说的是什么。本王不在乎那个，本王在乎的只有那个位置。成大事者不拘小节。陈安澜还是不愿意相信。五皇子又站直身，背对着陈安澜，音色偏冷。姑娘可以回去好好想一想，姑娘是个聪明人，自然该明白你我这样的人在乎的从来都不是什么儿女之情。既如此，就应该放手一搏，毕竟你我这样的人也没有什么好失去的了。江府想要办烧尾宴，赵渊自然是支持的。江府自个儿提起这事儿，忙昏头的国公爷揽着自家夫人，有些歉意地看着夫人。是为夫的不是，把这么重要的事都给忘了。还好夫人想起来了，不然等走在前往边塞的路上再想起来，他怕是要懊恼死。江府搂着他精壮的腰身，靠在他的怀里，撒娇的语气开口：本来不想麻烦的，但想着相公你要出征，那我想着办一场这样的喜事，总能给你添些喜气，到时候能保证你平安得胜归来。江福这会儿就是开口责怪赵渊，让他下跪赔礼道歉。他看他那娇娇柔柔的样子，怕是膝盖弯了都没有一丝一毫的压力。可偏偏他娇娇的夫人说，办这场烧尾宴的目的也是为了他。国公爷轻易都不会红的眼眶，这回是忍不住红了。为了防止丢人，他把人紧紧地按压在自己怀里，不让他抬头看自己，嗓音沙哑：得其如此，为父无所求，唯愿无其平安顺遂，一生无忧。无论在何时何地，今后身旁相伴的是谁？臣女请太子妃安。快起来吧。谢太子妃。切，装什么？陈安澜倒是挺平静，没有什么不情愿的模样。可即使如此，满堂的女眷还是把打量的目光放在了他的身上。谁让他曾经也是太子妃的大热人选呢？曾经可是有不少人更看好他的。毕竟赵婉君只是宁国公府养女，相较岳家朱烈来说，皇后自然更看好陈安澜。只不过太子本人更相中赵婉君罢了。可他们这些人心里都清楚明白，婚姻大事能有几分儿女真情在里面，更多的都是权衡利弊之后的结果。这是陈姑娘吧？真是有些日子没见着了，倒是差点没认出来。陈安澜抬眼看去，那是礼部侍郎的夫人。礼部侍郎曾因为一点小错被丞相斥责过，不曾想他这夫人倒是记得牢牢的，今日就要讨回去。陈安澜抬眼笑笑，不予回答他的话，想着平静结果，但很明显的对方不愿意。陈姑娘的样子真是憔悴了，一点也没了丞相府姑娘的风采。陈安澜藏在袖子中的手握得更紧了。哎呀，瞧我这记性都给忘了，老丞相早已辞官归乡去了。陈姑娘呀，早就不是什么丞相府的姑娘了。啊，我这儿养了几盆开好的海棠花，不知大家可有兴趣一看？江福身为主人家一开口，众人的注意力自然被吸引到他那儿去了，就没人再应和着礼部侍郎的夫人一起刻意为难贬低陈安澜了。其实礼部侍郎今天这举动看似高高在上，其实却让众多有底蕴的世家看不起。世家讲究体面，即使不喜一个人，也不会不顾体面当众去踩踏别人，因为有失体面。更何况身为一个长辈开口去为难晚辈呢？所以有人应和礼部侍郎夫人，也有人看不起礼部侍郎夫人。总之心思各异，虽心思各异，但一起观赏海棠花的时候又都亲和的有说有笑。江福想，幸好他平日里很少参加这样的宴席，不然就这一天800个心眼子往外使，最后不得死于心眼子缺少。观看了海棠花，宴席基本就正式开始了。大家随着主人家有序入座，流水的美酒佳肴一一入席。宁国公府家大业大，办的席面自然让人挑不出错处。
这一场酒席自然是宾主尽欢的。只是临到散席，陈安澜不小心打翻了酒水，酒水打湿了自己的衣裙。他领着丫鬟起身，然后找了国公府的丫鬟跟对方询问宁国公府给客人安排休息置换衣裙的厢房在哪儿。丫鬟就给他指了路。本来丫鬟想领着他过去的，但陈安澜拒绝了。不用麻烦了，我自己去就行。都记住了吗？那丫鬟点头，香儿又嘱咐他：快去快回。交代完那个洒扫的丫鬟，香儿快速往回跑。她原本站的就有些远，如今又找人去报信儿，因此再跑回去，陆明晨都已经站在那厢房门口了。那丫鬟把门都推开了，倒是陆明晨守卫守在别院的远门，没有进去。香儿急匆匆跑过来的时候，那侍卫还谨慎地拦住了香儿。眼看着陆明晨抬脚就要跨入那厢房门内，香儿急得只能大喊：太子莫入！我是国公夫人身边的人，太子妃在前厅好好的。侍卫一听这话，就立马收回手，同时变了脸色，一只脚抬起，差一点就落进门内的陆明晨，在听了香人的提醒后，也是变了神色。他目光一捋，直接扫向站在门边的低眉垂目的丫鬟。陈安澜的丫鬟虽然低着头，她并不能看清陆明晨的神色，可当陆明晨的神色扫向她的时候，她还是浑身一震，紧接着扑通一声跪在了地上。她这一跪，陆明晨还有什么不明白的？陆明晨赶紧收回自己的脚。那个丫鬟扑通一声跪倒后，陈安澜就知道自己的计划失败了。他都不知道自己为什么失败，明明他谋划的事也就他身边的丫鬟跟五皇子知道，五皇子不可能会背叛他，因为他们俩有一致的目标，五皇子是巴不得他成功的。至于身边的丫鬟，陈安澜刚想起怀疑，就听见外面陆明晨怒喝一声：贱婢！然后那个低眉垂目的丫鬟被陆明晨一脚踹到了廊下的柱子上，丫鬟栽倒在地后，痛得蜷缩着身体，闷哼痛吟，却是没能爬起来。陈安澜就知道他怀疑丫鬟是错误的，因为他的丫鬟跟他是一根绳上的蚂蚱，背叛他，对方并不能得什么好，相反的，帮着自己主子得好，他自己才能跟着水涨船高。若是丫鬟没有背叛自己，陈安澜躺在床上想着，那就只能是自己的命不好，是他着实比不过赵婉君的命。江福很快领着武安侯夫人到了宁国公府供客人休息的偏院，一进院就看见陆明晨神色凌厉，似乎想要杀人。江福过来看到陆明晨的样子，也就赶紧出声：太子，这里是女眷休息的地方，太子是不是走错地方了？说着，他故作冷脸训斥站在一旁的香人：香人，是不是你这丫鬟办事不力，把太子领来了这里？夫人错怪奴婢了。是这个贱婢引得孤前来，说是太子妃腹痛的厉害。啊，这太子妃明明在前院坐得好好的。顾家姐姐，你同我是一起从前院来的，你说与太子听听，太子妃是不是好好的？武安侯夫人也是世家嫡女，世家长大的子女早就见惯了后宅的阿杂手段，这会儿一看就知道是什么戏路，所以就笑着点头：是，我与夫人作证，太子妃确实好好的在前厅呢，太子莫要担心。太子要是不放心的话，亲自去前院看看吧。江福这话就是在赶人走了，陆明晨也确实不适合再待在这里，不管里面藏着的谁，男女有别，内宅的事还是江福这样的女眷来处理更合适。更何况对方本来就是冲着他来的，他这个时候避开是最好的。那这事就麻烦夫人了。江福微笑目送太子离开。陆明晨一转身，江福就给孙嬷嬷眼神，示意他进屋去把屋内的人揪出来，他们就不进去了，以免看到些什么少儿不宜的。还是孙嬷嬷进去把现场处理干净了，把人揪出来的好。只是孙嬷嬷刚踏进屋内，原本躺在床上的陈安澜已经起身出来了。兰香，兰香。然后跟进门的孙嬷嬷目光对视，她面露疑惑：嬷嬷，哎呀，原来是陈姑娘。夫人，可看见我的丫鬟兰香了吗？她嗓音嘶哑，脸上也有不正常的潮红。孙嬷嬷快速进入屋内，开窗散气的同时，也把那燃着的香给浇灭了。陈安澜面露迷茫地寻找自己的丫鬟兰香，江福还没给他指个方向，陈安澜就抬手揣着自己的脑袋，眉心紧蹙，一副头痛难忍的模样，开口：我身上打湿了一些酒水，想着来厢房收拾一番，恰好口渴，就让兰香那丫头给我倒了杯水，水喝下去，不知怎的就睡着了。这会儿头疼的厉害，我醒来也不见兰香那丫头。江福脸上始终挂着笑，只是这笑略显微妙。他想，陈安澜还真是好计策，弃车保帅，把自己的丫鬟推出来，把自己摘了个干净。但只要那丫鬟不说，谁又能知道事情具体的真相是怎样呢？
江福不满意的是，他说是喝了茶水人才睡着的，茶水赫然不能外带，只能是国公府准备的，可以怀疑是他丫鬟下的药，但得说清楚啊。所以江福就笑着示意人扶住他，然后开口询问小袁：“这别院里的管事是哪个？去喊他过来，问问他，今天这茶水是哪个丫鬟负责的？”陈姑娘，府内出了这样的事情，是本官管束不力。今天这事儿，本官一定给你个交代。江福开口就是本官，陈安兰本就白的面色更是白了2分。江福开口就是本官，很明显的，他对于今天陈安兰这出戏不愿意陪唱，更不乐意看陈安兰失手后还泼脏水在他们宁国公府的门头上。这样的事，江福不惯着他。陈安兰的身子微微颤抖，是不甘心，还有一丝药物的作用。他都忘了，江福如今不只是宁国公府的夫人，还是皇上亲封的3品大员，有这样的身份在，他够信对方。好在这个时候，孙嬷嬷从屋内走出来了。回夫人，屋内的茶水没有任何问题，是有人带了加了衣服的香，放进了香炉里燃。夫人，要喊古大夫过来吗？古大夫是大夫，香具体有什么问题，一来他就能说得清楚。到时候事情闹大了，这都是证据。而且香料既然是携身带来的，对方身上的味道肯定很浓重，专业人士一闻就知道是谁携带的。陈安兰自然是不能够让这样的事情发生的，他在江福没开口前，冲江福行了一礼。敢问夫人，可见到我的贴身丫鬟了？他说这话，目光四处缩视，然后就看见了被太子踢在柱子旁蜷缩着起都起不来的兰香。看见他的丫鬟兰香，陈安兰更是不给江福说话的机会。他挣脱开国公府丫鬟的搀扶，跌跌撞撞地走到自己丫鬟身旁，扑坐在地上，抓着自己的丫鬟使劲摇晃。是不是你？是不是你要害我？兰香，这些年我对你不好吗？好，再好有什么用？以前你是丞相府的嫡长女，我作为你的大丫鬟，好歹能跟着喝口汤。出门在外的，我也不会受人欺负。可如今呢？你如今只是一个小官之女，我如今的待遇还不如府内的一个粗使嬷嬷。跟着你出门，更是受不完的白眼跟鄙夷。兰香一句句质问，陈安兰那丝亏欠心理就消失了，因为她分不清兰香说的是真是假了。看她那双目通红的样子，陈安兰倒是更相信她说的是真的，真的就是她的这个贴身丫鬟，其实早已对她积怨已久。兰香的演技是真的好，她说到这里还推开了陈安兰原本摇晃她的手。你还真是不争气，你原本的太子妃之位你保不住就算了，如今我费尽心力给你争取来了机会，可结果呢？你真是没用。兰香说完这句话，垂下眉目，不再吭声，一句话也不说。他从陈安兰说那些话开始就知道，今天这事儿他认不认他都没有活路了。相对的，他认下还算是全了一场主仆情谊，府里可能还不会找他娘的麻烦，但若不认他也是死，还要连累自己的家人，所以他认了。陈安兰大受打击之下跌坐在地，他似乎不敢相信兰香说出的这一番话。江福只是感觉陈安兰的丫鬟还挺可怜的，为了逼真，话说的那么难听。今天这冤即使他背下了，大概率陈安兰也不会念他的好了。陈安兰跌坐在地上的那一刻，赵婉君抬脚跨进别院，他刚刚已经在外面遇见了陆明晨，已经知道了具体事情经过，所以看见跌坐在地上的陈安兰，赵婉君没什么好神色。陈安兰此刻有多凄惨，他都不会同情，因为陈安兰这会儿如果不凄惨，该凄惨的就是他了。母亲，吴安侯夫人也冲赵婉君行礼，赵婉君还了半礼。之后赵婉君才冲着坐在地上似深受打击呆坐在那儿的陈安兰开口：本宫竟不知道自己何时身体不适的。面对赵婉君的话，呆坐在地上的陈安兰没有给出一丝反应。成王败寇，他败了就是要接受别人的奚落，他认。赵婉君见他这副已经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样子，倒是没了再与他纠缠的心思。他什么时候变成如今这蠢样子了？以前我知道那赵婉君蠢，不曾想他居然比赵婉君还要蠢。不知道是怎么想的，居然想着给太子下催情香。他到底是怎么想的呀？那就算成功了，他能落着好吗？到时候太子一怒之下给个贱妾的身份。唐玉都不敢想下去，因为他从来都不知道陈安兰居然是这么蠢的一个人。他只认为是陈安兰变蠢了，并没有想过陈安兰是有别的目的，为了这个目的可以不择手段到自甘情结。唐玉在家骂陈安兰蠢，五皇子回府后也是砸了一套茶盏，脸色阴沉的吓人。蠢货！吴皇子实在没想到陈安兰如此不中用，亏得他还以为陈安兰是个聪明人，且帮着陈安兰谋划了一番，
并不惜动用了自己在宁国公府的暗线，结果就换来这么一场笑话。宁国公府五皇子的眼线当晚就被拔除了。第二天朝上，江福当着文武百官的面，把自己新研制的酒精上交给了皇上，并给皇上附上了一张使用说明书，见上面写的主要用于伤口感染。皇上就知道这是江福为了这次边塞对战准备的，所以皇上笑咧了嘴。江爱卿果真是才智过人，聪明绝顶。大魏有江爱卿，何愁不能再昌盛千百年？哼，皇帝老儿心还怪野的，还千百年。纵观历史，就没见过哪个国家有业力1000年过的。周朝最长也没过800年，大唐盛世也不过才289年。说什么1000年不倒？我看我是要倒了。知不知道1000年不倒是什么概念啊？国公爷站在那儿，听着自己夫人一会儿一句可以杀头的话，难得低下头，没有昂首挺胸。可惜皇上听不见江福的心声，还乐呵得很呢。江爱卿如此为国为民，当赏，当赏。所以江福下朝回去的时候带了不少赏赐。陈安澜在宁国公府宴席之后就病倒了，病得起不来床，他爹娘没办法，只能把他送回乡下去养病。说是养病，但大家都心里有数，无非就是在京城名声坏了，以后再无法出门了，所以才避到乡下去。这样远离京城，别人不知道他在京城的所作所为，说不定还能寻一门不错的亲事。出行这日，江福难得尽到了身为妻子的责任，亲自给国公爷穿了衣服，束了腰带，帮他把装备一件件穿戴在身。做这种决定，是寂寞与我为邻。我们的爱情，像你路过的风景，一直在进行，脚步却从来不会为我而停。然后搂住对方的腰身，殷切叮嘱：一定平安回来。跟你寄信了，记得要回我。我却始终不能够信你。用脚步走遍天涯，让往事落笔生花。思念无涯，穿过冬夏，长风声声替我回答。别回头，别停留，往前走，我会站在你身后。总有万难也与你携手，等花开或是风霜依旧，同甘苦与共白首，春秋几多此心永不朽。
提笔写匆匆年华，旅途有漫漫风沙，一声再见，一声牵挂，真情化作天边云霞，用脚步走遍天涯，让往事落笔生花，思念无涯，穿过冬夏，长风声声替我回答，别回头，别停留，往前走，我会站在你身后，总有万难也与你携手，等花开或是风霜依旧。下雪了，小世子还小，侍郎大人还是先带他们回府吧。替儿子掩了掩帽子，江福没有任何犹豫的就告辞。那臣就先告退了，殿下多注意身体。边猛的降书快马加鞭送到京城的时候，因着长江流域灾疫爆发，正气得口吐鲜血的皇帝狂喜。但身体虚弱的人不适合大喜大悲，即使是喜事，皇帝那残破需要退位的身体也是受不了，所以又口吐鲜血。虽面色惨白，嘴角挂着溢出的鲜血，皇上还是大声喊：天佑我大魏，天佑我大魏呀！喊完，他又喷了一大口鲜血。啊，皇上！嬷嬷，他不行了，他心里清楚，之前遗诏一直没立下来，如今该立了。虽然很不甘心自己这么早就去世，明明他的王朝前途大好，可人怎么争得过命呢？明明他的王朝眼见着有更好的发展，有天佑，极有可能实现所谓的万邦来朝的盛景，可惜了，他看不到了。虽然不甘心，可该交出去的东西就要交出去，自己见不到的盛景，交给自己子孙去看也是一样的。但是在这之前，首先要保证如今的根基不会被人毁了，所以他要立遗诏。有遗诏在，万一他不小心驾崩，太子就是名正言顺的继承大统之人，无论是谁都撼动不了。更何况太子还有那样强大的岳家。这下脸丢大了。完了！大哥熏到江侍郎，而且把江侍郎给熏吐了。哎呦！他想找个地洞钻进去，以后再也不敢吃韭菜下来下饼了。江福这一吐，不仅是始作俑者反应大，其他大人，包括坐在龙座之旁的陆明臣，也惊得赶紧站起来。江侍郎，我不想的，控制不住啊！喊太医。陆明臣吩咐从台阶上走下来。江福一开口吐了，就吐得昏天暗地。站在他周围的大人们见此，只能往旁边让让，给他留出地方来，但并没人上前。倒不是嫌弃他呕吐，他们这些人都是大男人，虽说也都风流倜傥的，可到底是男人，对卫生的问题没那么敏感，不敢上前，只是因为男女身份有别，不好搀扶帮助。满朝百官只有一人可提供帮助，并且不会引起别人的议论，那就是江福的亲爹江肃。江大人站在另一边的队伍里，并没有立马过来，反而是站在那勾着脖子跟别人一同看热闹。之前在江福第一天上朝就吵起来的御史大夫，还有御史台的李大人，都看向站在那勾着脖子的江肃。江肃有点奇怪，御史大夫抖动着半白的胡子，首先忍不住：若本官记得不错，江大人是小江大人的父亲吧？江肃还有些反应不过来，御史大夫更气了：江大人莫不是障目了？看不见自己女儿身体不适吗？是啊，小江大人应该是生病了，这江大人也太沉得住气了，好歹过去看看吧。听着这一声声的议论，江肃才算是反应过来，赶紧抬步往对面走。福儿，
哎呀，完了！太傅领兵出门去了，江侍郎留在家中，如今出现了这样的问题，他会不会责怪姑，觉得是姑没有照顾好江侍郎？哎呀，肯定会的。而且还有太子妃啊！太子妃整日念叨，说自己母亲年轻，让姑多加照顾来着。哎呦，完了！太医呢？太医怎么还没有到？来人，搬张椅子来，给江侍郎赐座。陆明晨说着话，江苏过来，伸出手想去搀扶江父，却被陆明晨一抬手给挥开了。太子的眼神凌厉的想杀人，看清楚伸手的人是谁后，太子的眼神才稍缓。他还以为有人大胆到当着他的面对他丈母娘伸手呢，简直就是太岁头上动土，不是吗？看清楚是谁后，陆明晨也没给好脸色。江大人就别在这里添乱了。江素又讪讪的缩回手，唯唯诺诺的不敢吭声。椅子很快搬来了，江福也不吐了，太医也很快来了。陆明晨让人收拾呕吐物，顺便拿帕子漱口水给江福的同时，也宣布退朝。今日早朝暂且上到这里，还有重要的事情没上报的，待会儿去议事殿找姑。退朝。退朝。随着太监唱声，太医的手也搭在了江福的手腕上。搭上江福的手腕，人到中年的太医仔细把了又把，最后起身拱手。本来想说恭喜的，但面前站的是太子，好像有些不合适，就改成：回殿下，江侍郎的身体并无大碍，只是因为怀了身孕，刚刚应该是受了什么刺激，所以才会呕吐，之后好好休养就好。恭喜江侍郎。江福有点愣神，他吐的胃里发酸，这会儿听见这话也是懵懵的，略显呆呆的抬起手跟太医说了句：同喜。太医看他那懵懵的神情，只能笑着无奈摇头，随即转身对着陆明晨：下官一会儿给江侍郎开些舒缓呕吐的药，日后就不会再发生这样的事情了。陆明晨刚宣布退朝，太医就说江福怀孕了，引得不少人都停下脚步。陆明晨也傻了，想他跟赵婉君也成亲有2个月了，赵婉君还没怀上呢，这太傅不在家，江侍郎还能怀上？想到这儿，陆明晨问：几个月了？刚1月有余。1月有余，也就是赵渊出征前夕怀上的。听到这个时间，江福也没什么意外的。那个时候不知道两人会分别多久，所以多少是梦浪了些。怀上也是情有可原，不稀奇。就是太医想想，又是一拱手：回殿下，臣还有一事，臣怀疑江侍郎怀的是双胎。啊？这次是江福自己瞪大了眼睛。双胎？这不是小说女主的待遇吗？原书中赵婉君都没有这待遇呢，我有了，呵呵，6。双。陆明晨也沉默了，人家都说3年抱俩，轮到太傅跟江侍郎这直接3年抱仨是吗？想想太子殿下就有些自尊心受挫，明明他没完也挺努力的，怎么太子妃就没怀上？人家接一个的怀不说，还是双胎。江侍郎在大殿之上孕吐，并被确诊怀了双胎的事，很快在京中传开了。卧床不起的皇上听了这话，只夸了一句：江侍郎真乃女中豪杰，朕当日没有看错人。皇帝想，就凭朕选了江福当侍郎，日后史记上朕都是光明伟岸的，谁看了不得说一句朕有眼光啊？为了体恤下属，皇帝喊了太子来：江侍郎怀了身孕，而且是双胞胎，身体肯定多有不便，日后便免了他的早朝吧，让他安心休养身体，只待产下孩子后再说。是，儿臣一定办好。福儿，你这孩子可真是个可人疼的，我们宁国公父修了8辈子的阴德，才把你娶进门来，真是神佛保佑啊！快屋里去，外面寒凉，人再不舒服了。听说你早朝的时候吐了，可是受了大罪了，明日就告了假，这遭罪的早朝就别去上了。江福还没摇头，觉得自己还能坚持，而且马上过年了，自然会歇年，好像也没那必要告假了。江福会有这样下意识的想法，是因为打工人刻在骨子里的基因作祟。因为打工人要是告假的话，就是要扣工资的，扣工资简直是要命。
所以江福觉得自己还可以坚持。没等他说话，陈老夫人又吩咐人：“快让古大夫过来，说夫人下朝回来了。”一个丫鬟赶忙跑去喊古大夫了。江福被平常走路需要别人搀扶的陈老夫人一路给搀回了主院。母亲，其实我身体不碍的，您不用紧张。这让你看出来了啊。你这怀的是双胎，娘总是想要小心再小心些。陈老夫人说这话还不忘让江福赶紧坐下。看见自己娘下朝回来，伸着手要抱的赵林也被陈老夫人截胡了。乖孙哟，乖大孙，以后都是祖母抱你，不能让你娘抱啊。你娘现在怀了弟弟妹妹了，还一下子怀了2个，是很辛苦的，可不能抱你这个小肉墩儿喽哦。江福无语，原来婆婆知道她孙子是个小肉墩儿。古大夫很快就到了。到了的古大夫在陈老夫人的催促下给江福号了脉，可以肯定的是江福的确怀身孕了，就是双胞胎这事儿，古大夫老实回答：夫人月份还小，暂时还不能确定是不是双胞胎，但可以肯定的是脉搏非常有力。佛祖保佑，列祖列宗保佑啊，就是一胎也是好的，一胎也是好的。3年抱俩，哪家府上能有这么大的福气呀？若真是能够3年抱仨，那真是积了8辈子阴德喽。夫人的怀相怎么样？可能是夫人忙碌，竟身子会有些不适。小人待会儿开些坐胎的药，厨房那边再搭配一下饮食，基本没什么问题。行，你把需要注意跟调整的跟徐伯说吧。是。母亲，快免了这些。你如今身子重，我们母女间就别讲究这些繁文缛节了。哎呀，你这么快就来了，外面冷不冷？赵婉君这个时候回来，不用说也是因为知道了她怀孕的事儿。赵婉君摇头跟她相携进屋去，进了屋就江福怀孕还有早晨朝堂上孕吐的事聊开了。临近中午，江福接到了皇上的口谕，告诉他明天开始就不用上早朝了，直到产后休养好了再上朝。江福立马就要跪倒，这次是真心想跪，因为这皇帝也太好了，比以前遇见的那些扒皮老板、扒皮上司好太多太多了。只不过这跪让传口谕的太监赶紧给拦下了。哎，皇上说了，侍郎大人如今刚怀了身孕，腹中的胎儿要紧，俗礼啊就免了。真是一代明君啊！唉，可惜了，我上辈子不是医学生，否则我高低给你发明些药物出来，给你延个年益个寿。这么好的皇帝，就因为儿子男主的身份，早早的就嘎了，真是可惜了。虽然心里可惜，但江福面上可是一片感恩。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不能下跪了，但口上的谢恩还是不能少的。沈云也知道女儿怀了双胎的事，他正想抽个什么时间去看望女儿合适呢，就得知女儿被皇上免了公务，早朝都不用上了，所以隔天沈云就上门看望自己女儿了。沈云也带了不少东西，虽不是很贵重，但也都是一个母亲用心准备的。江福被诊出身孕时，国公爷正在班师回朝的路上，拿了边某的降书，又烧了边某的一座朝，新得的朝相关人士安置妥当，一国公扫毁了军务，就马不停蹄地开始班师回朝了。就是边塞之地苦寒，天气寒冷，飞雪不断，回朝的行程慢了些许。不过回去过年是不耽误的。想到这儿，国公爷也就没那么着急了。原本的想象至少也是需要半年的，可如今仅仅不过1月就回去了，还有什么不满足的？国公爷这会儿觉得还算满足，那是因为他还不知道自己夫人已经怀了身孕。若是知道，怕是会不顾规矩的直接抛弃了大军，自己先一个人飞回京了。追随着笑声和马蹄，找到你最光荣的牺牲，是英雄的宿命。挥剑的瞬间，心却在哭泣。
压下去。五皇子不服，还想挣扎，被人狠扭了胳膊带走了。那个逆子呢？已经让人带下去了。死不足惜。父皇，陆明晨赶紧上前，快去传太医！太监慌忙的去传召太医。陆明晨揽着皇帝，被皇帝死死的抓住手。皇帝死死的抓住他的手，断断续续说着话。传诏书，朕已经写好了。你继承朕的皇位，朕放心。他说完停顿下来，费力的喘息着，又过了好一会儿才艰难的吐出一句：善待他们。具体到底善待谁，皇上没说，因为他说完那句善待他们之后就昏迷了。太医们虽然尽力施救，可人始终没有醒过来，倒也没有死，一直用上好的汤药吊着，虽呼吸微弱，可到底没驾崩了去。就要过年了，除非皇上是突然猝死的，否则太医院的太医们就得想办法帮着皇上吊着这一口气。那是国丧1个月内举国上下都得披麻戴孝，不能见任何喜庆。眼看着就是新春了，举国上下披麻戴孝这种事实在是不合适，所以皇帝没死，只剩下微弱的呼吸，太子继续监国处理朝事。8月29，雪停了，千里不到的地方积累着厚厚的积雪，空气中极为寒冷。江福光是太医之手出去都感觉冷得不得了，寒冷的空气让他的心情更紧张。已经是年29了，明天就是年30了，他不知道赵渊还能不能赶回来过年。年30可能在大家刻在骨子里的是个极为重要的团圆的日子，所以江福是希望赵渊能赶回来过年的。上午没有音信，江福不急，毕竟刚停雪，还上着冻的路难走，一上午也是走不了多少的。但等到下午3点钟过去，还是没有动静，江福就压制不住心底的着急了。他让人去城门口看了看，没有看到。江福就安慰自己，可能得明天回来。没事，今年这年夜饭我们家吃2顿，你这肚子里怀着2个孩子，我们国公府吃2顿也是应该的。若是明日国公爷还未回来，我跟林哥陪着母亲，我们先过年。等国公爷回来，我们一家子再吃团圆饭。新转本瓦起，白马踏新泥。有了老夫人的陪伴跟开导，江福心里确实开阔不少。夜暮色从染红巾，屋檐洒雨滴，炊烟袅袅起，蹉跎辗转宛然的你在哪里？寻寻觅觅，冷冷清清，月落乌啼，月牙落孤寂，零零碎碎，点点滴滴，梦里有花，梦里青草。晚饭过后洗漱了，也就准备休息了。夫人，国公爷回来了。听见这话，已经着卸衣躺下的江福立马一个咕噜从床上爬起来。小袁见他爬起来的动作太迅速，赶忙上前去。夫人，你慢着一些，当心肚子。江福摇摇头，表示没问题。国公爷到哪儿了？刚刚来传话的人说，已经到府门口了。那你快伺候我穿衣。是。小袁拿着衣服快速的帮江福穿上，又为江福披上披风，头发都顾不上梳，江福就往外跑。小袁急忙跟在后面。夫人，天黑路滑，你不可以这样跑的。
如此可像是无声的过千言，此一世唯与你才算做成全。每一回眸你在身边，像静默于眼中眷恋，那冷却再浮现不变。瘦了一点。他的眼睛里是藏不住的清疼，就是这种感觉。我男人回来了。想你，我也想你了。然后他就听见赵元子胸腔发出的舒朗效应，是真的开心愉悦。一如你坚决，执手之身伴着念，不问期限。归是恰逢古城阳春三月天，熏风摇着酒旗，茶红着人烟。花糕映了满房久违的香甜，伴着孩童放纸鸢。各界戏台上正微微唱风月，唱罢你情我愿，到时过境迁。谁人听得曲调婉转的缠绵，感叹韶光只虚恋。驻足梦中花庭边，流言双双望轻烟，翠幕绕地深深浅浅。长期未见，含着思念。国公爷的这一吻暗含了霸道，而且2个月没见的恩爱夫妻，光是亲亲抱抱哪里能止得住？抱着人的手不自觉地揉搓起来，眼看着就要忍不住火。江福老老实实的把人手按住。虽然他很想慢慢写，毕竟和赵琳的时候，一开始不知道他们2人还是很接恋，后来也是注意力的。但如今他怀了双胎，而且反应略有些大。那个，我们去床上。不是，我又怀了。江福说完，紧咬下唇。他自己这会儿也不好过，不过显然比某些人好过些，因为有些人的表情好似被雷劈了一般。赵渊抱着人就傻傻地站在那儿，好半晌连眼皮都不眨一下。还是江福抬手在他眼前挥了挥，他才算是眨动下眼睛，然后视线从江福的脸上移到他的肚子上。没骗我？这种事儿我骗你干什么？能不能等晚2个月再怀？为什么非得等我外出打仗这2个月怀上啊？几个月了？若是有3个月了，动作轻一些还是可以的。他真的很急。古大夫说你身体如何？见你瘦了一些，是孕反应大吗？吐吗？太医跟古大夫都说了，大概率是双胞胎，而且前日古大夫又诊脉了，不出意外就是双胞胎，所以你想都别想。国公爷听了这话，脚下一个踉跄，吓得江福赶紧搂紧他的脖子，他自己也吓够呛，把人搂得更紧了，也不忘轻拍2下安抚。双胎，2个的话会更大概率增加难产的概率。一个你找好的大夫，技艺高超的产婆在家备着，只要不是阎王爷非让你去报到，大概率是会被留住的。但2个谁也不能保证。江福看着他紧皱的眉头，忍不住问：2个怎么了？赵渊也没瞒着他没说，不说怕他会多想，说了赵渊觉得他也不会少想。关于这点的忧虑，江福其实也有。在这生产就是一脚跨进鬼门关的时代，怀了双胎真的很难不担心难产的事。但江福又想，他好歹也是系统拉过来完成任务的，总不能那么轻易就嘎了吧。所以他拍着胸脯安慰赵渊，也安慰自己，我年轻又健康，不会有事儿的。这实在不行，你给我多找几个厉害的大夫跟产婆，没事儿的，我服大命的。而且我是来替女配完成夙愿的，除了高价还得幸福一生呢。早早的就死了，可就不幸福了。所以别担心了。赵渊肯定还是担心的，但也不想让他看出来什么，就点着头，眉头也松开，嘴角挂着笑。一定会平安无事的。是我太杞人忧天了。准备的饭菜都要凉了，快去吃东西。
满桌的吃食，赵渊一眼扫下来，基本都是江福爱吃的。赵渊看着忍不住笑出声来。江福微微的有些尴尬。那什么，我也不知道你都喜欢吃哪些，之前你也都是随我吃的，所以就准备了些我爱吃的菜。你不介意的吧？不介意，夫人爱吃的就是为夫爱吃的。虽不知这话是真的还是赵渊为了哄他说的，但不管怎么说，江福听了很开心，非常开心，以至于江福踮起脚，伸手勾住他的脖子，把他的脑袋往下拉了拉，然后凑过去，嘴了一个。你的发言也甚得本夫人喜欢。好了，现在允许你吃本夫人喜欢吃的东西。舒朗的笑意再次从赵渊口中发出，江福这次没有不好意思，他撩起衣裙就坐下，还顺便拍拍旁边的位置。快坐，我们都好久没坐在一起吃饭了。他这话弄得赵渊心里莫名一酸，真的，他以后再不想带兵打仗了，不然夫人一个人在家好可怜。国公也走过去坐到自己夫人旁边，然后动手给自己夫人夹菜。很快江福面前的碗就堆成了小山，江福无奈了，他小声开口，这好像是特意准备给你吃的。但我们是夫妻，夫人吃也就相当于是为夫吃了。江福也没有再说什么，而是拿起筷子也一个劲儿的给他夹菜。那你也多吃点。夫妻俩分别重聚的第一晚，两人坐在一起埋头猛吃。你这么快就回来了？福儿造出来那些炸药很有用，打了对方一个措手不及不说，稍加引诱，还让对方全军覆没了。你是上辈子修了德了，让你娶到福儿这么好的孩子。这孩子是真能干呐，能造武器不说，就说这怀孩子也是独一份儿啊。人家顶多就是3年抱俩，他这孩子一下子就让咱们国公府3年抱仨了。哎呦，嘿嘿嘿嘿。以前我老说咱们国公府子嗣单薄，人丁凋零。哎呦，这下好了，福儿这丫头是个会生的，咱们国公府很快就要热闹起来喽。陈老夫人说着，又上下打量起自己儿子，然后吐出千古名句：别说，儿孙自有儿孙福。你当初的坚持或许是对的。呵呵，娘那时坚持让你娶福儿也是对的。前面的话赵渊站在那儿都没什么反应，自己母亲的最后一句国公爷就有反应了。那是我们两人之间的缘分。往事再回首，往事不堪回首啊，他当时是很混账的，不能提不能提啊。陈老夫人可能也看出了他的想法，哈哈笑了2声，也就没再说什么，只是逗弄着自己的大孙子说，年夜饭就准备早一些吧，福儿这怀着2个孩子，还是早些吃了年夜饭去歇着的好。回屋后饿了可以再吃，陪着大家遨游点灯的没有必要。因为江福回双台，一国公府这一年难得没有热闹到很晚，更没有守夜到下半夜。热闹的吃了年夜饭，大家聚了聚，聊了聊，给孩子分菜了红包，就各回各府了。过了年初1，年初2，江福就要回娘家了。江府门外，沈云、江素等人依旧等在府门外。阔别1年未见的姜维，美丽的五官多了一丝男子的硬朗，五官比之前更立体了，身形好像更高挑了些，人也好像更稳重了些。倒是江澄虽也长高了些，但他弓着腰耷拉着脑袋，倒是显得比之前还矮了一些。他弓着腰耷拉着脑袋缩在人后站着，要不是江福特意学了他的身影，可能都不会注意到他的存在。他现在存在感都这么不强了吗？说谁？是真的这么没有存在感，还是刻意的压低自己的存在感？应该是刻意压低的吧，能把存在感压得这么低，也是人才，也更是要小心啊。江家如今人口也简单，所以没在门口逗留多久，众人就相携着进院了。江澄依旧落在最后面，依旧是很没存在感的样子。倒是姜维把赵林抱进了自己的怀里，不敢置信的叨叨：“你怎么这么胖啊？哎，你瞧瞧你的脸，这么胖，你瞧瞧，你瞧瞧。”小孩子的小胖脸，肉乎乎白嫩嫩的，姜维光戳不行，还用手捏。还没1周岁的赵林可能不堪其扰，就用2只小胖手捉住了他的手指，不让他的手在自己脸上作恶。
为了表达自己的愤怒，他还嗷呜了2声。姜维喜笑颜开。你喜欢舅舅呀？赵林挣扎。嗷呜嗷呜！赵林又嗷呜了2声，他觉得这下可以表达清楚了。可姜维高兴的咧着嘴。知道了，知道了，知道你喜欢舅舅了，舅舅也喜欢你。舅舅虽长得有几分美貌，但也就只有几分美貌了，脑子他是一点没带。么么。姜维说完喜欢，还狠亲了外甥几口。赵林更着急了，小胖还说不出话来了，毕竟他本来就不会说话，更何况如今事态超出他的发展了。依旧是江素陪着赵渊说话，沈云陪着江福说话。姜维要带着外甥玩，在前厅不怎么待得住，跟江素说了一声，就抱着孩子出去了。江澄见此也说了一句：我去找哥哥，我也出去了。他如今愈发的沉默，连江素也不喜他了。他要到哪里去，江素根本不管的。江澄撵着姜维出去，恭敬讨好的跟在姜维身边，说着恭维的话。大姐姐的孩子长得真好。那是自然，也不看看是谁的外甥。江澄微微垂下眸子，遮住眼底的阴翳。江福高嫁宁国公府，他的亲姐姐却被无赖白丁得了去，他如今连他小娘都没了。哥哥，能让我抱抱这孩子吗？啊，我还没抱够呢，我难得回来一趟，等会儿吧，等会儿给你抱一下。说完又低头去逗自己的外甥了。呜咕噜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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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姜维说待会儿给他抱一下，结果他一直等到中午快饭点了，而且孩子刚到他手里，他都没换个姿势呢，姜维就又伸手抱走了，还特别善解人意的问：好玩吧？我外甥惹人疼吧？江澄只能点头，他能说什么？在江澄眼里，男人带孩子不像话，在姜维这儿可不是。别忘了，他原本就是魂不吝，整个人都是向着二世祖出发的。他喜欢什么遛鸡逗狗，所以这逗娃也在他喜欢的行列。娃好玩，那就玩娃，说什么带娃嘛。赵林被自己舅舅抱了大半天，直到回去才能回自己爹娘的怀抱里。姜维这个年龄正是半大不小的年纪，正是精力最旺盛的年纪，别说是个孩子，就是条狗落在他们眼里也不会有多余的精力剩下。所以赵林上了马车之后没多久就睡着了。哎呦，可真能祸害孩子。听见自家夫人这心声，国公爷想起来之前被自己压下的疑惑。你之前在江府门口说谁存在感不强是故意的，都忘了，你能听见我心声？是说我那个树弟。树弟的确印象不深。你可别看他这存在感不强的样子，在原本的世界里，他可是朝廷的肱骨之臣。确实不太能想象。在原先的世界里，原主得罪了太子，害得我那个便宜爹受到了牵连。恰逢他的小娘又生下了一个儿子，而且姜维，我那个便宜弟弟一直跟他在一家学堂读书，故意被他引导的惹是生非，不学好。所以原主得罪太子后，我娘就被我那便宜爹送去了庄子，不多时便病死在庄子，而他小娘被抬为了正妻。但就是这样，他也还是不满足，他找人诱导姜维染上了毒瘾，让姜维最后暴尸街头，就连祖母他都没放过。其实祖母一直都还对他们不错的，我那个便宜爹宠妾灭妻，我那个祖母视而不见，还故意为难我娘，最后对于把我娘送去庄子上抬他小娘为正房，也是举双手赞成的。可纵使是这样，就因为在之前他还是庶子的时候，祖母可能稍微还是偏疼一些姜维的。你也看见了，我那弟弟着实有几分美貌，他又会在祖母跟前耍赖，所以祖母对他说话可能好颜色了一些。就是这样，也被那个江澄恨上了。等他当了官之后，就把身处后院的祖母搓磨死了。哎呀，可见这人的心里阴暗，所以我每次跟他见面都忍不住打量他，生怕他别憋什么坏。为什么不处理掉他？江福迟愣了下，又说确实该处理掉江澄，毕竟香姨娘跟江芝那里他也没手软，江澄这里可能他暂时还没危害到我，一时健忘了。而且对付他的话，我暂时还没什么好方法，他为人还挺谨慎的。
国公爷听了自家夫人的话，忍不住笑起来，抬手摸摸她的头，满是爱怜。夫人还是太单纯。确实太单纯，他的害人还停留在别人有错，他顺势揭露的基础上。害人哪里需要这么复杂了？害人就是害人，就是想让别人死，哪里说是揭露了别人犯的错叫害人呢？那叫执行正义。江福扒拉下他的大手，哪里单纯了？是害人，不是为了揭露坏人做下的坏事，所以他再谨慎都是没用的。他一个孩子，是没有反抗的余地的。既然知道他是这样的，还是早些处理的好，免得日后还需要防备。这件事我来处理就好，你不用操心。自然让他亲自出手对付江城这样大的孩子，有些大材小用。可到底他做这些事有更周全的手法。江父点点头，也不再说什么。时间一晃来到了7月末，天气已经开始转凉了。孙嬷嬷老是念叨说江福怀得好，每次坐月子都是不冷不热的，一点都不会受罪。在这喜庆的念叨声中，江福发作了，提前备下的产婆立马到岗了。因为是双胎，大家都严阵以待，连古大夫都比之前紧张多了，他也怕出岔子。赵渊又跟着自己夫人进产房了，老夫人一个人等在院内，从早上等到中午，从中午她干脆回自己院子里去了。她的院子里有一个小佛堂，老夫人跪在那里，开始咚咚咚的敲木鱼儿，求菩萨保佑自己的孙子孙女儿顺利出生。这木鱼一敲，一直敲到了第二天凌晨，有丫鬟跌跌撞撞从外面跑进来。老夫人生了，夫人生了。大人孩子可都好。夫人跟三公子还有四小姐都平安。陈老夫人听了这话，神情恍惚的，她拉住身侧周嬷嬷的手。他说的是什么？哎呦，腊梅说，夫人又给您添了一个孙子，还有孙女儿。夫人呐，产下了龙凤胎。不知道是不是会坐的久了，还是太激动了，陈老夫人只吐出一个字，人就晕过去了。哎呦，老夫人，快去前院看看，古大夫可得空，跟古大夫说老夫人晕倒了，让古大夫快过来看看。小丫鬟连连点头。就在她转身就要往外跑的时候，晕过去的陈老夫人却突然又一口气转醒过来，一把握住周嬷嬷的手腕，嗓音都因为酒味进水嘶哑了。扶我，快扶我去前院看看，我要赶紧去看看我的孙子孙女。陈老夫人说到孙子孙女，立马就觉得浑身充满力量。刚刚因为太过激动撅过去了，这会儿也完全不用人扶，又自个儿撑着站起来了。周嬷嬷赶紧上前扶住她。老夫人，您慢着些，这事儿也急不得。您刚刚晕过去了，我们还是请了古大夫来看了再说。不用，我自己的身体我自己知道。再说了，古大夫在前院呢，等会儿过去直接让他看，不是更方便？周嬷嬷只能无奈的笑笑，跟小丫鬟两个人一左一右扶着陈老夫人，快速的往前院奔去。哎，这怎么好好的，还让国公爷跪上了？难道是因为夫人给国公爷生了一对龙凤胎，国公爷高兴的？也有可能。就是夫人怎么能躺在那儿，被子也不该掩饰呢？虽说现在天气还暖和吧，可到底是刚生产完，而且是凌晨，外面寒冷着呢。小袁就想着还是去帮忙把被子给盖好，他知道这肯定是自家夫人不怎么当回事，所以才没有盖被子呢。小袁这么想着，不怎么聪明的上前。夫人，虽说天热，被子还是要盖好的。孙嬷嬷说了，月子里要是着凉了，可是容易落下病根了。嬷嬷说了，年轻的时候不觉得，等到老了就知道这月子病可折磨人了。听到人的说话时，跪在地上的赵渊瞬间就感觉周身的麻痹消失了，他能动了。国公爷在这一刻突然觉得，或许是自己杀伐过重，因此才会有这种被冤鬼控制的现象出现。
他不知道，他只是突然惊惧之下造成，听见铃声就能动了，是因为有希望出现了，那股绝望消散的心，人也就能动了。不管怎么说，现在不是考虑这些的时候。张元在能动的第一瞬间，就是扑向床边，并且开口：“速喊古大夫过来，快！”几经熙攘，西湖空背对，纵映月光。人在春秋茫茫，有情处天地最苍黄。小圆连滚带爬的向外跑，一边跑一边嗓音惊惧的喊：“古大夫，古大夫！”他嗓音都变腔了，任谁听不出问题。福儿，福儿。天将万木云晓，人未眠梦怎了？青山吐天困扰，托岁月清扫。风起浮生渺渺，流光似你皎皎。叹了笔无字思念，却不堪情人。一阵风，一吻，心无期待。烛影花无声自飘，期待那是云淡月真好。国公爷，这被子先别盖。夫人生产最有可能出问题的就是下身，被子盖了也是要新排的，来来回回的也耽误时间。吴大夫一到床边，就立马抓住江福的脉号起来。这时候，陈老夫人已有人扶着到了主院，眼见着院内的气氛不像是主子得子的喜庆。陈老夫人活了几十岁了，在这方面反应还是很快的。她一边快步走，一边问：“是出了什么事了吗？”周嬷嬷闻言，赶紧让小丫鬟腊梅去询问。腊梅松开陈老夫人的手，先一步去打听消息了。等到陈老夫人走到台阶处，腊梅也就神色不好的跑回来了，小声说：“哎呦，说是夫人不太好。”这一句话让陈老夫人的身子也踉跄了下。而主卧内，古大夫则正在对着这个大乌龙无语。他号完脉就示意小袁跟香儿两个丫鬟把被子给江福盖好，然后再看一眼眼泪都还没有擦干净的赵渊。古大夫看着高亮威武的国公爷，人还是那个人，但是这脑子好像是换了一个一样。又或者说，这叫那什么，关心则乱，可能吧。但一个睡得好的人，你说你把他说成要死了的模样，这真的好吗？夫人怎么样？救夫人啊！是不是没办法？我这就让人入宫，请太医院判。哎呀，真是一天天使不完的牛劲儿。这国公爷自己一个武将，当别人都是习武的。我就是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大夫啊，他这一掐，我这老骨头都要断喽。国公爷，你且等等，夫人，看来是罚急了。赵渊满头黑线，看着古大夫的一系列举动，心里只有一句话：只要是我手底下的兵，别的不说，我肯定要把你超过10鞭8鞭的。这可真是够能磨叽的，也不看看眼前是个什么情况，都火烧眉毛了。你有什么话你就说呀，你说说，你这磨磨唧唧的是干什么的？国公爷莫急，夫人啊是太过乏累了，可能从产房回来的途中睡着了，身体并无任何大碍，这会儿不醒，只是因为睡得太沉。国公爷啊，莫要挂心。陈老夫人迈进主卧，听到的就是一句“国公爷莫要挂心”。古大夫的一句“莫要挂心”，让陈老夫人那颗高高挂起的心放了下来。古大夫在国公府起10年了，陈老夫人对古大夫的医术还是认可的。古大夫既然说了人没事，那肯定是没事的。陈老夫人放下心，才发觉腿软，最后完全是靠周嬷嬷跟腊梅两个人架着，才能勉强走进床边。怎么回事啊？哈哈，回老夫人，是这样的，应是夫人从产房回来的这段路上，因为乏累，不自觉地睡着了。她产下双胎实属不易，太过疲惫，
这一睡着就睡得沉了些。国公爷把人放到床上，见人闭着眼睛又叫不醒，肯定是误会了。佛祖保佑，老天爷保佑，列祖列宗保佑哟！福儿这孩子福大，乌龙都是闹乌龙。对，的确是闹乌龙。说着话，古大夫还不忘笑着扫了一眼又恢复高冷的国公爷。看我干嘛？你知不知道，就你刚才那磨叽的样子，要是在军中，你是要被军法处置的。夫人目前身体并无任何异样，既然是睡着了，也没有必要特地喊她起来。等夫人醒了，我再过来帮夫人号脉。夫人这一觉可能睡得有些长，老夫人与国公爷不必担心，只需等人醒过来就好。看出来了，说给我听的。古大夫说完，也确实又扫了赵渊一眼，看他那神情是都听见了，就都记下了，自己也就不再讨人嫌，不再赘述。只是陈老夫人还有话问古大夫，还有周嬷嬷。周嬷嬷在古大夫话刚一说完，周嬷嬷就赶紧说：“古大夫，老夫人刚刚晕厥了一下，你帮忙号号脉吧。”就是刚刚腊梅这小丫头跑过去说福儿这丫头生了对龙凤胎，我这一高兴。老夫人，你在佛堂里跪了大半夜了，帮他号号脉。我还没去看那俩孩子，他们都在那儿，如今也不会跑，你早一会儿看或是晚一会儿看并不耽误。您若是觉得看不够，就在他们那房间添张床，你迎丹给孙女睡，迎霜给孙子睡。虽然儿子讲的是没好气的话，但听着儿子说的这些事儿，陈老夫人只觉得这心里真是美美的，所以陈老夫人乐呵地说：“你这分的也不行，那迎丹跟孙女睡，迎霜跟孙子睡，我可是有2个孙子的，那哪分得过来哟？”快去屋外让古大夫给你把把脉吧，我在这儿陪福儿。对，让这孩子好好的休息休息，这孩子着实是辛苦了。说着，他没再停留的，主动转身去了外间。这下应该是会醒了吧？不过这个他也不敢确定，所以他也不敢出声，只敢静静等待着。江福掀开睡饱的眼睛，眨眼再眨眼，看着石头一样坐在床边的男人。男人的双目好似泛着水光。不确定，再看看。醒了。他一张口才惊觉，原来自己嗓音也是嘶哑的厉害。赵渊起身，先是把他扶起来，往他身后垫了靠枕，然后快步走到桌边，倒了杯温水拿过来，让他喝了半杯润喉。江福直接一口气把一整杯都喝完了。喝完了水，江福的肚子就开始咕咕叫。听见肚子发出咕咕的叫声，江福就把手放在了肚子上，不好意思的笑起来。饿了。小袁，给夫人端吃的来。孩子呢？嬷嬷跟丫鬟还有奶娘照看着，都在睡着。你醒之前我刚去看过。我记得我生完快天亮了，这会儿是什么时辰啊？赵渊一听这话就知道，这是江福把时间弄混了。他肯定以为自己只是睡到了天亮，看时辰肯定是不早了，但他压根不会想自己已经睡了1天1夜还多。毕竟这样的情况确实很少，但不排除特殊情况，就比如江福这样生了双胎身子大亏的人。赵渊帮他拢了拢被子，语气不自觉地带了宠溺。你已经睡了1天1夜了，今天是生孩子的第2天了。啊，生孩子的第2天？我睡了这么久？我睡这么久？江福觉得有些难以置信。两人正说着话，小袁领着古大夫过来了。江福饭快吃完的时候，赵渊让小袁去请了古大夫。江福醒了，赵渊自然要让古大夫帮忙号号脉，查看一下江福的身体状况的。人醒了，再确认一点问题没有，他才能真的放心。古大夫自然是忙不迭的过来了，给江福仔细的号了脉，又观了江福的气色，才笑着说：“夫人的身体没什么大碍，只是因为双胎元气损耗的有些重，月子期间需要注意补养就行。之后的半年内啊，也不要劳累操心，就能补回来。”闻言，赵渊只面无表情的了一声。古大夫笑意不明的看了他一眼，也只是点点头，不再说什么，收拾了自己的东西离开主院。
你有没有瞧着古大夫刚刚看你的眼神，好像不太对？有吗？为夫没怎么注意。国公爷神情一派闲适，但就是不敢对上自己夫人求知的眼神。听说双生的孩子都比一般的孩子虚弱，要娇养很久，哪里能让他们刚满月就折腾得出门？少说也得养上3个月呀。那等上3个月也是快的。3个月哪里快了？3个月我都要生了。不行，我得回去看看。可如今你这个也有6个月了。赵婉君低头看了眼自己并不是很显怀的肚子。不妨碍的，我仔细一些便是。再说，当时母亲怀林哥的时候，再有半个多月就要生了，父亲还趁着上元节热闹，带着她出门去了呢。那时天色黑暗，人来人往的，多危险呢！可是母亲喜欢，父亲还是允了。这成亲前也没说还得跟岳丈大人比一比啊。有国丈的优秀事迹在前，已经成了皇上的陆明晨也只能认栽。帮忙准备好了一应需求，让人小心护送皇后娘娘偷偷回了娘家。胡闹！国公爷低喝出声，赵婉君怒了，不敢动，不敢动。他动不动，国公爷的训斥没说完呢，依旧黑着脸。你当你现在是什么身份？堂堂一国之后，岂容你如此胡闹？我看就是皇上太纵着你了。行了你，就你整天的规矩多。这孩子回来也是有心，他这还怀着身孕呢，你非得把人处在这儿教训？国公爷一甩袖，明显有话说，但陈老夫人立马就说：行了，他又不是回来看你的，是回来看福儿跟俩孩子的，你给我让开！陈老夫人不仅说，还动手扒了。国公爷无奈了，陈老夫人把人扒拉开后，就示意赵婉君跟着自己走。待两人都走出几步远了，国公爷才又一甩袖子。成何体统？成不成体统的，等他回到主院卧房时，房间内已经是笑声一片了，好像他是那个多余的。主卧内热闹的不行，除了赵渊不在，不论老小都在了。这下陈老夫人跟赵婉君2个人，每人都能分到一个孩子了，还有一个围着他们俩跑着打转的呢。这跑着打转的，自然就是已经荣升为哥哥的赵林。鲜少见到像林哥这么乖巧的孩子，这应是随了你母亲。你父亲小时候可不是这样的。对于陈老夫人这话，国公爷是没有一点意见，因为他也觉得是这样。他也觉得江福好，虽太过活跃，可甚惹人喜欢。江福生的孩子也甚得他喜欢。他们在前厅吃饭，小袁在江福身边伺候江福。江福想起一件事儿，他问小袁：媛儿啊，我这生完孩子就睡了，而且睡了这么久，你们是不是都担心死了？小袁看看门口的位置，小心又小声：奴婢跟你说，你可千万别说是奴婢说的呀。还真有玄机。放心，我发誓绝对不告诉别人。就那日夫人刚生产完，国公爷抱着你从产房出来，你在回来的途中睡着了，等国公爷打开被子，一眼就看见你双眼闭着，叫也叫不醒。小袁说到这里没说完，江福都能想到些什么，他瞪大眼睛。啊，他以为我死了。国公爷哭得可伤心了。哭？嘘，你千万别跟国公爷说，是奴婢跟你说的啊。江福立马用手在嘴上划了一下，猛点头。但他实在想不出，就赵渊那张严肃冰寒的脸，哭是什么样子的。因为想象不出，所以江福在床上翻来覆去的不得安生，实在是好奇呀。好奇的江福捶胸顿足，难受啊！像国公爷哭的这种盛景，他怎么会错过呢？难受啊！因为太难受了，所以江福一直在心里耿耿于怀。因为在心里耿耿于怀，所以这事儿自然就瞒不过赵渊。毕竟赵渊可是能听见他心声的。因为听见了，所以赵渊问他：要不要为夫现在给你哭一个？哭？那个就不用了吧。江福十分不好意思。江福说完，又是一顿捶胸顿足。
哎呀，难受啊！为什么说不用了呢？直接点头难受。我这种脸皮厚的妹子，果然不是老男人的对手啊！江城今年没有下场去小考啊？没去小考？不知怎的就染了风寒，还挺严重的，昏昏沉沉的，人也起不来身。看来国公爷已经动手了。那么没事，明年还有机会。沈云也是点点头，母女俩都没在江城身上多浪费时间，话题很快就转移到2个双胞胎身上了。沈云看着孩子，不忘心疼自己的孩子。你这一下子生俩，着实是伤着了身体。最近2、3年，你注意一些，就别怀了吧。虽说是年轻，也不好这么一直怀。不仅是这2、3年不怀了，之后也不怀了。沈云好似一下子没听明白，江福就又说：“都生3个了，够多了。”沈云想说5、6个还差不多，但想想还是把这句话给咽下去了。5、6个孩子是好，可5、6个孩子生啊怀啊，得到什么时候啊？之后若是再怀个双胞胎，那可如何是好呢？年轻还能靠着身体好，生2个也能生。若是之后再年长几岁呢？说是不生，就好好养着。3个孩子都教养得好，别人也不能说你什么。哎呀，这个决定不是我一个人做的，是国公爷自个儿主动提的。他说的3个孩子就够了，之后就不再生了。这3个孩子养好了，也就挺好。女婿都这么说了，沈云自然不会再说什么扫兴的话。沈云开始跟江福说2个孩子有多像，说像这样的龙凤胎有多难得。你说玉哥长大会不会说我们偏心眼儿？偏心什么？你看这他哥哥有国公府的爵位，他妹妹也有先皇赐下的封位，唯独他什么都没有。没有可以自己挣，总不好因为他没有，把原属于哥哥跟妹妹的东西抢夺过来再塞给他。真这样做了，那才叫偏心。那肯定的，若是抢林根跟云华的东西来给他，那肯定是不对的。他若是连这些本就合理的东西都要强争一番，那就是他的不对，是他心性出了问题。这样我们应该加以管教，而不是任他胡闹。你说的好像有几分道理，但是……没有但是，听为父的没错。你比我年纪大，我听你的。不是，都是谁教你这么说话的？谁要是欺负你，让你不高兴了，听爹的，直接打他。赵云华的力气随着一天天的长大，这一点就越发的明显，所以赵云才教他拳脚功夫。他看出来了，就论心计，不说小女儿，就说大儿子好像也不是小儿子的对手。大儿子过于端正了，小的是混得来的，样样都来。赵云觉得这样的孩子，自己闺女肯定不是对手。为了不吃亏，那就要发挥自己的优势，优势自然就是拳打脚踢，毕竟赵云华有力气。就赵云华过于憨厚的表现，国公爷自己没事的时候没少发出感叹。你说是不是在肚子里的时候，那好的有用的全让赵玉那小子全部藏在自己肚子里了？说起这个，赵渊这个当爹的是有些生气的。他一个当哥哥的，理应让着点自己的妹妹，连这点道理都不懂吗？你忘了，那时是云华先出生的，是我们做主让云华当了妹妹。那肯定也是赵玉那小子心眼太多，故意让他妹妹先出来。半晌，江福配合的点点头。面对如此偏心眼的老父亲，江福只能配合的点点头，也不好说什么其他的。毕竟说了，人家那当爹的也不乐意听啊。人总是喜欢听自己喜欢听的。江福治自己，由己推人，所以江福很配合。见夫人认同自己了，国公爷心里才算是好受些，不然他可得被心眼子多的小儿子气死了。小儿子心眼子多不是坏事，可这心眼子老是用来坑害妹妹，对于国公爷来说就是极大的坏事。国公爷不仅从小就教女儿拳脚功夫，还故意坑害小儿子。赵玉每天能做的就是跑去祖母跟前可怜兮兮，然后陈老夫人就让人搀着等在国公爷放牙回主院的路上，一脸没好气地看着自己儿子。你如今是威风了。儿子听不懂母亲说的话。虽然刚一回家就被阴阳了一句，可到底是自己得罪不起的人，国公爷只能好声好气。陈老夫人还没帮自己乖孙子讨回公道呢，可不能就这样算了的。哼，
你当然不懂，是你当孩子也不懂。你没事老是为难玉哥那孩子干什么？你仔细瞧瞧，你多大，他多大？这也不用瞧吧，我是赵玉的爹，总归是大一个爹的年纪。再就是我这个当爹的训斥儿子2句，有什么不可的吗？我是他父亲，我这当父亲的训他2句，总是使得的吧？他满打满算3岁的孩子，一不偷摸，二不抢的，你见天的教训他做什么呀？他趁云华那孩子睡着，给他画大黑脸，他给他母亲养的猫剪了胡子，他说起小儿子的罪状，国公爷那是慷慨陈词，而且他一时半会儿陈词不完。陈老夫人也是讪讪，他也还是孩子，还小，调皮些也是正常的，长大就好了。你看林哥多懂事听话的一个孩子呀，京城这些人家哪户人家不夸的，人人都羡慕我们宁国公府小世子青出于蓝而胜于蓝。不提大儿子还好，提起大儿子，赵渊对小儿子更有意见了，而且对自己母亲也颇有微词。母亲，你还提灵儿，你可知道灵儿是几岁启蒙的？陈老夫人眼皮垂下去，吭哧吭哧的说不出话。大孙子是几岁启蒙的，他自然是知道，他不说，赵渊就替他说。灵儿3岁就启蒙了，3岁半习武，如今早已习完千字文、三字经。你再看看他，如今他也是3岁了。真要是说起来，这事儿也怪母亲你总是这样偏护着他。怎的就叫偏护着了？那本来就是孩子还小，话都说不清白的小孩子，你非得让他坐那儿老实的读书，他坐不住不是正常的。你可倒好，你说罚就罚，多大的孩子呀？灵儿就能坐得住。那云华丫头不也是坐不住？他们一天生的，性子总是都差不多的。云华是姑娘家，姑娘家无需读太多书也是可以的。哟，你一直指责母亲偏心，你怎么就不说说你自个儿也偏心呢？云华丫头坐不住是正常的，是姑娘家无需读太多书，那玉哥就非得读很多书啦。要我说，玉哥又不是长孙，上面已经有林哥顶着了，他爱玩闹一些就让他玩闹，左右我们国公府能养得起他。不行，宁国公府不养纨绔。那晚2年学总行了吧？3岁太小了，话都说不清楚。关于话说不清楚这一点，国公爷的视线跟自己母亲的对上，陈老夫人讪讪地挪开了视线。话都说不清楚这一点，他真的是在昧着良心说话。赵玉别的天赋没有，语言天赋真的是极好的，他1岁多就能把话说得贼清楚了。晚2年读书14可以，但惹是生非这方面没得商量。我见一回就会管他一回，除非母亲你一直护着他，不让他在我跟前露面。谈起教育孩子的底线，国公爷的姿态还是很强硬的。对于这一点，陈老夫人没有糊涂，她知道过度的溺爱不是好事，所以就只是说，那孩子就是活泼好动了些，不是什么惹是生非的孩子。放心，之后我会好好说他的。陈老夫人好没好好说不知道，反正赵玉依旧是那个调皮捣蛋的赵玉。调皮捣蛋的结果就是，不是挨父亲训，就是被妹妹按在地上胖揍。赵玉即使3岁了，依旧不是自己妹妹的对手。赵云华想打他，那是一打一个准儿。赵玉不是不想反抗，而是真的打不过。关于被妹妹打这事儿，赵玉对自己祖母告状都没用，就连陈老夫人都会说他。玉哥，你是哥哥，云华是妹妹，你这当哥哥的要好好的爱护妹妹，怎么能每天欺负妹妹呢？祖母，你说这样的话真的不会心疼吗？我哪里有能力欺负我那天生神力的妹妹呀？但即使欺负不了，他也还是爱聊剑，天天去招惹自己妹妹。
他倒是还想去招惹自己哥哥，但可能是血脉压制，即使哥哥只比自己大2岁，他也还只是个小孩子。可他那绷着小脸不苟言笑的样子，真的很像他爹。赵玉，乌鸡鸡，不敢，所以就只能欺负妹妹。即使最后反被欺负，他也认了。招惹哥哥他是不敢的，除了不敢招惹自己哥哥，赵玉其他的谁都敢招惹。就比如他进宫，把比他只小几个月的外甥当朝的太子当马骑。江福看到的时候，差一点一口气没上来，撅了过去。哎呀，好了，诛九族之罪有了。江福没有犹豫的给人提了下来，往屁股上狠狠地扇了几巴掌。太子见自己舅舅不骑自己，还挨了打，赶紧从地上屁颠颠地爬起来。外祖母，你别打小舅舅，你别打小舅舅，伊儿喜欢跟小舅舅玩。伊儿可以跟小舅舅玩其他的游戏，这骑马的游戏，哎呀，听外祖母的话啊，咱们以后就不玩了啊。伊儿愿意给小舅舅当马，小舅舅骑马可威风，像大将军。江福忙不迭的就把孩子的嘴捂住了。那个伊儿啊，你听外祖母说。陆毅点头如捣蒜，点头的期间，黑亮亮的眼睛垂下来，视线落在江福捂他嘴的手上。江福赶紧松开来。伊儿，这骑马不能把人当马骑啊，是不能把小孩当马骑，尤其是大的孩子，长辈啊是不能骑晚辈的，只能晚辈骑长辈。陆毅虽然也才3岁，可他是太子，启蒙早，能听懂这些长辈晚辈的话，所以他点头。见他点头，江福赶紧把小儿子拉过来，用手一按，让儿子趴下去。来，伊儿，你来骑你小舅舅，小舅舅是你长辈，他给你当马骑。嘿，小舅舅当马，伊儿也当马，伊儿不骑小舅舅。驾！驾！陆毅自己在殿内爬了欢，江福无语。爬完一圈，他还又回到赵玉身边，拱到赵玉脑袋跟前，好声好气的跟赵玉商量：小舅舅，我还给你当马骑啊。赵玉不说话，只是歪头看向自己的母亲，很明显的他在等自己母亲说话。即使这是人家太子上赶着的，江福也是立马摇头。姨儿，外祖母带你跟小舅舅玩别的好玩的。什么？江福扶额，真想给你一巴掌。为了打消太子给自己儿子当大马骑的心，江福只能受累带孩子玩了半天。赵婉君没空陪他们。赵婉君在生下陆毅后很快又怀上了，又生下二皇子之后，这不陆离又怀上了，所以他没法陪着江福他们玩。赵林16岁了，赵玉跟赵云华14。赵玉跟赵林的性子完全不同。赵林只想着读书功名，虽然他本身的身份已经是别人可望不可及的了，可他好像还要证明自己一番。但赵玉不是，赵玉每天打扮的跟花孔雀一样到处跑，到处招摇。14岁的年纪已经在京城出了名了。人人都知道宁国公府有3少爷生得十分俊美，不仅俊美，还性格多情呢。今天帮助这个可怜的姑娘，明天帮助那个可怜的姑娘，惹得宁国公府这1年门外多了不少可怜兮兮的姑娘前来求见3少爷，气得宁国公让人赶制了一条结实的新鞭子出来。只可惜到底是年纪大了，鞭子抽不到身上，人就跑了。真的想追也不是追不上，但追上了又如何？真得把人抽死。气得国公爷把鞭子扔了，扔远远的。江福又命人捡起来，扔更远了，然后让人给赵林递口信，让赵林去捉赵玉回来，让他好好认错。赵林是在胡船上把人捉回来的。赵玉虽然调皮捣蛋，人却是好性子的。赵林黑着脸去捉他，他也就耷拉着脑袋，跟见了亲爹似的，老老实实的跟在兄长后面出船了，一点没有觉得在朋友面前丢了脸面。出了船舱，赵林就让身边的人拿绳子把他绑了起来，然后扔进马车。3少爷也是老老实实的，没有一点反抗，一点也没觉得面子丢失什么的，就是嘴巴不闲着。他忍不住辩解：我帮助那些姑娘真的不是有别的想法，我真的只是看她们太可怜了，我就是想着那些银子对于我来说也不是什么事儿，索性就给了。给了还让人家有困难就找你，你一定会帮助他们，保护他们。不对吗？你是他们什么人？你帮助他们以什么身份？还有什么样的困难是困难？缺银子的都是困难吗？赵玉无语。没银子花，吃不饱饭。没银子花就要自己去挣银子，去种地，再不济他们还有自己的父母家人，用不着你一个陌生人帮扶。若是真的很急，你一个陌生人出手相帮了，他们应该感激，而不是一而再的上门去。你猜他们这样做是真的缺银子用，还是因为其他的？还有，你没有发现自从知道你愿意帮助贫苦的女子后，
咱们京中路边卖身的孤苦女子就多了吗？她们每个人的故事细数起来有180种，除开那么一些小细节不同，大致都基本相同，无非是家中贫困，日子过不下去了，需要银子救命。以前这些人还是父病、母病、弟弟病，现在呢，家里下崽的老母猪生病了都有。真是好不离谱的理由。赵玉听完也是嘴角抽搐，老母猪生病确实很离谱。当然，这都不是重点。你这般对他们，京中人人都在说你有博爱之心，想把天底下贫苦的女子都纳进后院。哥，我虽然喊你一声哥，但你可不能污蔑我的名声。哥，我跟你说，我可是清清白白的一个人，你千万不要乱说。可不是我乱说，是京中人人都这么说，不然你猜爹为什么会这么生气？那什么？赵玉没回答他，但赵林自己答了。是担心文孝公主有没有听到这件事？听见赵林的话，赵玉难得不好意思起来，不过他眼珠子乱转，不愿意承认。可能少年人的脸皮都薄。哥，你莫说，我没有，你别冤枉我。我说什么了？你又是没有，又是不是的，又是我冤枉你的。好像我哥哥确实也没说什么。赵玉闷叫一声，埋下脑袋。他认输，论腹黑，他哥是深得他爹的遗传，他从小到大就没赢过，所以他干脆就不挣扎。赵玉是有些聪明，可赵玉不过赵林腹黑，所以他也没有远大的抱负，或者说从他认定那姑娘开始，他就放弃了自己的抱负。文孝公主是先帝的一父子，是先帝的一个嫔妃在先帝去世后生下的小姑娘。虽说赵婉君是个待人宽厚的皇后，可小姑娘还是知道自己身份的尴尬，即使是公主，但她从没有闹过小性子，一直都是乖乖巧巧、温温和和的，跟赵玉整天爱闹事爱闯祸的性子就是两个反转。因为文孝公主太过温和乖巧，他们又整日处在一处，赵玉跟赵云华还有太子陆毅、文孝公主都在皇家学堂读书，所以赵玉格外逗文孝公主。斗着斗着，少年人情窦初开的，心里就有了人家。但当驸马的话，就不能为朝廷效力了。好在赵玉也没什么方面的想法，因为家庭生活幸福和乐，赵玉唯一的追求也就是吃喝玩乐，吃世间所有好吃的东西，玩遍世间有趣的玩意儿，别的他也没太大的抱负。他都想好了，等他求取了文孝，他就带着人去游览名山大川去。他听舅舅说过，江南水乡的风景是最美的，他以后也会去看看。父亲，玉儿儿子已经领回来了，路上儿子已经带父亲训过他了，他已经深刻认识到了错误，还请父亲原谅他的过错。赵林呵斥着让人跪下，闹得动静并不小，赵渊自然听得见。如今听见这话，正在这时，赵玉跪在那喊：“爹，我知错了，我以后再也不敢了，你别生气了。”让他滚，不要在这里碍我的眼。是，儿子这就领着人回去自省。父亲，您早点休息。说完，赵世子就抓着人把人送回他自己的院子，在路上帮他解开绳子，不忘警告他：再有下次，我保证再也不会有下次了。回自己院子去吧。哥，你又要回去温书啊？马上就要科考了。那就提前祝哥哥夺得榜首。嘿嘿。哎，哥，你说小妹整天在忙什么呢？她一日日的也不爱出门跟京中贵女们相聚，也没说什么苦读去赶一场科考，所以她在想什么啊？管好你自个儿就好，小妹不用你操心，你不要去找她，惹她心烦，否则……赵林科考过后，赵云华就找了爹娘宣布：父亲、母亲，女儿想去从军。众人皆无语。赵玉觉得自己下巴都要掉下来了，他抬手把自己下巴合上，然后第一句话就是：妹妹，你这样显得我很没用哎。虽然他原本就像家里的蛀虫，是兄妹之间最没用的那个，但赵云华去军中，显得他更没用了，好吧？这是在拿刀挖我的心啊！这个时候再听到小儿子这样煞风景的话，江福真的很想拿根针把他的嘴给缝起来。他都不明白了，一个人怎么就能长这么一张破嘴？这什么时候了？他说这话不行，这事没得商量，你想都不要想。父亲，我想去投军，是因为我志向在此。我想像花木兰一样，成为一个女将军。赵云华刚说到这儿，赵渊就扫向立马缩了脑袋的江福。花木兰的故事是江福写的，那是这个世界原本没有的故事。江福当日若是不写，兴许不知道该不该后悔啊。我朝并未规定
女子不可为官投军。相对的，女子若是真的有本事，是可以为官的。如母亲这般，官拜内阁。母亲愿为民请命，我也愿戍边为国。我被先皇封为县主，享10亿，我理应为百姓做些实事。赵渊无言以对，虽然不愿意女儿去吃补受罪，但该说不说，女儿话说得真好。但你休要糊弄我，戍边为国，什么时候轮到你一个姑娘家去做了？有何不可？男儿可往，无义可往。我的错，我的错。这句男儿可往，无义可往。他写花木兰时写的，写花木兰对话皇帝说的。还有一句男儿可为，女子亦可为，然后让龙颜大悦，对他大为夸奖。国公爷听着自家夫人的心声，难得的瞪了自家夫人一眼。你瞪我干嘛呀？我要知道有这一出，我当初宁可不挣这个银子，我也不写这个呀。爹不是觉得你弱于男儿，你若是想为官，爹不反对，但那军中女儿亦可去。父亲母亲若同意女儿去，父亲母亲担心女儿，可为女儿准备行囊、马匹、随从。父亲母亲若不同意，女儿亦会偷偷去，没有马匹、随从，倾囊简出。你威胁我？这真是给国公爷气够呛。他活了这么多年，还没人敢这么明目张胆的威胁他呢，连皇上都不敢。结果赵云华神情依旧很淡定。不敢，女儿只是跟父亲分析利弊。想来父亲也是不会打断女儿的腿的，那这宁国公府终究是关不住女儿的。赵玉在自己父亲看不见的地方，偷偷给自己妹妹竖了个大拇指，真勇，敢这么跟他爹说话。换成是他是不敢的，就连赵林也佩服。说实在的，这份勇气他也没有。他俩当然没有，要是他们俩这样忤逆，早就鞭子伺候了。但换成娇娇女儿，即使气得脸都白了，国公爷也只是又瞪了眼睛，最后甩袖离开。爹，那女儿就等父亲的回信了，希望父亲不会让女儿等太久。祖母也不同意。可是孙女真的很想去，趁着孙女还尚且自由的时候，孙女想去闯一闯这天下，去体验不同的生活。你想去天底下任何地方都是可以的，祖母都是支持的，但投军，环儿，那不是闹着玩的。而且军中是什么地方？那地方都是男子，你一个姑娘家去了那样的地方，这日后你可还怎么嫁人呢？虽说因为江府当了女官，如今这10几年的影响下，大魏朝女子的地位比之前提升不少，可远没到对这种事能完全接受的程度。大家还是很注重女子名声的。若是赵云华去了军中，先不说会不会受伤，就说她一个女子混在都是男子的军中，她的名声可就全毁了。即使什么都没有，也不会有人家愿意娶这么一个姑娘回府的，因为人言可畏。祖母，孙女从未考虑过嫁人这件事。若有幸遇见了那个应我心意的人，他就应是不被世俗束缚的。他若是束于世俗的人，那就不是合我心意的。不合孙女心意的人，孙女是不会嫁的。而且孙女觉得，这世间女子也不应只为嫁人活着，女子也应与男子一样有自己的抱负。孙女的抱负就是戍边卫国，像男子一般建功立业，告诉这世间的女子，凡男子可往的地方，女子亦可往。日后不后悔吗？孙女所行之事，孙女绝不后悔。若你父亲同意你去，他定能保你妥当。多余的话，祖母便不再说了。祖母，陈老夫人拉住孙女的手，不住地摩挲着，眼里是浓重的不舍。祖母只想说，祖母年岁大了，你莫要在外逗留太久。祖母，祖母，祖母放心，云华一定会常常记挂祖母，尽早归家来。好，好孩子。
当父母的到底拗不过孩子，国公爷也只能给女儿准备好武力尚可的随从，再加上上好的马匹，还有足够的银两，以及自己的亲笔信，还有宁国公府的腰牌，然后黑着脸把人赶出门去。赵月华来拜别他都没见，以此来表达他的愤怒。赵月华虽然坚持去实现自己的理想，但他就不是那种惹事儿的性子，这个惹也包括惹父母生气。所以临离开家的时候，安平县主在父亲的书房门外很是抒情一番才走的，然后就让他老父亲一个人坐在书房里默默的抹眼泪。完了，国公爷还要被自己夫人责怪，你就算不赞同他去，你跟他置气，可同意都同意了，你好歹出来送送他呀。江福一边说一边抹眼泪，那么小的一个孩子去那么远的地方，还是那样的苦寒之地，我总不能出去当着人哭。国公爷什么都不能说，只是伸手把妻子搂进自己怀里，不做辩解，无声安慰着自己的妻子。江福哭够了，就说：要不我们也跟着云华去边塞吧。你我都辞官，可以吗？江福有些迟疑地问。赵渊没回答，江福只好转了话题。可他一个人，我实在不放心。有冷风他们几个跟着，只要他不胡作非为，就不会出问题。他的性格不似赵玉，所以不会出现大问题，你放心。赵云华的表现让他短短半年的时间就被升为了校尉。这个消息传回京的时候，国公爷高兴地喝了不少酒，难得喝醉了，抱着自家夫人絮絮叨叨地念叨：都说虎父无犬女，这话我瞧着是没错。哎，儿子中了探花郎，也没见你这么高兴。这半年的时间，赵云华去了西北投军，赵林参加了科考。前些日子放榜了，他被皇上钦点为了金科探花郎。本来按照他的成绩该是状元的，可他长得属实有些牛逼，所以陆明臣这个皇上就把他选为了探花。毕竟状元好得，探花难寻。红袍加身，胸前戴着大红花油巾的赵世子，那一日被丢的手绢结成布做成衣服，赵世子怕是一辈子都穿不完。人人都以为这样的赵世子短时间内是不会成亲的，毕竟他爹就成亲的很晚很晚。可赵世子成为探花郎，进入翰林院后，宁国公府火速就去了武安侯府提亲。武安侯跟其夫人生有一个小女儿，跟赵世子年岁相当，人是赵林自己相中的，也是他让江福帮忙提亲的。没事干的赵玉觉得这次总算轮到他打趣自己哥哥了。哥哥，没想到你一直中意念姨妹妹啊，我还以为你只是单纯的跟顾恒交好呢。原来你跟他交好是为了念姨妹妹啊。兄长这不是担心耽误了你当驸马吗？毕竟我的好弟弟也到了成亲的年龄，你说是不是？哥，你莫要胡说。哦，我想起来了，何萧约了我不跟你说了。赵玉打趣不成，反而是自己遁走。在他走后，赵世子也红了脸，只不过又很快的恢复了正常，不会被外人瞧见。赵世子在自己17岁那年就娶了自己的世子夫人。一拜天地，二拜高堂，夫妻对拜。风吹过红砖石林，喜鹊在枝头低语，盼几时地结良缘佳期。诗情长相思几句，羞红了腮边纷纭，透过红绡拂隙，心怦怦跳呀想见你。今朝呼声若泣笛，用鞋白首同行。你为我煮清酒，烛花映晚，注视中知否？我在如南行游，这天中的愁，只因你青山不改旧。2月半枝花瘦，却惹得南海红颜长流。
一起烟雨两秋，换金沙拂袖，而我徒留残尘碎梦。我寻你寻不到轨迹，我梦里的眼睛，如一念清醒，待何时难临？离心语，长叹月色。赵世杰娶亲的隔年，宫里也开始为文孝公主选驸马。赵玉收拾了包袱，就去人家公主府门前求入赘去了。春天里那个百花香，浪那个浪，那个浪那个浪，和宽的太阳的天空上，都为了我那破衣裳。我一直以为他是随了我，没什么志向，是个摆烂的性子。原来他竟藏着这般的心思。江福真的很震惊，他发现3个孩子都是他生的，但他一个也没看透过。倒是赵渊揽过他说了一句：龙生九子虽不相同，但大同小异。若仔细想来，确实是这样。赵林兄妹3个各自的目标不同，但不得不说，他们都朝着自己的目标奔去了，而且过程中坚定不移。江福是被闹钟吵醒的，睁开眼，江福有些恍惚，这是我那单身狗窝？江福很是不敢相信，他噌地坐起身。怎么回事？他用力地捏了下自己。下一秒，江福又尖叫起来，不是因为掐得痛，而是因为他1米5的小床上还躺着一个人，一个陌生男人。江福差点就要抬脚，一脚把人踹下床去。就在这个时候，那个趴在他小床上的男人就转过身来，对方一副刚睡醒，或者是灵魂刚觉醒的模样，反正很迷糊。我操！江福口吐国粹。所以可以肯定的是，古代生活不是一场梦。他指向身旁的男人，你就是最好的证明。国公爷这会儿则是看稀奇似的，眼珠子咕噜咕噜的转，把江府小公寓的边边角角都收进眼里。不仅如此，他还看了看自己的手脚，明显年轻的身体。国公爷有些坐不住，到底是赤着脚下床了，然后找到了江福的镜子，脸还是那张脸，只不过是年轻的时候，也就是他刚遇到江福的年纪。只是他摸了摸自己的头顶，长头发没了，变成了短发，不过依旧很英俊就是了。见还是自己原先的模样，国公爷松口气，他赤着脚跑去窗口，头伸出去。窗外车水马龙，人群川流不息，还有间隔不远的各种高层建筑。放在身侧的手不自觉地放到了窗台上。这里就是夫人心心念念的现代。系统，系统！他再喊系统都口生了。毕竟在大卫后面那几十年，他人生顺遂，没有再呼叫过系统，而系统也就真的没再出现过。之后他在那个世界寿终正寝，上一秒刚咽气儿，下一秒就出现在现代，足以说明问题。但就是他看向窗口的某人，我死的时候你不是还活着吗？你走后我也走了。啊？我有些听不太明白。江福下意识地认为是系统直接把他薅过来的，但他看着赵云的表情不笑。国公爷从窗口移到床边坐下，低头看着只有一条线裤的自己。你走了我也没了牵挂，所以就跟着你走了。话落，他快速换了话题，他指了指现在的模样。有我能穿的衣服吗？没有，我单身，哪来的男人衣服啊？其实不穿也行，反正现在又不冷。可总是要出门的，我想出去看看。哎呀，放心，我们这个世界很包容，你这样出去大家也不会说什么的。我们主打的就是不理解但尊重。江福说完，还生怕自己男人不相信，就给他科普自己刷短视频。刷到的一条视频就是一个小姐姐因为没注意，吊带的肩带滑落了，她直接顶着2个盖在机场跑了一圈。国公爷那神情就是在告诉江福，你骗我也找个靠谱的说法好吗？听听说的是什么天方夜谭。你看
你不相信？我的确不相信。他不相信，江福赶紧找了自己的手机，先用短视频让其了解了解这个世界。入目的第一条居然就是比基尼、大胸、美腿。国公爷皱眉说了句：“成何体统？”哎呀，这些都是正常的。你快速的翻一下，方便你了解我们这个世界的风土人情。还可以看评论区，简化字，你认起来应该不困难。再到下一条也是漂亮小姐的作品。国公爷看着夫人点开的评论区，一水儿的：“老婆，老婆贴贴，老婆亲亲，老婆。”国公爷的眉心拧成了大疙瘩，他用自己胳膊肘碰了碰自己夫人。这都是一个人还是？一个 ID 一个人。这么多人喊一个你的老婆。国公爷看向身侧的夫人，危机感瞬间就有了。这时江福已经跟系统联络上了。宿主，是你把我们弄回来的？之前说好的做宿主的分别礼。放心，国公爷的身份档案都没有任何问题，都有备案的，你们安心生活就好。但是因为宿主多薅了一个人过来，还利用了积分给国公府处理了身份问题，所以宿主跟国公爷在这个世界就只有10年的时间，并且这次离世后就不能再穿回去了。系统的声音很亏欠，江福听完却很感动。童子，我一直都误会你了，我一直认为你不是个好童子，你是个渣头，是我眼光不好，你真是个好童子，天下第一的好童子。可惜不能抱抱你，我太感动了。客气的话就不说了，宿主很给系统争气，系统偷盗暴礼也是正常的。这份分别礼，宿主不嫌弃就好。不嫌弃，不嫌弃。既如此，宿主与系统之间的联系也就到此为止了。若宿主不再有任何问题，系统就切断彼此之间的联系了。江福这会儿有些不舍的情绪，那就再见。他原本还想说2句煽情的话，但他话音落之后，嘶的电流声过后，就算不再开口，他也明白系统已经切断了彼此的联系。想再说句渣桶，但想到这份分别礼，江福还是闭上了嘴。然后国公爷才给夫人看评论区，问出心里的疑惑。江福一看那一句句的老婆，就知道这男人心里在想什么，立马笑得前仰后合。笑完就给男人解释了这个世界的网络社会。他还很快给赵渊买了衣服、手机。穿了衣服，拿了手机，江福就带着男人出去逛街去了。江福出门是短裤，那2条腿白嫩嫩的就走出门了。国公爷就差没把眉毛拧断了，可是没用。然后他一出门就发现，就非礼勿视，可到处都是非礼勿视。国公爷只能锁紧眉，英俊的五官，优越的身材，再配着霸总才有的蹙眉。而且江福带他去游乐场，给他买棉花糖，带他玩泡泡机。这不和谐的一幕被人拍成了视频发在网上。视频很短的时间就过100万赞，评论区都是在问：哇塞，这是哪家的霸总在线哄小娇妻了？林黛玉倒拔垂杨柳说：总裁，我是你那傻白甜娇妻呀。头顶南瓜说：好久没有见到总裁笑得这么开心了。脚踩缝纫机说：都让开，都让开！天空一声巨响，老奴闪亮登场，我要为少爷的爱情鼓掌。五官实在太优秀，宁国公来现在第1天就火得一塌糊涂。当晚就有传媒公司扒到江福的电话，给江福打电话，问他男朋友想不想签约公司，他们保证给其打造成第1网红。江福嘴角抽抽，网红第1？哼，国家反诈 APP， 您值得拥有。说完，江福就挂断了电话。彼时国公爷刚洗完澡，正擦着头发从那小小的浴室里出来，腰间围的是江福的小浴巾，小浴巾略显艰难的尽着责任。虽然看了一辈子，可如今再看这年轻的身体，江福还是馋。望着国公爷一脸疑问在和谁说话，江福直接说道：没谁，诈骗电话。我还跟你说，我们这个世界别的都好说，但电话诈骗，我跟你说。说就说，你的手。你的眼神
再近一寸，心动变成虚落地生根，满天星辰敲落上你眉峰。心有所向，日久月深，用星河作证，月亮作吻，想要入梦来探你眼中春。我们虔诚旋动齿轮，一生只为见一个人，从一眼赤诚到风月战神，用心事临摹你掌纹。我们虔诚叩动心门，一生只愿见一个人，唯愿动心二字，不以胆怯相称，借晚风携你我花奔，直到个好缘分。长夜漫漫，江福是第2天才看到视频的。不得不说，国公爷人长得帅，上镜更帅，比内娱男顶流还多了份天然浑长的贵气。关键人家不仅有帅气的五官，人家还有黄金比例的身材，身材好，长相极品，还带着天然浑长的贵气，难怪评论都说是哪家的霸总。就内娱还真找不出这样的。那视频已经诸多转发，首发视频已经点赞过1000万，而且博主就凭着这一条视频涨粉10万。江福说：“哎，这破天的富贵。”然后江福又接到了娱乐公司的电话，挂了电话，江福呆呆地看向了不拿穷人剧本的男人。现在摆在你面前的有2条路：一，签娱乐公司成为大明星，收获过亿粉丝，成为全民偶像。干什么的？江福巴拉巴拉解释。2呢？2，我们自己做博主，做旅行博主，我们去看世界，发你的旅行日常，接广告。可能没有当明星赚得多，但绝对不少赚，足够我们俩用，钱用不完。那就2。我们也只有10年的时间了，我不想忙什么工作，只想和你在一起。江福跟系统的聊天他都听得见。我也是这么想的。然后江福就用赵渊新买的手机号注册了账号，上传编好文案的首发视频，半天时间吸粉10多万。江福就知道破天的富贵来了。然后2人就开始了旅行生涯。旅行生涯半年下来，账号就已经涨粉过1000万。这样的粉丝量，他们真的是看完了红旗下的国家，又去看了世界。因为只有10年，2人很默契地避开了要孩子这事，把这10年活得灿烂充实，也弥补了在古代那一世因为条件所限没能领略世界风光的遗憾。当你融化试着一场银河坠落的童话。 Wherever you go， 却be on my soul， 每寸伤口在光晕里朦胧的温柔。 Wherever you go， I was wrong used to， 每颗暗夜在烟火中冻结成永久。我来到了夫人曾经生活过的世界，看到了她口中的男女平等、百姓生活富足，还有万物皆可挂的小黄车。我来到这个世界的第3天，那些人就让我把自己挂在小黄车，他们都在喊我老公，真是让我老脸一红。我想呵斥他们，但夫人说这是因为他们喜欢我才这样喊的，而且这里人人平等，可没有什么国公爷，他们还是我的衣食父母，让我不要走翻车行径。好吧，我就不去看这些了，虽然我依旧觉得这样是不对的。这个世界于我而言陌生，可它又是那么的新奇。流淌的宇宙，我们相遇，偷偷填满银河的缺口。原来人可以上天飞，人可以入海，人甚至可以去另一个天。我和夫人去了很多地方，时间缓缓而过，很快10年很短，不过这10年是我们多出来的人生，我跟夫人都很感激。
我们白天游历，夜晚会坐在一起想孩子，回忆那些年跟孩子们在一起的时光。不过在那个世界，他们也是做祖父母的年纪了，我们不会担心，只是想念。我期待有来世，我希望来世能再遇见我的夫人，我希望我第一眼就能认出她，并走到她的身边。